异世界，却成了女孩的专属游戏副本。凶狠的诡异 NPC 不仅没有伤害她，反而还亲切地把她当作家人，而且就连病娇偏执的疯批 BOSS 也甘愿成为她的舔狗，不但每天向她索要贴贴和亲亲，并且还主动帮她做饭、吸苦茶子，甚至洗完后还要将其舔上999次。只因女孩拥有鬼见鬼爱的神秘光环，不仅能增加副本 NPC 的好感值，还总是能让副本 BOSS 追着她疯狂叫老婆。刚一睁眼，江月发现自己正处在一间教室当中。夜晚的教室内没有开灯，仅有的光源是课桌上的蜡烛。教室里坐满了密密麻麻的学生。原来江月来到了一个名为幸福高中的副本，他扮演的角色是一名学生，想要通关就必须生存7天，并且完成所有任务。而第一个任务就是通过入学考试。在昏黄烛光的反射下，这里每个人的脸看起来都有些扭曲。突然，一个严厉的声音从教室最前方响起。江月闻声望去，只见讲台上出现了一个举着白烛、脸色清白的中年女人。她贪婪的目光在全班扫了一圈，最后满意的咧开笑容，并敲了敲讲台。入学考试开始，考试时间30分钟，考试期间保持安静，不准作弊，不准离开位置，不准扰乱考试。还有，记得看好你们的蜡烛。一开始江月信心满满，毕竟以前上学的时候自己可是学霸。但当他拿到卷子看清上面题目后，却瞬间愣住。请问人体哪个部位的肉最好吃 ？A 大脑 ，B 大腿 ，C 手臂 ，D 心脏。江月快速的把所有题目扫了一眼，他看着无从下笔的试卷，顿感无语。不过幸好试卷全是选择题。就在他心里默念3短1长选最长，实在拿不准就选4的口诀时，耳侧突然传来一阵微弱的凉风，某种黏腻恶心的视线似乎正紧紧盯着他。他下意识想要扭过头，却在要做出动作时止住，那股视线逐渐变得更加阴冷。忽然一阵风刮过，烛影摇晃，江月连忙用手臂挡住左右两侧的风，然后镇定地继续答题。因为老师之前说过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蜡烛，所以他认为蜡烛应该是某种重要的道具。但并不是所有人都有江月这样谨慎。比如坐在窗户旁边答题的一个男生，不知哪里传来一阵风，随着桌上的白烛被风熄灭的瞬间，仿佛有什么禁制被破开，一张腐烂恶臭的脸出现在男人面前。男人被吓出一声尖叫，瘫软在位置上。那张腐烂的脸不断膨大，咧开嘴露出森森白牙，一口把他的脑袋咬掉。嘎吱嘎吱的咀嚼声在寂静的教室里格外明显。前面的同学就算被溅得一脸血，吓得浑身哆嗦，也只能眼眶含泪，死死捂住嘴巴，不敢发出声音。而这时坐在讲台前的女老师突然站了起来，她有点嫌弃地皱着眉头，又先把脑袋吃掉了，弄得脏死了。说完，女老师的脖子不科学地转了180度，用贪婪的目光看向教室里的所有人。好了，其他人继续好好考试。恶意警告完毕，女老师竟拖着没有脑袋的尸体朝着讲台走去。讲台上开始发出同样嘎吱嘎吱的咀嚼声，可没人敢抬头去看。这时江月灵机一动，把试卷翻回第一题的位置，将原本选的 C 改成了 A。听刚才那个女老师的意思，果然还是脑子比较好吃一些。江月咽了咽口水，脑子里全都是麻辣兔头、剁椒鱼头、红烧狮子头。接下来江月又开始做后面的题，只是在他周围的鬼始终没有消停，时不时在他耳边吹几口气，扯扯他的头发，这让江月觉得他们不像要杀人的诡异，更像上学时班上讨人厌的男同学。他猜测应该不止他一人是这样，因为他偶尔能听见教室里有其他人传来叫声，然后又是和先前如出一辙的咀嚼声，只是江月都没有再投去任何眼神。此刻他发现那咀嚼声已经越来越频繁，这意味着丧命的人越来越多。可明明相比开始，所有人都更加警惕，这只能证明随着时间推移，鬼怪们愈发危险。所以江月干脆一口气把所有题蒙完，直接举手要求提前交卷。一声清亮的女声在空寂的教室里响起。正在进食的老师被突如其来的声音打断，刚想发火，可在看到江月的时候，表情却缓和了下来。他那张僵硬清白的脸竟试图做出友好的表情，甚至空洞的眼神里还带着几分慈爱。江月猜测这大概就是鬼见鬼爱光环的作用。可以11点去教务处拿分班结果就行了。女老师一脸温柔给他说清楚细节。江月亲切地看着模样恐怖的女老师，完全一副好学生的模样。谢谢老师，真希望能分到您的班级上。女老师更高兴了，脸上本来就腐烂的皮肤笑的肉都耷拉下来，而江月就跟瞎子一样继续释放着她的彩虹屁。老师，你笑起来真好看，以后也要多笑笑啊。真的吗？女老师惊喜地摸摸自己的脸。当然了，江月肯定的点头，语气真诚的丝毫没有半点刻意。而教室里的其他玩家看到女老师那张笑起来就露出血盆大口的狰狞的脸，沉默了。原来他们不讨诡异喜欢，是因为不会睁眼说瞎话。在江月顺利的离开教室之后，立马就有人想要效仿他。老师，你真好看，我也想提前交卷。可女老师只是阴沉的走到他面前，你在骚扰老师吗，同学？结果下一秒就被啃得连渣都不剩。女老师表示，可爱的小姑娘夸奖能和食物开口夸奖一样吗？此刻江月对教室里发生的事浑然不知，并且他不是盲目的想要提前交卷的，一直待在考场里只会越来越危险，所以他当然会想办法尽快离开这个地方。从教室里出来，外面也是黑漆漆一片，走廊里点着亮度不高的路灯，可以看见墙壁上斑驳的红色印记，隐约辨认还能看出死、救命、跑这样的字眼。空气中弥漫着陈旧的灰尘味，走廊内阴风阵阵。这里没有时间，也不知道现在是几点，只听女老师说教务处在1楼，所以江月现在必须过去。然而就在这时，身后突然传来低沉的男声：同学，现在是考试时间，你为什么在这里？江月扭头转过去，才发现居然是一个五官精致的清瘦少年。他看到对方脸的第一反应就是好帅的鬼。
他这辈子从来没有遇到这种水平的帅哥。此时少年深邃的眼睛正直勾勾地盯着他。江月不知道男生是谁，也不知道后面明明没有路他是从哪里出现的，反正这个时间这个地点肯定不是人类。江月扬起小脸甜甜的回应：同学，我提前交卷了。原来是这样。男生往前走了一步，他背着光只能看见大概的轮廓，阴影似乎要将江月整个人笼罩。他能感受到对方停留在自己身上那股强烈又灼热的视线。题其实不怎么难的，我几下子就做完了。江月笑了笑，语气里带着几分自豪。走廊上的男生听完轻轻嗯了一声，然后慢吞吞的准备从他身边走过。只是刚走出2步，江月却叫住了他：同学，你能带我去教务处吗？闻言，少年眸子里闪过一抹猩红。可以。江月见状很高兴，他知道一般除了副本最后一天，前期诡异杀人都要遵循一定的规则。眼前这个诡异明显没有吃他的意思，而且还拥有这种帅长相。江月推断他不可能是副本里没名没姓的 NPC， 所以他当然要利用1-2。不管心里怎么想，江月面上还是那副热情天真的好学生模样。那真是谢谢你了，同学。他凑近他感谢，注意到他原本苍白的脸上居然有了一抹红晕，语气倒还是一本正经的表示不客气。这样子顿时让江月感觉有点可爱。2个人并排走在昏黄的走廊里，经过双方的自我介绍，他知道了这个男生名叫裴礼，可他没有注意到，在他念出男生的名字时，对方的身体隐约兴奋的颤抖，更不知道在他们离开后，原本考场外又出现了一男一女。男生震惊的往眼眶里塞他吓掉的眼珠子。等等，老大刚才怎么就这么出去了？难道他想吃掉那个人类吗？那个人类确实香香的，我好喜欢他。女生长长的头发拖到地面遮住了整张脸，她将头发撩起来翻了个白眼。笨蛋，老大要是真的想吃人，用得着这么麻烦吗？他又不用管什么规则，谁见过他和人类说过一次废话的？此时江月从裴礼脸上的那一抹红晕中移开目光，有点太可爱了。他怀疑这位裴同学不是诡异，而是什么误入幸福意中的人类。殊不知这位正是副本内最恐怖的大 boss。走廊内破旧的灯泡不停地闪烁，江月悠悠叹了口气，扭头看向裴礼：你不觉得我们学校环境太差了吗？裴礼没明白他的意思，江月指了指头顶：你看这灯肯定是线路老化，还有这墙应该重新粉刷一遍才是。最后他还得出总结：环境不好，大家怎么能学习得好呢？裴礼思索了一瞬，然后郑重地点头：你说的对。江月没想到他胡说八道，裴礼也会觉得有道理，而且他的语气还格外认真。最关键的是，从4楼走到1楼这一路，他都没有遇上任何危险，可他明明感受到暗处有很多阴冷的目光，这是不是证明至少在裴礼旁边是安全的？也证明他的实力肯定强于路上遇到的其他诡异。想到这，他将2只手背在身后，笑眯眯地看着他：裴同学，你和我们这次的转学生是同一个年级吗？是的。裴礼眨也不眨地盯着他，不想错过他的任何表情。夜色正好盖住了他眼中的痴迷。这样呀，不知道你是几班，不过希望我们能分到同一个班级。江月顿了顿，毕竟你还是我在这个学校认识的第一个人呢，虽然大概也可能不是人。会的，他低声道，因为声音有点小，江月没听清他说话。他凑近了一点，脸快要贴到他的肩膀。你说什么？突如其来的香味凑近，裴离激动的瞳孔发红，那种灵魂的味道令他很想把眼前的人类拥入怀里，可他还是强行压下心中的渴望，又重复了一遍，会分到一个班的。江月又在裴离不舍的目光中离他稍微远了一些，然后自信的打包票，希望吧，毕竟我成绩还是很不错的，如果分到同一个班，我还可以教你学习，到时候我们一起学习，共同进步。江月丝毫没有任何心虚，反正裴离又不知道他的成绩。然而裴离的表情却愣了一瞬，瞬间激动的满脸通红。他刚刚是不是说了要和他一起？这不就是想要和他谈恋爱的意思吗？这样是不是太快了？人类不是都很含蓄吗？那他要不要答应他？裴离一时纠结的拿不定主意。他都说了想和他一起，如果拒绝的话，他肯定会伤心吧。毕竟月月看起来这么弱小可爱，而江月完全不知道旁边诡异的遐想。他觉得自己铺垫的差不多了，于是转头看向裴离。那我们现在应该算是好朋友吧？好朋友应该要……话还没说完，就被目光灼灼的裴离打断了。好，我答应你。话刚说一半的江月有些不明所以，他答应什么了？当好朋友保护他的事情吗？可是他还没有说完呢。月月，对不起。裴离说着又愧疚地看着他，瞳孔里满是痴迷的爱意。怎么就又对不起了？不会是又决定要吃掉他吧？江月发现他实在不懂诡异的脑回路，手里捏紧了蜡烛，而裴离则是朝他走近了一步。因为靠近的缘故，江月能感受到他身上冷冽的气息，以及那双死死望向他的猩红眼眸。对不起，我不该让你先表白的。裴离有些沮丧地垂着脑袋，我以为你们人类都是很含蓄的，所以才想着慢慢来。他说着眼睛又闪过红芒，没想到你说你想要和我在一起，其实我刚看见你的时候就喜欢你了。你身上的气味，血液流动的声音，还有漂亮的眼睛，我都想要收藏。月月，你要看看我的心脏吗？我把它送给你好不好？江月看到他激动的模样，觉得事情有点太过离谱，这确定是在表白而不是在给他下死亡通知书。他一点也不想要别人的心脏，可在看见他脸上那抹红晕后又顿了顿。虽然不知道裴离误会了什么，但拒绝一个诡异的表白肯定没有好结果，这难道是诡异引导他破坏学校规则的手段？江月不得不警惕，毕竟副本提示都说了，他只是个学生，请一定要遵守校规。想到这，江月困惑地眨巴2下眼睛。裴同学，我们学校允许早恋吗？裴离大概从来没有想过谈恋爱会不会违反校规这种问题。江月能看见他的表情有瞬间的凝滞，原本帅气的脸上难得出现了怔愣的表情，好像真的有点可爱。其实就算不谈恋爱，我们也可以先当好朋友呀。他重新提出自己的好朋友论，当好朋友也可以互相帮助呀。江月又哄的语气下藏着不易察觉的狡黠，我们可以是彼此唯一的好朋友，你觉得呢？裴同学，就算裴离不是故意引诱他触犯校规，但根据他的表情，恋爱在幸福意中也绝对是不允许的。江月才不会真的做冒险的事情，唯一的
好朋友。似乎被他说动，裴离重复了一遍这句话。江月笃定的点头，没错，就是只有我们两个，我们彼此就是最好的朋友。不知道是被哪个字眼打动，裴离的眼睛瞬间亮起来。好，我们是好朋友。他的表情太过于认真，江月莫名有种渣女欺骗纯情少年感情的错觉，但一想到对方是副本里面的诡异 NPC， 他的心就跟高启强杀了10年鱼一样冷静。那我们以后就是好朋友了，要记得互相帮助哦。目标达成后，他往四周望了望，自然而然地转移了话题。教务处就在这里吗？裴离果然顾不上害羞，给他示意教务处的位置。江月问：远吗？不远的。裴离说着看向他的脚，你累了吗？如果累了，他其实可以抱他的，这样就能碰到他，还不会吓到他了。越想越觉得这个主意好极了，于是便已经准备俯身将他抱起来。然而江月却摇摇头，没有，主要是饿了。裴离为不能抱到他而惋惜，听到说他饿了又皱起眉头。那我先带你去吃东西。江月听到有吃的，先是眼睛一亮，然后才有些担心，诡异的食物他能入口吗？裴离却好像看透了他的想法，特意强调很多转学生都喜欢在那里吃东西。江月瞬间明白他的意思，转学生应该都是玩家，不过也不排除诡异有骗他的意思。但如果裴离想，估计也没必要绕这么大的圈子，所以江月没多犹豫就点头笑着应了下来。那就多谢阿离带我去吃东西了。裴离听见他的称呼，整个人都轻飘飘的，只不过在走的途中时不时就把目光放在他的脚上，似乎还带着几分期待。月月，你还没有走累吗？好像巴不得他快点走累一样。江月摇头表示没有。闻言裴离就垂着头一副丧气的模样，有点像没得到主人抱抱的小狗。江月好像看明白了什么，把手伸到他面前晃了晃，我真的不累，不过要牵手吗？好朋友之间牵手是很正常的，对吧？白嫩的小手在他眼前晃过，裴离几乎是毫不犹豫就伸手握住，在江月看不到的角度，裴离缓缓勾起嘴角。他的月月真的很聪明呢，他感受到了江月温热滑腻的皮肤还有跳动的脉搏。裴离的呼吸急促了几分，他不敢太用力，明明以前一手捏爆那些人类的脑袋时没有任何感觉，可现在却担心稍微用力就会让他不舒服。在江月没注意到的时候，裴离身上突然蔓延出一股黑色雾气，他偷偷缠住了江月的手腕，又缓缓爬上他的脖颈，一下一下的轻蹭着他的面颊，并且没有任何触觉。不过江月总感觉有被什么东西缠上的黏腻感，而裴离却面色如常的牵着他。月月都说好朋友牵手很正常，那他偷偷贴贴应该也很正常吧？想到这儿，裴离露出一抹邪笑。只见黑色雾气朝着江月的衣领缓缓伸去。就在这时，一阵铃声突然打断了裴离，这说明考试已经结束，得抓紧时间前往教务处。而江月并不知道裴离的小把戏，听到铃声后，他不由得加快了脚步。很快，两人来到空荡荡的食堂，过分热情的食堂阿姨把餐盘装得满满当当。江月透过玻璃窗口，隐约看见一双枯黄又皱巴巴的手，指甲缝里似乎还有红色的血迹。好在阿姨递出来的饭菜看起来是干净的，她小时候是挨过饿的人，对食物向来有着敬畏之心，所以吃得很认真。裴离就坐旁边专注地玩他空出来的手，像个刚拿到心爱玩具的小朋友，这里戳戳那里碰碰。江月觉得痒的时候就把手抽回来，然后他又会锲而不舍地重新牵回去，这么来回了2、3次。江月只好无奈地任由他动作，谁让他自己先说好朋友也可以牵手的呢？而且裴离动不动就要把心脏送给他，万一他突然礼尚往来，叫自己也把心脏也送给他怎么办？这样一比，让他玩玩手也没有什么不能接受的了。江月很快就吃完了餐盘里的食物。去教务处的路上，江月又想起分班的事情。阿离，我们真的会分到一个班吗？如果分不到一个班，那他出卖良心抱到的大腿不就浪费了吗？会的，裴离给他肯定的回答。那就好，毕竟我们要是不在一个班，我就没办法教你学习了。江月还没有忘记他的学霸人设，开始冠冕堂皇的乱编。毕竟出门在外，他说自己是学霸那就是学霸。快走到教务处的时候，江月听到有人说话的声音，他猜大概是其他玩家，于是赶紧把手从裴离手里抽出来。就在裴离想要重新牵回来时，他语重心长地劝他，有其他同学在的时候，我们最好还是不要牵手。虽然我们是好朋友，但是万一被举报给老师了，可能会误会我们的友谊。裴离看着突然变得空落落的手心，有点委屈的点头，我知道了，不怪月月，是那些人太讨厌了，如果幸福一中只有他们2个就好了。想到这，裴离眼中闪过一抹杀意，因为江月去食堂吃了一顿饭，所以虽说他提前交卷，但反而是最后到教务处的。此时玩家们看见江月完好无损的时候都有些惊讶，在他们来到教务处没发现他的时候，就已经怀疑他或许是出了意外。现在看见他突然出现，原本还有人想要凑近和他说话，毕竟发现规则的都是大佬，或许还能抱抱大腿。可是当他们试图靠近的时候，就感受到一股可怕的视线从江月旁边的男生身上传来，那目光好像要把他们全部撕碎一般。能通过入学考试的玩家都是有些直觉的，他们心中顿时警铃大作，纷纷意识到不能靠近江月，甚至连一个目光都不敢再投过去。江月当然也发现了这一点，但是在陌生玩家和通关金大腿之间，他当然选择后者。在没人看见的角落，江月偷偷伸手用食指挠了一下裴离的手心，然后被裴离一下子抓住食指。干什么？江月做出口型，没有发出声音。裴离得意地晃了晃他的手指，眼睛亮亮的，真的很像路边乖巧任由摸头的小狗。江月承认他有点被钓到，所以放任了他的小动作。等到凌晨11点的时候，一阵阵悠长空寂的铃声在校园响起，教务处的门被打开，第一个被叫进去的人是一个女玩家。在她进去之后，教室门砰的一声被关上，里面没有任何声音。大概过了1分钟，她才脸色苍白地推门出来，眼底竟带着还未消退的恐惧。江月没有刻意去打听，接着玩家们依次被叫进去，拿到属于他们的分班结果后，迅速去找自己的寝室。隐约听到他们的聊天，并没有公布分数，只说了分班结果。江月在心里偷偷松了口气，看样子他猜得不错，这个分班考确实只是一次死亡考验而已，成绩并不重要，只要成绩不公布，他的学霸人设就不会倒。月月别怕。裴离看见那些人类被吓得满脸苍白的样子，赶紧安慰，人类都是脆弱的，他的月月看起来这么可怜可爱，更应该好好呵护。他把自己的手指从裴离手里抽出来，表情镇定，并没有害怕，
只是笑眼弯弯看着他。我知道有你在我肯定没事的。其实他从出来的玩家表现来看，教务处顶多就是吓吓他们，并没有实质性的伤害。说这话就是哄哄裴离，可裴离一想到被他信任，心里就飘飘然。嘿嘿，他的月月相信他，心里隐约升起几分自豪，看向教务处的目光愈发可怕。这些垃圾要是敢吓到他的话，他一定会杀了他们。而江月并不知道，自己一句话吊的裴离对诡异都生了杀心。他缓缓推开教务处的门，里面很黑，只有一盏要亮不亮的白炽灯。一开门就能感受到扑面而来的灰尘和淡淡的腐臭味。坐在位置上的是那位监考的女老师和另一个有点胖的中年男人，他们的脸色都苍白的发青，一双眼珠子在他进来的时候就眨也不眨的盯着他。江月丝毫没有发现似的，脸上带着甜甜的笑容走进教务处。老师，我是来拿分班结果的。两人在看见江月时，表情立马缓和了许多。教务处里原本压抑的氛围似乎也瞬间消失，尤其是那个女老师，更是直接露出笑脸。快进来吧。在江月进来之后，裴离也默默跟在他身后走了进来，因为他走在后面，本来昏黄的灯光下只能看见一个阴影。两个老师发现有人不守规矩走进来，脸色再次发生变化，原本完好的脸部皮肤肉眼可见的膨胀撕裂。不遵守规则的人给我，只是最后的死字还没有说出来，一股恐怖的威压突然出现。男老师这才认出跟进办公室的是谁，他的脸就像被戳破的气球一样，又瞬间缩了回来。裴离淡定地走到江月旁边站定，眸光冷冷地瞥向位置上的两个老师。老师，江同学是我的好朋友，我想我应该可以陪他一起吧。明明他没有说什么，可那看过去的眼神却令两只诡异都不自觉抖了抖身子。江月感觉他现在说话的语气和对自己说话时完全不同，于是悄悄瞥了一眼他的侧脸。裴离冷峻的表情在感受到他的目光时瞬间变成了笑容，有点像家里的狗子在外面人称丧彪，回家却叫汪汪。男老师连忙回应，当然可以，同学之间就是要互相交朋友嘛。谁能想到这位突然要跑来和人类玩家做朋友，以前不都是看不惯就杀吗？江同学是吧？你被分到的是一班，和裴同学是同一个班。男老师又尴尬地对江月笑了笑，本来流程到这里应该就结束了，可是男老师看裴离这么重视江月，便决定多说两句。江同学，你应该对这次的考试成绩很重视吧？要不然我们来看看你的分数。江月一看见他提分数就顿感不妙，不，他一点都不重视，他心里清楚自己是怎么乱填的，于是就露出笑脸，赶紧转移话题。老师，我现在是不是该去班级报道了？男老师一脸关切，不急，我们先说说成绩的事情，而且你们班主任就在这里，这位周老师就是，待会你找他报道就行。女老师顺势点头，我知道你成绩不错，这次还提前交卷了对吧？对。江月艰难的点点头，原来是这样，那确实不错。男老师从抽屉里翻出一小叠卷子，在里面小心拿出江月的试卷。江同学，你的分数是21分。看到上面的分数时，男老师手上的动作瞬间一僵。江月听见这个数字则已经完全放弃抵抗，他对上裴离意味深长看过来的表情，理直气壮冲他笑了笑。21分，这个分数。男老师感受到一股警告的视线，艰难的咽了咽口水，继续道，这个分数还是不错的嘛。裴离这才满意的收回目光，他的月月考多少分都可爱。江月面不改色接受了他的夸奖，谢谢老师。没想到男老师还没准备放过他，立马好心的提醒，不过裴同学是我们学校的第一名，以后可得让他多多辅导你学习。此时的江月内心大喊救命，他尴尬的恨不得立马找个地缝钻进去。裴离感受到江月的情绪变化，暗含警告的看了眼男老师，老师，我要带新同学去熟悉校园了。男老师感受到身上的杀意后，全身颤抖着连忙点点头，他心里也很委屈，明明就是在撮合他们，怎么还生气了？老师这个工作也太难做了吧，下次能不能让他当副本 boss， 他也想爽一下。此时江月带着试卷离开的时候，内心已经很坦然了，他甚至还拿着卷子在裴离面前晃了晃，故意玩味的笑道，完了裴同学，我好像不能教你学习了。裴离一听这话突然紧张起来，月月没事的，其实这样你也可以教我，我们还是能一起的。他说着目光逐渐转移到江月裸露在外的脚踝和手腕上，突然眸色渐深，如果月月不愿意和他一起，那就只能绑住他不要他离开，这样月月就永远属于自己了。想到这，他的瞳孔开始闪烁着红芒，身后看不见的黑色雾气在江月身边试探，似乎要完全将他笼罩。就在这时，江月没好气的笑出声音，你还当真了呀？就算不能学习，我们也是好朋友，难道你因为我考差了就嫌弃我了吗？说着的同时还主动去牵他的手。裴离此刻还沉浸在将他绑起来的情绪当中，可当他感受到手心里柔软的触感时，身上的死寂在瞬间消散。当然没有，我永远不会嫌弃月月的。面对他格外郑重的保证，江月那种欺骗纯情少年的错觉又出现了。可他回忆起刚才裴离变得炽热危险的目光，又瞬间淡然。裴离说了要带江月去逛学校，只是才逛到小花园，凌晨12点的钟声响起，他不耐烦地皱起眉头，月月，我先送你去女寝吧。江月虽然不知道凌晨12点意味着什么，但也没拒绝他。这次等送到寝室楼下时，裴离就自觉地松开和江月牵在一起的手，以免被宿管阿姨误会他们之间的纯洁友谊。在分开前，裴离弯腰靠近他的耳边，月月，记住你是学生，所有学校的职工都是为你服务的。江月又听见你只是学生这个提示，已经大概知道这个副本的要求所在，他冲裴离弯唇表示知道了，然后忽地凑近在他脸上亲了一下。他的皮肤是冰凉的，但却出乎意料的柔软。江月觉得自己好像亲了一口冰凉凉的雪糯米。裴离怔愣地盯着他花瓣一样的唇瓣，江月狡黠地笑了笑，好朋友之间偶尔也可以亲亲。再见了，我先去寝室了。趁裴离还没有反应过来，他几步跑进女寝大门。裴离看着他小跑的背影，痴迷的爱意几乎要化为实质，一只手按在被江月亲过的位置反复摩擦。江月跑进女寝大门后，就发现宿管阿姨正坐在大门的小房间里，她从窗户口露出一颗头，乍一看还有几分吓人。江月笑着走上去跟她打招呼，姐姐，我是今天刚转学的转校生。宿管阿姨愣了一下才摆手，什么姐姐？我的年纪都能当你们这群小孩子的妈了，不会吧？姐姐明明看起来很年轻啊。为了确定自己的看法，
江月还故意凑近她的脸，四目相对。宿管阿姨空洞洞的眼眶格外明显，她的皮肤像是腐烂了一样，皱巴巴的耷拉下来。江月却连眉头都没有皱一下，甚至还伸手把宿管阿姨的头发撩开，煞有介事的评价：“你看这皮肤状态，明明跟小姑娘差不多，还有这头发，发质真好。姐姐，我问你怎么保养的头发，你不会藏私吧？”宿管阿姨被她夸得不好意思：“你这小朋友真会说话，不过不是我吹，我这头发是天生的，我平时都是用清水随便洗洗，原来是天生丽质啊，那难怪了。”江月语气和表情都格外真诚：“我最羡慕姐姐这种天生丽质的人了。”宿管阿姨笑得越来越开心，激动之下连脸上的虫子都被弹下来几只。“小同学，你叫什么名字？我帮你看看你寝室在哪一间啊？”“姐姐，我叫江月，是一班的。”她把脑袋凑过去看桌面上的宿舍表。宿管阿姨在看到她住415后皱起了眉头，江月的目光也在此时一凝，因为她在宿舍表上看到414寝室有个叫人心的名字，而副本的通关任务之一就是找到人心。没想到第一天她就发现了对方的线索。而江月注意到宿管阿姨提到415寝室的时候表情不同寻常。“姐姐，415寝室怎么了吗？”“415倒是没什么，同寝室的几个挺老实的，就是隔壁414寝室。”宿管阿姨说到这里突然顿住，江月意识到这可能是关键信息。414有什么问题吗？没什么，就是有几个同学比较调皮。好了，时间不早了，你快回宿舍休息吧。宿管阿姨模棱两可的迅速换了话题，说完就把宿舍的钥匙递给他。江月见他不想说下去，也没有强求。“谢谢姐姐，明天我们再继续聊你的保养秘诀啊。”阿姨心花怒放的点头，和热情的宿管阿姨分开，江月这才捏着钥匙上楼。楼道的灯光一如既往昏暗，江月听到有人在哭，而哭声似乎是从414传来的。听宿管阿姨那讳莫如深的语气，她没准备这个时间去探索，而是打开了415宿舍的房门。只见房间门一打开，两张一模一样面色惨白的脸就凑了上来。“你好，新室友。”江月友好的和他们打招呼。两个女诡异看见没吓到她，愣了一瞬，故意恶意的凑近她。“新室友，你的东西好像掉了。”江月顺着对方的话低头看去，就见一颗血淋淋的脑袋停在脚边，那颗头恶劣的勾起笑容。“你好呀，新室友。”说完就等着看他被吓得尖叫的模样。然而江月却弯下腰对着脑袋笑眯眯打招呼，甚至还将脑袋捧起来拍了拍头顶，温柔劝告：“地上很凉的，你最好不要躺在地上。”那颗头的脸一下子变得绯红，结结巴巴的表示感谢：“不客气，毕竟我们接下来还要好好相处呢。”江月弯弯眼睛，语气友好。三只诡异面面相觑，看着浑身散发着香味的江月，在心中呐喊：“他们的新室友绝对是天使吧？我现在可以进去了吗？如果不休息的话，宿管阿姨可能会生气哦。她还让我告诉她哪些同学不守规矩。”想起宿管阿姨那副凶巴巴的模样，三位室友不由得颤了颤，连忙后退了2步让出路。江月见状勾了勾嘴角，果然如此，就算是副本里面的诡异也需要遵守规则。江月淡定地走进宿舍，里面的床看起来有些老旧，他一眼看到自己住的4号床是左边靠近阳台那张，正想跨步往里迈，却突然被室友拉住，而且表情一脸心虚。其余2个室友在旁边也是偷偷摸摸，不太敢看他的样子。“那个新室友，你的床位还没有打扫，现在不方便住，要不然我们先去帮你打扫一下吧。”说着，另外2个长相差不多的室友则是小跑到4号床前。江月眼睁睁看着他们从床上掏下来一大堆头发，血淋淋的一只手臂，还有一张染血的床单。江月大开眼界，显然这些就是3位诡异室友特意给他准备的东西。他虽然不怕诡异，但也觉得有点恶寒。过了一会儿，他们就打扫好了。室友们不好意思的别过脸，又小声请求：“你可千万不要告诉宿管。”江月明白，他们对他的态度除了鬼见鬼爱光环的影响，还有开始进门提到的宿管阿姨。趁着他们打扫的时候，3诡异人互相介绍了一番。头掉在地上的室友名为李欢，另外2个长相差不多的室友是双胞胎姐妹，名为张美和张丽，她们都不是一般的学生。江月想要趁机打探隔壁414的情况，但李欢3人都摇摇头，一副迷茫的样子，他们好像什么都不记得了。江月不知道这是不是变成诡异后带来的效果，只能暂时作罢。4号床很快就被重新铺好，3诡异人各自上床睡觉。然而到了深夜，一道黑影突然从窗户翻了进来，裴离痴迷地看着江月安静的睡颜，然后俯身紧紧搂着她，身上蔓延的黑雾裹住她每一寸裸露出来的皮肤。月月虽然没有说朋友可以拥抱，但是反正她睡着了不知道，抱一抱应该没关系吧。想到这，裴离缓缓地将手探入江月的衣服，而此时窗外有几双眼睛正紧紧地盯着她。415的其他3只诡异在裴离进来之后就害怕地缩成一团，抱在阳台角落瑟瑟发抖。他们也想贴贴可爱的室友，算了，好可怕，他们不敢。入夜之后，不仅整个幸福一中都陷入寂静中，连直播间的画面也会被加速，免得观众觉得无聊。可是在深夜的时候，原本加速的镜头一晃，直播间的画面变成了沉睡的江月，她的眼睛紧闭着，白皙的面庞在月光下格外透亮，长长的睫毛让她看起来就像是安睡的漂亮玩偶。什么意思？突然给我放送我老婆？怀疑直播间偏爱月月，偷窥月月睡觉。我狂舔月月的睡颜，好像小天使啊，我想抱着月月睡。紧接着直播间就看见一道黑影翻上来，把江月裹住的画面。直播画面可以清晰看见裴离高挺的鼻梁贴在江月脆弱的脖颈处，像只标记猎物的野兽，用锋利的尖牙试探的磨蹭。啊！救命，有脏东西！狗男人，离我老婆远一点！这也太不要脸了！趁月月睡觉就偷偷抱她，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小人类有多香多软。便宜狗男人了！趁月月睡觉占她便宜，这就是你们口中的恐怖存在。早上被铃声吵醒的时候，江月还没反应过来，昨晚梦里她好像被什么东西死死缠住，又亲又甜，尤其是她的手好像被密密麻麻的吻啃似。
想到这里，江月抬手，他的手依旧光洁白皙，没有任何痕迹。果然只是梦吗？江月没多想，从床上下来和3个室友打招呼：“早上好。”室友们此时看起来并没有昨晚的可怕模样，好像就是普通的中学生一般。只是他们看见他的时候，表情有点好奇。也有经验，你好漂亮啊，是新来的室友吗？不好意思啊，我们昨晚睡着了，都没有欢迎你。江月立马就意识到，他们不记得昨晚发生的事情。或许诡异在白天和晚上是有区别的。他不动声色的摇头，没关系。又仔细观察他们的模样，他们除了眼下的青黑明显之外，没有什么异常。你们没睡好吗？江月故意语气好奇的问。李欢摇摇头，不知道，就是感觉没怎么睡。张美和张丽也跟着点头，不明所以的挠挠头。我们醒来发现自己还在阳台呢，平时也没有梦游的习惯啊。我还以为你们是跟我一样听到隔壁有人在哭，所以没睡好呢。江月坐在椅子上，下巴搭在椅背上，状似无意的说道。既然夜晚的诡异们不知道414寝室发生的事情，那晚上呢？果然，一听这话，3人立马瞪大了眼睛。李欢压低声音：“你听到有人在哭了？”“对啊，一直在哭，听起来还有点可怜呢。”江月皱起眉头，漂亮的脸上看起来隐约有些担心，也不知道是不是出什么事情了。她像是一个天真善良的乖学生，求助的看向3人：“你们说，我要告诉宿管阿姨吗？”“千万别！”李欢赶紧制止。张美则是警惕的往四周望望，然后才压低声音：“肯定是隔壁那几个在欺负人，你千万别管这事，不然你肯定也要摊上事。”“他们这么凶吗？”江月有点犹豫。“他们很凶的，最喜欢欺负人了。”李欢的眉头瞬间皱起来，眼神里也带上了几分惊恐。看样子他应该摸到关键了。江月心中思索，面上感叹：“真的吗？那幸好我没有分到他们寝室。”“对啊，上个学期有人分到他们寝室，天天都被欺负哭，还帮他们跑腿，结果后来什么？”江月追问。他直觉那人应该就是任心，后来就失踪了。张美和张丽也跟着讳莫如深的说道：“连学校都没有找到人呢。我们不是一个班级的，他是5班，具体不清楚。听说他是和一个4班的男同学私奔了。”“我觉得不是。”李欢压低了声音，他一直都是独来独往的，而且天天被隔壁寝室那几个欺负，都没见他有什么相熟的男同学，怎么可能私奔？你们知道那个同学叫什么名字吗？”江月最后确认，好像是叫任心。听到任心的名字，江月只有果然如此的想法。反正我觉得任心肯定没有私奔，说不定和隔壁那几个有关。李欢语气笃定的说道，只是因为胆小，声音越压越低。任心当然不可能私奔，江月也确定这一点。谁让任务就是找到任心，这至少证明任心确实就在幸福一中内部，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幸福一中的学生白天还是正常模样，晚上就会变成诡异。这些事情又和任心有没有什么关系？完了，快上课了，待会迟到，要是被学生会的人抓到，可是要扣分的。李欢忽然唰的一下从位置上站起来，张美和张丽也匆忙打理自己。江月意识到他们应该不知道更多信息，也不再追问，跟着3人一起离开寝室。出门的时候，他扫了一眼隔壁，414的门没开，不知道里面有没有人。倒是旁边413的门同时被推开，从里面走出来的女生个子很高，一头利落的短头发，五官看起来带着点英气。江月隐约记得在教务处看到过对方，当时似乎还和他在考场的前桌站在一起说话。对方看见他眼睛似乎亮了一瞬，但是抿着嘴没有说话。江月主动冲他打招呼：“你好，我是江月。”“你好，我是林夕，我们昨晚见过的。”林夕嘴角露出点笑容。李欢几个人看见他在和别人说话，冲他摆摆手就先小跑离开了。我记得江月自然而然和林夕走在一块儿。“你们被分在几班了？”“我们好像都是5班，我打听到有几个是在4班，和任心在同一个班级，而据说私奔的男同学是在4班。”林夕好奇的看他：“那你呢？你在几班？”这并不是什么关键信息，江月没有隐瞒。“我在1班。”“1班？”林夕几乎瞬间惊恐的瞪大了眼睛。怎么会是1班？那个据说副本最可怕的存在所在的1班。林夕作为能当其他玩家副本保镖的存在，早就已经通关过7个副本，其中还有一个 A 级副本，所以他手上有一些道具。昨晚林夕就对他的室友使用了让他们说真话的道具，从室友口中打探到了一些关于幸福一中的消息。诡异们知道的线索有限，但是等他们提到1班的时候，统一都是瑟瑟发抖，一副不敢说话的模样。林夕不得不猜测，1班大概率就是副本 BOSS 所在的位置，所以这个漂亮的玩家居然被分到了最可怕的1班，而且1班好像和这个副本人心这条主线没有任何关联。作为老玩家，林夕知道诡异直播间的事情，而直播间大部分镜头都会对准主线，偏离主线就算通关也会由于镜头少，获得的奖励变低，更何况进了1班，能不能通关都是问题。林夕不由得对江月产生了一丝怜悯：“那个，你小心一些吧，1班很危险。”
从林夕的表情和语气中，江月大概猜测他知道些什么，但是对方没有要说的意思，他也不会多问。比起心思复杂的玩家，江月其实更愿意和副本里的 NPC 打交道。和林夕说着话，江月也知道了他另外2个同伴的名字。两人很快来到了宿舍门口的位置，有其他人主动找林夕说话，对方同样是玩家，大概是看出了林夕的大佬气质。江月冲他摆摆手示意不用管他，然后就跑到宿管阿姨的窗口和他打招呼：“姐姐早上好，是江同学啊，早。”宿管阿姨此时眼睛不像昨晚那样是个黑漆漆的空洞，看见江月就露出笑容。关键是宿管阿姨还记得他，白天一看姐姐的皮肤好像更好了。江月感叹：“可惜我快要上课了，没办法好好和你探讨保养秘诀。”宿管阿姨美滋滋的捧着脸：“没事没事，等今天晚上你早点回来，我们慢慢说。”看样子不光是记得他，还记得他们昨晚的对话。可是昨晚见过他的3位室友都不记得在昨晚见过他。江月在心中暗中思索，甜甜的冲宿管阿姨说了再见，才小跑着走出宿舍大楼。即使是白天，副本里面的天气也是灰蒙蒙的，好像有一层什么东西将整个学校笼罩住了，让人心情不自觉变得压抑。江月刚往外走了2步，就在去往教学楼的方向看见了站在路口的裴离。现在正是去上课的时间，路上全是穿着幸福一中校服的学生，可裴离周围好像形成了一个真空地带，看见他的人都远远绕开了路。白天的他看起来好像没有昨晚那种隐约的压迫感，但个子依旧很高。少年微微低着头，露出脖梗后面的棘突，面无表情的样子确实有几分生人勿近的感觉。他骨节分明的手指微微曲着，上面的青筋很明显，食指上勾着塑料袋，里面似乎装着早餐。在江月从出现在视野的那一刻，他就似乎有感应的抬起头，眼睛亮晶晶的看着他。月月身上那股不准任何人靠近的气势好像在瞬间消散。江月恍惚间以为自己不是在九死一生的诡异副本，而是误入了某个校园恋爱现场。妈的，我居然被这个狗男人迷惑了，好甜好甜好甜，我渴死了，吃人有什么好看的，快给我看小情侣谈恋爱。别动摇，前面这位是副本 boss 啊，想想他手起刀落杀人的样子，那不是更帅了吗？醒醒，我们都是诡异啊。江月小跑到裴离面前，早。裴离把手上的塑料袋递给他，昨天忘了问你喜欢吃什么早饭，就随便带的。毫无疑问，裴离也记得昨晚的事情。没事，我喜欢。江月笑眯眯的接过，刚喝一口小米粥就幸福的眯起眼睛。裴离随意垂下的食指动了动，心中荡漾，看样子今天的早餐没有白学，等明天他要去学学看其他的饭菜怎么做。两人并排着往教学楼的方向走，江月一顿都不能忍受饿着，本来刚出门还在想早饭的事情，裴离这时候送来算是相当及时。江月以前读书的时候也不是没人给他送过早饭，但他作为孤儿一心只想好好往上爬，很少搭理别人。谁能想到他居然在诡异游戏的副本里面体验了一把高中校园恋爱的感觉。在他吃东西的时候，裴离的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他的唇，红润的唇好像形状漂亮的玫瑰花瓣，沾染的水迹则是花瓣上闪烁的露珠。裴离的喉结不自觉滚动了一下，好想亲好想亲好想亲。想到昨晚无意间碰到的触感，裴离胸腔那颗只蕴含着力量而不会跳动的心脏几乎都要从胸口跳出来。昨晚月月说朋友之间偶尔可以亲吻，现在算是可以亲的时候吗？要是能把月月藏起来，是不是就可以肆无忌惮的一直亲亲了？江月感受到身上那股灼热黏腻的视线，扭过头就对上裴离那双黑沉沉的眸子，他的眼睛是那种完全没有杂质的纯黑色，像是一汪化不开的黑色的海，紧紧盯着别人的时候会让人从心理上产生恐惧。江月的本能似乎在瞬间就提醒他危险，可是他面上还是带着笑容。我们这么慢慢去教室不会迟到吧？不会。裴离还是深深地看着他，极力克制住内心深处的渴望。等你吃完也来得及。那就好。江月果然就悠悠地吃着裴离带来的早餐，他向来是这样的理念，不管什么大事，在吃的面前都必须排在后面。一边吃，江月一边不动神色观察周围的情况，身边是同样去往教学楼的同学，他们看起来和普通人没什么差别，不像是副本里吃人的诡异。对于诡异们白天和夜晚的差别，江月已经有了隐约的猜测，实力越强的诡异越不会受到白天夜晚的影响，像他的3个室友实力较弱，才会反复在诡异和人类之间互相转换。这个学校里大概大部分 NPC 都是和他室友同样的情况，江月在心中分析。但等他推开一班教室的门，对上一双双直勾勾盯着他满是贪婪的目光时，他对自己的推断产生了怀疑。这就是早上林夕一脸看死人的眼神看他的原因吗？也没人说一班全是厉害的诡异啊，大概是因为天气阴沉，教室里的能见度很低，班上所有人都端正地坐在位置上，死气沉沉，在同时望向一个方向时，模样格外怪异。被这么多黑沉的目光盯着，江月的手只是顿了一瞬就正常地走进教室，而那些目光在触及紧跟着他走进教室的裴离时，似乎感受到什么一样缓慢缩了回去。
那些贪婪的、恶意的、觊觎的目光顿时如同潮水般退去。身后传来脚步声，江月扭过头才发现，居然是昨天监考的女老师。她的目光没敢放在裴离身上，感受着身上恐怖的威压，尽量语气平静地对江月说：“江同学，你先去自我介绍一下吧。”身上的杀意渐渐退去，女老师在心里松了口气。当老师怎么这么难？她能不能辞了这份工作？江月大大方方站在讲台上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今天刚来的转校生江月，希望接下来和大家好好相处，共同进步。”他话音落下的瞬间，教室里所有人齐刷刷的抬起手为他鼓掌，每个人脸上都带着笑，可是那笑容如出一辙的，像是用尺子丈量过一般，眼神死气沉沉，没有任何生气，不像人类，更不像江月之前看到过的任何诡异，甚至不像是任何活着的生物。裴离没管台上的女老师，等江月说完，就伸手拉着他的手腕来到了教室最后面的2个位置坐下。江月动了动手腕，可裴离虽然只是轻轻握着，却怎么也躲不开。没关系，他们不一样。裴离在他身边小声解释，可具体怎么不一样，他却没说。其实不用，裴离说，江月也能感受到教室里的人得与众不同之处，就算是昨晚遇见的诡异，如宿管阿姨之类的，也是有感情可以交流的。而现在一般教室里坐着的这些 NPC， 更像是被设定好程序的傀儡，没有任何情感，只有对血肉的本能觊觎。对了，刚才月月是说了要和他们共同进步吗？裴离安抚完江月的情绪，才重新翻起旧账来。这话明明是昨晚他和他说的，怎么能和别人也这样说呢？裴离的眸子里聚起沉沉的黑暗，冰冷滑腻的手指摩挲着江月手腕的皮肤，好像某种蛇类生物在毫不留情地缠住他的猎物。他们和你怎么能一样？他们都是普通同学而已。我就是说说客套话，我们是唯一的好朋友，会永远在一起。当然不一样了。江月主动把小手塞进他的掌心，和他缓缓十指相扣，撒娇似的晃着他的手。阿季，我们可是唯一的好朋友，没人比得上我们。你不相信我吗？我当然最相信月月了。裴离眼睛专注地锁定他，所以月月千万不要骗我，说好了要永远在一起的。如果骗我的话，我会把你抓住绑起来，不准再离开一步。镜头终于回来了，想死我的月月老婆了。刚才镜头都在其他玩家那边，毕竟隔壁已经开始打打杀杀了，这么血腥刺激可不容易被镜头捕捉到吗？我们月月这个恋爱谈的难道就不刺激了吗？前面的别乱说，什么谈恋爱，只是好朋友而已。月月真是太会哄 boss 了，好甜好可爱，真是便宜他了。boss 这警告的语气，我怎么有点期待月月真的被抓起来，这可太刺激了。江月感受到了裴离语气中的危险，可是他丝毫不慌，笑眯眯的哄他，我当然不会骗你，语气熟练的好像哄了10几个女朋友的渣男。江月一点也不心虚，反正等找到人心的任务完成，或者是7天时间一到，他就可以直接退出副本，就算是副本 boss 也不可能从游戏里面出来抓他吧。到时候等副本一结束再重新开启的时候，他的记忆也会随着副本被刷新，哪里还记得他呢？江月越想越理直气壮，还趁班上其他人不注意，在他脸上亲了一口。放心吧，阿姐。裴离耳根发红，痴迷地盯着他远去的红唇，哪里还记得刚才的警告？瞧瞧 boss 这不值钱的样子，为什么我总觉得月月老婆要翻车呢？至少江月现在暂时没有翻车，又一次哄住了随时处在病娇边缘的裴离。于老师已经开始讲课，江月义正辞严表示自己要认真听课，拒绝了裴离想要继续亲亲的要求，只是和昨天的试卷一样，女老师的上课内容也很符合诡异们的特点。如果有人类在100米远的位置以每秒3米的速度往前跑，诡异至少要以多快的速度才能在5分钟内追上他？江月，如果昨天考试考这个，他分数说不定还能高点，至少这是真的计算题啊。就算脑子里面一片无语，江月也做得格外端正，一副乖乖听话的好学生模样。这时候女老师突然看向他，江同学，你来回答一下。与此同时，教室里其他人再次齐刷刷扭头看向他。江月淡定地站起来，感谢他当初确实有好好上学，这种小学程度的计算题根本难不住他。在他念出正确答案时，教室中又是如出一辙的掌声。裴离一脸自豪地捏他的手，我就知道月月很厉害。倒也没有。江月嘴角抽了抽，想起昨晚的21分，总觉得裴离在嘲讽他，可裴离却自然而然地俯身亲了他一口，直接亲到了他梦寐以求的红唇上。由于太激动，眼睛里闪过红光，江月被他突袭，眼睛捂得瞪大，有点没想到。可裴离却无辜地眨巴了一下眼睛，这是好朋友给月月回答对问题的奖励，喜欢吗？江月没有错过他那狂热痴迷的目光和不断吞咽滚动的喉结，突然觉得自己是不是给诡异教了点不得了的东西？可是像小狗一样盯着他的诡异，好像有点可爱。我怎么觉得月月老婆好像也有点病娇的潜质？废话，不是病娇的话，你见过哪个玩家敢主动亲诡异的？
但江月心里坚决不认为自己是病娇，在他眼里帅诡异和帅哥没什么区别，更别说裴离这种在现实中都难得一见长相。她一个年轻漂亮的小女孩，好色一点有错吗？只是在副本里面为了生存和美色哄骗了一个帅诡异，她又做错了什么呢？一节课很快过去，下课的时候，一班的教室也格外安静，每个人都坐在他们的位置上，一动不动。当江月站起来的时候，他们的目光就会随着他的动作而转动。只有被不爽的裴离轻飘飘瞪了一眼，那些目光才不甘愿的收回。裴离确实是个好用的金大腿，至少有他在，江月没有遇到任何危险。可是他太粘人了，那双黑漆漆的瞳孔眨也不眨地盯着他，江月很难去新的探查消息。通关幸福一中副本的条件有2种，一种是找到任心，一种是在副本里待够7天。江月虽然知道自己是传输，但是只得到了关于这个身体是被饿死的假千金的大概信息。诡异降临这本小说他根本没有看过，也不知道有没有描述过幸福一中这个副本，但是不用想也知道，待在副本里面的时间越久，遇到危险的可能性越大。在一个恐怖游戏的副本里面待上7天，最后1天会遇到什么可想而知。所以江月并没有打算就这样在裴离旁边躺平，而是想要趁机去搜集更多信息。但他一扭头就能对上裴离那双充满着炽热爱意的眸子，真是甜蜜得负担。直到上午第3节课时，有一男一女来到班上找裴离，正是昨晚见证了江月和裴离出狱的那一男一女。他们2个都是学生会的成员，男生名为张文，女生叫陶陶。他们从教室后面进来的时候，裴离正在不厌其烦地玩江月的手指，发现2人的到来，极其不耐烦地抬了抬眼皮。什么事？感受到他的情绪，陶陶哆哆嗦嗦地提醒他，会长，今天的会议时间快到了。而张文本来只是在好奇打量旁边的江月，一股可怕的气息突然直接无形地掐住了他代表力量来源的心脏，吓得他差点一腿软跪在地上，连忙不迭地收回了打量的目光。连旁边的陶陶都被这股力量影响的差点匍匐在地上求饶。幸好裴离只是瞥了一眼，说了句知道了，只是那眼神明显就是在说再多看一眼弄死你。然后他才又看向江月，月月，我知道你要去开会是吗？那你去吧，虽然我也舍不得和你分开，但不能耽误你的正事。江月好不容易等来了可以独自行动的机会，哪有拒绝的意思。他说这话时的表情一本正经，脸上露出笑容，看起来又乖又甜又体贴。裴离只迟疑了一瞬，就把他拉起来，月月陪我一起去。没想到月月居然和他一样舍不得，他真的好幸福。好啊，江月反应过来他话里的内容，微微瞪圆了眼睛。裴离的动作一顿，微眯着眸子，月月不愿意吗？不是说舍不得我？难道没有骗你？江月看出他又在发疯的边缘，赶紧上前一步挽住他的手臂。他微微抬头，露出纤长白皙的脖颈，语气真诚，我只是有点没想到而已，我不是学生会的人，会不会影响到你们？当然不会。裴离满意的勾起嘴角，不容分说带着他离开教室。张文和陶陶站在原地面面相觑。等等，那我们呢？是你们 play 的一环吗？刚才我好像要死了。张文在后面委屈巴巴的小声碎碎念抱怨，我只是看了一眼那个转学生而已，而且转学生那么可爱，我会看不是很正常吗？谁都会忍不住看他的吧，我又不是要吃掉他。陶陶听着他越来越危险的发言，赶紧往旁边撤了2步。这个笨蛋要是因为觊觎转学生被大人弄死，可千万别带上他。不过要是张文死了，他不就是老大最得力的手下了吗？陶陶在心里嘿嘿笑出声，当不成老大，当老大唯一的手下也不错，说不定还能多闻闻香香的转学生呢。学生会开会的位置就在教学楼顶楼的办公室里，江月跟着裴离一路往上，好像回到了昨晚跟着他下楼时的场景。在往楼上走的时候，时间已经变成了上课，外面没有其他人，但江月隐约听见有教室里面传来恐惧的尖叫声，他猜测那是玩家发出的声音，也不知道他们遇见了什么。随着时间的推移，天好像更暗了。到顶楼的时候，江月注意到有几个人引上了天台，他听见有女生小声惊呼了一声救命，可裴离好像毫无察觉似的带着他往办公室走。刚才那个，江月故意表情好奇的往那个方向望去，裴离青筋明显的大手拖着他的后脑少往自己的方向转，漆黑的眸子带着深意，月月不用管，那些都不重要，月月只要和我在一起就好了。江月歪着脑袋笑得跟傻白甜差不多，好，毕竟我们是好朋友嘛。等到了办公室，江月才发现他们是真的开会。办公室里此时已经坐着7、8个人，很快张文和陶陶也来了，他们手上拿着文件在讨论些什么。就是说你们诡异也这么卷的吗？不过在听到有人提议开一个厨艺社团，专门教授怎么烹饪人类时，他终于有种自己确实在诡异游戏里面的实感。阿介，我出去转转。江月试探的给裴离比了个口型，他还是惦记着刚才上天台的那几人，想要趁机去看看情况。
裴离也不知道有没有看出他的想法，表情有些不情愿。江月又给他比了2个字：奖励。裴离眼睛立马亮了，不舍得抹撒了一下他的手背，又声音沉沉的提醒：月月，乖一点，别乱跑，不然我会生气的。放心吧。江月面不改色的冲他摆摆手，这才大摇大摆走出办公室。办公室里其他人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裴离，不敢置信的瞪着眼睛，好几个还惊慌的在地上捡眼珠子。刚才那个真的是他们可怕的老大吗？但想到江月那张漂亮可爱的脸，又不由得在心里哭泣。呜，老大吃的真好啊！江月从办公室里溜出来，瞬间就把答应裴离的别乱跑的嘱托抛到脑后，迈着悠闲的步子径直往上天台的楼梯走去。他只是想去天台透透气而已，怎么能算乱跑呢？至于正巧碰上什么不该看的，反正他不是故意的。天台的门半隐着，江月躲在门后面，能看见3个女生围着一个瘫坐在地上的女生。坐在地上的女生似乎在低声啜泣。我没有，我和她就是见过2次，我连她名字都不知道。紧接着就是一个盛气凌人的声音：不知道她怎么会特意提起你，就是还跑去和人家小学霸告状，你可真行啊。说着，站在最中间的女生直接朝地上的女生踢了一脚。江月几乎是在瞬间就皱起眉头，这显然是校园霸凌的现场。即使知道这只是诡异游戏副本里面出现的剧情，他也讨厌看到这种场面。咦，这是主线剧情吧？月月老婆又出场了，现在应该就可以等着剧情过完拿线索了吧？最恶心这些校园霸凌的混蛋了。月月冲上去打他们，还是算了吧，要是上去月月万一受伤了呢？反正剧情只是剧情，是早就发生过的事情，现在冲上去太不理智了。没错，月月就在旁边等过剧情就好了，我看大部分玩家都是这样做的。不对，月月是要……直播间观众突然愣住，因为下一刻江月高高抬起脚，砰的一声，天台门被他踹开了。原本长相甜美精致的江月此刻抿着嘴，冷若冰霜的模样，气势有些骇人。天台上的几个人被这声音吓了一跳，齐齐转过头去。江月在他们的注视下缓缓勾起嘴角，好学生可不能随便欺负同学。那3个女生脸色一变，为首那个冷笑一声：滚远点，我们可不是什么好学生，你确定要多管闲事？或许我这个应该叫维护正义。江月歪了歪头，认真的看着他们，太冲动了，明显是新人。就是这样做打乱了剧情进程，连线索都可能拿不到。可是他这样超级帅好吗？没错，前面的唧唧歪歪什么劲？我现在只想为月月老婆疯狂啊！老婆这看狗的眼神真是太帅了，等下挨打的时候就不帅了。不过就是仗着有副本 boss 保护，这回副本 boss 不在这里还这么冲动。前面发言的，你们要不要先看看直播间里面发生了什么再说话？我只能说月月老婆牛逼。此时的天台上，江月的脚边3个女生被落成一叠，她的脚踩在最上面那人的背上，披散的长发被风吹得张扬的往身后飞舞，让她看起来就像个无往不胜的女战神。可江月脸上还带着甜美的笑容，我都说了，好学生不能随便欺负同学。3个不能动弹的女生，到底是谁在欺负谁啊？还有你的力气怎么能这么大？知道了吗？江月温柔地问。3人齐齐点头，眼神恐惧地看着她。这女人怎么做到用这样温柔甜美的样子说这种恐怖的话的？好了，快去上课吧，逃课的也不是好学生哦。江月又笑眯眯地补充，松开了脚。3人这才爬起来往天台门口的方向跑，只是在离开前还不甘心地瞪了江月的背影一眼。江月能感受到他们怨毒的目光，他本来也不觉得打一顿就能让他们改过自新，他们会找人来打你的。此时从江月出现后就缩在角落的女生小声开口，女生看起来是清秀的长相，厚厚的刘海遮住了她小半张脸，脸上有青紫的伤痕，眼角红红的，明显是哭过。没事，来几个我都不怕。江月在发现这几个 NPC 是人类状态后，就根本不怕和他们打架。要知道他上辈子为了拍戏曾经专门去学过武术，由于天生力气大的缘故，学到后面剧组几个男武指一起上都打不过他，对付几个打架纯粹靠扯头发的女生简直轻而易举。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明明是穿书，他的力气居然也带到了这具身体上来。那个女生闻言有些羡慕地看着他，你真厉害。他说完又垂着头，要是我也像你这样厉害就好了。他们一直这么欺负你吗？江月缓缓走到女生旁边蹲下问她，女生眼眶红红的，我们是同一个寝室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明明什么也没有做过，是不是我就是不讨人喜欢？不是你的错。江月板着脸纠正他，欺负你的人才有错。谢谢你。女生用手背擦了擦泪水，如果不是你，我今天可能又要被他们打了。她哭起来的样子实在有点可怜，可惜演技太差了。作为获得拿过3次影后的人，江月不由得在心中理智地评判女生的演技，表情尚可，然而情绪转变不自然，入戏不深，浮于表面。
简单来说，要是骗外行还行，想骗过江月，他的评价是还得再练。对于自己救了个骗子，江月并不后悔，只是好奇对方到底想做什么。他微微蹙眉，露出怜爱的表情，今天暂时没事，但是后面你怎么办？万一他们又来欺负你呢？要不然还是告诉老师吧。别告诉老师，女生赶紧制止他。对上江月疑惑的眼神，他赶紧小声道，老师也不会一直管的，他们知道我告诉了老师，只会变本加厉。说着，为了加深可信度，他又小声啜泣起来。看样子至少他们都是怕老师的。江月确定了这一点，做事安慰的伸手想伸手拍拍他的脑袋，下一刻身后却传来裴离温柔的声音，月月，不是说了不要乱跑吗？江月扭过头，就对上裴离那双黑沉不悦的双眸，是和平时完全不一样的侵略性，仿佛下一秒就要将江月吞之入腹。月月一点也不乖，裴离俯身单手拉着江月，想要触碰女生头顶的那只手，将她从地上拉起来，然后将这只手握在掌心反复揉搓，目光淡淡的瞥向地上坐着的女生。女生本来就瘫坐在地上，此刻瞪大了眼睛，似乎要把整个人缩成一团，身体簌簌发抖，有点像裴离的那几个手下被他恐吓时的模样。江月能看出他这时候的恐惧一点也没有刚才演戏时的浮于表面，他是真的在恐惧。如果这个女生和那3个女生一样都是人类 NPC 的状态，他怎么会这么恐惧裴离？在他眼里，裴离顶多就是一个学生会会长而已，所以其实也是诡异嘛。他脑中闪过猜测，可是下一刻眼睛却被裴离单手捂住。月月，这个时候你怎么能去看别人呢？眼前一片漆黑，他只能听见耳边裴离的语调缓慢又危险，要一直看着我才行啊，我们才是唯一的好朋友，不是吗？眼前的黑暗让江月的其他感官愈发清晰，他能感知到裴离在死死盯着他。裴离的吐息是冰冷的，带着让人战栗的恐怖感，好像在思考要从什么部位将他的每一寸皮肤和骨肉吞之入腹。我没有乱跑，只是有点闷，所以才到天台上来吹吹风。江月拿出他早就准备好的措辞，他放软了声音，根据声音朝裴离仰头，像是主动献祭的姿态，语调委屈，阿季抱。他的要求说的理直气壮，裴离愣了一下，捂着他眼睛的手松开，大概是因为才刚重见光明。江月眼睛有点模糊，反复眨巴眼睛让他的睫毛有些如湿，看起来更可怜了。我都蹲妈了，你不想抱我吗？快给我抱他！狗男人这个恋爱，你要是不会谈，就让我来谈啊！好可爱的月月宝贝，快让妈妈亲亲，我也想体验 boss 的快乐。月月老婆对付 boss 的套路也太深了吧，我刚才都以为要完蛋了，结果现在的 boss 看起来就跟傻狗一样，不过是我们月月的小狗罢了。几乎是瞬间，裴离身上那股骇人的气势就消失殆尽，他毫不犹豫就单手把江月给抱了起来。月月，这样还麻不麻？要不要我给你揉揉？裴离眼睛里关切地看着他，说着视线就不自觉往下移，因为刚转学还没有发校服，江月身上穿着的是昨天那一身小白裙，露出来的脚踝光洁白皙，很细，却不是那种骨瘦如柴的感觉，上面覆盖着一层软糯的皮肉。裴离还能想象到昨晚触碰到上面的柔软触觉，喉头不自觉又滚动了几下。因为被抱起来的缘故，两人视角调换，江月需要微微垂下眼睛才能和他对视。他两只手乖巧地攀着裴离的肩膀，甜甜地笑道，不用，我缓缓就好了。裴离只好略带可惜地收回了视线。江月两只手攀着裴离的肩膀轻晃，换了个话题，阿季，你们开完会了吗？告诉他什么会开这么短，效率这么高，这种学校里面的会议不应该都是一堆废话，拖个几小时吗？我让他们自己慢慢开。裴离提到这里虽然冷着声音，但还是乖乖回答了他的问题。和江月分开的每一分钟，他心里的想念都在被无限拉长。当感受到他的气息越来越远时，甚至还差点夹杂上其他虫子的味道时，裴离终于忍不住来找他。我想你了，你跑太远了。裴离说着，声音居然有点委屈，你还要碰别人？提到这个别人的时候，裴离的眼神又轻轻放在试图把自己缩成鹌鹑的女生身上，他的目光阴郁，恨不得将眼前的女生大卸八块。声音沉沉，带着浓重的警告，现在是上课时间，同学，我马上就走。女生颤颤巍巍地说完，几乎是用生平最快的速度从地上爬起来，一阵风似的跑远了，好像后面有什么可怕的东西在追她。呜，她只是来走剧情的，怎么就这么倒霉碰上了这个大杀星的猎物？江月若有所思的看着女生远去的背影，心中隐约有了猜测。月月，不准看别人。裴离用另一只手托着她后脑勺，把人转过来。我就是看她挺可怜的。江月随意的说道，刚才有人在欺负她，你们学生会不管欺负同学的吗？这不是我们负责的范围。裴离说着顿了顿，月月看似可怜的人，也可能在一夕之间发生逆转。他似乎意味深长地看了眼女生消失的方向。每个人的命运都是注定的，我讨厌谜语人，
能不能直接把真相说出来？我看懂了，反正那个女生肯定不简单，我就觉得她一出场就怪怪的。我在她身上感受到了同类的气息，即使是同样的副本，每一次都剧情和发展都是不同的。也是因此，就算是直播间里看过同个副本的诡异们，也不知道发展是什么。这才是诡异直播间的乐趣所在，不然谁会愿意反反复复看同一个副本呢？每个人的命运都是注定的。江月小声重复了一遍裴离的话，但是就算知道那个女生有古怪，江月也不会后悔刚才出面帮忙。他做的每个决定都是遵从本心的最优选择。就像我和月月的命运就是永远在一起。裴离说到这里，脸上露出点笑容，沉沉的眼中是聚集的风暴。那是当然。江月笑着微微俯身，亲在他的脸上，这是答应你的奖励。裴离却直勾勾盯着他的唇瓣，不行，这样不够。话音刚落，就毫不犹豫含住他的唇，像是渴水的小狗一样反复舔舐吸吮。狗东西，给我放开我老婆！这真的是可以看的吗？好看多亲，给我往死里亲！能不能亲完让我也亲亲？我排队。江月被亲的身形不稳，两只手紧紧攀附住裴离的肩膀，被动接受他的索取。够了，直到唇瓣处有细微的刺痛，江月才用力推开他。因为长时间的接吻，他的唇瓣好像被反复揉搓的快要滴出花蜜的玫瑰花瓣，眼角和脸颊都带着点红，阴湿的睫毛颤颤巍巍，看起来可怜可爱。裴离却依旧不知足地盯着他，月月，我喜欢这样，我还想亲。不可以。江月赶紧用两只手捂住他的嘴，义正辞严地表示，这样太影响学习了，我们现在还是要以学习为重。你看我都错过一节课了，不知道错过了多少知识呢。他说这话时表情正经的好像立马要入党，可是微微的喘息和过于鲜红的唇瓣却暴露了他此刻的状态。裴离痴迷地望着他，舌头轻轻舔舐着江月捂住他嘴巴的手心，好可爱。一本正经胡说八道的月月也好可爱，好想把他彻底吃进肚子里。另一边直播里的镜头却忽然一晃，变成了刚才跑走的女生。等等，我还要看 boss 亲嘴，怎么来这里了？老婆，我老婆呢？应该是走主线了。女生哭着从天台跑下去，到3楼的时候，正好刚下课的林夕注意到跑过去的身影。这时候刚下课，走廊上几乎没有任何人，跑过去的人影格外明显。经历过多个副本的警觉，让林夕立即意识到可能是有线索发生，想也不想就拔腿跟了上去。不止林夕，还有几个有经验的老玩家也趁机追上去。和他们同班的黄灵叶见状也想跟上去，林东拉住了他，让西西自己去就行，我们就在教室里，待会儿还要上课，万一有什么关键线索呢？黄灵叶一副跃跃欲试的模样，林东无语，完全没要对自己的雇主嘴下留情的意思。你还是保护好你自己吧。教室里全是看似是普通人类的诡异。今天上午几节课的课程已经够惊心动魄了，甚至有2个玩家由于触犯诡异的禁忌而被淘汰。尤其是黄灵叶这人，属于又菜又爱玩的类型，明明胆子小，却偏偏想要去尝试，好几次都在生死边缘徘徊。林东只觉得心累不已，幸好黄灵叶还是听劝，不会故意做大死，不然林东宁愿保护任务失败，也不想继续这份工作。那林夕不会有危险吧？黄灵叶听见林东的劝阻，讪讪打消了要追上去的想法。虽然林东和林夕都是他雇佣来副本里面的保镖，但他也不希望他们出事。他有分寸，林东表现得很淡定，对自己的妹妹十足信任。直播间的镜头跟随几个追上去的玩家，一路来到了1楼厕所。当踏进厕所的瞬间，天似乎黑了，厕所里的昏黄的灯光明明灭灭。厕所的门口是一面巨大的镜子，原本镜子里林夕几人的投影扭曲着，变成一片红色的血雾。血雾之中，一张惨白的脸猛然出现，有胆小的玩家被吓得往后退了一步。林夕的道具是一串别在腰间的铃铛，此时叮叮当当响个不停，似乎在警告些什么。他意识到不对，想也不想就退出了厕所，什么线索也没有命中要。但另外3个玩家没有他的反应快，等想要回头的时候，身后只余一片黑暗，接着一阵阴风刮来，灯泡砰的一声炸开，只剩下一片漆黑，镜子里面的那张人脸消失不见。厕所里面传来呜咽悠长的哭声，哭声有些刺耳难听，如同一根细细的丝线缠绕着人的脖颈，令人难以呼吸。不知从哪里来的风刮得更大了。有人，几人中的一个男生率先发出惊呼，众人顺着他的话看过去，不由得屏住呼吸。原本漆黑的厕所中有一处亮着悠悠的红光，厕所隔间的门被打开，一个女生瘫倒在地上，从她身下血迹缓缓蔓延，在地上蜿蜒出一个鲜红的死字。江月被裴离单手抱起，他的2只手还捂着他的嘴，感受到掌心的如湿，才赶紧把手缩回来。别随便乱舔，不怕脏吗？江月嫌弃地擦在他的衣服上。裴离笑得一脸荡漾，没事，月月是香的。江月没告诉他刚才还用手打过架的事情。远方传来一声惊呼，他趁机转移话题。什么声音？可能是有同学在闹着玩。裴离不甚在意地回答。
那群小虫子的游戏，休想打扰他和月月。江月知道他在胡说八道，没戳穿他，而是说起要回去上课的事情。裴离只想和他待在一起，可看他坚持的模样，还是没有拒绝。那你先放我下来好不好？江月软着声音和他撒娇。裴离哪里拒绝得了他，只好把他不舍得往上面颠了颠，才不情愿的放下来。月月要是累了，一定要让我抱你哦，不要怕麻烦我。裴离说着补充道，毕竟好朋友之间就是要互相帮助的。江月好朋友这一套说辞算是让他学明白了。厚重的黑色雾气好像一个巨大的罩子，将学校笼罩。那黑色越压越低，仿佛不久就要将一切吞噬。江月在离开天台前，最后往回望了一下，捏了捏上衣外套里的薄纸片，这是他蹲在地上时那个女生塞给他的东西。口袋里面除了薄纸片，还有昨天晚上得到的白烛。他确定东西都在后，就不动声色的主动牵住裴离的手。裴离痴迷的盯着他，眼中满是爱意。接下来一天的课程，江月什么也没有做，吃饭听课和普通学生没什么区别。但经过一天的观察，江月已经发现副本里面总共有3种诡异，一种就是和裴离、宿管阿姨这些一样，他们清楚知道自己是诡异，也有白天和夜晚的意识。第二种是和一般其他同学一样，没有思绪和情感，只被输送了指令的诡异。最后就是和几个室友那样，夜晚是诡异，白天是普通人类的 NPC。 其中第一种是实力稍微强大的诡异，所以能保持自我意识。第二种是与剧情无关，用来填充副本 NPC 数量的诡异。最后一种就是和玩家副本剧情相关的诡异，例如李欢3人，例如天台上挨打的霸凌姐妹花几人。江月觉得副本里面的时间似乎有些问题，一晃眼就到了夜间。他没有手表，所以也无法验证猜想，只知道当学校入夜后，班上的同学发生了变化，他们的皮肤变得清白，脸上多出来很多伤口，有些还在流着红白混合的脑浆。出于裴离的恐怖威压，没有诡异敢把目光放在江月这个教室里唯一的人类身上。但是江月还是时不时能听见有吞咽的声音。被这样一群诡异包围，江月虽然不害怕，但还是把视线更多放在了裴离脸上。幸好裴离没有变成那种样子，不然让他亲下去也太对不起自己了。江月倒是听见教室外面偶尔有人在追逐奔跑的声音，大概是有玩家在逃命。每当那个时候，同学们的目光就会齐齐望向窗外，眼神贪婪渴望，毛骨悚然。江月好像突然就明白，昨天晚上他走过走廊时感受到的目光从何而来。直到外面的钟声敲响了12声，同学们才陆陆续续离开教室。和裴离一起走在走廊上时，江月闻到了新鲜的血腥味。白天还正常的走廊又变成了昨晚那副破败的模样。一路走到宿舍门口，裴离又缠住他亲了一会儿，才不舍得和人分开。等送走裴离，江月站在宿舍的大厅角落，终于掏出衣服口袋里的纸条，上面用血红的字写着晚上12点后，教学楼旁小树林。江月将纸条团成一团，又若无其事地扔到门口的垃圾桶里。他又不是傻子，知道那个女生是个骗人的诡异，还跑去送死。江月虽说不怕诡异，但他还有点身为新人的自觉。一般恐怖片里面只有炮灰才会去故意作死，他身上除了从考场薅来的白烛之外，没有任何保命道具。疯了才会在大半夜跑去找明知对他心怀不轨的诡异。有这时间，他还不如多维护一下和宿管阿姨的感情，多哄几个好心的诡异。江月这么想着，笑眯眯的走到宿管阿姨面前。姐姐，晚上好，今天晚上又变美了。晚上好呀，妹妹。宿管阿姨正在打理自己的头发，她把头皮掀下来放在桌面上，用梳子一下一下顺着梳，看起来格外爱惜的模样。江月羡慕的摸了摸，真是好看的头发。同样刚下课从教学楼，路上差点被诡异吃掉，好不容易逃回宿舍楼的茉莉正好听见这句话，眼前是漂亮可爱的江月，一脸痴迷的抚摸带着头皮和血液的头发。她对面的宿管阿姨眼睛只有2个空洞，被掀开的头皮露出里面红白混合的脑花，看向江月的目光却格外慈爱。这是什么恐怖片现场？一时之间竟然分不清到底谁才是诡异。茉莉差点腿一软，直接跪倒在地上。呜呜，她怎么这么命苦？刚被诡异追杀回来，又遇上新的诡异。哈哈哈哈哈哈哈！月月喜提玩家恐吓者的称号，这是月月吓到的第几个玩家了？我上次在副本里兢兢业业，一个玩家没吓到，还差点被杀死，跟你们这些天赋党拼了。女玩家大受震撼。要是月月老婆来当诡异，每个月月度业绩第一肯定是她。算了吧，月月这样香香软软就很好。想想上午她10几秒撂倒几个人的样子，真的香香软软吗？江月听见身后的动静，转头看过去，在黑夜下，她那张漂亮中带着笑意的脸，竟然也隐约有几分瘆人。这下子茉莉真的承受不住，一个哆嗦直接坐到了地上。江月满头雾水，她长得有这么吓人吗？不过她还记得对方就是昨天晚上第一个被叫进教务处的女生，都是玩家。江月又向来对女孩子比较友好，她皱起眉头走近。你没事吧？茉莉默默坐在地上往后退了2下。等
江月走近，才意识他是人，尴尬的红了脸，自己从地上爬起来，飞快摇摇头，没事没事。江月确定他确实没事，又回到宿管阿姨旁边，他笑得甜甜的挽住对方，姐姐，说好今天交流保养心得的，你可不能藏私。当然不会。宿管阿姨热情地给他打开房间的小门，招呼他，来，你进来，我们慢慢说。茉莉看着宿管阿姨顶着那张腐烂的脸，格外亲切的模样。再看江月淡定地走进宿管的小房间，忍不住心中打颤，并十分诚实地一溜烟跑了。江月并没有关注跑走的茉莉，他在踏进宿管阿姨的小房间之后，就状似随意地环视了一圈。房间不大，大概也就7、8平方米的样子，在角落处摆着一张床和一个衣柜，看起来比其他地方新很多。看样子宿管阿姨平时比较爱惜。和小门同一面墙的位置有一个窗口，也就是宿管阿姨平时常坐着的窗口，从这里可以看见宿舍门口大厅的人来人往。宿管阿姨把她热情地迎接到坐在窗口后面的一张长桌前，招呼她，快来快来，我们坐着慢慢说。江月顺势在她旁边坐下，长桌面上就是昨天江月晚上见过的宿舍登记表，墙面上则是挂着一排排的钥匙，按照宿舍编号整齐排好。江月注意到414的位置上也挂着2把钥匙，他扫了一眼钥匙的位置，又若无其事地收回目光，笑眯眯地坐到宿管阿姨旁边，张嘴就是夸奖，姐姐，你刚才站起来，我才发现原来你身材也很好啊。真的吗？宿管阿姨惊喜地瞪大了她没有任何眼白黑洞洞的眼珠子，又低头看了看自己，脸上是抑制不住的笑容。是啊，江月主动牵起她的手，你看这腰，这胸，可惜。她面露难色，可惜什么？宿管阿姨赶紧追问，可惜你这件衣服版型太普通了，所以完全没有凸显你的身材优势。说着，她往身后的衣柜望了望，要不姐姐你试试其他的衣服，我帮你看看什么款式合适。宿管阿姨一听就激动地拍起大腿，我也觉得这件衣服太旧了，等等，妹妹，你给我参谋参谋。说着，她就起身到衣柜里去挑选衣服。江月也顺势站起来，宿管阿姨一头埋进衣柜里面，弓着腰一件一件地翻找着。江月扭头看向挂钥匙的方向，看准目标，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就取下了414寝室的钥匙。与此同时，宿管阿姨的头猛然转了180度，漆黑的眼眶盯着她，下一秒咧开笑容，露出猩红的口腔，妹子，还不过来跟姐一起选？来了来了。江月弯起眉眼，甜甜地走过去，顺手把钥匙揣进衣服里面。呼，吓死我了，刚才差点以为要被发现了。月月心态真稳，是我已经要吓得腿软了，就只有我发现月月老婆刚刚那一手超级快吗？我也发现了，这是练过的吧？1秒不到就拿到了，我都没看清楚。别说，江月确实练过，演戏这些年他演过多少角色，就专门学习过多少技能。当初网友都夸他敬业，江月一直觉得这只是他的本职工作而已，更何况他喜欢学习各种新奇事情的探索过程。等等，镜头怎么又变了？快给我看我老婆，这边的场面也好刺激啊。此时的直播间镜头忽然一转，变成了一间狭小的厕所隔间，隔间里全是猩红的血液，里面散乱地丢弃着断裂的尸体四肢，正中间是3颗重叠的人类头颅，眼神不甘地盯着镜头的方向。黄灵叶瞪大了眼睛，被眼前的画面吓得一动不动，心中大喊救命。为什么他会在厕所？还是和白天的事情有关。白天的时候，林夕在铃铛道具的提醒下及时离开厕所后，再次小心踏进去的时候，厕所里面重新变得正常，只是一起进去的几个玩家已经消失不见，就好像他们刚才踏进的是另外一个被隔绝的空间。因为即将上课，林夕没有继续浪费时间，就跑回了教室。等晚上放学和黄灵叶、林东2人分享了白天的事情之后，他们3个一致决定再次去探索一次厕所。于是在凌晨12点放学后，3人没有回寝室，在外面等了一会儿，等人都走得差不多，他们才重新进入1楼厕所。在踏入厕所的时候，果然又如同白天那样陷入漆黑。厕所门口的那面镜子不知怎么有了裂痕，没有白天突然出现的脸色惨白的女诡异，也没有林夕白天听见的哭声，只有隐约的血腥气。林东不知道从哪里掏出来一只手电筒，按照林夕的指示，走到白天亮着红光的厕所隔间，就是这个位置。林夕指了指。黄灵叶见状往前一迈，想也不想就冲上去把隔间门推开，然后就有了开始的精神冲击。黄灵叶因为是推开门的那个，距离最近，3颗头全冲着他张开嘴。幸好林东和林夕反应快，一人把被吓傻的黄灵叶拉开，一人负责解决那3颗头。这个叫林夕的女玩家也挺厉害的。等解决完之后，黄灵叶心有余悸的吐槽，为什么我这么倒霉？所以你为什么要自己跑去开门？林夕翻了个白眼，又看向地上散落的尸体，仔细辨认是白天和我一起进厕所那3个人，看样子是刚刚诡异化。林东冷静地得出结论，在副本中枉死的玩家有时候也会变成诡异，他们不甘心自己无法脱离副本，往往对同样是玩家的人类有更深的恶意，所以
刚刚看见他们才会主动攻击，也就是刚诡异化，实力一般，只能对付一下手无缚鸡之力的废物。林夕意有所指的看向旁边的黄灵叶，黄灵叶自知理亏，没有说话。三人在残肢中很快寻找到一个粉红色的硬皮笔记本，几人立刻凑到一块查看笔记本上的内容。今天是入学第一天，开心，希望能交到好朋友，好好学习。这是个日记本，林夕摸了摸下巴，继续往下翻。室友看起来不太友好，为什么室友总让我去做事情？为什么？我做错了什么？我根本不认识他，他们是恶魔，是混蛋，是披着人皮的怪物，我恨他们。为什么？为什么我连反抗都做不到？我恨我自己。再继续往后，笔记本上原本黑色的字迹变成了红色，像是混合着鲜血写下的，整整几页全是触目惊心的死字。笔记本的主人应该是被霸凌了。林东表情看起来格外冷静，说不定是人心，他杀了那些室友吗？还是说他反杀了？倒是林夕一脸愤慨，气死我了，气死我了！什么破剧情？希望人心能反杀。就在这时，厕所门口突然传来玻璃碎裂的声音，紧接着就是一阵仓促的脚步声。三人想也不想，拔腿就追了上去。顺着黑影的方向，他们一路跑出教学楼，来到了旁边的小树林。林子里黑漆漆的，只有悠悠的哭声。黄灵叶不自觉恐惧的搓搓手臂，跟着哭声，三人很快就看到一个抱腿坐在树下哭泣的女生。女生抬起头，眼眶通红。如果江月此刻在这里，就会认出，这就是他在天台遇到的那个女生，也是给他留小纸条引他来小树林的女生。可惜林夕三人并不知道，他们小心打量了一下女生。林夕同样身为女生更好说话，她关切地问：那个，你没事吧？女生摇摇头，抹了把眼泪：我没事。是不是有人欺负你？林夕心中有了猜测，试探地问道：你叫什么名字？女生弱弱地抱着自己，小声道：我叫人心。弹幕在此时疯狂刷起问号，假的吧？林夕三人却露出惊讶的表情。你是人心？在江月的彩虹屁下，宿管阿姨换了好几套衣服，最后终于心满意足的换上了一套花里胡哨的套装。江月还顺手给她的头发做了个造型，别说，看起来比之前居然真的顺眼了不少。妹子，姐真是太谢谢你了。宿管阿姨满脸感动，以后你就是我亲妹妹。谢谢姐姐。江月笑得又乖又甜。时间不早了，我要回去休息了，下次我们再聊啊。宿管阿姨依依不舍地目送她上楼，满眼慈爱，高兴地哼了着歌，原地转了2圈，目光在触及到墙壁上挂钥匙的地方迟钝了一瞬，又很快移开视线，拿出镜子，美滋滋地把自己看了又看，咿咿呀呀地唱着，正是姹紫嫣红好春色。自家妹子当然要宠着，她什么都没发现。江月则是脚步轻松地走上楼梯，楼道还是一如既往的漆黑，丝丝缕缕的哭声不知从何而来。414却出乎意料的安静。江月扭头看向紧闭的414，食指摩挲了一下口袋中的钥匙边缘，还是打开了415寝室。回到415寝室里，3个室友已经蹲在床上，看见江月回来，几双黑洞洞的眼睛齐刷刷看向他。李欢的脑袋率先从床上蹦下来，语气惊喜：月月你可算回来了，我们都担心你出事了。 TT。 月月身上怎么都是诡异的味道，是不是有鬼要欺负你？张美凑到他身边，眼睛睁得大大的，张丽则是眉头都皱在一起，哭起来的时候头发乱飞，都怪我们太弱了，保护不了你，我们都不敢从寝室出去。这就对了，张美他们同为诡异，却也是学生，所以不敢在晚上离开寝室。可今天那个女生却留下纸条让他大晚上出门，不是想害他是什么？我这不是没事吗？江月在3个哭唧唧的诡异面前转了个圈，表示自己真的没事。他摆摆手，我就是和宿管姐姐聊了会儿天。听见这话，李欢3人震惊地盯着他。宿管姐姐？对啊，宿管姐姐说以后就当我是亲妹妹。江月笑眯眯道，还说以后要是有事就找她。3个诡异互相看了看，两眼放光地盯着江月。那个月月，要是以后我们不小心惹了宿管阿姨，放心，我跟姐姐说一下就行。江月大手一挥地保证道。吹牛而已，反正没2天他就要离开副本，到时候他们真有事也不可能从游戏里出去找他。3只天真的诡异眼睛更亮了，他们就说他们的新室友果然是天使吧，在3位诡异室友面前夸下海口。江月准备去洗漱一下，不知道还要在副本里面待几天，他总不可能不洗澡。幸好今天学校统一给转学生发放了幸福中学的校服。江月带着东西进了浴室，打开水龙头，原本清亮的水慢慢变成鲜红的颜色，发出阵阵腥臭味，昏黄的灯光开始闪烁着红色，一堆黑色头发从下水道钻出来，逐渐往江月的脚边蔓延。他默默关上水管，一把抓住那团头发，用蜡烛点了一下，很快就听见隔壁传来一声尖叫，那头发很快缩了回去。李欢几人赶紧敲浴室门，月月你没事吧？隔壁那几个太过分了，居然敢欺负我们的人。没事，江月赶紧打开门安抚他们。什么没事？
要是他们再敢乱来，我们必须找他们理论一下。李欢愤愤不平，张丽和张美也齐齐点头，就是，你是我们的猎物，他们这么做不合规矩。猎物？江月挑眉，不对。张美发现自己说错了话，赶紧疯狂摇头，不是猎物，月月是我们的好朋友，可能也就最开始当成了猎物，但是现在绝对是他们的小天使。江月知道他们三个现在不会对他做什么，倒是发现他们语气中的奇怪之处。要知道，昨天三人提起隔壁时可是很恐惧的，哪有现在这副嚣张的模样？虽然那时候是白天，但是看现在的模样，他们随着副本时间的变化，也在逐渐觉醒诡异的记忆。你们今天不怕隔壁的那几个了吗？江月试探地问道。我们什么时候怕他们了？李欢一脸疑惑。张美倒是立马明白了江月的意思，解释道，我们说的隔壁是416的那几个，也不知道是不是他们今天寝室里的新室友不在，居然跑来吓你。416的新室友，江月没有印象，但是说是新室友，那肯定就是玩家。这个时间不在寝室，也不知道是白天出事了，还是去找线索了。不过是萍水相逢的陌生人。江月没有思考太多，而且414那几个人今天晚上不知道又偷偷跑哪里玩去了，现在根本没在。张丽在旁边补充道，我们可不敢找他们几个的麻烦。提起414的几人，他们三个不约而同缩了缩脖子。江月却在瞬间得到重点信息，414寝室现在没有诡异在，难怪他回来的时候414那么安静。不管那几个诡异现在去什么地方了，但显然现在就是他探查414的最好时机。江月看看房门，又扭头看看三个围着他一脸关切的诡异，他弯唇笑了笑。对了，我想起来我还有一件事情忘了和宿管姐姐说，我先去找她说一下。听见江月提起宿管，三人当然不敢再问什么，只是殷切地冲他摆手，那你早点回来啊。关上415的房门，江月再次站到了414的门前，这次他没有犹豫地掏出钥匙，咔嗒一声锁被打开，江月缓缓推开门，扑面而来是一股劣质的香水味，混着浓重的腐臭味，气味令人作呕。他最受不了的就是这种类似臭味混合着香水的味道，比单纯的香味和臭味都更让人难以接受。江月忍着恶心缓缓走进去，反手先将门关上。他没有开灯，从阳台处照进来的月光可以隐约看清房间里面的情况。414里面的格局和隔壁415差不多，同样是4张床，上床下桌的配置，其中靠近厕所的2号床看起来格外显眼和破旧，椅子是坏的，桌面上、衣柜上和墙壁上都被人泄愤似的用红色颜料画了大大的叉，还有一个个类似于诅咒的死字。桌椅板凳上有一层厚厚的灰尘，似乎已经很久没有人打扫过了一样。江月猜测这应该就是人心曾经的床位。他打开衣柜和书桌的抽屉，里面明显已经被人乱翻过，东西乱七八糟的散落着。在人心失踪之后，寝室里面剩下的3人不管知不知道他的去处，按照他们平时对人心的态度，回去乱翻他的东西也很正常。再说学校知道人心失踪，也不可能不查看他的东西，虽然心知里面有用的东西可能已经被拿走了，但江月还是不死心的仔细查看了一番，没有看到任何类似日记一类记录的东西，有种果然如此的想法。就在江月弯腰查看衣柜下面的时候，一道亮光闪了一下他的眼睛，这时江月顺手摸过去，在衣柜最角落的位置发现是一面特别精致的小镜子，大概是他刚才把所有衣服往外面翻，才将这面镜子给露出来，又被月光反射了一下。镜子大概只有半个手掌大小，背后雕刻着特别漂亮的花纹。江月翻找人心的东西时就分析了对方的性格，他的衣服多是朴素的颜色，几乎没有任何装饰和花纹，连笔记本都是特别朴素的灰色。他不像其他15、16岁的女孩那样喜欢花里胡哨的小东西。这个镜子不太符合人心的风格，像是别人送给他的东西。人心现在到底在哪里呢？你说你是人心？黄林业有些不可置信的看着眼前眼眶通红的可怜少女，忍不住上前询问。女生害怕的往后缩了缩，怎么了？你们认识我吗？你不是失踪了吗？黄林业挠挠头，满脸不解，心中也暗自嘀咕。而且他们的任务是找到人心，按理说现在任务就应该完成了。林东和林夕则是站在旁边面无表情地审视着他。我是被他们杀死了。自称人心的女生提到这个时，脸上露出怨恨的神色，她的眼睛流下2行血泪。他们把我分成一块一块，幸好我重新醒了过来，可是他们还是不放过我。林夕往前走了一步，弯着腰放轻了语气，有什么我们可以为你做的吗？他们把我的心脏藏起来了，我的心脏蕴含了我全部的力量，所以我现在很弱，打不过他们。说到这里，任心眼神渴望，你们能帮我找到我的心脏吗？好，我们可以帮你。林夕想也不想就点头答应。任心破涕为笑，谢谢你们，等你们找到心脏可以来天台找我，我会在那里等着你们。说着他的身影逐渐消失。黄林业恍然大悟，原来他还少了心脏，怪不得我们找到了他任务也没有提示成功。
林夕对他翻了个白眼，蠢货，说着转头就和林东往外走。黄林烨小跑跟上，什么意思？难道你说他是骗我们的？说到后面，他压低了声音，不管怎么说，先把心脏找到吧。三人说着话走出了小树林，耳边突然传来古怪的脚步声，那脚步声不像是一人发出，而像是一群人，有着奇怪的节奏感，咔嗒咔嗒，好似关节运转发出的令人牙酸的声音。林夕和林东赶紧拉着黄林烨躲回小树林，使用道具隐藏了三人的身形。从小树林往外望去，就是教学楼前那个破旧的小花园，以及通向学校四面八方的道路。路上很远才会有一盏微弱的路灯，此时可以看见路灯下有黑影慢慢从地上聚集后站起来，很快变成人形模样。那人转动了一下关节，扭过头来，脸上居然没有任何五官，而在他的前面还排着许多这样的人，他们整整齐齐列成一队，在队伍最前端则是一个高大的身影，左右两侧跟着一男一女两人，叽叽喳喳似乎在说着什么。突然为首那个声音扭过头来，好像直直看向一楼厕所的方向。林夕三人头皮一个激灵，有种似乎被发现了的错觉，那种感觉是前所未有的恐怖，他们好像马上就要死掉了。裴离闻到了小虫子们难闻的味道，表情愈发阴沉，他想月月了，只有月月是香香的。于是在林夕三人恐惧的神色中，裴离扭过头转身离开了。刚刚还站在裴离旁边眼睁睁看着他全程表情阴沉，最后转身就走的张文不明白他怎么突然就走了。老大今天怎么这么恐怖？我刚在他旁边一直打哆嗦。张文表情不解，好好带着人巡逻吧，反正老大今天已经注入过死气了。陶陶看着裴离离开的方向，心中了然，老大还能去哪？肯定是去找转校生了，他超爱的好吗？想到这里，陶陶嘿嘿笑了两声，一脸荡漾的拖着脸，激动的跺脚。张文听见陶陶的怪笑，扭头看他，表情无语。你什么表情？这么恶心？陶陶闻言扭过头不理他，谁懂啊，近距离磕 CP 的快乐，反正他都不能碰到香香软软的漂亮转学生，还不能磕点 CP 娱乐一下吗？忽然耳边传来细微的声音，陶陶原本荡漾的表情一凛，阴森森的笑起来。看样子有小虫子出现了，今晚的捕猎游戏开始了。江月把小镜子拿到手里反复观察，也没看出别的特别之处。不管那么多，他先塞进自己衣服口袋里，接着他把翻出来的东西还原，又去检查了其他3个床位。开门时闻到的劣质香水味就来自这里。他们的桌面上倒是摆着各种精致漂亮的小玩意。江月翻了一通，在2本书中间发现了一个粉色的信封，他没急着看，同样塞进衣服口袋里。接着江月就没有找到有价值的东西了，他们3个连书上都是干干净净，跟新的一样。最后进浴室看了一下，和415没有什么区别，只是洗手台上的镜子被取了下来。浴室里同样带着股又香又臭的味道。江月只在里面待了一会儿，就觉得脑袋发昏，赶紧离开了414，回到415李欢3人还在眼巴巴等他。月月，你和宿管阿姨说完事情了吗？江月看他们好奇的模样，没有如他们的愿满足他们的好奇心，而是带着换洗的衣服再次回到浴室，先查看了那封信的内容。亲爱的星星，或许你认识我，也或许你不熟悉我，容我自我介绍一下，我是4班的程阳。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我就被你吸引了。你是一个善良的女孩子，越是关注你，我越是能发现你的闪光点。你绝对不是什么不起眼的灰尘，你是我眼中闪闪发光的星星。程阳，不出所料，这是一封情书，还是写给人心的情书。上面很多内容都被人恶狠狠地划掉，还用红笔在上面画了一个又一个的叉叉，尤其是人心的名字，更是被划烂了，只能隐约辨别。江月瞬间想起传闻中和人心一起私奔的4班男生，难道就是这个叫程阳的男生？人心很可能从来没有看到这封信，直接到了某个室友手中，然后成了他被欺负的原因之一。江月大概在脑海里脑补出了几个人之间的关系，把信重新小心地收了起来，再次打开水龙头，这回里面的水没有再变成鲜血。江月也不介意刚才水龙头可能被污染过的事情，仔仔细细把自己洗了一遍，才推开浴室的门。李欢3个没有再说话，不知道什么时候回到床上躺下了，一股强烈占有欲的热切目光聚集在他身上。江月心中突然升起一股古怪的感觉，他压低了声音问：你们都睡了吗？没人回他，他又小声嘀咕了一句：看样子都睡了。接着若无其事爬上自己的4号床，安静地躺下。在他呼吸逐渐平缓之后，一双冰冷的手紧紧环住了他。低幼的男生在他耳边反复呢喃：月月，好想你。是裴离的声音，果然是他。狗男人。江月闭着眼睛，心里没有任何意外，除了裴离，没有诡异会用那种变态一样的眼神看他。幸好他当时为了演睡觉状态演得像，特意学习过怎么把自己的呼吸频率调得和睡眠时一样，不然怎么能发现裴离这个狗男人居然大晚上来爬他的床。裴离冰冷的手仿佛2条蛇一般缓缓爬到他的腰间，
缠绕猎物似的将他紧紧环绕。他的鼻息也是冰凉的，凑在江月的脖颈间，像只小狗在反复嗅来嗅去，时不时伸出舌尖轻咬舔舐。裴离病态地盯着江月的睡颜，不知饥渴地反复触碰他的皮肤，好香，好喜欢。明明在江月没有出现之前，他是很享受那种猫捉老鼠的游戏。或许是因为无聊吧，看着那些小虫子，以为获得了希望，又被斩断希望，还能勉强让他获得一些快感。他和其他诡异不一样的地方在于，他对人类的血肉是没有任何渴望的。在他看来，人类的血是腥臭的，皮肤和骨架是恶心的，只有在血液绽开那瞬间有开花一般的美感。还有他们露出恐惧和绝望的眼神时，勉强有点意思。直到江月出现，他的全身上下乃至灵魂都透着香味，皮肤是温热且柔软的，嘴唇是漂亮且香甜的，就连他心脏跳动的节奏和血液流动的声音，对裴离来说都是让他疯狂想要占有的东西，想要占有却没有暴力的想要破坏。这对裴离来说是格外新奇的体验。裴离很清楚，这不是什么劣质的道具带来的效果，不是没有玩家尝试在他身上使用道具，他只会觉得厌恶。可江月是完全不同的，仿佛他只要出现就足够吸引他。今晚明明是和每天都差不多的时间，可是他想起离开江月就浑身烦躁，最后闻到那些小虫子们的味道时还是没有忍住，迫不及待来找他了。月月，我的，裴离小声病态的呢喃着，象征着力量的黑色雾气再次从他身上溢出，缓缓爬上他的身体。李欢三人已经被吓得再次在阳台上互相哭唧唧的抱成一团。因为闭着眼睛，江月的其他感官愈发清晰，他能感受到裴离舌尖的如湿，还有反复被摩擦的皮肤。突然就明白，今天早上起来时的感觉根本就不是梦。裴离这个狗男人在昨天晚上就已经爬过他的床了。江月现在确定他确实惹上了一个小变态，不过小变态还怪可爱的，嘴巴里面嘀嘀咕咕，还哼哼唧唧的舔他。不知怎么就让江月想起小时候曾经养过的小狗，也可能是因为对方是只帅诡异。毕竟想想，如果裴离长成其他诡异那副模样，他肯定忍不了。这个看脸的世界就是这么现实。江月承认他就是单纯的好色。本来江月以为按照裴离这个粘人的模样，他肯定难以入睡，可是谁知道被裴离蹭着蹭着，他竟然真的有了睡意，不知不觉睡了过去。江月很清楚自己是在做梦，他好像被关在一个黑色的空间，周围都是漆黑的，只有面前是一面巨大的玻璃。玻璃那头，他看见一个长相清秀的女孩子带着憧憬进入学校，却被同寝室的3个女生欺负。她的成绩可能并不是那么优秀，长相也并不是那么漂亮，性格内向，所以很少被人注意到。开始他们只是在她路过时会聚集在一起发出怪笑，后面就开始演变为冷嘲热讽，要求女孩子帮他们带东西洗衣服，到后面变成了谩骂和拳脚相向，最后变成了鲜血，整面玻璃好像都变成了猩红的血色。江月看的拳头都硬了，他知道那个女孩是人心，裴离告诉过他，每个人的命运都是注定的，更何况这是梦，是已经发生过的事情。江月只能当一个观众，隔着血色的玻璃，他听见人心呜呜的哭声。他躺在地板上，胸膛被剖开，四肢被不规则的暴力折断，他就这么孤零零的被扔到了那里。他在问为什么，他做错了什么，为什么没有人能救他。人心，你没错。江月语气坚定而温柔，也不管他有没有听见，你也是星星，是别人眼中的星星，也会有人注意到你，你也在闪耀。江月在衣服里掏了掏，竟然真的摸出来那封粉红色的信封。你看，有人看到了你。一只苍白的手出现在玻璃的另一头，江月隔着血色玻璃看到了那侧脸色清白的少女，两人的手隔着玻璃交汇，粉红色的信封到了人心的手上。他打开信封看了一会儿，漆黑的眼睛闪过水光，玻璃那边的红色血雾好像越来越浓，到最后将那边的人心整个吞没。在消失前，他嘴巴张张合合，似乎在说些什么。江月听见叮咚一声，一个金属的小牌子掉落在地上，他弯腰捡起来，居然又是一把钥匙，钥匙圈上还带着个沾血的拍子，上面写着美术室。第二天从床上坐起来的时候，江月的旁边已经没有了裴离，他身上的皮肤依旧光洁白皙，昨晚的一切好像都没有在他身上留下任何痕迹。江月想起他做的梦，低头发现手心里果然多了一把美术室的钥匙，而他原本折叠放进衣服口袋里面的粉红色信封已经消失不见，看样子昨晚那个不只是梦。江月陷入思索，李欢三人这时候又摸着黑眼圈从阳台站起来，语气惊诧，怎么回事？我们又梦游了吗？江月想起昨天早上他们也说过类似的话，现在总算是知道了到底是怎么回事。他们3个分明就是被裴离给吓到阳台去的。江月在心里骂了几句，裴离不要脸，脸上带着关切的笑容，是不是你们这几天太辛苦了？听说白天压力太大的话就会梦游。可能是李欢恍然大悟，
都怪破学校天天布置那么多作业。说着就开始和张美、张丽两姐妹一起吐槽学校不做人。中学生骂起学校，马上就有了共鸣。江月在旁边微微一笑，深藏功与名。今天出门的时候，江月再次和昨天早上一样遇见了林夕，只是她看起来状态十分不好，面容憔悴，唇色发白，走路的时候脚似乎有点不自然。这是怎么了？江月自然地走到她旁边，随口问道。林夕一脸疲惫，别提了，昨晚出去探查情况，结果遇到一堆诡异，要不是领头那个突然离开，我估计都回不来了。就这样还损失了我2个 B 级道具，这次亏大发了。江月一听这话，心里庆幸自己昨晚没有随便出门，他一个新人身上又没有 B 级道具，谁知道会遇上什么。至于鬼见鬼爱光环，江月至今不知道它发挥作用的机制是怎么样的，也不敢随便赌。那你怎么回的寝室？江月歪头问他。从阳台爬上来的林夕这时候倒是得意一笑，咱也是练过的，这是和裴离一个路线啊。江月在心里嘀咕。两人边走边说，因为只是点头之交，互相暴露的信息也没有太多，很快就到了寝室门口。江月照常和宿管阿姨打了招呼，扭头对上林夕震惊的眼神，歪歪头，怎么了？你怎么跟宿管阿姨关系那么好的？林夕语气羡慕，我和她说话她差点吃了我。她说的吃是真正物理意义上的吃。林夕见过江月和宿管阿姨的互动之后，尝试着接近过一次宿管阿姨，结果对方的脑袋瞬间膨胀几倍，嘴巴裂开到耳后，露出腥臭的口腔，一口就要吞掉它，吓得林夕当场逃跑。现在看见宿管阿姨都还有心理阴影，我觉得她们都很可爱啊。江月笑眯眯地弯起眼睛，虽然长相各有不同，但是都很漂亮不是吗？至于鬼见鬼爱光环，这是她的底牌，当然不准备告诉任何人。确实是各有不同，但是各有不同的丑和吓人吧。林夕听着江月轻松的语调和甜甜的声音，突然不明觉厉。江月该不是变态吧？林夕大为震撼，一晚上没见到月月老婆，想死了，呜呜呜。主要昨天晚上学校里面到处都是追捕，剧情太多了。其实林夕他们3个就很像主角团配置，我还是喜欢看月月和 boss 谈恋爱的剧情。怎么了？感受到林夕的动作顿住，江月歪头看他。江月的脸是那种标准的甜妹长相，五官没有一处不精致，眼睛又圆又亮，看起来像个精雕细琢的洋娃娃。他歪头看过来的时候，林夕一个女生都忍不住心动，太可爱了，谁不想拥有一个这样漂亮可爱的洋娃娃呢？林夕赶紧在心里摇摇头，错觉，这么漂亮的女孩子怎么可能会是变态呢？他赶紧笑道，没什么，等等，那个是……林夕转过头，在不远处，身穿校服的挺拔身影抬起头，冰冷的视线扫在他身上。林夕忽然有种昨晚被为首的诡异注视的恐怖感觉，他身子抖了抖，露出警惕恐惧的表情。难道是由于时间往后推移，诡异们白天也会像夜晚那样主动捕猎玩家了吗？林夕被自己的推测吓了一跳，赶紧扭头看向江月，我们……然而江月只是冲他摆摆手，林夕，我朋友来找我了，你先去教室吧。说着他就小跑到裴离面前。今天他也穿的幸福一中的校服，两人长得都很好看，明明穿着和其他人一样的校服，偏偏洗他俩站在一块儿，就跟穿了情侣装似的。下一刻，那个男生似乎察觉到什么，淡淡往他的方向一瞥，带着可怕的警告。他一下子就腿软了。林夕现在无比确定，这个男生就是昨天晚上最可怕的那个诡异。可是江月怎么会和他走得那么近？林夕远远看着，江月仰着头，似乎和对面的男生说了什么。男生低头勾起嘴角，把手里的塑料袋递给他。怎么还有点甜呢？林夕心里升起莫名的感觉，嘴角不自觉往上扬。哈哈，邢林夕是在演我吗？嘴角不自觉上翘。林夕磕到了，羡慕林夕可以近距离磕 CP， 小情侣实在是太甜了。什么小情侣？明明就是好朋友。今天早上吃什么？江月注意到裴离目光看向林夕的方向，笑眯眯地问他。裴离果然回过神来，是豆腐脑。你怎么知道我想吃这个？江月表情惊喜，和他并排着边走边吃。裴离专注又热切地看着他，再没了其他存在。白天和江月推测的一样，果然变得更加危险了。才到第2节课，整个学校就已经到处都是血腥的气味。江月趁着下课出走廊的时候，发现像是那些原本白天变成正常人的诡异们，此时竟然也隐约有了诡异的模样。不难想象，恐怕过2天白天和夜晚不会再有区别，整个幸福一中会变成诡异们的大型狩猎场。好在江月在一班，有裴离在，那些诡异们除了偶尔投来觊觎的目光，根本做不了什么。但他心里清楚，要加快进度了。江月想到他昨晚在梦境中得到的美术室的钥匙，但他现在连美术室在哪里都不知道。阿纪，你知道美术室在哪里吗？江月笑眯眯问他。裴离作为学生会会长，不可能不知道这个信息。裴离一只手还捏着他的左手把玩。
眼神专注又热切地盯着他。闻言眼睛半眯着，变成了审视，带着浓浓的占有欲和威胁。月月问这个做什么？就是上课上的有点无聊了，随便问问。江月语气随意，好似完全没有察觉他的变化。他眉眼弯弯，带着点期待。而且我还挺喜欢画画的，说不定可以画一张咱们两个的画像。裴离的眼睛瞬间亮起来，刚才的阴郁一扫而空。月月是要是我礼物吗？江月笑着肯定道，对呀，毕竟我们是最好的朋友，互送礼物也很正常。裴离只觉得格外幸福，他郑重地看向江月，眼里是不加掩饰的炽热爱意。我也给月月准备了礼物，很快你就会看到了，相信我，你一定会喜欢的。来自诡异的礼物。江月想起第一次见面时，裴离就说要送给他的心脏，他实在不敢想象，在副本里面待上7天，裴离能送给他什么？看来得赶紧完成任务，离开副本。心里这么想，江月对他扬起笑脸，那我真是好期待呢。月月，你真好。裴离热切地盯着他，没等他说话，就低头在他唇上亲了一口。想到昨晚他偷偷爬床后，跟小狗似的反复亲来亲去，江月总算知道他的动作怎么这么熟练了。不是说了不要随便在外面亲亲吗？江月微微斜眼警告地看了他一眼，他立马委屈巴巴地瘪嘴。漂亮的少年眼光潋滟，眼睛微微垂着，纤长的睫毛遮住他的神色。不是，这谁顶得住啊？江月有理由怀疑裴离是故意在色诱他，这家伙根本不是什么单纯的小白菜，估计是发现每次装可怜就能让他心软，才故意这么拿捏他。哼，他可是十分有原则的人，说了不亲还是可以亲亲的。对不起，是敌人太强大。江月主动把自己的唇送上去，裴离眼睛瞬间亮起来，抱着他又啃又舔，直到江月哼哼唧唧表示不要了，他才逐渐松开，把头埋在他白嫩纤细的颈窝。明明是个将近1.9米的大高个，却好像对自己的体型没有正确的认知，试图把整个人窝进江月怀里。月月，不要离开我，等我把礼物送给你，你就再也不能离开我了。他呢喃的声音很小，江月没有听清楚，不然他高低得问清楚到底是什么礼物。被迫被裴离按在怀里轻轻捏捏了大半天，江月只觉得痛并快乐着。他不知道的是，此时其他玩家也处在水深火热之中，只不过是另外一种意义上的水深火热罢了。从副本第3天开始，幸福一中里面的普通 NPC 们似乎也逐渐苏醒了属于诡异的意识，本来还算正常的上课时间也变得越发怪异。此时的5班里，生物课正式开课，脸逐渐腐烂的生物老师站在讲台上，满含恶意的眸子微微弯起。今天我们来学习人体结构课，需要一位同学担任模特，不知道谁可以报名吗？教室里面一片死寂，还活着的玩家只剩下7个，他们全部缩着脖子，跟鹌鹑似的。但即使再不情愿，还是有人被选中了，是一个戴着眼镜、个子不太高的男玩家。他自从被叫住名字，只是就面露恐惧，哆哆嗦嗦上台之后，生物老师贪婪的目光在他身上扫视一圈。今天学习的是大脑的构造，就麻烦这位同学贡献自己的大脑了。生物老师脸上带着恶意的笑容。那个男玩家意识到不对劲，立马就想逃出教室，可惜一把被老师抓住。这位同学太不听话了，身为学生怎么能拒绝老师的要求呢？他说着，下一刻就徒手掰开男玩家的脑袋，露出里面红白相间的脑花。男玩家的眼睛还停留在惊恐之中，却已经失去了光芒。开吃了，这学校副本也吃得太好了，想我当初可没有真人模特上阵。该说不说，这个副本对于普通玩家的难度也太大了，别说找线索，能不能正常活着都是问题。之前直播间视角好像也对准过几个找到部分线索的玩家，不是完全不能玩。人心是女生这边找线索更有优势吧？别忘了同样失踪那个男生，他那边的线索也不少。糟糕，我要长脑子了，还是让我去看看小情侣谈恋爱吧。TT 弹幕讨论的热烈，此时的5班课堂却格外诡异。生物老师掏出男生的脑花，这样才乖吗？同学们感谢这位新同学为我们的学习做出的贡献，但明明在白天应该是人类状态的同学们，却丝毫不觉得此刻的情况不对，反而听从老师的话齐齐鼓掌。台上是男玩家还在残留恐惧但已经被掀开的脑子，台下皮肤逐渐腐烂的同学们直勾勾盯着台上的尸体，整齐僵硬的鼓掌。台下的黄灵叶哆哆嗦嗦看着这恐怖的一幕，还得艰难地跟着鼓掌。他确实经历过2个副本，但那2次都是地级副本，他运气好，又有进副本前高价买的道具，到出副本都没有鬼。谁知道这个 A 级副本会这么恐怖啊 ？TT， 他现在退出还来得及吗？林夕同样是5班的学生，他面对这样的场面也面露不适，但还是在心中分析现在的情况。进副本就说了，他们只是学生，学生就是要做学生的事情，听老师的话也是一项。刚才老师提出让玩家把脑子掏出来，玩家也只能照做，否则就是违反校规，这就直接形成了几个几乎逼死的局面。这就是 A 级副本的难度吗？在任务之外，难度来自于副本本身的设计。
这里到处都是杀机。想到昨天夜里被诡异追杀的场面，林夕的脸色更加难看。现在才副本第3天，就已经出现这种完全无法反抗的死局。这种情况，想在副本里面存活7天根本不可能，甚至谁都不知道到明天第4天的时候，课堂会变成什么样。看样子必须尽快找到人心了。可是他们又不能逃课去查找线索，否则就是触犯校规，不得不时时刻刻陷入诡异的抓捕。这几天有好几个玩家都是因为逃课，被全校的诡异通缉，根本藏不了多久。晚上也到处都是危险。林夕不知怎么想到被分配到一班的江月，听说那可是连这些诡异们都害怕的一班，他居然能在那里面上课几天还好好的，也不知道是通关过多少次副本的大佬，难不成他已经通关过 S 级副本吗？林夕暗自猜测，这也就能理解为什么他面对那些诡异们还能面不改色了。江月完全不知道自己已经快成了别人心中的超级大佬一样的存在，被裴离按着亲了许久，他才终于如愿被带到了艺术楼。这次他没有再冠冕堂皇拿着要好好上课当借口，江月明显能感觉到这几天诡异的课堂越来越符合诡异，偏偏他又是个不管学什么都很认真的性格，一些奇怪的属于诡异们的知识就这么不知不觉钻进了他的脑子。现在再让他做第1天那张试卷，他估计能得满分。这课再继续上，他都要混成专业诡异了。艺术楼怎么这么安静啊？平时没有同学吗？江月踏上艺术楼的楼梯，好奇的四处张望着。此时明明还是白天，但幸福一中的天已经暗下来，艺术楼里更是格外寂静。楼道里似乎有厚厚的灰尘，好像许久没有人来过。裴离牵着他的手，侧头目不转睛的看他，顺便解释，之前艺术楼有间画室着火，后来学校觉得不吉利，就基本不让学生上来了。不过偶尔学生会在这边组织活动，有同学申请的话，也能来这里练琴之类的。如果学生会其他人听见，裴离居然会给别人解释这么大一长串内容，估计会被物理意义上的惊掉下巴。可惜江月早就习惯了，他只抓住了重点，画室着火，他直觉和人心有关，不然也不会给他留下一把钥匙。裴离没有回答他的问题，反倒是似笑非笑的看着他，一副看穿一切的模样。月月，你说过要永远和我一起的。对啊，我就是好奇随便问问而已。江月面不改色，但是他又不可能在副本里面停留一辈子，不是他撒谎，要怪就怪诡异游戏。江月完全没有欺骗诡异的心虚，笑眯眯的歪头看他，阿纪，你不相信我吗？当然不是，我最相信月月了，所以千万不要骗我。裴离深深的看着他，寂静的艺术楼中只剩下2人的脚步声。江月觉得裴离一直知道他在演，但有时候又觉得他是真的傻狗，这时候他就会良心有点痛。可惜一想到对方是个厉害诡异，他就没有良心了。2人很快来到画室，裴离黏糊糊的牵着他，好像刚才路上那短暂的沉默并不存在。月月，我们到了，画室里面什么工具都有，你要看看吗？画室被推开，里面的灯光亮起，角落里堆着画架，果然如裴离所说，不管是纸张还是颜料都很齐全，没有火烧过的痕迹，或者应该说，这并不是裴离提到过的被火烧过的那间画室，也不是梦里人心要他去的画室。他并没有表现出什么异常，心情颇好的挑选起画画工具来，搭好画架，江月端正的坐在前面，一副十分专业的模样。裴离捧着脸坐在他旁边，眼睛亮晶晶，带着炽热的爱意。月月真棒，居然还会画画，做什么都很厉害。小意思小意思，江月摆摆手。他坐在画架前，手上拿着炭笔，长长的黑发挽在后脑勺的，有几缕发丝垂落在脸侧，真的有种美女画家的意思。唯一的问题就是他不会画画。江月在进入演艺圈后，为了拍戏学习了各种各样的技能，曾经在出演一位女画家的时候，他也去系统的学习过一段时间的绘画，最后老师对他的评价是幸好他没有干这一行。后来那部戏拍完，剧组还特意放出他在拍戏期间的作品，被粉丝笑称为灵魂画手。他不死心，又持续学习了很久，始终没有摆脱掉这个称号。裴离看他没动，给出建议，要不画我们2个亲亲的样子吧，我想把这个画面永远留下来。他说着，脸上带着激动又兴奋的红晕。我考虑考虑。江月在脑海里回忆着什么颜色结构，脸上格外正经的给他点头。他抿着嘴，表情认真，漂亮如雨一般的睫毛眨呀眨。裴离没忍住，凑上去亲了他一口。接着在江月画画的时候，他时不时就要上去亲2下，美其名曰这是我给好朋友的鼓励。2人在艺术楼磨蹭到晚上12点，江月才画出来一个轮廓，画面黑漆漆的。裴离盯着看了很久都没看出来是个什么造型，但他在不变态的时候就是个。江月吹，无脑把他夸了一通，才提出送他回寝室。可是我想一口气把这幅画画完。江月眨巴着眼睛，满脸认真。他等了这么久，被裴离亲了一整天，等的就是现在。他可怜巴巴拉着裴离的手，这是我送给你的第1份礼物，我不想太草率了。画室外，张文和陶陶已经来等裴离了。裴离被他晃得心软，
还没说话，江月又凑上来，在他嘴巴亲了一口。你去忙你的吧，我画完就自己回寝室了。宿管姐姐会放我进去的。宿管姐姐，裴离斜睨他一眼。江月赶紧改口，宿管阿姨。裴离这才满意，按着他又亲了2口，深深看着他。那月月记得早点回去，别在外面浪费时间。江月总觉得他话里有其他深意，但是他脸上还是乖巧的笑容，仿佛什么也没听出来。放心吧。裴离捏了捏他的手，站起来往外走的时候，表情才阴沉下来。好烦，上班好烦，工作好烦。他想陪月月，不想离开他，越想越烦。谁能想到，兢兢业业当了那么久的副本 boss， 裴离也有讨厌工作的一天。门外，陶陶又激动的直跺脚，脸上带着姨母笑。嘿嘿嘿，好甜，嘿嘿。张文听见自己的搭档又开始发出怪笑，翻了个白眼。你是笨蛋吗？你才是笨蛋。陶陶不搭理他，继续看着画室里面的互动。懂不懂近距离磕 CP 的快乐啊？今晚下班回去，他就要怒写几千字的同人文。直到看见裴离站起身来，陶陶才低下头，让长长的头发遮住他疯狂上翘的嘴角。磕 CP 真香，要是下次能让他离江同学更近一点就好了。老大真是吃的太好了。等裴离带着2个小弟离开画室，江月又装模作样在画架前坐了10几分钟，确定人真的离开后，他径直走出了画室，脚步不停地往楼上走。他刚才在1楼看到过艺术楼的结构，在4楼还有一间画室，那应该就是被火烧过的那间。上到4楼，江月的鼻尖就萦绕着一股烧焦的味道，顺着味道往上走，他果然找到了一扇黑漆漆的门。画室的门紧闭着，江月掏出梦中人心给他的钥匙，插进去，旋转，咔嗒一声，门开了。嗨嗨，一股呛鼻的塑料和各种混合物燃烧后的味道扑面而来。江月刚推开门，就不自觉打了个喷嚏。被烧毁的画室里没有灯光，但开门后，走廊上昏黄的从门口照进来，可以大概看清里面的情况。墙壁是被火烧过后的漆黑，地上还有各种被烧毁留下的残渣，有些画架还没有完全燃尽。这是一间画室，里面都是易燃物，只要有丁点火苗就会让这里被烧成灰烬。可是这里面的东西并没有完全被烧毁，证明至少救火还算及时，连走廊外面其他的地方都完全没有被烧过的痕迹。这种情况下，学校为什么会因为觉得不吉利而封锁整个艺术楼？只是站在门口扫了一眼，江月就发现诸多不对劲的地方。他眉头微微皱起，没有直接踏进去，而是再次从衣服里掏出他从考场里面薅出来的白烛。从昨晚他烧鬼一头发的情况来看，这个白烛确实有点作用。等蜡烛点燃，江月举着蜡烛缓缓踏进画室。在踏进去的瞬间，一阵阴冷的风从他旁边穿过，身后是啪嗒一声门被再次关上的声音。从他的脚下，一团火升起，那火好像是突然出现的，火舌只是碰上他的脚底，就瞬间轰地贴着他的皮肤开始燃烧。皮肤传来真实的滚烫感，让人毫不怀疑继续燃烧下去。他的皮肤会被烫起一个个的燎泡，他的衣服和头发会燃烧，发出烤熟后的味道。有点饿了。江月眼睁睁看着快把他整个人包围的火焰，笑眯眯开口，能把火先灭了吗？不然他会有点想吃烧烤。烤猪蹄、烤五花、烤羊肉串、烤鸡腿、烤鸡翅，滋滋冒着油花，真的很香。火苗不甘心没有吓到江月，火势变得更大了些，他会感受到被生生烧死的痛苦，会眼睁睁看着自己的死亡。但是江月脸上依旧带着笑容，下一刻火焰熄灭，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一样。一张可怕的脸猛地出现，他的皮肤上全是流着脓血的被火焰烫出来的水泡，没有任何眼白的瞳仁里带着死气。江月冲他笑着打招呼，晚上好。南诡异预备的出场居然收到这样的反应，那张乱七八糟的脸上居然隐约出现一丝崩溃，不过很快就变成那副死气沉沉的模样。离开这里？那可不行，我是来找东西的。江月举着白烛，脸上带着笑意，眼睛弯起的形状很漂亮。他早就发现了，从在考场开始，诡异们从来不会直接杀人，而是会先让玩家产生恐惧，所以恐惧或许也是诡异的力量来源。就像刚才突如其来的火焰，一般人见到自己着火，体验到被火焰灼烧的感觉，肯定会变得无比慌乱。那么这时候虚假的火就会变成真正的火。这里没有你要找的东西，继续留下我会吃掉你的。南诡异脸色扭曲，眼神里是浓浓的警告。但江月连裴离都不怕，当然不会怕他。他笑了笑，是人心让我来这里的，你认识他对吗？南诡异听到这个名字，脸上隐约露出一丝恍惚的神色。人心，星星，他死了，他被他们杀死了，我没有救到他，就差一点点的，都怪我。南诡异的身体开始发生变化，他被火焰围绕着，身上的燎泡开始腐烂，那火焰差点连旁边的江月都快要一块被灼烧，他能感觉到源源不断的热度。不过手里的白烛似乎隔开了一道屏障，将他隔在火焰的另一端。
真不愧是副本里面出品的道具，不知道能不能带出去。江月在心中暗自嘀咕，又从怀中掏出一面镜子。这个是你送给他的对吗？你是程阳。在昨晚从414收集到那些信息之后，江月就一直在想一个问题：4班那个据说和人心一起私奔的男生到底去哪里了？但是当他打开画室看见南诡异的时候，心中就有了推断。对方嘴里念叨的那些话更是直接肯定了他的推测，他就是那个男生，也是给人心写情书的程阳。南诡异漆黑的眼珠子盯着那面镜子，情绪逐渐平静下来，渐渐的他脸上的燎泡也开始消失不见，变成一个身穿校服还有些清秀帅气的少年，只是脸色依旧是类似于诡异的清白。他缓缓走近，手指触碰那面镜子，不知道在想什么，半晌他才点头，没错，我是程阳。程阳从刚进入幸福一中起就认识了人心，她是个很不起眼的女孩子，但是她喜欢画画。程阳在学校的画室见过她几次，她的画漂亮又阳光，让人不自觉就心情愉快。后来程阳就经常注意到她，在校园里很多次和她擦肩而过后又转头看她，可是因为不在同一个班，程阳没有发现人心被室友霸凌。我发现的时候，他就倒在血泊中，他们折断了他的四肢，划花了他的脸，甚至掏出了他的心脏。他明明那么怕痛，那么善良，却就这样死了。程阳说到这里的时候，神色有些许不稳。江月也回想起梦里见过的场面，有种现在去把414那几个 NPC 拉过来揍一顿的冲动。那几个女生发现程阳目睹了这一切，把他打晕在画室，又拖着人心的尸体去处理。走的时候，他们没注意到碰到了画室里的蜡烛。被火烧的时候，我是清醒的，眼睁睁看着自己被火焰吞噬。程阳说着，满是怨恨。那几个女生发现火势燃烧后，也怕他活着说出他们杀人的事情，干脆等他死后来营救。其中还有一个口口声声说着喜欢程阳的女生，与其说他有多喜欢他，不如说他只是看不惯自己看上的男生会喜欢人心。他们中有人家里和学校高层有点关系，一点小手段就摆平了这件事情，说人心和程阳私奔了，艺术楼也因此被停用。说完这些，程阳沉默了一下，可惜就算是变成诡异，我也离不开这间画室，我杀不了他们，不过他们也不敢来找我。说着，他从怀里掏出来一个东西，他让你来这里是找这个吧。在他手掌中是一颗缓缓跳动的黑色心脏。江月并不知道心脏有什么作用，只是梦境里人心让他来，他就来查看线索而已。这是他的心脏，他们把他的尸体拿走去处理，缺漏了这颗心脏，所以他的心就被留在了这里。程阳解释道，目光深情地望着眼前的心脏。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反正看见你就觉得挺值得信任的。江月心想，我大概知道这就是 S 级道具，鬼见鬼爱光环的作用吧。有了这个道具，怎么说他也算是诡异界的万人迷了。你身上有他留下的味道，还有他的东西，我相信是星星让你来的。他一直没有心脏，力量肯定很弱，也不知道在外面有没有被欺负。你把心脏拿去还给他吧。程阳的语气平和，江月似乎能窥见那个生前温和有礼的少年。好。江月一手拿着蜡烛，另一只手伸过去想要拿过心脏。就在这时，一只粗糙的手率先出现在心脏上面，一把拿过黑色的心脏。江月顺着那只手看过去，是个长相普通的年轻男生，他见过对方，应该也是玩家。哈哈，我拿到了，男玩家名为刘伟强，这次是他的第3个副本。因为运气好，他刚进入诡异游戏就拥有了一个瞬移道具，可以瞬移到任何想要去的地方。刚才他就是瞬移进入画室，抢先拿到了人心心脏。此时刘伟强手上捏着心脏，原本普通的脸上满是得意，嘿嘿，让我先拿到了这个道具，马上就可以通关了，我会是第一个通关的。只是他的话音才落下，衣领就被一只纤细的手给抓住，转头一看就是江月那张漂亮的脸，他满脸愤怒，你干什么？随便抢别人的东西可不是好习惯。江月冷笑一声，单手拎起他就往地上甩。刘伟强的瞬移道具有 CD 限制，现在根本用不出来。他本来以为江月就是个脆弱的年轻小姑娘，被扔到地上时愤怒才变成了惊恐。你干什么？我们都是玩家，你难道还想杀人吗？而在江月身后，被抢走心脏的程阳再次变成恐怖的模样。谁准你碰他的心脏的？与此同时，砰的一声，画室的门被暴力踢开，林夕等人出现在门口，看见的就是江月和一只长相恐怖的男诡异对刘伟强混合双打的模样。啊，终于见到月月老婆了，想死老婆了，呜呜呜！没想到林夕他们好不容易找到线索来这里，月月早就已经找到了，怎么不给我们看月月？明明他也找到主线了。哈哈，一进来就看见月月老婆踩着一颗猪头，好刺激！我就说他是诡异吧。站在门口的黄灵叶目瞪口呆，林夕对他翻了个白眼，赶紧开口：江月，等等，这是怎么回事？江月此时已经一脚踩在刘伟强的头上，手上捏着从他那里抢回来的心脏，脸上带着笑容的转过头去。昏黄的灯光
配上他旁边阴沉沉的诡异程阳，他的笑容看起来有一瞬间比诡异还像诡异。江月声音不急不缓，显然脚下这个男人是和林夕他们一起的，他当然不会有什么好态度，声音倒是依旧甜甜的。不如你们先说说是怎么回事，为什么要抢我的东西？林夕只好从头开始解释，他们今天的课堂太过可怕，几乎成了死局。这时候他们就决定一定尽快找到人心的线索。碰巧刘伟强还有几个人是4班的，他们找到5班的玩家一起合作。一行人从4班这边关于程阳的线索找起，发现程阳最后出现的地方很有可能就是在艺术楼的画室。于是趁着入夜，他们一路躲着诡异的追踪来到了这里。画室的门关着，他们正在想办法打开，谁知道刘伟强突然使用道具消失了，接着他们暴力破门，看见的就是刘伟强挨打的画面。不过从刚才江月的话里面，林夕已经听出来，刘伟强是因为跑去抢江月的东西才挨打的，那他真是被打得不愿。不过一行人里面还有刘伟强的同伴，他们拉着人赶紧跟江月道歉。江月本来也没打算杀人，看着在地上动弹不得的人，没有再继续揍人，只是他才松开。旁边的程阳就当着所有人的面一口咬下了刘伟强的头颅。你不是说好了算了吗？刘伟强的同伴瞪大了眼睛。江月对程阳的动作也有些惊讶，只是面对他们的质问，他摊手，这心脏是他从诡异手上抢的，诡异要杀他，我有什么办法？这话一出，果然没人敢说什么。看着嘴角带血的程阳，他们甚至后悔刚才的冲动，赶紧往后面退了2步。江月扭头看向程阳，放心吧，我会把东西带给他的。程阳点点头，目光阴沉的看向其他人，所有人都感受到了被诡异威胁的恐惧。跟着江月出了画室，砰的一声，画室门再次被关上。人心的心脏体积大，江月没办法把它塞进衣服口袋里，只能单手抓在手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是诡异的心脏，他的触感凉凉滑滑的，这就是人心的心脏。黄林业这人典型的又菜又怂，此时来了兴趣，兴致冲冲的看着江月手上的东西，主动问道。江月又弯起眉眼，好像刚才那个把人踩在地上揍的人不是他一样。你们也是来找这个的？对啊，昨晚我们遇到一个女诡异。黄林业跟话痨一样把昨天晚上的件事说了一遍。林夕在旁边给他补充，我觉得那个女诡异有问题，她不一定是人心，这颗心脏还是暂时不要交给她。江月在梦里已经见过人心，他更不相信对方。只是心脏找到了，人心去哪里了呢？江月正在思索，却见他旁边的黄林业突然动作，居然直接上手来抢心脏。他原本清明的眼睛在瞬间变成类似诡异的漆黑。幸好江月早有防备，往后一躲，顺利躲开，甚至还一脚把黄林业踹得倒在地上。谁知道在他身后另一只手伸过来，是一直没说的林东，甚至连林夕也加入了抢夺当中。他们的动作太快，又是好几个人。江月这次没躲开，被抢走了心脏。他注意到他们3人的眼睛都没有了眼白，只剩下漆黑的瞳孔，看起来死气沉沉，和诡异差不多。这一幕发生的太快，几乎只有2-3秒的时间。原本从出了画室之后就跟在他们身后的其他几个玩家，甚至都没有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眼睁睁看着心脏从江月手上到了林东手上。卧槽，这是怎么回事？你看他们的眼睛变成诡异了，估计是昨天晚上遇上的那个女诡异做了什么。月月反应好快，一脚就踹飞了。啊！老婆给我揍他们！江月这时候也不管什么玩家不玩家，直接动手，只是在打架途中还不忘瞥了眼后面看呆的其他玩家，还不来帮忙。几个玩家才赶紧冲上来。林东和林夕2兄妹反应也不慢，林东趁机直接把心脏扔到了远处的黄林业手上，黄林业抱着心脏直接爬起来就往楼下跑。江月见状，迅速把林东林夕扔到旁边，拔腿就追，其他玩家也赶紧追上。林夕倒在地上，眨巴了2下眼睛，才恢复清明，瞬间想起来刚才发生了什么。他扭头看身边的林东，林东也抿着嘴，一言不发的从地上爬起来往楼下追。林夕跟上去，哥，我们刚才是不是被诡异控制了？估计是。林东表情不太好看，昨天晚上那个诡异，他肯定对我们做了什么。通关了好几个副本，结果居然在这个地方着了道。林东的心情不太美妙，他们的速度也快，到楼下的时候已经追到了前面几个身影，是跟着江月一路下来的其他几个玩家。可是在此时，如同昨晚路灯下的诡异队伍再次出现，他们的动静太大，惊动了这些诡异。现在怎么办？有玩家声音颤抖，露出恐惧的神色。江月跑在最前面，无视了身后的所有诡异，只一路追着黄林业往前跑。他从艺术楼下来之后，直接朝着教学楼的楼梯往上爬。明明刚才还被江月踢到在地上过，可是此时却像是完全没有痛觉，也不知疲倦一般，径直往上。江月的发丝往后飞舞着，甩开身后被惊动的诡异们，完全没有跟丢。呜，这也太帅了吧！爱上月月简直轻而易举。那个男玩家被诡异控制住了，还能理解，
但是月月他是完全不会累吗？我看谁还说月月只会靠脸的。江月直到了天台才停下脚步，刚才黄灵叶的背影就是消失在了这里。他推开天台的门，天台上的地面上有人类的残肢和血液，好像摆成了一个奇怪的阵法。阵法四周站着4个女诡异，而黄灵叶正跪在阵法中央，手举着黑色心脏。黄灵叶身上不知道哪里有伤口，源源不断的血从她身下蔓延，逐渐成为阵法的一部分。江月不认识那是什么阵法，但能确定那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4个诡异眼神里闪烁着贪婪的光芒，直勾勾盯着眼前的心脏。江月一眼就认出他们4个正是昨天在天台看见的霸凌和被霸凌的组合。昨天通红着眼眶假装可怜的女生，此时脸上皮肤已经腐烂，漆黑的瞳孔带着恶意，和其他诡异没有两样。果然那只是故意演给他看的一出戏。幸好他昨晚没有听从纸条上的内容离开寝室，但是此刻的情况已经不允许江月再多想。这几个诡异明显是冲着人心的心脏来的，如果心脏被他们吃掉，那么找到人心的任务肯定会失败。江月想也不想就冲了出去，无数诡异的脸出现在他的眼前，有长长的头发缠住了江月的脚腕、手腕、脖子。江月全部一把薅开，力道太大，甚至带出一片片那些头发的头皮。你力气怎么这么大？离得最近的女诡异头顶被掀开，露出里面还在跳动的脑花。快拦住他！其余几个女诡异也露出惊恐和恶毒的神色。江月不为所动，弯起眉眼，一把攥住女诡异的头发，用手上的蜡烛一烧，女诡异瞬间发出痛呼，脸扭曲的变形，皮肉簌簌往下掉。接着江月捏起表情痛苦的女诡异，拖着她走到天台边缘，用力往外一扔，竟然直接把手里的女诡异给扔到了天台外。楼下发出咚的一声，剩下的3个女诡异被这一幕惊得愣住了，连直播间也被镇住了，沉默了一瞬才爆发出一连串的问号。居然还能这样操作吗？老婆好帅，老婆好帅。女诡异的表情好像在说，你这样我们还怎么玩？3个女诡异半晌才反应过来，先是恶狠狠地瞪了江月一眼，然后齐齐朝中间的黄灵叶手上的心脏扑过去，竟然是不管阵法，准备直接吃掉人心的心脏。江月意识到他们的动作，跑得更快，一脚就把跪在阵法中间的黄灵叶踹飞出去，浑身传来疼痛感。黄灵叶缓缓睁开眼睛，表情茫然，这是什么情况？黄灵叶谢腰，连续被踹2次了，哈哈哈，笑死我了！该说不说，他真的好倒霉。快跑！江月发现他清醒过来，赶紧朝他吼了一声。黄灵叶这才发现身后就是3只虎视眈眈的诡异，想也不想抱着心脏就往前跑。江月手上拿着蜡烛，阻拦住3只诡异的去处，然后才跟上黄灵叶的步子，反应迅速的拉他进入楼下陪离开会时的那间办公室。2人没有发出声音。江月重新从黄灵叶手上拿到心脏，等外面重新恢复安静，黄灵叶才发现全身都痛。他已经想起来刚才变成诡异之后都发生了什么，还依稀记得身上被放血时那种濒临死亡的恐惧。他心有余悸的看向江月姐，你就是我亲姐，等出副本我就让我爸送你一套房子，不，送你一栋别墅。见江月还没有反应过来，他又解释道，盛业地产就是我家的。江月这回明白了，所以你们有钱人感谢人的方式就是送房子吗？江月想起自己如今余额里的25块钱，突然就有点仇富了。江月在看黄灵叶，只觉得他头上顶着人傻钱多4个大字。黄灵叶还不知道江月对他的定义，摸了摸自己的脑袋，语气疑惑，我不是被放血了吗？怎么身上这么痛？被诡异控制时的记忆对他来说有些模糊。江月笑了笑，没说话，总不能承认他身上的伤大部分其实是被他揍出来的吧。好在黄灵叶也没有多想，又忧愁的皱起眉头。我们现在怎么办？林夕他们跑哪里去了？我们出去看看。江月知道不能浪费时间，他还记得跑到教学楼来时追在他身后的诡异们，今晚闹出的动静这么大，他们肯定已经被发现了，触犯校规，说不定接下来的几天都会陷入诡异的追杀之中，那样危险性会越来越高。与其这样，还不如尽早完成任务，退出副本。说走就走，江月这回把心脏裹进了校服里面，推开办公室走出去。你跟在我后面。江月扭头看了身后的人一眼，黄灵叶一瘸一拐跟在他身上，满脸感动。呜，他当初怎么能把他当成诡异呢？这分明就是天使吧。下一刻，江月就笑眯眯突然问道，盛业地产很出名吗？当然了，我家可是最大的地产公司。黄灵叶满脸得意的拍拍胸脯，压低了声音。虽然说现在诡异游戏降临，社会秩序部分崩坏，但是以前积攒的家业不是假的。大部分人没有进入诡异游戏，还是离不开衣食住行，不然也就不会有原主这样因为穷的没钱硬生生被饿死的了。那你记得答应我的房子。江月又不是做慈善的，怎么可能白白带一个小累赘？哈哈，我就知道月月老婆肯定不是单纯的好心，吓我一跳，我差点以为老婆看上这个男玩家了呢。
前面的想想月月的男人，好歹也得是 boss 那种的吧。话说这个时间点了， boss 是不是该去爬床了？要是发现月月不在，完了完了。和弹幕想的差不多，此时的415寝室，李欢三只诡异瑟瑟发抖的缩在地上，在他们身前，高大的黑色身影面色沉郁。月月一点都不乖，说好要早点回来的。下一刻他的身影消失在寝室中，李欢和张美张丽两姐妹对视一眼，又哭唧唧抱在一起，呜呜，好可怕。月月你受苦了。此时的黄林叶屁颠屁颠跟上，江月拍拍胸脯保证，我肯定让我爸挑最好的房子送给你。江月嗯了2声，示意他不要再说话。教学楼的晚上，楼道里黑漆漆，只有他们2个的呼吸声。紧接着又是一阵脚步声传来，江月正准备带着黄林叶躲起来，就发现是林东和林夕2兄妹，他们2人身上都带着伤，看起来格外狼狈。发现江月和黄林叶，他们2个明显表情轻松了一下。是你们没事吧？没事。你们怎么了？江月询问。林东皱起眉头，语气沉重，诡异太多了，现在整个幸福一中都是诡异，都怪我们刚才动静闹得太大了。林夕满脸懊恼，他们刚才靠道具躲得快，但还是都受了伤。至于其他几个玩家，也不知道躲到了哪里，或者是不是被诡异吃掉了。我们必须今晚完成任务。江月难得表情凝重，你们仔细想想，人心的尸体可能被藏在哪里？4人陷入思考。江月的手在衣服里摩擦，在摸到镜子边缘凹凸不平的花纹时，他突然灵光一现，镜子。他是拿到人心的镜子后才梦到了对方，而在梦里，他和人心隔着的那道玻璃其实是镜子。林夕3人赶紧看向他。江月解释，你们记得学校哪里有镜子吗？那种大一点的，可以把整个人藏进去的镜子，厕所里不就有吗？林夕一拍大腿，我想起来了，我那天第一次进厕所的时候，有个女诡异出现在镜子里吓我，就是因为她出现了，我才顺利逃了出来。她是来帮我的。后来晚上他们再去的时候，那面镜子还出现了裂痕。想到这里，林夕语气愈发激动。就在1楼的厕所，与此同时，走廊上本就昏黄的灯光飞快闪烁起来，在灯光下出现了许多皮肤腐烂的诡异，黑漆漆的眼睛正贪婪地盯着他们。4人来不及说什么，拔腿就又开始逃命。这次有了目标，他们直直冲着1楼厕所的方向，没2下就到了目的地。厕所的镜子果然如同林夕所说，已经有些碎裂。砸！江月率先拿起旁边的木质拖把，用力砸在镜子上，发出咔嚓的碎裂声。见状，林夕3人也赶紧加入。厕所里传来噼里啪啦的声音，而诡异们的已经用头发缠住他们的身体。厕所里的灯光闪烁不停，预示着此刻的危险。砸！好帅好帅，真的好帅！好激动好激动，我已经屏住呼吸了。等等，要是通关了的话，月月不是就来不及和 BOSS 说再见吗？前面的 CP 脑够了，什么时候了还磕呢？可是磕 CP 真的很香啊。渐渐的，镜面被砸开，露出里面一张腐烂的脸。女孩安静地闭着眼睛，她的五官被划花，四肢呈现奇怪的曲折形状。下一刻，她忽地睁开眼，竟然缓缓向下流着血泪。人心，江月叫她从怀里掏出她的心脏，语气坚定：你是最闪耀的星星。黑色的心脏逐渐往上飘，融入人心的身体中。身后的诡异们感受到恐怖的力量，没了动作。黄林叶和林夕露出惊喜的表情，任务完成了。任务完成就可以退出副本。月姐，等下副本记得收房子，离开前。黄林叶不忘提醒他。他们的身影渐渐消失，人心也从墙上走下来。拿回心脏之后，他也拿回了他全部的力量。明明脸上还是腐烂的皮肉，可是人心的眼神很温柔。谢谢你。江月冲他笑了笑。找到人心，任务完成。副本即将退。程序错误。一只骨节分明的大掌在身后按住他纤长白皙的脖颈，耳边是冰冷危险的吐息。月月，说好了要永远在一起的，你要去哪里？大 boss 果然出现了，好几次这个副本，这位都在玩家要退出最后一刻出现，然后大杀特杀，给玩家希望，然后让玩家绝望。这个副本的难度至少有一半都是靠 boss 撑起来的，这个副本前面都没意思，我就是专门挑这位开杀的时候进来的。不过刚才那完成游戏的3个怎么没抓住？ boss 失误了吗？有没有可能这位现在想抓的只有一个？此时唯一想被 boss 抓的江月赶紧很不妙，凉意从触碰到江月脖颈的大手一路蔓延到他的脊柱。他缓缓转过头，裴离依旧是那张英俊的脸，此时他贴得很近，因为江月转头的动作，两人的鼻尖触碰到一起，他可以清晰地看见裴离幽深瞳孔里那一抹疯狂。阿纪，江月弯起眉眼，想像之前那样哄他，但是下一刻就被裴离凑上前吻住。他的吻不像之前那样温柔，带着掠夺和危险，好像要一口一口将他吞下去。他的瞳孔是化不开的墨色，浓烈的爱意几乎快要将江月整个人灼烧，直到他两颊被憋得绯红，
裴离才好心的放过他，只是他的大掌从脖颈处缓缓移到了他的后脑，他的手掌很大，指骨分明，手指修长，几乎快要将他的半张脸都包裹住，拇指一下下摩挲着他的形状好看的唇瓣，刚才的反复吮吸加上不断摩挲，使得上面的颜色仿佛糜烂的像是被揉碎的玫瑰花瓣。月月真漂亮，裴离着迷的盯着他，语气是狂热的爱意。刚被亲得迷糊时的江月眼光潋滟，发丝因为今晚的一系列事情随意垂在脸侧，抬眼时睫毛一颤一颤的，像是被精雕细琢的洋娃娃。我勒个漂亮老婆啊，真是便宜狗男人了，可恶可恶，什么时候让我也试试。对了，给刚进直播间的朋友们解释一下，这位在见到老婆第一眼就准备把心脏送给他，我好像能理解这位了，我也想把心脏送给他 TT。 江月实在没想到，好不容易任务都完成了，居然还能被强制留下。在他身后，刚才那些疯狂的诡异匍匐在地上瑟瑟发抖，而才从镜子里出来的人心本来试图想要上来牵住江月，却被从裴离身上蔓延出来的黑色雾气捆住四肢，空洞洞的瞳孔担忧地盯着江月的方向。对不起了月月，我也救不了你，大人太可怕了，呜呜。江月此时可怜巴巴看着眼前危险的男人，正想说些什么，但裴离好像看出他的意图，微微勾起嘴角，眼中涌动着危险的占有欲，语气沉郁，月月不要说话，我现在有点生气。此刻的他好像真的有了身为副本 BOSS 的恐怖，不再像那个被江月几句甜言蜜语就哄得团团转的傻白甜。我就说 BOSS 有他的节奏，妈呀 BOSS 眼神杀我，月月也好漂亮，我何德何能看他们两个在我面前亲嘴，没事多来点，我爱看。话音落下，裴离再次单手把江月抱起来，转身往外走去，在他走过的地方，诡异们自动让出一条路来，匍匐在地上的模样像是在恐惧他们唯一的王。猝不及防下，江月赶紧挽住他的肩膀，他能感受到身下坐着的结实的肌肉线条。从侧面看，裴离抿着唇，一副不太好惹的样子。因为四处都是诡异，路上的路灯一直闪烁不停，裴离脸上的光线也忽明忽暗，他五官立体，尤其鼻梁高挺。江月还有心思想，这时候和平时的反差看起来还挺帅的，不愧是他第一眼就挑中的帅诡异。阿季，江月干脆整个身子靠在他一侧，这样更放松些。我不会放你走的。裴离抿着唇，声音冷酷。月月，是你答应要和我永远在一起的。不是，我只是想说你这个角度看起来好帅。江月声音甜甜的夸道，语气和平时没有任何区别，好像完全没有感受到此刻的危险。裴离，他没想到江月这种时候居然说的不是求他放过他，还有心情调戏他。他板着脸警告，不准说话。哦，江月讪讪的闭上嘴，注意到裴离近在咫尺的耳根微微发红，弯起眉眼，果然有点可爱。月月这个就叫牡丹花下死，做鬼也风流吗？哈哈哈。该说不说 ，BOSS 这时候看起来确实帅啊，这种情况下还能这么镇定，是我已经跪下了，所以月月才能当训狗大师啊。才安分没1分钟，江月又认真道，真的很帅啊，仔细看看眼睫毛居然这么长。裴离不理他，但额角的青筋隐约跳了2下。江月又嘀咕了几句，好奇的往四周望了望。阿季，你要带我去哪里啊？提到这个问题，裴离终于转过头来，似笑非笑的盯着他。我不是答应过月月？江月的睫毛微微扇动，没2下就缓缓睁开，刚睁开眼就对上裴离那双炽热的眸子。月月，你终于醒了。话音落下，他随之亲了上去。江月半梦半醒间被亲得猝不及防，只能被动接受。他这回又恢复之前的亲法，像只小狗似的舔来舔去，在他脸上留下湿漉漉的痕迹。江月能感受到那痕迹不断往下。不是，有没有人管？为什么从月月睁开眼睛起，直播间全部变成马赛克了？让我看看，有什么是我尊贵的直播间观众不能看的？急，我要投诉了！这么刺激的时候，居然给我换台了，气死我了！可惜不管直播间怎么闹腾，画面都在瞬间就变成了马赛克，然后飞快的切成了其他还没有完成副本的玩家逃生的画面。但无论直播间如何，房间里的一切还在继续。裴离黏黏糊糊的亲完之后，又直起身子，居高临下的看着他。江月感受到自己的小腿被一只大掌抓住，他的小腿带着点肉感，像是被雪白糯米包裹的甜点，在关节处透着点粉，看起来格外诱人。裴离的喉结不自觉滚动了2下，侧头亲了2口。小腿被抬起来的时候，金链子在碰撞间叮叮咚咚作响。江月终于受不了，踢了踢他的腰侧。裴离锋利的神色盯着他，月月不喜欢吗？江月眉梢带着些媚意，闻言有点无语的翻了个白眼，主动直起身子扯住他的衣服。我是说，我也想看，拜托，这么大一个帅哥摆在他面前了，不让他看岂不是太亏了？大概是他的动作太直接，裴离的脸上爬上红晕，任由江月翻身随意动作。
原来月月喜欢他的身体吗？裴离抿着唇，眼角泛起幸福的泪水。呜呜，他身上现在都是月月的味道了，好喜欢好喜欢好喜欢。江月感觉自己再次被死死缠住，偏偏身上的人还不觉得知足，一个劲地往他怀里钻。终于他受不了，睁开眼睛，就看见裴离黑黑的后脑勺在他眼前晃来晃去。烦，狗男人！江月觉得自己现在有种渣男吃饱喝足后的倦怠感。裴离似乎是察觉到他醒来，抬起头来，痴迷地盯着他。月月，这就是我为你准备的礼物，喜欢吗？他的话音落下，房间里重新有了光亮，所以江月可以看清房间的布局，以及他脚腕那根长长的金链子。关于金链子的妙用，他刚才已经完全感受过了。这就是你说的礼物？江月眨巴了2下眼睛，到底是谁给谁的礼物？江月记得他之前就提起过礼物，也就是说早有预谋。果然是狗男人，但是不得不说还怪刺激的。月月喜欢吗？裴离脸上带着危险的笑容，认真的等待着他的回答，仿佛只要答错，等待他的就是新的惩罚。房间被布置得很好，每一处都戳中了江月的喜好，身下柔软的床垫触感格外舒服。具体有多柔软，江月刚才也完全体验过了。房间里各种装饰，随处可见主人的用心之处。江月这下子是相信他确实准备了很久了，喜欢。他的眉眼弯起漂亮的形状，江月向来能看到别人对他的用心，也不会吝啬他的夸奖。阿姐，谢谢你，你对我真好。裴离被他夸得有点害羞，眉眼间还带着些许的艳足。或许是刚才江月的配合让他感受到了安心，他又重新变成那副模样，任何攻击力的模样。他语气认真，这样我们就可以永远在一起了。月月说过，我们是最好的朋友，不是吗？即使他们2个比其他朋友之间更加亲密一点，也很正常，不是吗？向来厚脸皮的江月在听到好朋友都觉得有点心虚，谁家好朋友躺在一张床上天天贴来贴去啊？不过没关系，裴离开心就好，谁让他厉害呢？江月还记得所有诡异匍匐，连人心都怕他的画面，之前就隐约对裴离在副本里面的地位有所猜测，现在亲眼所见更是无比确定，他根本就是副本里面的大 boss。 江月也想不到他刚进副本就抱到一个最大的大腿，只是接下来的时间，裴离虽然看起来已经放松警惕，可只要江月一试探地提起学校或者人心的事情，他就会瞬间变了脸色，恢复那副变态的模样，然后一边说江月不乖，一边要惩罚他。这么说了2次之后，江月学乖了，再也不问。结果他每次都用那双又是打探又是期待的目光盯着他，直到逐渐眼神变得幽怨，江月才扑哧一声笑出来，主动扑到他怀里，笑得开怀。嘻嘻，斗诡异真好玩。江月向来是个随遇而安的性格，小时候被送进孤儿院，他就乖乖读书，后来被阴差阳错进入娱乐圈，他也就安心当演员，还成了影后。等莫名其妙穿进书里来之后，他也很快接受了现实，他从不内耗，只会在自己尽力的范围让自己过得最好。反正裴离长得符合他的审美，身材还好，又很有服务意识，江月一点都不觉得亏。被关在房间里面第4天，江月终于听见了来自系统的声音。那时候他正坐在裴离的怀里，欣赏他从画室里拿出来的那幅2人的画像。江月那天晚上只画了一半，现在闲得没事，正在补剩下的色彩。任务找到刃心成功，在副本生存7天成功，副本幸福1中完成，正在退出副本。在身体消失前，江月注意到裴离那双幽深炙热的眼睛，耳边似乎还萦绕着他暗含危险的声音。月月，我会找到你的。副本结算中，玩家通关完成度100%，完成任务1找到刃心，奖励积分1000，完成任务2在副本中生存7天，奖励积分2000，副本完成度100%，评价 S 级，完美通关，额外奖励积分1000，直播镜头70%，奖励积分7000。恭喜玩家达成成就，直播间最闪耀的主角，直播镜头会聚焦于你，奖励积分1000。刚离开副本，回到出租屋，一连串的奖励提醒就朝江月砸来。他扫了一眼，这一场副本下来总共赚了12000积分，其中最多的竟然是直播镜头，给他奖励了整整7000积分。难道副本里面的画面也会被直播出去？江月心中暗自思索。手机上诡异游戏 App 里面显示，积分和现实中货币的转换比例是1比1000，也就是说他这一趟赚了1200万。不过积分可以在诡异游戏里面兑换道具，基本上不会有人傻到全部兑换货币。江月换了10万块出来，先点了几份外卖。虽然从副本里面出来之后他就不觉得饿了，但想吃东西的渴望还在。等外卖的期间，江月这才翻看起诡异游戏 App 里的论坛，里面有各种玩家发帖。他刚穿进来的时候人都快饿死了，根本顾不上查看上面的各种常识，报完名就被拉进游戏里面去了。从论坛里面，江月终于知道直播镜头奖励的积分从哪里来的。原来在副本开启之后会同步开启直播间，等副本结束后会根据副本中镜头的百分比奖励同等的积分。
根据论坛里的总结，直播间最喜欢诡异血腥的画面，所以大部分镜头多的玩家都死了。不是没有另辟蹊径想通过抢镜头来赚积分的玩家，但是在游戏里死亡就是真的失去生命，基本上不会有人拿命来赌，所以大部分玩家都是顺其自然，能通关就行，拿到多少镜头看缘分，大部分都在5%以内。副本里那么多玩家，能分到一点就不错了。像江月这样拿70%镜头的从未有过。刺激血腥，江月回想了一下自己在副本里面的经历，眨巴了2下眼睛。刺激是挺刺激的，毕竟裴离的花样确实很多，但是血腥等等，如果有直播，那他和裴离岂不是被看光了？江月赶紧查询了一下，得知会被和谐掉一些不能看的画面，才松了口气。这时候敲门声响起，江月以为是他的外卖到了，等打开门才发现是一个年轻男人，对方长相还算帅气，只是表情看起来有点居高临下，身上的衣服也是花里胡哨的。他站在门口前，双手抱胸，上下扫视了他一眼。男人冷笑一声，都混成这样了，你还不想回家？你谁？江月皱了皱眉。男人嫌弃的瞥了他一眼，一边说一边想要推开门。江月，怎么离开江家？你连我都假装不认识了？我跟你说过，你只要……没等他说完，江月单手把人摔在地上，脚踩着他的胸口踢了2下才放开，冷冰冰的看他，滚！男人爬起来骂骂咧咧，还想说什么，但是瞥见江月冰冷的表情，身上隐隐作痛，他扭头跑得飞快，嘴里还不忘了放狠话。你等着！江月已经在原主的记忆里想起来，这人就是真千金的二哥，也是原主教了20几年的哥哥，只不过后来身份暴露，这个二哥就老是喜欢挑原主的刺。后来原主被赶出家门，这段时间也没有再见过那家人。江月不是原主，对那家人更没有什么感情，刚才就是单纯觉得那人废话太多了，他讨厌别人对他指手画脚。等外卖到的时候，江月在诡异游戏的 App 后台收到了私信，原来是黄林叶联系他，要送他房子。江月欣然接受，能有大房子住他为什么要住出租屋？黄林叶，我爸这2天非让我去公司上班，不然我一定亲自来送月接你。江月随手回了他一个不用，连行李都没带就直接搬进了新家。新房子位于城市边缘，是新开发的别墅区，价值上千万，似乎还没有多少人住进去。江月搬来当晚发现这里寂静的有点像在诡异游戏里面，不知怎么江月又想起退出副本时裴离那双幽深执着的眼睛。江月不知道的是，在他退出副本之后，裴离站在房间中许久，一股黑色雾气从他身后蔓延。半晌，裴离的表情变得僵硬了一些，似乎和其他的诡异再没了区别。未知空间中，一双巨大的眼睛缓缓睁开，露出深红的瞳孔。副本名：血月别墅，副本难度 C， 任务：逃离别墅，找到你们中的怪物。在邀请下，你们一行人来到了位于一座荒山上的别墅中探险。据说这栋别墅曾经的主人死于非命，有探险者来到这里后声称会在夜晚血月升起，有怪物出现啃食心脏。你们来到这里后当晚就发生了可怕的事情，原来有怪物混入了你们当中。注意，除了你自己，任何人都可能是怪物。眼前的黑暗被逐渐拨开，江月睁开眼就发现自己已经站在了一扇大门前，加上他这里总共有10个人，据说都是被邀请来这次探险的。邀请他们的人就是站在中央，拿着穿着打扮都很讲究的陆卓凯。他是个有钱的公子哥，最喜欢进行探险。他们这些人都是陆卓凯在网上招募来一起探险的成员，他经常组织类似的活动，每次活动的经费都是由对方支付。好了，看样子大家都到齐了，这里就是传说的血月别墅。今天晚上我们的探险地点就是这里。陆卓凯站在最前方招呼着所有人，他旁边是个一头波浪长发的漂亮女生，也是陆卓凯最近在追求的对象纪灵。追对象就带着他来探险送死，这是什么品种的直男？江月在心中腹诽，扭头看向身边的男人，他在这个副本里面刚结婚不久的老公，把恐怖探险旅行当成新婚礼物，这位的直男程度也不遑多让。这次副本和第一个副本的不同在于，这个副本里面江月有更具体的身份，在游戏给她的设定里面，她的老公名为周雨岭，2个人相识不久之后就陷入爱河，走进婚姻。婚后周雨岭才表示自己喜欢恐怖探险，并且将这次旅行作为他们2个的新婚礼物，于是2人才应邀请来到了这里。江月歪头瞥了眼站在旁边的高大男人，周玉岭有一张还不错的脸，就是看起来脸色有些苍白，好像是有些晕车导致的，看起来有点像弱不禁风的贵公子。江月严重怀疑他这个身份就是单纯看脸才同意了这趟荒唐的新婚旅行。来了来了，这个副本好像是新开的副本，之前没见过哎。C 级副本没什么意思，溜了溜了。等等，我好像看见了我命中注定的老婆月月在这个副本，好久不见月月，我连续进了2个副本都没有碰见她。诡异副本同时有上万个副本在运行，
想正好碰上概率太低了。等等，你们在说什么？哪个玩家？前面的建议去补课最新的幸福一中副本，最近在热门榜前20。C 级副本的热度向来比不上更加血腥刺激的高难度副本，因为江月的出现，一下子使得弹幕讨论多了不少。陆卓凯作为组织者，也在这时候适时开口：这次来的就这些人了，大家先互相认识一下吧。你们应该都认识我，我就不废话了。然后就是他旁边拿着摄像头一直在拍摄的侯武，他看起来个子不算高，脑袋后面扎着个小辫子。侯武是陆卓凯的摄影师，两人经常合作拍探险视频，因为视频里他们经常去一些传说中有闹鬼的地方，视频内容非常惊险刺激，在社交平台上拥有不少粉丝。今天晚上的探险，陆卓凯也提前告知观察他们会进行拍摄。接着就是陆卓凯在追求的女生纪灵，她是大美人的长相，看起来没什么表情，有些清冷。旁边挽着她的闺蜜叫张媛，长相勉强清秀，然后就是一身肌肉的彭山，戴着眼镜的袁乐，扎着双马尾，好奇张望四周的马路，和明显十分兴奋的朱明。他们几个手上都拿着手机在四处拍摄，明显也是冲着探险和吸粉来的。最后轮到江月和周雨岭介绍，所有人的目光在他们两个脸上时都露出一丝惊艳，侯武的镜头更是直接对准了他们。在探险视频里，高颜值同样是引起流量的噱头，江月丝毫没有被注视的不适，他早就习惯了在镜头下笑眯眯的冲镜头打了个招呼：我是江月，这是我的老公周雨岭，他现在不太舒服。你们是夫妻？陆卓凯壮丝好奇的追问。你们看起来挺年轻的，缘分到了就结婚了，我们前几天刚结的。江月假装没看见他眼里流露出来的可惜，这种男人他见过太多了，还追着其他漂亮女孩呢，又看上新的令人作呕的脏男人。一直没有说话的周雨岭在此时抬起眼睛，悠悠地看向陆卓凯的方向。陆卓凯莫名有种被什么恐怖东西盯上的错觉，他不自觉打了个寒战，又觉得自己想多了。拍过这么多次鬼屋探险，他从来没有见到过真正的诡异，所以他根本不相信世界上真的有这种生物。大概是今晚山上太冷了，陆卓凯在心里自我安慰，脸上又带着点笑容。好了，那我们就进去看看。关于血月别墅的传说，你们应该都听过了吧？这个别墅据说建在10年前，第一任主人一家5口加上突然惨死。根据逃出来的保姆所说，当时是他们家的男主人被鬼上身，杀死了所有人，然后自杀。当时有血月出现，后来住在这里的人接二连三惨死。调查结果和最初那一家人的死法完全相同。这里逐渐荒废，有人声称在血月见到了怪物，渐渐有了血月别墅的传说。陆卓凯显然在来之前特意调查过，朝着镜头讲述的时候语气格外带入。随着话音落下，他缓缓推开别墅外面的铁门，在死寂的夜里发出嘎吱的刺耳声音，好吓人。张元缩了缩脖子，紧紧搂着纪灵的手臂。现在是晚上9点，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在山里的原因，温度有点低，周围更是除了他们这些人的脚步声没有别的声音，连山中的鸟叫声和虫鸣声都没有，所以铁门被拉开的声音显得更加刺耳和诡异。侯武嘿嘿一笑，这有什么好害怕的？什么怪物诡异之类的都是骗人的。张元闻言瞪了一眼侯武，就你胆子最大，要是真的有诡异，第一个就吃你，有本事就来找我呗。侯武嬉皮笑脸的笑。江月演过恐怖片，听见这话就把目光放在侯武身上，心想糊涂啊，这话放在恐怖片里面绝对是 flag， 说不定第一个死的炮灰就是他。江月从他身上收回目光，扭头正好对上周雨岭，看向他的眼神，他的脸色依旧很苍白，一副病入贵公子的模样。老公，你没事吧？江月自然的叫他。周雨岭摇摇头没说话，但是江月注意到他的眼睛瞳孔很黑，他很少见到有人的瞳孔是这种类似纯黑的颜色，仿佛见不到一丝光亮。印象里只有一个人是这种眼睛，裴离。江月小声叫了一下，周雨岭茫然地看了他一眼，看来不是他。江月在心里松了口气，也是，如果真的是裴离，按照他上个副本后面那几天的狠劲，怕不是马上就要把他关起来不可描述。虽然那种事情他也有享受到，但是次数多了腰受不了。周雨岭还在静静地注视着他，眼睛里面细看却好像什么都没有。江月其实只有游戏给他的设定，并不知道周雨岭的性格和夫妻两人的相处方式具体是什么。对上周雨岭还看着他的目光，他撒娇似的笑笑，没什么，就是想起来之前认识的人。好在周雨岭也没有追问，只是默默地收回视线。他的性格似乎有点沉默，这种性格的人会喜欢探险吗？江月脑中闪过怀疑，只是他很快就被铁门后的场景吸引，也就没有注意到，在他移开视线后，周雨岭重新望向他的视线，有多么炙热。怎么这个副本开局就有老公？上个副本某位到最后还是好朋友的 boss 要被气死了吧，哈哈哈。月月这声老公叫的是不是太顺口了？要是被某人知道了，怕不是要杀人。不要啊不要啊，我磕月月和裴离的。
怎么一上来就给我拆 CP 啊？快忘了吧，裴离是幸福一中的 boss， 他根本来不了这里。我是不是听见月月叫裴离了？呜，你的语气还爱他？磕 CP 磕魔怔了吧？不好意思，月月是我老婆，我磕我某月月。哈哈，月月哪里是爱他，是怕了吧？毕竟幸福一中副本里面被 boss 给警告了。等等，这位老公的眼神有点吓人啊，我好像有种不祥的预感。江月没察觉周雨岭的目光，他正在观察铁门后的情景。这个别墅很大，与其说是别墅，不如说是一个小型庄园。从铁门走进来会穿过一个小花园，中间还有喷泉，只是里面的水已经干涸，上面长满了青苔和不知名的爬藤植物。别墅有一栋主楼，旁边一侧紧挨着还有较小的副楼，遍地都生长着爬藤植物，连别墅的墙体外面都被密密麻麻的植物给包裹，看起来许久没有人踏足。听说最初那一家5口都死在主楼，我们先去主楼看看。陆卓凯功课做得很足，他眼里闪烁着兴奋，率先来到主楼门口。门没有关，推开后里面漆黑一片，什么也看不清。陆卓凯掏出早有准备的手电筒，朝门里扫了扫，然后才转头露出笑容，没事，里面什么都没有，我们先进去。知道是探险，每个人都做好了准备，大家手上都拿着电筒，江月也不例外。他打开手电筒之后就塞到了周雨岭手里，冲他撒娇，老公你拿着。周雨岭没有拒绝，只是在手指触碰到他指尖的时候不自觉缩了缩，因为光线的缘故，江月没有注意到。他走在队伍后面跟着进入别墅，进去之后可以看出是大厅的位置，面积很大，大概有上百平，甚至可以在这里举办宴会。大概是许久没有人住过，这里的东西都覆盖着厚厚的灰尘，所有家具都用白色的布盖住，在黑漆漆的夜里更加吓人，总会让人不自觉想象那白布下面盖着的会是什么恐怖的东西啊！张元发出尖叫声，在他旁边一个人形的东西被盖上白布，联想到血月别墅的传说，他差点被吓哭。侯武晃了晃镜头，凑进去拍他惊慌失措的表情，然后才掀开白布，露出下面的木质衣帽架。侯武嘲笑道，这有什么好怕的，胆小鬼。陆卓凯则是趁机安慰旁边的纪灵，玲玲你要是害怕就跟紧我。纪灵没说话，只是轻嗯了一声，陆卓凯就露出得意的笑容来，他招呼着众人，仿佛是这间别墅的主人，你们自己去到处看看吧。等1个小时之后，我们来大厅里玩游戏。整整10个人来探险，当然也没必要一起行动。江月注意到肌肉男彭山和朱明立马就拿着手电筒往别墅里面走去，倒是袁乐和马露露站在原地没动，明显是在观察什么。江月猜测他们2个应该是玩家，只有玩家知道血月别墅里面真的有怪物，也知道今晚肯定会出点事，所以才会等待在这里。不过江月本身就不在意其他玩家的存在，他把所有人都当成 NPC。 他看向最帅的那个，也就是游戏分配给他的老公，甜滋滋的撒娇，老公我们也进去看看好不好？月月老婆好甜，为什么就不能让我去演几集？这声老公也太自然了吧，我的妈呀，这谁顶得住？因为撒娇的原因，江月凑近了一些，呼吸打在周雨岭的侧脸。周雨岭虽然脸色看起来不太好，但是从进入别墅起表情一直格外平静。在江月靠近之后，他不自然的偏过头，好，妈耶，新老公好像也有点可爱。江月眼睛亮了一瞬，想起上个副本后期的惨痛教训，他又赶紧收回目光。副本里面的帅哥不要乱聊，不然容易碰上变态，谨记。而周雨岭感受到江月的远离，未知的情绪在心中翻涌，在黑暗中眸色逐渐聚起化不开的浓墨。好漂亮的眼睛，为什么不看着我？为什么不一直看着我？他心中有迷茫有委屈，但更多的是病态的偏执。如果把他漂亮的眼睛挖下来收藏起来，会不会就能一直看着我了呢？突然他的衣袖被细微的力道轻扯了一下，江月弯起眉眼偏头看他，扬起纤细白皙的脖颈，笑眯眯道，那我们快走吧。对不起，他实在不忍心拒绝任何一位帅哥，他有罪，但他相信世界上每一个好色的女孩都能理解他，而且也不是每个男人都是裴离那种变态吧。主要是刚才周雨岭低着头抿唇不说话的样子，让他想起了上个副本的裴离。周雨岭对上他漂亮的眼睛，漆黑的眼睛里满是专注，反手抓住他的手腕，笑死月月又在到处散发魅力了。训狗大师再次出场，刚才我好像从那个男人身上感受到了危险，结果下一秒月月就直接哄好了。呜，我的季月 CP 还是 B 了，月月居然开始调戏其他人了。不好意思，我已经开始换 CP 磕了，只要糖够甜，什么 CP 不能磕？哈哈，毕竟某人一个副本下来才捞到个好朋友的位置，周雨岭一上来就是老公了呢。月月表示，有没有可能我只是单纯的喜欢帅哥呢？该说不说，月月吃的可真好。上个副本是帅气男高小狗，这个副本就是清冷贵公子，突然有点酸了。这都是我们月月应得的，有没有可能我酸的是这些狗男人？
什么时候也能让我谈一个月月这样的？冰冷的大掌把他的手心完全包裹，江月没有挣脱开，这是他在副本里面的合法老公，牵手简直不要太合理。而周雨岭在牵住江月手的瞬间，整个人都快要飘起来了，好软好小，还有脉搏跳动的频率，每一样都好像完全契合了他的喜好。他错了，他不该把他的眼睛挖下来，应该把他整个人藏起来，这样就能一直感受到他如此鲜活的存在了。老公，我们走吧。江月晃了晃他们牵在一起的手，周雨岭突然就觉得这个称呼有些不舒服，他的这声老公是在叫谁？老公。江月又凑近了点，重新叫了一遍，他的声音又甜又软，叫老公的时候仿佛真的全身心依赖着他。周雨岭眸色渐深，没关系，她的老公就是他，也只能是他。走吧。两人打着电筒也往别墅里面走去，别墅很大，他们往里走也没有遇上刚才进去的彭山和朱明。两人往2楼走去，楼梯左右和2楼走廊的墙壁上都挂着油画，明明这个别墅是10多年前建造的，可是那些油画上都是一些类似中世纪的人物画像，手电筒苍白的光照在画像的脸上，看起来表情诡异，眼睛似乎一直在看着他们的方向。别墅的地板是木地板，因为年久失修，踩在上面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在空旷的别墅里格外可怕。突然楼下传来一声女生的尖叫，救命，有人死了！这么快就来了，这不是 C 级副本。江月眨巴了2下眼睛，反应迅速的拉着周雨岭往楼下跑，声音的来源是楼下厨房的方向。江月和周雨岭到的时候，其他7个人都到了。朱明的尸体倒在厨房外，有人手电筒的光照在他的尸体上，他的伤口似乎是在胸膛，那处的衣服颜色要更深些，衣服像是被什么野兽给抓破，在地上留下一滩血迹，手边还掉落着他的手电筒。报警，马上报警！陆卓凯掏出手机，半晌表情变得更加难看了。不行，没有信号。闻言，其他人也赶紧掏出手机查看，果然没有信号。那这下子怎么办？怎么会这样？难道我们真的遇到了血月怪物？张元被吓得哭起来，他胆子本来就小，又是第一个发现朱明尸体的人，世界上怎么可能有怪物？肯定是人为的，说不定凶手就在我们之间。肌肉男彭山恶狠狠地开口，他这话一出，所有人瞬间散开了一些。显然大部分人都不相信怪物的存在，更愿意相信是他们中间出现了一个杀人犯。陆卓凯低头观察尸体，皱起眉头，可是他的伤口看起来像是被野兽抓过的。听说血月怪物长得就像野兽，侯武小声补充道。这下子大家更慌了，说不定是我们中有人被变成了怪物。袁乐在这时候推了推眼镜，提出猜测，在进入副本时就有过提示，你们中有人是怪物。江月刚才就推测他是玩家，现在看来应该确定了。放屁，我们都是一起来的，如果有人变成怪物的话，那个人的尸体呢？彭山还是不相信，他拿着手电筒把周围的人环视了一圈，到底是谁杀的人，还装神弄鬼？信不信老子弄死你？陆卓凯在这时候开口，大家先冷静一点，现在我们联系不上外面，只能自救，内讧解决不了任何矛盾。就是，听咱陆哥的，侯武狗腿的附和。在这时候还不忘了拿起他的设备到处拍来拍去，尤其对准了地上朱明的尸体，好像丝毫不觉得害怕。我们先去客厅商量一下对策，陆卓凯提议。于是众人往客厅方向走去，江月却没有跟着走，而是在他们都走向客厅之后，用鞋尖碰了碰地上的血液，然后又看向远处还在对着陆卓凯拍摄的侯武，露出一个果然如此的笑容。这分明就是一场戏。在上个副本，江月也算是亲眼见到不少尸体和杀人现场了。按理说朱明刚死，地上还这么大一滩血，可血腥气基本上没有，更像是他原来在剧场拍戏时见过的道具血。更大的破绽还是陆卓凯的演技，比上个副本里面的诡异演技还要拙劣，那种慌张和情绪的转变一点也不自然。还有侯武全程拿着他的摄像机，仿佛对死人完全没有反应，恐怕这是他们商量好的戏码，目的就是拍摄视频放到社交网站上圈粉而已。江月缓缓收回目光，扭头就对上周雨岭那双黑漆漆的眼睛，他眨巴了一下眼睛，主动抱住对方的手臂，哭唧唧的撒娇，老公，我好害怕啊。他感受到周雨岭的身体不自然的僵硬了一瞬，然后迟钝的伸手拍了拍他的脑袋，别怕，你会保护我吗？江月可怜巴巴看着他，因为仰头的动作，他原本放到他头顶的大掌变成了覆盖在他的脸侧。周雨岭极为迅速的缩回手，可掌心里似乎还残留着那柔软滑腻的触感，手指不自觉蜷缩了一下，好软，热热的，香香的。他微微垂下的眼睛里好像聚集起风暴，想再次触碰他。他抿着嘴没有说话。江月发现自己这个副本送的老公好像有点沉默，不像上个副本的裴离那样总喜欢盯着他，这样也好，他可不希望再碰上一个变态。而且新老公的耳根好像红了，有点可爱。江月故意晃了晃他的手臂，继续撒娇，老公，你还没有答应我呢，你会保护我吗？
周于林好像被他缠得没有办法，认真的看着他表示，会，我就知道，老公最好了。江月甜甜的笑起来，什么叫甜妹拯救世界？我的月月宝贝实在是太可爱了，好配好配好配，甜妹和英式忠犬也好般配。哈哈，该说不说，周某人看着月月的眼神真的很像阴尸男鬼。就是说，你们就没有人讨论一下剧情吗？就死了一个人又不下饭，这点剧情有什么好讨论的？早就看腻了。就是，不像磕 CP， 只要正主同框全是糖，多快乐啊！而且不知道为什么，我总感觉月月这次又要翻车，蹲一个。此时朱明的尸体就这样留在了厨房外面，而剩下的9人来到了客厅的位置。要不然我们还是先走吧。张元抽抽搭搭的给出建议，一脸期待和依赖的望向陆卓凯的方向。然而陆卓凯还在安慰身边一直没说话的纪灵。琳琳，你没被吓到吧？放心，不会有事的，我肯定会保护好你的。明明都是要保护别人。江月觉得周于岭答应他的时候就很可爱，但是由陆卓凯开口就让人觉得格外油腻。他还注意到，在陆卓凯安慰纪灵的时候，张元的表情有些失落和怨恨。好一出三角恋戏码，江月有种在看别人演狗血剧的感觉。以前都是他演戏，现在他作为观众，看得倒是津津有味。要我说，我们就现在下山报警，反正凶手肯定在我们之中，到时候警察肯定能查出来。彭山有点不耐烦，他说完也不管其他人的反应，拿着手电筒就走向门口的方向。袁乐和马露露也跟上他，任务目标之一就是离开血月别墅。他们心知肯定不会这么简单，但也想先看看外面的情况。江月一直在观察陆卓凯几人，见状他和侯武眼里都闪过一丝不情愿，他更确定了自己的猜测，他们设的局拍视频肯定不想参与者这个时候全部走了，至少也要等他们拍到明天，把视频拍得差不多了再告知众人真相就行。他还能趁机抱得美人归，简直一箭双雕。至于第二天众人知道真相了会不会生气，陆卓凯根本不在意，他的视频会给他们这些人带来流量，而且能参与他的拍摄对这些人来说是荣幸。反正他有钱，实在有人不服气，撒点钱也就差不多算了。所以在看见彭山带着几个人坚决要离开别墅的时候，陆卓凯眼里闪过不悦，但是氛围都到这里了，如果他们不跟上的话，难免会被人怀疑。于是几个人也跟着往门口的方向走。率先走到大门处的彭山却在停下了脚步，从江月的角度看过去，外面竟然不知道什么时候起出现了浓浓的白色雾气，将整个别墅包裹住，在黑夜中能见度几乎为零，即使打着电筒走出去恐怕也看不见前路。陆卓凯见状松了口气，他皱着眉头故作遗憾，晚上山里很容易起雾的，你们看现在的雾气这么大，这个时候出去根本找不到路。就是晚上温度低，要是迷路在山里，失温的话很容易被冻死的。侯武在旁边附和，举着摄像头将众人恐惧的表情全部拍摄进去。我猜信号可能也是因为雾气太大才没有的。陆卓凯叹了口气。众人又回到客厅中，江月早就知道没这么简单，所以根本没走几步路，倒是周于岭用力安抚似的捏了捏他的手。在江月看过去的时候低声说，别怕。江月眼睛亮了一瞬，老公你也会主动安慰我了，真好。周于岭喜欢他这样专注的看着自己，他好像找到了让他一直看自己的方法。我会保护你的。周于岭学着陆卓凯的语气继续对他说。江月用力点头。周于岭再接再厉，想了想，你跟在我旁边。我会的。江月继续看他，发现他憋了半天想不出其他更多的话，才扑哧一下笑出声来，老公你真可爱。周于岭不知道他为什么突然冒出来这样一句，只觉得他笑起来也好看，眼神变得逐渐炙热。他们两个的说笑声引起了张元的注意，他本来就受到了刺激，结果暗恋的陆卓凯不仅完全不理会他，还专心安慰起纪灵，更让他格外难受。这种情况下，他听见江月的笑声，精神一下子紧绷起来。你笑什么笑？这个时候还能笑得出来？难道是你杀的人？他的声音很大，语调格外尖锐，一下子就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顿时本来在旁边可以降低了存在感的江月和周于岭反倒是成了焦点中心。你什么意思？江月在瞬间冷下脸。你和你老公不是最后出现的吗？说不定就是你们杀了人然后躲上楼的。张元瞪着他们，越说语气越笃定。更何况刚才大家都这么害怕，你居然还笑得出来，除了凶手还能有谁？只是他说完之后就感觉身上一股刺骨的寒意，他被吓得浑身哆嗦。肯定是你们就是凶手。这话一出，其余人果然古怪地打量着江月和周于岭。江月闻言反倒是笑起来了，警察破案还讲究正经呢，就因为我笑你就觉得我是凶手？万一我就是天生爱笑呢？哈哈哈哈，神 TM 天生爱笑，这女的是看人家小情侣甜甜蜜蜜心里不平衡了吧？就不信人家谈恋爱开心吗？就是，我月姐本来就天生爱笑，这是上个副本的诡异们统一认证过的。
毕竟是对着诡异都能笑着叫姐姐的人，一个小小的尸体算得了什么？噗！马露露听到这话，也扑哧一下笑出声来。张元闻声又瞪向他，马露露摇了摇头，双马尾在身后晃了晃去。不好意思啊，我也天生爱笑。你……张元被气得说不出话来，整张脸被憋得格外难看。还是陆卓凯出来打圆场。好了好了，没有证据的事情不要乱说。张元，你懂点事。被喜欢的人警告，张元的情绪被刺激到顶点。他跺了跺脚，期期爱爱看了陆卓凯一眼，想也不想就抹着眼泪往楼上跑。这不会出事吧？一直没说话的纪灵这时候终于开口。陆卓凯赶紧安慰他，没事，就算是按照他们说的，朱明是被人杀的，现在所有人都在这里，他自己一个人反而安全。听见这话，纪灵果然收回目光，不再往张元的方向看去。江月却觉得不对，张元好歹是纪灵的闺蜜，就这么容易被说服了，这也太草率了吧。正在江月思索的时候，他的手心被捏了一下，转过头是周于林抿着唇看他，他漆黑的瞳孔里带着几分偏执，没有说话。江月却好像明白了他的意思，不要看别人。等脑海里冒出这句话，江月反应过来，这是跟变态待久了，他无师自通学会翻译了。不对，她的新老公绝对不可能是变态。我建议今晚我们所有人都待在客厅里面一起休息，这样就算我们中间有凶手或者怪物，对方肯定也不敢动手。陆卓凯在这时候提出他的想法，彭山对他本来就不服气，这时候更是提出质疑，既然你都说了是血月怪物，那他还能怕我们这些人类？朱明死了之后怪物就不见了，他肯定是怕人多的，说不定现在他的力量不够。陆卓凯冷静地拿出他早就准备好的理由。彭山本来就是头脑发达四肢简单的类型，一听这话还确实没有想出好反驳的地方。侯武本来就和陆卓凯是一伙的，当然也不会提出异议。袁乐和马露露都是玩家，他们知道10个人里面有怪物，凑到一起对方确实不好下手，也没有意见。我和我老公也同意。江月甜甜的笑道，哟哟哟，我老公这语气未免太甜蜜了，我脸都要笑烂了，这 CP 可太好磕了。月月怎么到哪里都能碰上优质帅哥啊，就不能分我一个吗？前面的疑似拼鬼犯中毒前的最后幻想，没有任何人反对，晚上在客厅待一晚的就成了定局。陆卓凯趁机坐在纪灵旁边，语气油腻温柔的低声安慰他。侯武拿着摄像机不知道在拍些什么，其余各自坐在不同方向，互相警惕地看着对方。江月和周于岭则是一起锁在靠近壁炉位置的单人沙发上，因为2个人坐有点紧，他们贴得很近。周于岭能感受到他柔软的身躯就这么贴着自己，温柔的触感从半边身子传来，他的喉结不断上下滚动着，似乎在渴望着什么，却好像不知道在渴望什么。江月能感受到周于岭身体的僵硬，以及他放在自己身上那熟悉炙热的目光，这已经是今晚不知道多少次他对周于岭感觉到熟悉。他再次想起离开上个副本时，裴离死死盯着他说要找到他，可是他能确定周于岭没有任何关于裴离的记忆。裴离从来不是什么隐忍的性格，要是真的来副本找到他，根本不可能像周于岭这样呆呆的。裴离早就学会从他身上得到好处，哪里像周于岭，连稍微接触一下就会浑身僵硬。不过他能感觉到周于岭身上的不对劲之处。江月贴着他的耳朵，故意语气委屈，老公，你以前都喜欢抱着我的，你变了，现在都不爱抱我了。周于岭的神色闪过一丝戾气，然后又变成复杂，最后动了动手臂，还是把他轻轻抱在腿上。他的动作很小心，像是在对待心爱的布娃娃。他小心解释，没有不抱你，可眼神里明显还有点不开心。江月注意到他的神色，心里道了一声果然，现在的周于岭根本不是他现在身份的老公周于岭。江月虽然没有身份的记忆，但也知道她的老公是个喜欢探险的人。可是从到血月别墅，她的表情都格外淡定，反而她刚才提到以前老公怎么做的时候，她还闪过一丝妒忌。江月根本不知道她和老公是怎么相处的，哪里知道抱不抱的事情。偏偏周于岭完全没有提出任何质疑，反而还明明觉得不爽也要照做。种种迹象都可以表明，现在的周于岭已经被未知的存在给取代了。应该是从他们踏入血月别墅开始，他的脸色一直很苍白，眼神也不对劲，那时候开始他就被取代了。只是江月不确定取代周于岭的到底是不是副本任务里面提到的在他们之间的怪物，现在手上的信息太少，他甚至不确定他们之间到底有几个怪物，当然也不好打草惊蛇。老公，我重吗？江月笑眯眯地问他。周于岭摇摇头，不重，一点都不重。他轻飘飘的，好像一朵云，又格外的柔软，从灵魂深处散发出来的香气让他浑身震颤，仿佛他天生就该在他的怀抱里。嘿嘿嘿嘿，马露露拖着脸，目光放在不远处的单人沙发上，脸上带着笑容。他最喜欢看帅哥美女谈恋爱了，在诡异游戏还没有降临之前，他的爱好就是磕 CP， 受够了现实里面美女配猪头男的搭配。
他致力于寻找帅哥美女的谈恋爱的画面，没想到在副本里面，他居然还能磕到仙品，娇娇软软甜妹和沉默清冷贵公子。呜，帅哥美女真好磕，他都差点忘了自己是在诡异游戏的副本里面，还以为自己在看恋综呢。在客厅的8个人里，心思各异。随着入夜，渐渐有人睡过去。这时候，陆卓凯才悄悄睁开眼睛，示意旁边的侯武。侯武收到他的眼神，两人一起小心离开客厅，来到厨房的位置。此时的厨房外面只剩下一滩血迹。陆卓凯皱眉，朱明跑哪里去了？不是让他好好演吗？不知道啊，估计他觉得躺着没意思，或者去上厕所去了。侯武提出猜想。算了，先不管他，我们下半夜先商量一下下半夜的计划。陆卓凯顿了顿，今天素材拍得怎么样？侯武笑嘻嘻地摇了摇胸前的摄像机，还不错，幸好外面起雾了，不然还没那么容易拍好。可以，下半夜就让朱明假装怪物来吓我们，提醒他专门下祭灵，最好让他自己对我投怀送抱。说到这里，陆卓凯脸上露出一丝猥琐的笑容，把他原本还算端正的脸都变得格外猥琐。侯武明白他的意思，也嘿嘿一笑，陆哥好福气，放心吧，等我玩腻了就送给你。陆卓凯大方地说完，又皱起眉头，这个朱明到底跑哪里去了？别耽误正事。咦，那是什么？侯武拿着手电筒乱晃，突然发现不远处的地上有一团东西。他用手电筒对准那里，和陆卓凯走近，才发现地上躺着的正是朱明。只是此时他的肚子和胸口被撕开，里面空荡荡的，心脏不翼而飞。陆卓凯和侯武对视一眼，脸色变得苍白。在陆卓凯和侯武夜里偷偷起来的时候，直播镜头就对准了他们，所以在他们提到朱明的时候，弹幕格外惊讶。好家伙，原来是一场戏嘛！这俩人也太能演了。我就说怎么 C 级副本这么快就开始死人，而且直播镜头里面完全没有预兆。等等，我记得那时候月月在后面偷偷看过朱明的尸体，然后就笑了一下，难道他早就发现了？现在这个氛围我感觉要糟。弹幕听着两人的讨论不断刷屏，直到镜头最后对准地上那一团黑影时，果然激动起来。来了来了，这才是正式开始了。陆卓凯和侯武两人脸色苍白，手电筒对准了朱明的空荡荡的胸膛，咽了咽口水。陆卓凯表情惊悚，怎么办？把信号屏蔽仪关了，把他们都叫起来，赶紧离开这里。血月别墅里没有信号，其实是陆卓凯他们提前来这里安装了信号屏蔽仪，这样才能顺理成章把众人留在血月别墅看他们演这出戏。谁想到晚上会出现这种意外？陆卓凯虽然喜欢探险，但是说白了还是怕死的，只是探险次数多了，觉得这些都是骗人的。这回真让他见到了死人，瞬间就怂了。凯哥，这其实是好事。侯武咽了咽口水，从身上取下摄像机打开，朱明真的死了，我们的视频才更真实啊，到时候拍出去我们肯定能更火，说不定直接火出圈呢。陆卓凯本能反应就是瞪了侯武一眼，你他妈这种时候还想红不红？万一真的有怪物怎么办？凯哥，富贵险中求啊！侯武越说越兴奋，而且就算真的有怪物又怎么样？之前不是还有那么多人见过血月怪物然后逃出去的吗？侯武说着，脸上隐约带着激动的笑容，小声劝说道，咱们就这么拍一晚上，明天就走，肯定没事。陆卓凯有些被侯武说动，可还是有点担心，听说怪物会潜伏在我们当中，谁知道那个怪物是谁？万一到时候真的出事怎么办？我们两个肯定不是，只要咱俩待在一起，提前对其他人警惕，应该很安全的。侯武已经完全陷入了拍到血月怪物后爆火的幻想当中，所以他鼓动起陆卓凯的时候语气格外认真。陆卓凯本身也是个喜欢探险的，被侯武这么一劝说，表情隐约带着几分跃跃欲试。他催促侯武，那你现在赶紧拍啊！侯武举着摄像机，陆卓凯则是低头查看朱明的尸体，他的胸膛里空荡荡的，内脏似乎被什么东西残忍的撕扯开，比起之前故意画出来的特效妆，真正被怪物撕开的肉要可怕的多。鲜血淋漓的肉渣掉落在地上，血腥味扑鼻，而朱明的眼睛瞪得大大的，仿佛在生前看到了什么恐怖的东西，有点恶心。陆卓凯不敢多看，但是要配合侯武拍出那种偶遇尸体然后检查的画面。接着他们才慌乱地跑去叫醒了谁在客厅的众人。出事了！江月在听到声音的时候就瞬间睁开了眼睛。按理说在副本里面他应该要时刻保持警惕，但是刚才入夜，好像他窝在周雨岭的怀里，很容易就睡了过去。不仅是他，连其他人也是这样。怎么回事？彭山一脸不爽的从沙发上站起来，朱明的尸体好像被怪物吃过了。陆卓凯简单描述了一下刚才看见的事情，侯武尽职尽责在后面拍摄这一切。他因为真的见到了朱明的尸体，这次的演技倒是要真实不少，可惜还是有演的成分。江月坐在周雨岭的腿上，下巴搭在他的肩膀上，往陆卓凯的方向看去。陆卓凯此时在手电筒的灯光下脸色苍白，不似作假，可惜眼神里那隐约的兴奋也是真的，大概率是朱明身上真的发生了什么。只不过他和侯武有新的计划，只是
江月还没有更多的分析，他的脸就被周雨岭单手捧住，然后轻轻用力让他把头埋在怀里。他的语气一本正经，低沉的声音在他耳边冒出2个字：睡觉。这种情况下，他居然让他睡觉。江月真的想吐槽，要演戏能不能演得真实一点？哪有正常人类在听说怪物的事情之后一点好奇心没有，反倒是让人睡觉的？更何况原来的周雨岭本来就是冲着这栋有怪物的别墅来的，这个占据她新老公身体的未知存在，是不是演戏演得太不走心了一点？江月把头探过去，继续听他们说话。什么意思啊？你是说在我们睡觉的时候，有怪物趁机去吃了朱明的尸体？彭山不敢相信，毕竟他一直坚持血月别墅里面没有什么怪物，杀死朱明的是他们中的一个人，但是没有凶手会冒险去把朱明的内脏重新挖出来。你不信可以跟我们去看看。陆卓凯也有点不爽，他被人追捧惯了，对于今天一直反驳他的彭山早有不满。大晚上的，你们为什么会起来看到朱明的尸体？袁乐也在这时候提出质疑。陆卓凯被问得卡壳了一瞬，又很快想到了理由，理直气壮道：发生这么多事，我睡不着不是很正常吗？而且我也想多去拍拍素材。彭山抓到他的漏洞，不是你自己说让我们最好不要离开客厅，结果你自己跑去看尸体，我看你就挺可疑的。几个人越说越火药味十足，江月没意思的把下巴搭在周雨岭的肩膀上，颇感无趣的看着这一幕。突然余光扫到坐在沙发一边面无表情的纪灵，他似乎从一开始就很少说话，也没有露出什么太多表情。江月直觉纪灵这种冷美人不会看上陆卓凯这样的油腻男，可是有些时候他又会刻意迎合他。就算纪灵不是玩家，大概也是一个有身份的 NPC。 江月在心中暗自分析，下一刻他的头又被周雨岭给轻轻按到怀里，他又重复了一次睡觉，顿了顿，声音放轻：老婆。江月的耳朵微微发烫，他也不想乖乖听话，可是他叫他老婆爱，占据她老公的身体，粘稠阴暗的未知怪物，会用祈求安抚的语气虔诚的叫他老婆，他心动一下不过分吧？最讨厌的垃圾时间到了，对于在直播间里的诡异们来说，最喜欢的无疑是惊险刺激血腥的猎杀，而最无聊的大概就是人类们互相打嘴炮的时候。有些诡异会称之为垃圾时间，没有营养也没有多大价值。总之玩家们吵来吵去，勾心斗角，对于只想看血腥画面的诡异们来说确实没有意思，但此时的直播间却格外热闹。我好像注意到了角落里的小情侣，我也注意到了，抱在一起好亲密，嘿嘿嘿。怎么回事？其他人都在讨论尸体的事情，就他俩抱在一块说悄悄话，让我也听听啊。我好像看到月笑了，笑得好开心的样子，真夫妻就是好磕，比好朋友好磕多了。前面的小新陪某人从副本里面出来追杀你，所以真的没人在意一下剧情吗？你们这些江月的粉丝真是够了，怎么打都是你们，前面的别狗叫，要不是有月月在这个直播间，一个 C 级副本能有现在的热度吗？老公，再叫我一次。江月下巴搭在周雨岭的胸口，仰头甜甜的冲他撒娇。不管了，诡异游戏都给他发老公了，没道理，他不要的，更何况她老公这么可爱。这个角度，周雨岭只需要稍微低头，就可以看见她漂亮的小脸，还有亮晶晶的眼睛。明明在黑漆漆的别墅里，可是她的眼睛就像是漂亮的水晶。他自然的听从她的话，老婆，老婆，老婆，月月老婆，在心里越叫越顺口。本来就苍白的两颊渐渐激动的泛起红晕，真可爱。江月奖励的在她下巴亲了一下，冰冷弹软的触感格外熟悉。周雨岭的眼睛在瞬间瞪大，眼睛不自觉看向她花瓣般漂亮的形状，瞳孔逐渐变成浓郁的黑，爱意在里面聚集起风暴。她的胸口滚烫，眼睛死死盯着他，上下滚动的喉结发出阴哑的声音：老婆。江月又亲了他一下，他的眼睛亮起来，如果身后有尾巴，估计能转成螺旋桨。老婆，老婆。江月也很配合他，像小鸟似的飞快在他下巴啄了几下。等周雨岭还想继续叫的时候，江月伸手堵住他的嘴：不准叫了，我们还有正事呢。不远处，陆卓凯等人已经一致商量好，先去看看朱明的尸体，再去楼上找张元。我们所有人都在客厅睡觉，只有张元没在一起，而且最开始也是他先发现朱明尸体的，他的问题很大。袁乐冷静地分析道，从上了2楼之后，张元就一直没有再出现过，他的去留现在成了关键问题。陆卓凯皱眉，但是找到他有什么用？如果他真是怪物，我们怎么打得过？马露露甩了甩双马尾，先找到再说呗。而且怪物的来源我们也不知道，说不定是这个别墅有什么问题。这个副本里，玩家的任务是逃离别墅或者找到他们中间的怪物，这个找到是只辨认出还是抓到，玩家目前还不清楚。所以马露露和袁乐两人配合，只是想让 NPC 们也加入到他们排除怪物的行动中来。万一圆圆出事了怎么办？我们还是去找找他吧。纪灵露出担忧的表情，是我带他一起来的，我必须对他负责。他一开口说话，陆卓凯就没有不同意的。他试探着搂住纪灵的肩膀安慰，
琳琳你就是太善良了。张元就是自己任性，非要乱跑。纪灵不动声色地躲开他，冷着表情没有说话。陆卓凯赶紧大手一挥，那我们就先去找张元。于是一行人就这么决定，先去确认朱明的尸体，然后上楼找张元。江月听到他们的讨论结果，又戳了戳周于林的手臂，老公，该走了。周于林抿着唇，还是有些不情愿，但还是乖乖松开搂住江月腰间的手。江月顺势从他腿上跳下来，等周于林站起来之后，就主动牵他，笑眯眯的歪头哄人，最喜欢你了。然后江月就拉着乖巧的老公加入了其他6个人的队伍当中。他们2个本来就坐在角落的位置，刚才其他6人讨论的激烈的时候，根本没有注意到他们。等江月和周于林走过来的时候，陆卓凯才发现漏了他们2人。他不爽的皱眉，你们2个刚才怎么没过来？周于林冷冰冰的看着他，没有回答。陆卓凯心中更加不舒服，被人追捧惯了，怎么这次这么多人都逆着他？只是周于林的眼睛黑漆漆的，在本就恐怖的别墅中看起来更加可怕。他不自觉就被吓得往后退了一步，等反应过来，恼羞成怒的正想要说什么，江月就笑眯眯，两眼弯弯，不好意思啊，陆先生，我老公他就是天生不爱笑。陆卓凯脸色一黑，彭山不耐烦的吼道，别唧唧歪歪，浪费时间了好吗？说着就直接朝厨房的方向走去。见状，其他人赶紧跟上，原本还要说话却没说出来的陆卓凯也只好憋屈跟上。到了厨房，几人果然看见了朱明被掏空的尸体。江月确认的看了一眼，这次他真的是死透了。只是回想了剩下的7个人中，最有可能是怪物的，他还真不确定。在黑暗的别墅里面，他很难分辨其他人的表情，也就难以看出他们是否在表演。除了陆卓凯那种显眼的之外，其他人他暂时还没有发现异常。至于张元，江月直觉不会是他。当然，这7个人谁都有可能。至于为什么是7个人，除了他和死者之外，江月还排除了周于岭。他微微侧头，视线放在周于岭的好看侧脸上，他的唇色依旧苍白。他要是那么不讲究生吃人的内脏的话，他绝对不要亲他，绝对。感受到江月的目光，扭头对上他诡异的目光，表情有些迷惑。江月正好对上周于岭茫然的视线，他一本正经的警告他，至少吃过之后要刷牙才行。这句话没头末尾，周于岭更加不解，漆黑的瞳孔看着他，有点乖巧的意味。江月没解释，反倒是指了指地面上朱明的尸体，问他，你觉得这个看起来怎么样？周于岭不知道他的用意，但还是乖乖回答，毫无美感，粗俗难看，腥臭难闻，只有最低等的诡异才会用这种方法捕猎，他没兴趣。至于血肉的味道，他向来嫌恶。不是哥们，这明明香喷喷的一餐啊，我觉得是他没品味，吃肉就要大口吃。再说人肉怎么可能臭？等等，这个周于岭不是人类吗？你们怎么都默认他是怪物？前面的还是直播看少了，你看看他的状态和表情，再看看其他人，就知道了。周于林本来就没有刻意掩饰过他的异常，只不过他从副本开始就一直只和江月交流，其他人没有和他接触过，也就没有发现。而直播间的观众是清清楚楚看到了周于岭的表现，当然更加清晰。江月清晰的看到了周于岭眼里的嫌弃意味，满意的勾起嘴角，那我们离他远一点。很好，看起来至少是不爱吃的。周于岭已经被未知存在占据了身体，江月却不觉得他是副本任务里提到的要被找出来的怪物，他看起来和主线格格不入，真正的怪物。另有其人，周于岭不知道他刚才说的话是什么意思，却对江月把他们2个和其他人分开的行为感到格外开心。他顺着江月的力道走得更远了一些，偷偷沉迷的贴近他。我注意到了某人偷偷靠近的小动作。狗男人，给我离我老婆远一点。月糊涂啊！江月和周雨林2个在说着悄悄话，但看到朱明尸体后的几人表情已经逐渐沉重，最后还是决定先上楼找到张元再说。别墅的木质地板年久失修，踩着上楼的时候，在寂静的夜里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响。侯武走在最后，让其他人一个个往前走进行拍摄。等7个人都走到他前面之后，他才跟着往上走。这时候他的耳后又传来脚步声，他下意识想要像刚才那样侧开身子让人往上走，但是身子才动一半，突然意识到不对劲，刚才明明所有人都已经走到他前面去了，怎么身后还会有脚步声？侯武咽了咽口水，没敢扭过头。那个，你们先停一下，我们现在总共有几个人？在没人说话的情况下，他略带颤抖的声音格外清晰。彭山扭头，语气不耐烦，死了一个，还有一个在楼上，当然是8个人。你发现什么了吗？元乐是距离侯武最近的，他赶紧追问。可是还没有等侯武回答，所有人都发现了问题。现在他们每个人都停下了脚步，踩在地板上发出的嘎吱声却依旧没有停止，仿佛还有什么东西在他们身后上楼。江月往后看去，在侯武身后看见一个瘦长的鬼影，鬼影行动的速度很慢，却距离侯武越来越近。嘎吱嘎吱，还愣着干什么？跑啊！
江月想也不想拉着周雨岭拔腿就跑，众人这才反应过来，赶紧也跟着往楼上跑。别墅的2楼很大，交错的走廊两面是不同的房间，走廊上没有灯光，只有手电筒闪烁的亮光。江月和周雨岭跑在最前方，很快就把其他人甩在身后。他跑到一处角落停下，扭头才发现身边已经没有人。不是，他那么大一个老公呢？哈哈哈，笑死！月月回头发现老公没了，觊觎月月的狗男人终于没有了。月月看我，江月迟钝地眨巴了2下眼睛，回忆着当时的情况。他的确是牵着周雨岭一起的，只是跑着跑着人就不见了。走廊黑漆漆的，他用手电筒往身后晃了晃，没有发现任何人。不仅如此，他们明明那么多人一起跑上2楼，按理说总会有声音，可是现在他耳边一片寂静，连脚步声都没有。看样子不是他们不小心走失，而是这个别墅2楼特意分开了他们。江月立马把包括她新老公在内的其他所有人抛之脑后，认真观察起现在的情况来。这里是一条漆黑的走廊，走廊两侧的墙面上挂着画着人像的油画。之前他和周雨岭上2楼的时候也见到过，只是那时候楼下突然死人，他还没有来得及细看就先下楼去了。画像上的人穿着类似中世纪的服饰，脸色苍白，眼珠子好像随着他的走动在转动。江月仔细观察，发现画像其实总共就只有1男1女2个人，只不过是他们2个穿着不同衣服在不同场景下的画像而已。他在一幅女人的画像前停下，画像中的女人穿着繁复的衣服，脸上带着微笑，似乎连上翘地角度都仔细丈量过。江月笑眯眯的弯唇和他打招呼，你好。画像没有任何反应，他尝试抬手触碰画框，下一刻眼前的画面发生了改变，他来到了类似于中世纪房间，而面前站着的正是在画框里面出现的那个女人。女人坐在镜子前，一笔一画地描绘自己的妆容，眼神漆黑，好像不带任何情绪，像是被框定了行动的木偶人。江月也不觉得拘谨，笑眯眯地走上前去，姐姐你好。来了来了，又是1个月的好姐姐。月月还记得上个副本的宿管姐姐吗？宿管阿姨，你究竟有几个好姐姐？听到声音，女人的头在瞬间转了180度，阴森森地盯着她。江月没有被突如其来的变化吓到，她脸上依旧带着甜甜的笑容，姐姐你好，我打扰到你了吗？女人原本僵硬的表情在看到她的时候瞬间灵动起来，说话的声音带着尖锐夸张的语调，天哪，好可爱的小姑娘，可以允许我为你装扮吗？我敢说你一定会成为最美丽的天使。江月还没有反应过来啊！江月第一次见这么热情的诡异，还没有反应过来就被女人拉到化妆镜前坐下，皮肤这么细腻，身材也这么好，真可爱。女人不断夸奖着，相信我，我一定会帮你找到最合适的打扮。江月眼睛亮晶晶的，几乎在瞬间就融入了角色。那我能和姐姐你一样漂亮吗？我还从来没有见过姐姐这么好看善良的人呢。姐姐，你以前帮别人也这么打扮过吗？是不是每个人你都会夸她？我是姐姐唯一的妹妹吗？一连串的问题砸下来，女人的动作顿住，表情一片茫然。江月眉眼弯弯，一脸期待地看着她。乐死我了，女鬼都要被月月给问迷糊了。月月是不是想说，没有人能比我更能夸彩虹屁？这得意的小表情太可爱了，我的宝宝。女人缓了一下，才慢慢回答，他们都不喜欢被我打扮，只有你叫我姐姐，所以也只有你是我的妹妹。他们是谁啊？这么不领情。江月任由女人在自己身上比划各种手势，好奇地问道，就是这个房子的主人呗。女人说到这里，表情有点委屈，明明是他们自己把我带来的，可真正见到我的时候又害怕我，是他们没眼光，不像我，我就不会嫌弃姐姐。江月露出心疼的表情，抓到一只绿茶月月，我酸了，为什么月月茶的不是我？女人显然格外感动，漂亮精致的脸上泛起泪花，我没有看错，你果然就是天使。江月这才状似不经意地问道，姐姐说的把你带回来的人是房子的主人吗？对啊，他是一个收藏家，总喜欢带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回家收藏。女人叹了口气，我还以为被选中之后就可以尽情给人打扮了，谁知道这里的女主人被我吓哭了，还闹着要把我们全部扔出去。女人说到这里也有点委屈，我只是想给她打扮一下而已，结果后面换了几次主人，他们居然都怕我，后来这里就好久没人来过了。我承认他确实很帅气，但是可爱。爱丽丝想到对方散发出来的可怕气息，画框都微微颤抖起来。她有点怀疑，她刚认识的妹妹其实是个恋爱脑，不然怎么会认为那种家伙可爱啊？那明明是什么恐怖的存在。我觉得爱丽丝的话还没有说完，声音戛然而止。江月的耳后传来脚步声，一只大掌从后握住她的腰，声音低沉危险，老婆，老公。江月一脸惊喜的扭过头，眼泪汪汪。老公，你终于找到我了，我都快被吓死了。呜，你们这些诡异都喜欢从身后突然出现吗？他在心中吐槽。爱丽丝有点委屈，她明明一点也不可怕，至少没有她面前的家伙可怕，但是她不敢开口反驳。
怕一开口他的话就要碎成两半。做一幅画可真难啊！周雨岭原本冷冽的表情破裂，赶紧慌张的搂住扑进他怀里的江月，别怕，是他们吓你的吗？周雨岭冰冷的目光看向墙面，画框里的爱丽丝和男人恨不能缩成一团，恐怖的气息让他们甚至无法升起反抗的心思，只能匍匐在地上求饶。不是，江月乖巧扯了扯他的衣袖，是另外的东西。爱丽丝姐姐对我很好，她还帮我换了衣服。说着，江月退出他的怀抱，把手里的电筒往他手里一塞，然后在他面前转了一个圈，洛丽塔的裙摆散成花朵的形状。他歪头看他，怎么样，我这样好看吗？周雨岭的眸子颜色已经快变成墨色大海，深不见底的漩涡几乎要将所有情绪吸收。明明是冰冷的颜色，此刻却带着炙热的浓烈的爱意。他感到连灵魂都在颤抖，苍白的脸上爬出红晕，声音隐约带着激动，好看，好可爱，好漂亮，他的月月，好喜欢好喜欢好喜欢，你喜欢就好。江月又重新扑进他的怀里，他完全把重量放在周雨岭身上，好像完全不怕他接不住，是全然信任的姿态。只有还待在画里的爱丽丝快要把手里的小手绢都撕烂了。明明是她打扮可爱的妹妹，怎么可以这么主？坚决不可以打扰她和月月的二人世界。江月没错过他眼中闪过的偏执，还有他语气里对其他人的嫌恶。这家伙果然又在骗人，连骗人也不走心。他早就熟悉这些诡异们对他的占有欲，竟然也不觉得惊讶，反而还带着几分熟悉。他笑眯眯的歪头，主动把手塞进他的掌心，讨好似的挠了挠。那我们去找他们好不好，老公？任务毕竟还有找到他们中的怪物这一条，其他人现在还有用处。周雨岭原本还有几分抗拒，可是对上江月期待的目光，他想也没想就答应。好，等说完才面露懊恼。江月下一瞬就灿烂的笑起来，像是在夜里绽放的漂亮花朵。老公你真好。周雨岭什么懊恼都忘了，知身体唯一的知觉只剩下两人交握的手。我只能说，就没有月月驯服不了的小狗。有没有可能这不是小狗，是副本里面的可怕存在？没事，什么存在都是月姐的狗男人。周雨岭一手牵着江月，一手拿着手电筒往走廊深处走去。离开之前，江月还没有忘记和画框打招呼，姐姐我先走了，等以后来看你。画框中的爱丽丝没有说话，只是油画上黑漆漆的眼睛一直追随着江月的背影。再见小天使，祝你好运。下一刻，一个阴冷的目光看过来，爱丽丝立马把自己缩进画框里。江月和周雨岭一起重新走入黑暗，远离了这条挂满油画的走廊。注意到周雨岭扭头看了一眼，他好奇地问他，老公你在看什么呢？没什么。周雨岭收回视线，一些觊觎月月的小虫子罢了，他的月月太过于可爱，才总会吸引来这些脏东西。他瞳孔中闪过一丝杀意，又很快消失不见。江月察觉到他话中的深意，没有继续追问，反而和他提起爱丽丝告诉他的信息。他说别墅的第一任主人是个收藏家，最喜欢收藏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他就是藏品之一。这也能说明为什么这个别墅明明才建成10几年，里面摆放画却带着点中世纪风格。10几年的别墅很难成为凶宅，但是里面摆放了各种几百上千年的古怪藏品，那就说不定了。别墅主人知不知道他的藏品都是活的？江月不清楚，只是能拼凑出大概完整的剧情。收藏家对非人的收藏品有着狂热的喜爱，直到他收藏了一件邪恶的藏品，也就是爱丽丝口中所说的坏东西。这件藏品不像爱丽丝他们这样温和，反而蕴含着可怕邪恶的力量。或许是收藏家被附身，发狂之下杀掉了别墅里的所有人，后面别墅的几任主人也相继以同样的方式死去。再然后，这里就成为了传说中的血月别墅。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乱七八糟的东西不要随便带回家收藏。江月最后煞有介事地总结道，你觉得呢，老公？他说着歪头仔细观察周雨岭的表情。他会和周雨岭说这些，主要是为了试探他。既然周雨岭不是任务里面提到的怪物，那他来血月别墅的目的是什么呢？是为了某件藏品来的吗？周雨岭果然是不屑伪装的，他表情露出点轻蔑，不过是小偷罢了。对上江月探究好奇的目光，他哼笑了一声，小偷是会付出代价的。他说这话的时候表情有点得意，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江月，有点像在等待主人夸奖的小狗。江月佯装不知道想听什么，晃了晃周雨岭的手臂，语气可怜，那个东西是不是很厉害？我们该不会真的要死在这里吧？老公我害怕。不厉害。周雨岭感受到他的靠近，半晌才憋出来3个字，心里还有点委屈，怎么月月就会夸那个小偷厉害？明明他更厉害一些。江月见他抿着唇，一脸倔强，终于忍不住扑哧笑出声来，我知道，老公肯定会保护我的。周雨岭的神色立马变得粘稠起来，当然我会保护你的，月月，只要我们永远不分开。江月一边和周雨岭说话，一边拿手电筒观察周围的时候情况。在第3次路过同一株绿植之后，他确定他们应该是迷路了。周雨岭还在淡定地往前走，
闲庭信步的模样，仿佛这里不是恐怖的别墅，而是他自己的家。发现江月停下脚步，他扭过头，一脸不解。江月指了指旁边的绿植，我们好像又走回来了。老公，你真的知道往哪里走吗？周雨岭闻言脸上闪过一丝不自然。他虽然答应了江月要一起去找其他人，但是真正走的时候，他刻意避开了烦人的小虫子们。江月捕捉到他的表情，心中闪过了然。狗男人分明就是故意的。周雨岭被江月探究的眼神看得有几分心虚，眼神往旁边飘忽了2下。下一刻，耳边传来不规则的脚步声，他眼睛瞬间亮起来，有人来了。然后又眼巴巴盯着江月，似乎是在讨好。你看我没骗你吧，我真的没有乱带路。江月心知他的意思，眼睛亮晶晶的敷衍。老公真厉害。说着，他拿起手电筒对准声音的方向，对上的正好是马露露那张惊慌失措的脸，以及他身后带着贪婪恶意、皮肤腐烂的朱明。马露露觉得自己真的很倒霉，在楼梯口意识到身后有怪物之后，他拔腿就跑。他站的位置靠前，按理说怎么也不可能追到他，谁知道被什么东西给绊了一下，他硬生生成了最后一个。手电筒的灯光乱晃着，他能看见后面追着他的是朱明，或者说朱明的尸体。他胸口里面的内脏被挖走，只剩空荡荡的骨架。明明才刚刚死亡不久，尸体的皮肤已经出现尸斑，皮肤发出腐烂的恶臭味，令人作呕。朱明看起来晃晃悠悠的，可是速度却并不慢，露出来的森森白牙仿佛要将他撕碎。马露露大惊失色，赶紧一溜烟爬起来逃命，可是周围却已经没有了其他人身影，只剩下他自己和黑漆漆的走廊。马露露也顾不得这些，耳后的脚步声如影随形，他的体力在不断消耗，差点以为自己就要这么交代在副本里面了。就看见前面有电筒的亮光，他抬眼对上江月那张漂亮的脸时，几乎快要喜极而泣，差点直接扑上去。江月被旁边的周雨岭搂住腰往另一边一带，才躲开了马露露。马露露却因为扑空直接趴到了地上，同时他身后紧紧跟随的朱明也在此刻扑了上来。他已经没了意识，只剩下被诡异控制的躯体，离得近就能闻到那股扑鼻的腥臭味。江月嫌恶地皱起眉头，借着周雨岭带他的力道，脚高高抬起，对准朱明的脑袋就是一踢。他的头骨发出令人牙酸的咔嚓声，那颗脑袋咕噜噜往地上越滚越远，眼睛还不甘地盯着他们的方向。江月整个动作一气呵成，马露露眼睁睁看着她心里娇弱漂亮的女生一脚把朱明踹出去10米远，呆呆愣在原地。江月意识到自己反应太快了，看看还坐在地上表情呆愣的马露露，以及面不改色的周雨岭，他不好意思地笑了笑，那个，我就是力气稍微有点大。月月，其实我真是一个娇弱的女孩子，怕了吧？月月老婆上的副本还能扯着诡异的头发把她扔下楼呢，这力气岂止是有点大，是根本不合理吧？我觉得很合理，月月老婆踹我，我愿意被踹。是吗？哈哈，是有点大啊。马露露看着已经滚到10米开外的朱明头颅，尴尬地笑了笑，她的头骨似乎被生生踹出来一个凹陷，红白相间的脑浆混合着鲜血不断往下流，在经过的地面上划出一道新鲜的血红。本来还留在原地的躯干反应迅速的扭头，捞起在地上的头就疯狂逃窜。马露露觉得朱明逃命的速度比刚才追他的时候还要快，连地上掉了几根骨头都没有注意，这可真是力气有点大啊。马露露刚才逃跑的时候不是没有尝试过用道具在朱明的尸体上，她只经历过一个副本，身上的攻击道具是把菜刀，结果身为地级道具的菜刀劈在朱明身上，直接一下子报废了，吓得他赶紧重新逃命，结果把他追得绝望的诡异。就这么水灵灵被力气稍微有点大的江月一脚踹飞了，这难道是什么真正的大佬吗？马露露一脸激动地盯着江月，江月没管马露露的想法，扭头又扑进周雨岭的怀抱里。老公，刚才吓死我了，我好害怕，刚把鬼异吓跑，现在这么说很没有说服力好吧？马露露在心里吐槽，结果下一刻周雨岭就一脸心疼地捧起江月的脸，不怕，有我在。江月身上还穿着爱丽丝特意给她打扮的洛丽塔长裙，发丝微微卷曲，仰头的角度让她看起来脆弱又魅力，而周雨岭微微垂着头，浓密的睫毛在眼下打出一大片阴影，使人看不清她的情绪。月月放心，我会帮你报仇的。马露露，不是，有没有人管管这对小情侣？而且仔细想想，该报仇的其实是朱明吧？哈哈哈，来了来了，这熟悉的变态感觉。周雨岭，不管谁都错，都不可能是我老婆的错，你失去的只是脑壳，但我们月月可是被吓到了。旁边的马露露仿佛在演我本人，羡慕能近距离磕 CP 的。马露露抱腿坐在地上，疯狂试图降低自己的存在感。嘿嘿嘿，近距离看帅哥美女谈恋爱，好像更幸福了。谁说这副本不好的？这副本可太香了 ，TT。另一边的张元被气跑之后，完全没带脑子的，直接往楼上跑去。他心里满是怨恨，恨陆卓还只看得到纪灵，完全不会安慰他。
恨纪林清高做吊着陆卓凯，还恨江月和周雨岭在他面前秀恩爱，毫不留情地对他。他嘴里不断念叨着，他们肯定就是怪物，叫你们不相信我，狗男女全都是狗男人，一群蠢货，你们都会死的，会死得很惨的，我恨你们。他的眼里满是恶意，像只无头苍蝇一样在走廊和楼道里面乱窜。等到他终于感觉到脚酸，停下脚步，发现周围一片漆黑时，才后知后觉感到恐惧，因为跑得太急，他根本不知道自己跑到了什么地方。他手里紧紧捏着手电筒，手电筒的灯光明明灭灭，似乎在闪烁，只是在黑暗中逃窜了许久，也难免狼狈。他想起刚才扭头看到变成诡异的朱明，心里开始后悔起侯武初的馊主意，早知道就把信号屏蔽仪关掉，叫人来把他们救出去。他家里本来就有点小钱，根本没必要为了名气送命。陆卓凯骂骂咧咧，全然没有了刚来血月别墅时那副有钱公子哥的气质。就是这时候，他抬头看见了张元。当他抬头看向楼梯上的张元时，瞬间就愤怒地指责起来：你乱跑些什么？知道我们找你费了多大力气吗？张元声音颤颤，可怜巴巴地盯着他。对不起，我只是当时太害怕了。陆卓凯和他对视的瞬间，眼底也闪过一丝红芒，然后下一刻他的就带上了关切的表情。没事，都怪我们没有保护好你，你没有遇到什么危险吧？陆卓凯直勾勾地盯着他，仿佛情根深重的模样。张元摇头，没有，就是被吓到了，头有点晕。那还是我来抱着你走吧。陆卓凯满脸关切，甚至上前主动去牵住张元的手，掌心的触感冰冷滑腻，可他似乎毫无知觉，眼里满是爱意。哦，我要吐了，这男的怎么这么油腻？不是我说，明明都是在副本里面的恋爱戏嘛。月月和她的男人就是要好磕1万倍。陆卓凯是被控制了吧？怎么被控制了，还这么恶心？不是我说，磕 CP 也是要看脸的，这俩给我的感觉就是油腻男和老妖精，这怎么磕得动？前面精准描述了我的感受。另一边的江月又缠着周雨岭撒娇了2句，这才想起来还坐在地上的马露露。他扭过头去，就见马露露坐在地上抱着腿，一双眼睛格外炙热地盯着他和周雨岭的方向，嘴角似乎还挂着诡异的微笑。这是被刚才的诡异把脑子给吓坏了吗？江月客气地表示了一下他的关心，你没事吧？啊，马露露反应过来，赶紧摇头，没事啊。怎么不多来点？他爱看啊。注意到江月看向自己的古怪眼神，马露露这才意识到什么，一下子从地上爬起来。他不好意思地挠着后脑勺，就是刚才跑累了，有点腿软。周雨岭发现江月的注意力被别人吸引走，目光冰冷地扫视了一眼马露露。他还记得刚才对方才出现的时候，就要往江月身上扑，这是他老婆，这些臭虫子配吗？他的眼神愈发冰冷。马露露感受到身上可怕的杀意，下意识缩了缩脖子，总感觉有什么视线在盯着他。眼前的江月还在笑眯眯和他说话，没事就好。你有遇到其他人吗？我们好像都走散了。而在江月旁边，高大英俊的男人侧着脸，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他。这是什么娇娇美人 X 忠犬英狮男的 CP 啊，简直太般配了好吗？马露露眼睛冒着星星，瞬间把什么恐怖的带着杀意的眼神都抛到脑后了。大美人好温柔，声音也甜甜的，他都要开始嫉妒他旁边的男人了。呜呜呜！马露露脸蛋涨红，半晌才想起来江月问他的问题，他摇摇头，没遇到，我一直被那个朱明追，他当时光顾着逃命了，哪里还记得其他人啊？没事，既然我们都遇到了，那应该也会很快遇到其他人的。江月偏过头挽着周雨岭，对吗，老公？周雨岭只得闷声了一声，只是那双深黑的眸子里还是带着几分不情愿。这次周雨岭没有再捣乱，加上他本来就知道其他人的方位，由他随便带路，很快就相继找到了元乐和彭山，紧接着还有缩在角落里贼头贼脑往四周张望的侯武。在路上的时候，江月就给马露露说过了关于这个别墅里藏品的猜测。马露露在遇到另外3人后，也把这事告诉给了他们。元乐从怀里掏出一张报纸，这应该是真的。你们看这个，报纸上正式报道的某位著名收藏家在家中发疯杀死全家的新闻。据悉，该收藏家家中有上百件神秘的藏品。据收藏家朋友透露，对方曾炫耀他的藏品拥有神秘力量，是否为藏品杀人？这些有钱人真是闲得慌。彭山搓了搓手臂，无语的吐槽，今晚见识到诡异的存在之后，他也不得不相信血月别墅的真实性了。有那么多钱，偏偏要去收藏这些稀奇古怪的东西，还把自己给作死了。我们跑这里来探险，难道不是闲得慌吗？江月吐槽，他到现在也没弄明白，原来的周玉玲把带着老婆来鬼屋探险当成新婚礼物是什么心态。他们这10个人也是经典的恐怖片开头，明明知道去的地方危险，还偏偏要去。对了，我们来血月别墅探险是谁提出来的？江月突然又想起来一个问题。彭山理所当然的回答，当然是陆卓凯呗，他们全是在网上被陆卓凯邀请来的。我的意思是选定了这个地点，
江月扭头目光看向还拿着摄像机到处拍来拍去的侯武，明明刚才才受到惊吓，此时他好像又恢复了正常。你应该知道吧，毕竟他们这些人里面，和陆卓凯最熟悉的就是侯武了，这不是什么秘密。侯武回想了一下，摇头，就是前段时间陆哥突然给我发了几个关于血月别墅的报道，说是要来这里探险，我还觉得奇怪呢，平时要去哪里都是网友投票，血月别墅的传闻其实不算有名，陆哥他也不知道怎么想的要来这里，没想到这里居然有真怪物，这可真是来对了。听到侯武这话，几个人的目光齐刷刷看向他。侯武理直气壮地抱着他的摄像机，你们想想，这可是全网第一个见到真正怪物的视频，而且刚才我还拍了那么多素材，到时候放到网上去，我们肯定会火的。你们应该感谢这次被邀请来才对。你是想活想疯了吧？彭山提起他的脖梗，怒气冲冲地想打他一顿。他被邀请来这个鬼地方，今晚又遇上这么多事情，谁知道这个侯武还摆出一副所有人都该感谢他们的架势。彭山这暴脾气根本不能忍，在他砸了侯武2拳之后，袁乐才出言制止了他。好了，现在不是内讧的时候。彭山松开手，到底没继续动手，对着侯武呸了。而侯武则是抱着他的宝贝摄像机检查有没有故障，嘴里低骂了一声莽夫。等他回去就把彭山相关的素材全部删掉。不对，应该把他剪成一个空有蛮力没脑子的蠢货，让网友全都去骂他。袁乐推了推眼睛，有些无语的看向做着爆火梦的侯武。首先，你要先能活着离开这里，才能考虑能不能火的问题。而且刚才被诡异猪名吓得到处乱跑的是谁？听到这话，侯武脸色一白，他也不是真的完全不害怕，只不过是爆火的念头冲昏了他的头脑。现在想起刚才的经历，才不情愿道：那个1楼有信号屏蔽仪，把它关掉，就可以叫人来把我们就走了。反正现在素材也足够了，倒也不是不能走。彭山闻言瞪大了眼睛，什么意思？江月这时候笑眯眯从周雨岭的身侧探出头，意思是我们联系不上，外面多亏了他和陆卓凯提前准备好的信号屏蔽仪，你们还演了一出戏给我们看，不是吗？他声音甜甜的，却毫不留情戳穿了侯武和陆卓凯2人的骗局。你怎么知道的？侯武不敢置信的看向江月，江月眼睛眨了眨，当然是因为你们的戏太差了。他话音刚落，就被不开心他注意力被别人吸引的周雨岭按住他的后脑勺，重新把他的脑袋按回自己的臂弯处，也不说话，就一双眼睛直勾勾盯着他。江月无辜的眨眨眼，乖巧的重新靠上他的手臂。在后面目睹了这一切的马露露激动的差点跺脚。啊，好甜好甜好甜！他们之间的对话，彭山听得云里雾里，正在问什么意思，袁乐却已经恍然大悟，原来如此。最开始朱明其实是假死，对吗？侯武点头承认。彭山立马就想继续揍他，刚才那2下还是太轻了，连马露露都不磕 CP 了，愤怒地盯着侯武。这次侯武早有准备，在他想打人的时候，拔腿就往前面跑了2步。他看见前方是楼梯口，手电筒照到了楼梯上熟悉的身影，陆哥。陆卓凯闻言转过头，面无表情。什么事？当初的事情是咱俩一起商量好的，现在他们要打我，你可得帮我啊！侯武说着，指了指身后走上前来的其他几人。怎么这么多人？张元皱着眉头，不开心地说道。圆圆，你放心，我马上就让他们走。陆卓凯温柔地看着张元。侯武这才注意到被陆卓凯牵在手里的张元，明明还是那副普通的长相，可是陆卓凯对他的态度殷切，好似变了个人。陆哥，你这是？侯武不解地皱起眉头，可陆卓凯好像一点也不想理会他，板着脸。没听见吗？圆圆让你们都走远点，别来打扰我们。可是侯武本能觉得有些不对，连侯武都能看出来陆卓凯的异常。已经走进旁听了全部过程的江月当然也能看出来，他瞥向依偎在陆卓凯身上一副娇弱模样的张元，关起眉头。你没看出来吗？你的陆哥已经被诡异给蛊惑了。张元，或者说什么寄生在张元身上的东西，又看到月月了，开心。月月，快给我洗洗眼睛。说实话，看这2个恶心玩意在这里演恋爱戏码，我有点想吐。我之前觉得月月只是稍微可爱一点的小人类，但是我发现我错了，她对比起这俩来说简直是天使，不愧是月月，一眼就看穿了老妖精。听到江月的话，袁乐等人也看向张元，果然他的眉眼间带着魅意，眼底是猩红的颜色，皮肤也白得有点不太正常。张元也在此刻看向江月的方向，瞬间眸子就亮起来，好漂亮的皮囊，这才是配得上他的躯壳。只是下一瞬，他就感受到了森冷的杀意，注意到江月身边的恐怖存在，他再也生不出一丝觊觎之心，甚至迫不及待想要离开，但又舍不得好不容易快要到手的猎物。他咬唇，陆哥，我们快走吧，我不喜欢他们。他咬唇的姿态应当是楚楚可怜的，但是配上张元那张普通的脸，怎么看都觉得怪异。尤其是在江月提醒之后，
在侯武几人眼里，张元完全就是披着人皮的怪物。可陆卓凯对此毫无察觉，他立刻把人抱得更紧了一些，心疼地看着对方。好，我们马上就走。说着，竟然要揽着张元继续上楼。说实话，江月觉得陆卓凯就这么死了也无所谓。可是寄生张元的那个东西吃了人之后，万一变得更强怎么办？所以江月直接松开周雨岭，抬腿几步就迈上了台阶。接住，在其他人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他一把扯过张元，然后一脚踹到陆卓凯的胸口。陆卓凯就这么咕噜噜顺着台阶滚下去，被彭山挡住。这时候才反应过来，江月让他们接的原来是陆卓凯。月月，管他人类还是诡异，都是一脚。陆卓凯被毫无形象的踢到下面，被彭山拦住，却还想要奋力往楼梯上爬，嘴里念叨着圆圆圆圆。而张元在发现江月动作的时候，就撒开陆卓凯想跑。这也是江月能那么轻松把陆卓凯踹下楼的原因。可惜江月的速度太快，几乎是瞬间就把他的领口扯住。张元用力挣扎，连脸上都爆出青筋，结果纹丝不动。江月依旧单手拉着他的脖颈，似笑非笑地看着他的动作，场面一时之间有点尴尬。噗，我替别人尴尬的毛病又犯了。月月，我就这么静静看着你啊，这个臭人类怎么力气这么大？张元恼羞成怒地瞪着他，脸逐渐扭曲，眼底的红色愈发明显，让原本张元那张还算清秀的脸都变得可怕起来。他的皮肤逐渐蔓延出血液，血液顺着江月的手逐渐将他包裹，其余血液一路顺着楼梯往下。其余人看见江月的情况，没人敢靠近地面上的鲜血，只惊恐地看着楼梯上的情况。侯武还怕不死地举着摄像机在角落里拍个不停。张元盯着江月露在外面的眼睛，只是瞬间，他的声音又变得诱惑。只要你愿意把身体给我，你想要什么我都会帮你实现，美貌、爱情。他眼底闪烁着红色幽光，直勾勾看向江月，语气格外诱惑。只要他能占据这个女人的身体，那他就不用跑了，说不定还能诱惑更多的男人。还有那个在江月旁边的可怕存在，说不定也能为他所用。想到这里，张元再接再厉。我知道你的所有欲望，只要你愿意。打断一下，江月笑眯眯把他拉得更近了一些，勾起嘴角缓缓道，你说的这些我好像都有哎。瞬间，那些覆盖在江月皮肤上的血液褪去，他银白的皮肤再次露出来。对比之下，张元那张脸好像更加惨白，如同失去了生机一般。他本来实力就不行，只能靠蛊惑别人来吸取力量。结果第一个目标陆卓凯还没有得手就被发现了，只要对方不受蛊惑，他也会受到反噬。江月嫌弃的撇嘴看了他一眼，语气是说不出的嫌弃。就这，你能给我什么？笑死了，什么美貌爱情的？我们月月这美貌还不够吗？还有个帅老公在旁边呢，请对着我们月月这张脸再说一遍，要给他什么？月月眼里的嫌弃都快溢出来了。老婆，这时候周雨岭的声音在江月身后响起，不要碰别人。他淡定地踩在楼梯的血液上，那些血液还没有碰到他就自动散开，像是在恐惧些什么。周雨岭几步就走到江月身后，他的大掌缓缓握上江月扯着诡异的那只手，5根手指像是贪婪的蛇，渐渐滑入他的手心。张元被松开，咚的一声跌落在地。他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时，张元就不敢动弹，匍匐在地，甚至生不出任何反抗心思。周雨岭却只是冷冷瞥了一眼就不再看，而是眨也不眨盯着江月。老婆，下次别跑这么快，让我来好吗？他垂着眼睛反复摩挲着江月那只手，声音里居然隐约有几分委屈。说好了让我保护你呢。江月想起刚才的场景还有踢飞朱明的事情，难得有点尴尬，都怪本能反应。他无辜地眨了眨眼睛，这也不能怪他，我跑那么快你都不来帮我，你刚才在干嘛？江月立马瞪了他一眼。周雨岭闻言僵硬了一瞬，他从来没有把这些小虫子放在眼里，对他来说不过是可以随意碾死的蝼蚁罢了。他一直把全部心神放在江月身上，刚才愣住主要是被皮肤上染上鲜红的江月给吸引了，那些鲜血的颜色在他肌肤上衬得他原本的皮肤更白，原本精致甜美的脸带上了魅惑的意味。等意识到那些鲜血属于别人时，他心中才升起愤怒，什么垃圾也敢让月月沾染他的味道。见周雨岭不说话，江月才扑进他怀里，指着地上的张元告状，老公，他刚才说想要我的身体，看着他们打情骂俏，结果最后还是被注意到的。张元啊，你们这对狗情侣在我面前秀恩爱就算了，非得提到我吗？周雨岭单手搂住江月的腰，冰冷地瞥了一眼地上表情扭曲的女人，你该死。张元的身体开始簌簌发抖，像是被剥皮一样，他的皮肤逐渐脱落，嘴巴里发出痛苦的哀嚎，那声音仿佛蕴含着可怕的怨气，嘶哑难听。楼梯下好不容易才消停下来的陆卓凯，似乎是被这凄厉的叫声刺激的又开始发疯。圆圆，
圆圆，你们放开我！他的身体好像被激发出全部的潜力，连彭山和袁乐两个人都没能按住他。陆卓凯就跟疯了一样跑到台阶上，还没有等跑上去，就又被江月一脚给踹下楼，身体在楼梯上咕噜噜滚了许多圈。这次没有人接住他，他的脑袋直接撞到了地面上，发出咚的一声巨响，在场的人都不由得脑袋隐隐作痛。对上江月那种甜美的随时带着笑的脸，一时之间竟然不知道该说什么。张元好像耗尽了所有的力量，最终身体无力的瘫软成一团肉泥，那些血液最后汇集成了一顶镶嵌着红宝石的皇冠，清脆的落在地上，上面的红宝石已经有了裂痕。躺在地上的张元也彻底失去生机，被诡异蛊惑献祭了自己的躯壳。即使诡异离开，躯壳也已经死亡，更何况他的皮肤都已经层层脱落，露出里面鲜红的血肉。陆卓凯这时候缓缓睁开眼睛，又恢复了清明。他浑身作痛，从地上爬起来，脑袋里还记得刚才发生过的事情，扭头看向已经彻底没了声息的张元，脸上升起似愤怒又似羞耻的红，眼珠子都快要冒出火来了。彭山本来就讨厌他，见状故意阴阳怪气，哟，陆公子，你的圆圆在那里呢？还不快去找他？张元的死状其实并不难看，他的脸是完好，身上的皮肤和血肉玻璃没有一丝额外的伤口，皮肤下的血肉看起来还在跳动，配合着身下的鲜血，仿佛一朵正在绽放的鲜活的玫瑰。只是那双眼睛不甘又愤恨地盯着天花板的方向，这就是大佬的技术力吗？简直是艺术品啊，看起来就好吃。教练，我想学这个。我好像能理解为什么当时他说朱明的尸体毫无美感了，可惜一般人欣赏不来这样的美景。陆卓凯看了两眼之后就扶着楼梯在旁边干呕起来，就连袁乐和马露露这样的玩家也没敢多看两眼，所以他们只知道是有点恶心的尸体，并没有发现其他的细节。只有江月好奇的探头，然后小声问周雨岭，老公，是花吗？送给月月的花。周雨岭的心意被发现，不好意思的别过头，谁家好人送花是这种啊？江月又看了一眼，咽了咽口水，看着红彤彤的他又有点想吃火锅，多放点鸭血那种。可惜他就算再不害怕这些，到底也不是诡异，总不能逮着尸体啃。偏头看周雨岭，才发现他的耳根微微泛红，这是害羞了。江月甜滋滋的在他耳边道，谢谢老公送的花，都是她老公了，还能怎么办？宠着呗。还有其他人在，江月也没和他说太多，扯了扯周雨岭的衣角，看向其他人，要不我们还是先下楼再说吧。想起江月对付张元时的模样，众人当然同意。展现出实力之后，人总是不自觉会信服强者的话。他们很快离开了被血液浸染的通往3楼的楼梯，至于张元的尸体就这么被留在了那里。别说江月不知道怎么带着这朵花，周雨岭也不会愿意他带着别人的身体，能给月月看一眼就够了。等他们下楼才发现纪灵已经坐在沙发上等他们了。你们去哪里了？我怎么一直没看到你们？纪灵微微皱着眉，先发制人。这话没人回答，经历太多也不好解释。倒是袁乐一脸探究，你为什么在楼下？纪灵脸上还是没有太多表情，只是蹙眉。我们不是被怪物追吗？跑散之后我找不到人，就下来等你们了。他说这话还算合理，只是有了张元的事情，现在大家在看到落单的人总忍不住怀疑是不是被什么诡异附身了。大家互相都坐得远远的，彭山双手抱在胸前，瞪了一眼侯武和陆卓凯，喂，你们的信号屏蔽仪在哪里？还不快赶紧关掉。陆卓凯因为从楼梯上滚下来2次，身上到处都是擦伤，还有好几处骨折，他哪受过这种罪，浑身作痛，根本顾不得思考彭山怎么知道信号屏蔽仪的事情。侯武怕挨打，赶紧从沙发底下拖出来一个信号屏蔽仪关闭。好了，彭山赶紧掏出手机往外面拨打电话，结果依旧是没有信号。其他人照做也是同样的情况，说怎么回事？是不是你们还在搞鬼？彭山一拍桌子就直接把侯武的摄像机拎起来。侯武赶紧摇头，生怕他把摄像机给摔了。没有，我们就这一个信号屏蔽仪，而且今晚都这样了，陆哥也受伤了，我们没必要瞒着，对不对？说不定就是这个血月别墅的怪物作祟。彭山虽然不算特别聪明，但也绝对不是没脑子，他当然也知道是这么回事。本来以为下楼把屏蔽仪关掉一切就能解决，谁知道毫无作用。他愤怒地把摄像机扔到侯武身上，有些焦躁地在客厅里面踱步。江月从头到尾都没有拿出手机来尝试，他早就知道副本不可能这么容易，就算是 C 级副本也不可能有这么科学的通关方式吧。他懒洋洋地靠着周雨岭的手臂，适时开口，既然联系不上外面，我们要不要先来商量一下接下来的事情？袁乐和马露露作为玩家也对这个结果早有预料，他们点点头，已经在心里把江月默认为大佬。至于周雨岭，他们猜测也是和他们一样的玩家，不然大佬怎么会和他走得那么近呢？我猜想要离开这里，恐怕只有解决掉血月别墅的根源。江月悠悠地说道。
袁乐点点头，表示赞同。根据报纸和你得到的信息，我们知道血月别墅的一切都是由一件藏品造成的。或许我们要找到那件藏品。别墅里面应该有很多有指向性的信息，会告诉我们那件藏品是什么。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就是搜集这些信息。江月语气冷静地分析道。侯武闻言抬头，理所当然道：那你们去不就行了吗？你们那么厉害。陆卓凯更是理直气壮地命令：那你们现在就赶紧去找，在明天之前把诡异解决。我服了，这俩人能不能死一死啊？这么理直气壮，真是惯着他们了，还在这里把自己当老大呢，气死我了。这个副本的诡异是谁？答应我赶紧麻溜把这俩先吃了好吗？噗！江月被他们的话逗笑。陆卓凯听见声音，扭头瞪向他。他还记得自己身上的伤就是江月造成的，明明他有更温和的方式可以解决，却偏偏直接踹他，还是2次，让他在这么多人面前颜面尽失。陆卓凯甚至能忽略江月的美色，对他只剩下不满。我说错了吗？这是为大家着想，难道你忍心看这么多人都去死吗？突如其来的道德绑架，甚至连一点铺垫都没有。江月无语地翻了个白眼，让我们送死的不是你吗？我们可都是你邀请来的。至于其他人死不死的，江月其实不怎么关心。周瑜岭冰冷冷的视线也转移到了陆卓凯身上。他其实不懂人类的弯弯绕绕，但是他知道月月讨厌面前这个人。被江月喜欢的周瑜岭会妒忌，但被江月讨厌的就不该存在在这个世界上。陆卓凯打了个寒战，眼睛猛然睁大，手不自觉抚上自己的脖颈，手掌下似乎要将自己的皮生生剥下来一般。纪灵却突然伸手扯过他的衣袖。陆哥，今天很晚了，大家都累了。纪灵的声音放得比平时更轻了一些。她是清冷系的大美人，一旦声音变得轻了一些，就容易让人生出点受宠若惊的感觉。陆卓凯的动作暂时愣住，眼中露出茫然的神色。他的脖颈处已经在流血，却似乎毫无痛觉。客厅的光源只有几个手电筒，杂乱的摆在各自手边，大家互相有几米的距离。加上陆卓凯没有发出任何声音，又被纪灵抬起来的手挡住了部分视线。除了一直坐在他旁边的纪灵之外，其他人竟然暂时还没有发觉他的异常。位于上帝视角的直播间倒是能看得清楚，这是狗男人在为月月报仇吧？爽爽爽，弄死他！我宣布，这是我在直播间第一讨厌的人。纪灵在这时将目光看向江月，他们2个今晚为止还没有任何交流，但不知道为什么，江月就是能看懂他的意思。纪灵再让他暂时放过陆卓凯。江月对纪灵目前没什么恶感，更何况他这人好色，不仅是男色，漂亮的美女他也喜欢多瞅2眼。他不觉得纪灵会看上陆卓凯这种货色，不过也想知道他到底准备做什么。于是江月下巴搭在周瑜岭的肩膀，小声在他耳边撒娇：老公，先别动手。周瑜岭不知道原因，却本能的听从江月的话。江月见周瑜岭放下自己的手，眼睛恢复清明，却不知道刚才发生了什么的样子，就知道周瑜岭照做了。陆卓凯本来全身就痛，脖子上多出来伤口，他也没有察觉。先让大家去休息吧。纪灵对着他又说了一遍。陆卓凯本来就对纪灵有意思，闻言当然同意，只是还是不太爽地看向江月的方向。被纪灵一扯，又收回了视线。那玲玲，我们就在这里休息吗？陆卓凯脸上露出笑容。纪灵没忍住在暗中翻了个白眼，这个蠢男人，刚在女人身上吃亏，居然还想着这些事。只是面上他依旧冷冷清清。再说吧。江月倒是打了个哈欠，我不要在客厅睡了，我看2楼有房间，我和我老公去房间，你们自己看着办吧。从之前他们在客厅里面突然睡死，江月就知道了，就算他们睡在一起也没用，反正副本会让他们彻底睡过去。既然这样，那还不如睡得舒服一点。说着也不管其他人的反应，拉着周瑜岭就往楼上走去。只是在路过陆卓凯的时候，江月微微勾起嘴角，在他被美色诱惑的下一秒，一脚踹到他身上。陆卓凯本来是坐在沙发上，他身上有伤没坐稳，被这么一踹，直接被踹到了地上，发出巨大的声响。他倒在地上，一时之间痛得说不出话来，只睁大眼睛不敢置信地瞪着江月。没想到他居然这么大胆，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还敢打人。你，哎呀，原来这里有人。江月笑眯眯的，嘴上说着道歉的话，语气里却全是笑意。接着道：不好意思，我还以为是条狗挡在这里呢。陆卓凯原本是坐在沙发上，根本不可能挡路。他知道江月是故意这么说的，这下彻底被他气得说不出话来，身上的伤叠加着，只能痛苦地喘着粗气。月月也太损了。说的没错，这和狗有什么区别？什么狗敢挡我们月月的路，活该。老公，我被狗，不是，被人吓一跳，脚都踢痛了。江月故意声音娇滴滴地说道。下一刻他就被周瑜岭单手抱起来往楼上走去。客厅里剩下的人看着他们2个的背影，有些犹豫。等他们彻底上楼，陆卓凯躺在地上不甘心的才哼了一声：喂，你们不会真相信他们夫妻2个吧？
你看他们刚才对付张元那个样子了吗？这能是一般人？明明刚刚才挨打，他却好像完全没有长记性，说话依旧这么颐指气使，显然是遭受的毒打还不够多。就是既然他们这么厉害，为什么不早点把怪物解决了，好让我们彻底安全？侯武作为陆卓凯的头号狗腿子也立即附和，才短短半个晚上，他们都已经死了2个人，普通人怎么可能安心睡觉？既然你们看到了他们这么厉害，那为什么他们不直接把我们全杀了，或者就让那个假张元把你骗走？马露露简直无语了，语气也格外冲。如果陆卓凯是玩家，那他也别玩死寂降临这游戏了。如果他是 NPC， 那他还是纯死算了。今晚应该不会再出事了，你们自己休息吧。袁乐从江月刚才的话里终于想到了什么，推了推眼镜直接离开。彭山看看陆卓凯几人，又看看已经快上楼的袁乐几人，还是觉得后者更靠谱点，赶紧跟了上去。纪灵看了眼躺在地上的男人，眼中露出嫌恶，如果不是留着还有用，他也不想理会这种恶心男人，不过迟早是要死的。他的神色逐渐变得冰冷，陆卓凯却完全没有察觉，主动冲纪灵伸手，放心琳琳，我会保护好你的。另一边，江月当着几人的面被抱起来时也吓了一跳，他不是觉得害羞，反正当众秀恩爱的事情他也做了不少，只是这样的姿势让他觉得有些熟悉。他习惯2只手环住周瑜岭的脖颈，五官精致，骨相很好，却是和裴离完全不一样的模样。可是今晚已经给他许多次熟悉感了，难道副本里面的 NPC 也可以打很多份工吗？老婆，你在想谁？周瑜岭突然转过头来，眼睛直勾勾地盯着他，漆黑的瞳孔里带着病态的偏执，看着我。为什么要想别人？江月想说，你先别急，我想的那个人说不定就是你，只是他还没有想好怎么解释。下一刻，其实我有点想看月月翻车。+1、+2，不是想看别的，就是想看月月被甩到床上，然后可惜弹幕想看的修罗场并没有出现。江月认真地看着周瑜岭，漂亮的眼睛沾着点如湿，卷翘的睫毛微微耷拉下来，让他看起来可怜可爱。他凑近在周瑜岭唇上亲了一口，忘了，这是刚才给你帮我教训讨厌的人的奖励。周瑜岭愣住，目光炙热地盯着他饱满水润的唇。什么？裴离几乎马上就被他抛到脑后，满脑子只剩下他亲我了，他亲我了，他亲我了，好漂亮，嘴唇看起来甜甜的，能不能再亲一口？周瑜岭艰难地咽了咽口水，身体有些僵硬，表情渴望，居然还有点可怜，这熟悉的好哄的感觉。江月没好气地推了推他的肩膀，老公，我困了。周瑜岭只好愣愣地把人抱到2楼走廊深处的房间中，房间倒是很干净，江月被轻轻放到床上，下一刻周瑜岭就压上来，含住他的唇。江月就知道有这一出，他配合了一会儿，才撒娇似的钻进人怀里，我要睡觉了。他是真的困了，血月别墅的环境不会让他觉得恐惧，倒是跑来跑去真的有些消耗体力，才闭上眼没多久就真的沉沉睡了过去。等江月真的睡过去之后，周瑜岭才重新缠住他，有些苍白的脸上露出病态的神色，轻嗅着他身上的味道。老婆，我的，别人不准抢。第2天早上，江月醒来的时候，外面依旧是黑沉沉的，雾气遮住了外面的景象，从窗户看出去，外面白茫茫一片，什么也看不清。他身上依旧是清爽的，没有什么痕迹，可梦中他又同样被什么东西缠住不放，这熟悉的感觉不用想也知道是谁，这可真是甜蜜的烦恼。江月不再多想周瑜岭和裴离之间的关系，反正他也弄不清楚，只知道他们反正也不会伤害他，那就完事了。江月伸了个懒腰，周瑜岭在这时候推门而入，另一只手上还端着早餐。江月的眼睛瞬间亮起来，情话信手拈来，老公，我爱你。至于早餐从哪里来的，他才不会去问。周瑜岭红着耳根把早餐放在他手边，眼睛黏糊糊的盯着他，他也不知道为什么，明明江月没有说过，他就是觉得他肯定会想要吃这些，所以周瑜岭想也没想就给他准备好了。对上他这样兴奋的模样，周瑜岭不好意思的抿起唇，有奖励吗？江月，男人，他还是主动凑上去在对方嘴角亲了一口，无视他黏糊糊的目光，享受起早餐来。等早饭吃完，江月重新找爱丽丝换了身衣服，没有条件的时候他不在意外在，但有条件他也不想委屈了自己。爱丽丝对他的到来格外开心，尤其是在江月让周瑜岭离开之后，拉着他絮絮叨叨说了好一会儿，接着又给江月重新换了一身红色的小裙子。她的皮肤是健康的银白色，皮肤透亮，穿红色的衣服白得仿佛在发光。从画里出去之后，周瑜岭眼睛都看得快直了，爱不释手的凑上去亲了好一会儿，才不情不愿和他下楼。等江月和周瑜岭下楼的时候，其他6个人早就已经等在了客厅里面。一晚上没有进食，加上没有江月这种随时都能睡好觉的心态，他们的状况看起来不太好。尤其是陆卓凯，昨晚被江月踹了3次，身上有不少的伤，
晚上也睡不着，眼底下青黑一片，加上脖子上还有凝结的血块，看起来格外狼狈。不过确实和江月猜的差不多，昨晚上没有再继续出事。你们去看过别墅的情况了吗？江月靠在周瑜林手边问。我早上已经看过了，3楼似乎有一间书房，里面倒是有很多藏品，只是那些看起来都正常。袁乐推了推眼镜，说出自己的猜测。我觉得白天这里的东西都是正常的，只有晚上才会出现变化，只不过外面的雾还是很大，而且也联系不上外面。彭山可惜的叹了口气，这一点陆卓凯几人一大早起来就是过了。外面白茫茫一片，明显不正常，信号屏蔽仪都被他们泄愤似的砸坏了，可惜电话依旧打不出去。陆卓凯现在整个人完全提不起力气，甚至只瞪了一眼江月，都不敢继续指责他，他怕江月又给他一脚。识物者为俊杰，他现在都伤成这样了，实在经不起一脚。陆卓凯像只鹌鹑躲在沙发角落，江月看都没看他一眼，反倒是瞥了眼他身边坐着的纪灵。纪灵还是那副冷冰冰的模样，只是眼底似乎轻松了许多，不知道昨晚他做了什么。纪灵似乎是察觉到江月的目光，扭头看向他，对他微微点了点头。啊，一大早就能看到美女，心情真好。江月正在感叹，脑袋就被周瑜岭强行转了过去，他直勾勾盯着他的脸，眼神不满。江月赶紧凑上去，在他脸上亲了2下。周瑜岭顺势低头，把脸的位置换成嘴唇，轻啄了2下，这才满意。他们2个在角落的小动作，其他人没注意，直播间的观众倒是都注意到了。这是在干什么？一大早就亲亲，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怎么一晚上不见？月月和狗男人亲亲的这么熟练了，所以为什么不让我们看看？气都冷，直播间的大家都是老朋友了，有什么秘密不能让我们看的？我猜昨晚一定练习了很多次，脑补1万字同人文。直播间里气氛轻松快活，客厅里面却格外沉重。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彭山又开始在客厅里没头苍蝇一样转圈圈。他一个看起来浑身肌肉，昨天还活力满满的人，经历了昨晚的事情之后，都变得有几分疲惫和焦躁。这种焦躁刺激着他的大脑，让他必须得做点什么事情来缓解。其实不只是他，此时几个人头上都聚着阴云，不知道接下来还会发生什么。我们中间有人是怪物。江月在这时候悠悠开口，闻言几人都纷纷将视线放到他身上。袁乐和马露露是玩家，当然知道这件事情，但是他们不知道的是，为什么江月会在现在说起这个？众人互相之间警惕地看了看，半晌，侯武才犹豫地问道：“你是说像昨晚张元那样？张元那种只是最好辨认的？”江月摇摇头：“我们中间的怪物是很聪明的，他很善于伪装。”客厅里有些过分安静，不过你们不用太担心。江月笑眯眯接着道：“我猜测怪物是潜伏在某人身体里面，只有晚上才会苏醒，一晚还只能杀1个人。”侯武提出质疑：“你怎么知道？”江月没理会他的态度，慢悠悠解释：“昨晚我才让你们先去休息，大家分开睡。如果那个怪物还能杀人，我们中肯定有人会出事。但现在大家都好好的，所以你其实是拿我们钓鱼。”陆卓凯瞪了他一眼，只是又赶紧收回目光，免得再次挨打。但是我证明对了，不是吗？江月无所谓的耸肩。而且现在确定怪物白天应该不会苏醒，我们可以更好的分开去找线索。总的来说，江月这样做确实是正确的选择。马露露和袁乐当然不会对江月的所作所为不满。侯武他们想起她和她老公的武力值，更是敢怒不敢言。不对，怒都不敢怒，就怕怒了一下，就喜提挨打套餐。于是客厅又再次恢复寂静，你们可以继续去找找线索。这时候江月靠在周瑜岭身上，语气轻松地说道，他的目光又轻轻瞥了眼不远处的纪灵。除了江月本人和周瑜岭之外，在场所有人里面，看起来最轻松的大概就是他了。放心，白天没有怪物，应该是很安全的。整个别墅总共有4层，2层是交错的走廊和客房，3层和4层江月都没有上去过。其实袁乐他们还没有怎么检查过，只是大概去几个房间看了看。众人都没有意见，各自去不同的房间寻找线索。血月别墅的采光不太好，加上外面的天黑压压的，显得整个别墅里面都有些阴沉。不过比起什么都看不见的夜晚，白天确实更加适合寻找线索。江月和周瑜岭一起留在了1楼。1楼除了巨大客厅之外，还有厨房和会客厅、餐厅等地方。厨房外面还残留着朱明昨晚留下的血迹，在朱明原本尸体的位置，除了他自己爬起来留下的痕迹之外，没有任何其他的东西。就算是怪物杀人也会留下痕迹。江月思索地摸了摸下巴，他看向旁边的周瑜岭，猜测昨晚那时候他大概是没有睡过去的。是谁在杀人，他估计很清楚，但江月才没准备问他。周瑜岭在注意到江月看向自己的时候，眼睛里就露出期待的神色，似乎像是在说，老婆快来问我。结果江月只是扫了他一眼就收回目光。周瑜岭等了半天也没等到他的询问，心里郁闷。但下一刻
又凑近他，老婆，其实我知道。你先别说，让我有点参与感好吗？江月眨巴了一下眼睛，他心里已经有了猜测，只是需要验证。而如果周雨岭直接告诉他答案，那就像是还没有看过程就直接给他剧透最终答案，没意思极了。江月现在已经发现了诡异游戏的乐趣所在，不想被破坏，而且他不觉得找出这个人之后，这个副本就会立马结束。周雨岭没说完的话被咽下去，他对上江月那双亮晶晶好像写满趣味的眼睛，漂亮的好似在发光，瞬间被吸引。算了，老婆开心就好。江月满意了，他拉着周雨岭随意在1楼转了一圈，就重新回到沙发上坐着休息了。周雨岭非要把人放到自己的大腿上，然后黏糊糊的贴着江月的脖颈，有一搭没一搭的玩着他的手。江月觉得他烦的时候就把他推2下，没一会儿周雨岭又会不要脸的重新凑上来，如果被推开次数多了，他就会不满的把他的脸转过来用力亲2口。江月拿周雨岭没办法，只有任由他作乱，只是另一只手托在下巴上，饶有趣味的盯着楼梯口的方向，似乎在等待些什么。我就说月月肯定是变态吧，月月的新老公好乖好听话，裴某人已经成为旧爱，总觉得月月似乎在憋着什么坏主意。什么叫坏主意？我们月月明显是在闪烁着智慧的光芒，只有我和小情侣暗戳戳的动作吗？真的甜死我了！侯武和陆卓凯以及纪灵3人去的是3楼，3楼是主卧以及各种藏书房、藏品房。陆卓凯身上有伤，侯武就把他扶到主卧休息，嘴里念念叨叨。我觉得那个女的和她老公肯定有问题，彭山他们几个蠢货居然还那么相信他们。我看他们2个最有可能是怪物。陆卓凯心里早就积攒了对江月的不满，现在他们没在旁边，也开始肆意吐槽。等出去，我一定要找人弄死他们，不然也没有办法报他这被弄得一身伤的仇。他们就是在故意针对，明明陆哥身上都是伤，还让我们上楼来搜查。侯武继续在旁边煽风点火。刚才分配检查位置的时候，陆卓凯借口自己身上有伤，所以不想参与，但是被江月的眼神一威胁，他瞬间就换了口风。陆卓凯被提起这事也觉得有些没有面子，他狠狠瞪大了眼睛，牙齿都快咬碎了，继续重复他的誓言，我会弄死他们的。那陆哥，你就在这里休息，我和季小姐一起去搜线索。侯武关切地问道，视线看向一直站在旁边没有说话的纪灵。这时候的他好像又恢复那副冷若冰霜的样子，眼底还隐约带着点没被察觉的嫌恶。陆卓凯看向纪灵，有点不舍，要不然玲玲你留下来陪我。侯武一个人检查1层楼，速度太慢了。纪灵面无表情地拒绝了他，我还是和他一起吧。纪灵说着看向侯武，双手抱在胸前，走吧。侯武嘿嘿笑了一声，抱着摄像机跟上纪灵。等他们离开之后，陆卓凯独自躺在主卧的房间里面。整个血月别墅的装修是偏欧式的，主卧的装修更是复古豪华。可是此刻窗户外面是看不清任何东西的浓雾，整个房间里面阴沉沉的，总容易让人联想到一些恐怖的内容。更何况陆卓凯昨晚还亲眼见证了2个人格外惨烈的死亡，他无比清楚血月别墅里是真的有怪物，不是简单的自己吓自己。躺在床上的姿势让他只能看见头顶的装饰，仔细一看，天花板的墙面上用彩绘画着一幅巨大的画，他仔细辨认，发现竟然是重叠在一起，数不清的残肢和头颅。卧槽！陆卓凯的心里狠狠一跳，耳边突然传来脚步声，他发现他的身体似乎完全不能动弹了，只能听见脚步声越来越近，余光里似乎有黑色的衣角闪过，他的心脏越跳越快，眼睛恐惧的瞪大。喂，你说那个江小姐真的可信吗？袁乐和马露露走在一起，终于露出点犹豫来。他其实和马露露一样，也只通关过1次副本，不然也不会到 C 级副本来。毕竟通关的副本越多，进入的副本难度越高，这是诡异游戏降临之后所有人都知道的常识。但我在诡异游戏的论坛里面也没有听说谁能徒手手撕诡异的。袁乐昨晚睡觉前越想越觉得不对劲，如果真有这个实力，他们为什么会在 C 级副本呢？马露露看起来倒是没有他那样紧张，他甩了甩双马尾。所以你的意思是怀疑江月姐和姐夫是诡异了？也不是没可能啊，你想想，你不觉得那个周先生身上的气质有点阴郁和恐怖吗？袁乐说出了自己的担忧，我就怕我们被诡异耍得团团转，那就太丢人了。照你说他们那么厉害，我们就更不用担心了。马露露不同意他的话。袁乐不解，为什么？你想啊，他们这么厉害，就算真的是诡异，咱们也逃不掉。马露露摊手，那就等死好了，我们还可以指认他们是怪物啊。袁乐推开一间房门，一边往里看一边说道，只要找出怪物，也算是完成了任务。马露露走进房间，打开衣柜和抽屉，在里面翻找线索，顺便回他，那你指认吧。我觉得他们不是，要是指认失败，说不定这个任务就彻底失败了，只能逃离别墅，那就要杀死别墅里面的诡异才行。袁乐却又摇摇头，表情犹豫，算了吧，我又觉得可能不是他们。
如果怪物应该不会把自己放在焦点位置，应该像那个纪灵那样不引人注意。对了，你觉得纪灵会是怪物吗？马露露挠头，不知道，有点像吧。他看袁乐似乎要把所有人全部分析一通的架势，赶紧让他打住。我看还是算了吧，就这么分析，谁都可能是。再说了，当时副本提示的可是要小心所有人，所以按理来说，你也可能是怪物。马露露说完，看袁乐警惕的看了他一眼，无语的翻了个白眼，正想继续说什么，就听见有人慌乱的大喊：洛哥出事了！袁乐和马露露顾不得其他，对视一眼，赶紧跑出房间，就看见侯武从楼上跑下来，表情惊慌。洛哥出事了！他身后还跟着小跑的纪灵。袁乐和马露露赶紧追上去，跑到楼下的时候，侯武正指着江月：你不是说白天不会出事吗？为什么陆哥死了？江月正坐在周雨岭的腿上，表情轻松，闻言也只是歪头：你是说他死了？对啊，和昨晚朱明的死状一模一样。侯武愤怒地瞪着他。江月哦了一声：那真是太好了。不是，我是说太可惜了。他故意做出遗憾的模样，偏偏所有人都能看出他是装的。哈哈哈，月月你暴露了，确实太好了。同意，油腻男终于死了，哪个诡异吃下去都得长几斤油出来。我呸，你这个女人，肯定就是你故意的。你是怪物吧？故意让我们分开，然后你才好和你的怪物老公一起行动。侯武现在好像完全没有了恐惧，愤怒的指责。这时候其他人都从楼上下来了，惊疑不定的看着眼前这一幕。江月心说：你倒是说对了一半，她老公确实是怪物，但是他不是啊，而且杀人的不是你吗？江月笑盈盈看向他，侯武的表情在一瞬间空白了一下，然后下一刻才瞪大了眼睛，愤怒的看向他。你什么意思？江月眉眼弯弯，脸上带着笑容看着他，没有说话。马露露和袁乐以及刚跑下来还不明情况的彭山也没有说话，只是往后退了2步。纪灵看起来表情没什么变化，似乎也没有惊讶，他本来就距离侯武有一段距离，所有人都像是在避开什么脏东西一样离他远了些。侯武当然也注意到这一点，往众人望去：你们什么意思？难道你们都相信他的话？他的语气有些不可置信。你们难道忘了他之前才信誓旦旦说什么白天不会死人，也是他故意让我们分开搜查信息的。他分明就是故意想让我们放松警惕，然后再分别杀死我们。你们居然宁愿相信他的话。他说到后面都有点歇斯底里了，表情倒是看起来比之前真实了不少，好像真的是一个被人冤枉之后格外委屈的好人。连脾气最为暴躁的彭山都有些犹豫的看看侯武，又看看淡定的江月和周雨岭，一边是据理力争，一边看起来轻飘飘，仿佛真的来血月别墅度假。人总是容易同情弱智。半晌，还是彭山先开口：那个，要不然江小姐，你多解释一下，为什么会觉得侯武是怪物吧？因为我之前说白天怪物不会杀人，才是骗你们的。江月摊手：就是这么说了，怪物才会动手吧？他承认，他早就看出来侯武有点不对劲了，只不过没有更多的证据支撑，所以才故意放出陆卓凯这个诱饵。陆卓凯肯定会和侯武一起行动，到时候最可能被杀死的就是他。不出意料，侯武果然动手了。好家伙，我居然也被月骗到了。那个侯武一开始就挺不对劲的，你们没发现之前每次怪物出现他都在场吗？我在他身上感受到了同类的信息。对哦，他每次都拿着他那个破相机在那里拍，好像没有多害怕。之前不就是他撺掇陆卓凯不要声张，继续留在血月别墅的吗？侯武还想要说什么辩驳。江月看向旁边默默没有说话的纪灵：你一直跟着他，观察到了吧？纪小姐，你明明一直和我在一起，你应该能证明我的清白吧？侯武似乎也找到了救命稻草，期待的看向纪灵。纪灵却没有理会他，双手抱胸，脸上终于带上点笑意：我们确实是在一起搜查。侯武眼中露出亮光。可是纪灵顿了顿，继续道：我看见了，在搜查陆卓凯隔壁那间房间时，你拿着摄像机离开了30秒的时间。我没有，你肯定是和他们2个一伙的。侯武还在嘴硬，他的表演确实很不错，是江月2个副本里面遇到的演技最好的诡异。像袁乐和马露露这样的小新人，几乎要被他的演技给完全蒙蔽。马露露还是更愿意相信江月一点，而且如果他们3个都是怪物合伙，那我们4个也干脆放弃抵抗算了。毕竟昨天晚上谁都看见了江月和周雨岭对付张元有多凶残，以及江月怎么一脚把人踹飞几米远的。马露露的话一出，现场沉默了一瞬。哈哈哈，这话太有说服力了。这话连侯武无言以对，总共就这么点人，他把3个都放在了敌对阵营，能站在他这边的就更少了。就算我真的出去了30秒，30秒能做什么？侯武还在嘴硬，30秒足够你杀死陆卓凯。江月歪了歪脑袋，或者你愿意把摄像机给我们看看，你来血月别墅之后到底拍摄了什么内容吗？侯武闻言抱紧了他怀中的设备，往后退了2步，注意到他想跑，
江月第一瞬间又想冲上去，这次却被周雨岭单手环住了腰身。江月下意识扭头看向他，老公，说好了我保护你。周雨岭不满地看向他，江月挠挠头，撒娇地朝他笑笑，本能反应，他就是看不得人在他面前逃跑。转头看过去，才发现侯武竟然已经跪倒在地上，似乎有什么未知的力量凭空折断了他的双腿，手中的摄像机砰一声跌落在地上。纪灵几人还没有反应过来，就眼睁睁看着他瞪大了眼睛，面色扭曲痛苦，两只手掐住自己的脖子，他的眼睛开始往外渗血，眼珠子瞪得大大的，像是要从眼眶处跳出来。这是怎么了？彭山其实半天没听懂他们在说什么，反正只知道侯武大概率是怪物，然后就看他莫名其妙自己倒在了地上，看起来有些血腥恐怖，他该不会要发狂了吧？马露露也有点害怕，应该没事。江月没能动手，有点心痒痒的。从周雨岭怀里探出头，他实力应该很弱，不然也不会伪装在我们之间。如果怪物有周雨岭这种实力，那他还需要伪装吗？直接开场就杀不好吗？这也是江月从开始进入副本就得出的猜测。副本提示说怪物在他们中间，只能说明那个怪物需要借助伪装成人类的样子才能勉强杀人。朱明和陆卓凯恰好都是和侯武熟悉的人。想到这里，江月拍了拍周雨岭的手臂，在他耳边小声道，老公，你先别杀他，我还要问他点事。周雨岭点点头，下一刻侯武就瘫软在地，手不再不受控制的掐着自己的脖子。江月奖励的亲了他一口，从他腿上跳下来，悠悠的走到侯武面前，他笑盈盈的微微俯身，其实我对你的杀人还挺感兴趣的，不如我们聊聊。侯武倒在地上，面色扭曲，眼睛下是2道长长的血痕，他不敢置信的盯着江月，不是，这女的有病吧？他有些艰难的扭过头，看向其他人，就这，你们凭什么觉得他比我更像好人？他们2个现在对比一下，到底谁比较像坏蛋？难道不是江月看起来更像变态吗？在众人视角中，侯武全身是伤，浑身狼狈的躺在地上，满脸悲愤，而江月站在他面前，居高临下的看着他，他长长的黑发披散在脑后，红色繁复的洛丽塔长裙衬得他皮肤白皙，如同漂亮人偶般精致的脸上带着笑容。对比地上的侯武，显得有几分残酷，还真有几分变态的意味。但是月姐好看啊，马露露小声嘀咕，尤其是看到站在江月身后不远处，黏糊糊一脸痴迷和欣赏看着他侧脸的周雨岭。般配，太般配了。侯武听到了他的念叨，差点没直接被气晕过去，真的要被时尚的马露露笑死了。说起来，马露露确实一开始就很喜欢月眼，原来是看脸，长得好看的人一定不会太坏，这就是我朴素的价值观。弹幕讨论的热火朝天，江月却只是撩了一下他的头发，笑眯眯道，有没有可能我们之间有智力差距，所以别人才更相信他？他说着又用鞋尖踢了踢侯武的衣服。先说说我的猜测吧，血月别墅其实是你推荐给陆卓凯的地点，在这之前你来过一次，并且发现了这里有怪物，对吗？原本生无可恋的侯武在听到他的猜测时，有些不可置信。你怎么知道？我之前问过你是谁决定来的血月别墅吧？江月语气带笑，当时侯武说不知道，就是陆卓凯决定的。江月就是在那时候怀疑侯武的，他当时的表情迟疑了一瞬，也是因此江月才会想出这一系列试探的对策。他问的是还没有被怪物占领呢？对，侯武没有否认。听到这话，彭山仙气的跳脚，所以你明明知道这里有怪物，还故意让我们来送死？不对，你不是怪物吗？我是甘心被变成怪物的。侯武自知自己死定了，反而不想再继续伪装，冷笑了一声回答道。侯武是个梦想要拍出最恐怖最可怕的作品的摄影师，他偶然认识了喜欢去鬼屋探险的陆卓凯，两人一起合作在网上发布拍摄的鬼屋冒险视频。他们的视频拍摄角度、剪辑还有后期各方面的内容都不错，也是因此两人在网络上小范围的有些名气。可侯武觉得还不够，那些传说中的鬼屋都是骗人的地方，也就只是黑漆漆的看着恐怖了点，根本没办法拍出他心目中真正令人恐惧和害怕的东西。直到侯武偶然间在网上看到了关于血月别墅的传说，陆卓凯觉得血月别墅的名气小，不愿意来拍摄，侯武就自己先来了一趟。在这里他见识到了真正的怪物，侯武知道他的机会来了，他主动让自己被怪物占据身体，然后借口用追求女生的方法让陆卓凯选择来这里拍摄视频。他们又在网上邀请了其他人共同参加，于是才有了这一趟旅程。我会拍出最伟大最恐怖的作品，所有人都会记住我的。说到这里的时候，侯武露出近乎癫狂的表情，他的眼睛变得通红，全是偏执和疯狂。彭山几人都下意识往后退了2步，有些无法理解侯武的脑回路。侯武似乎也不需要人理解，他身上想去捡起地上掉落的摄像机，可惜手指还没有触碰到，就被江月抢先一步捡起来。他打开摄影机查看里面的拍摄内容，
里面清楚拍摄出他昨晚是怎么趁着所有人睡着的时候去到厨房。那时候朱明还在假装尸体，听到他的声音，坐起来露出笑容。侯哥，怎么样？我演的好吧？不错，把他们都吓到了。侯武的声音从摄像机里面传出来，显得有几分诡谲。可惜视频里面的朱明毫无察觉，还得意的拍拍胸膛。那当然，演尸体我可是专业的。紧接着侯武就让朱明起来去休息一下。镜头里他从后面的视角拍出了怪物一步步根本朱明的感觉。下一刻，朱明痛苦不解地看向镜头，胸口处他的心脏直接被人挖出来。别说拍的还挺好的，氛围感不错。无效镜头太多了吧？我不喜欢看这种，感觉不明所以。其他人听到江月再播放视频，也凑上来围观。接下来是他们上楼走楼梯的时候，侯武察觉到朱明变成诡异跟在身后那一幕。原来他早就知道朱明在后面，只是想以第一视角的感觉拍出那种被诡异窥视后仓皇逃窜的场景。除此之外，还有他们在血月别墅的各种经历。最近的就是陆卓凯躺在床上，一脸惊恐被杀死的模样。难怪侯武一直把他的摄像机紧紧抱着，要是这里面的东西被其他人看见，他早就被发现怪物身份了。怎么样，我的作品很棒吧？侯武躺在地上，他浑身湿血，竟然还能张嘴说话，能拍出这样了不起的作品，我就是最伟大的艺术家。彭山几人面面相觑，心里有种说不出的难受。就为了这个破视频，所以就要害死这么多人。江月笑了笑，没惯着他，要我说烂透了。侯武脸上的笑僵住，主视角很烂，一个劲塑造无脑角色，主线也烂。一群人听说恐怖故事就来到恐怖别墅，江月表情失望地晃了晃手里的摄像机，和三流恐怖片没什么区别，就是很难让人夸你啊。你懂什么？侯武这回是真的愤怒了，这里面可是真实的怪物和诡异，也是真实的死亡，没有任何一部恐怖片能做到这种程度。对啊，这么真实的场景，居然被你拍出三流恐怖片的效果，这不正能说明你的失败吗？侯武的表情更加扭曲了，血哗啦啦流了一地，还不甘心的想要去抓江月。胡说，你胡说！在被他碰到之前，江月一脚踩在他的手上，垂着眼，表情轻蔑。真可惜，你的三流作品只能和你一起留在这个不见天日的血月别墅了。侯武被气得瞪大了眼睛，扑腾几下之后，他吐出一口血，彻底失去生机。马露露几人愣愣看着这一幕，又看向脸上还带笑的江月，有些恐惧的咽了咽口水。不是，能把诡异都气死，这是真变态啊！这就死了？江月也有点意外，低头认真的看了眼侯武的尸体，他眼睛瞪得大大的，里面还写满了愤怒和不甘心，脸上的表情扭曲，还有2道长长的血泪，脸色苍白的隐约泛出些青色，确实是已经彻底失去了气息。在他的手心中掉落出一块白色的像是怪物牙齿形状的吊坠，牙齿染上了些许的血色，但是和昨晚张元旁边的红宝石一样，同样碎开裂痕。江月有些嫌弃的啧了一声，移开自己的脚。这么脆弱吗？众人不由得回想起侯武经历了什么，先是被周瑜领的力量压制在地上掐脖子，掐得半死不活，然后又被江月踹倒在地上，接着就是一顿冷嘲热讽。别说侯武只是被诡异给附身的人，他就算是真诡异也承受不住啊。相比起来，江月比侯武还像诡异一点。见证全程的袁乐和彭山都稍微离江月远了些，尽管他们现在知道他确实是人类，可是正常人类能这么面不改色的面对怪物以及怪物的尸体吗？他看起来有点变态，行事也有些邪性，在这种环境下总会让人觉得有些害怕。有怪物的时候，他们忙着畏惧怪物，等怪物死亡，江月就成了那个可怕的存在。江月当然也能感受到他们对自己的畏惧，但是他不怎么在意，只是轻飘飘地瞥了众人一眼，连向来喜欢凑近他的马露露的隐约透露出害怕的意思。马露露其实心里也清楚，江月是帮他们杀了侯武，可他近距离看他笑眯眯看侯武死去的模样，和马露露心目中那个漂亮强大的大佬形象有一些偏差。只有纪灵看起来还有些淡定，依旧是那副面无表情的模样，似乎发现了什么有趣的事情，打量着众人的表情，眼神有些嘲讽。服了，这些人是在害怕月月吗？就我喜欢这种被大家恐惧的感觉吗？这才能证明实力强啊！嘿嘿，女王，月月女王，嘿嘿。前面的收口水，我害怕。场面一时之间又安静下来。众人看了看江月的表情，发现她依旧带着轻松的笑意。彭山这才试探地问道：江小姐，你不是说怪物死掉之后，我们就可以离开血月别墅吗？说着，他看看窗外，外面的天空似乎更黑了些，几乎看不见外面的任何场景。显然，外面不是可以离开的样子。电话依旧显示没有任何信号，照到房子里面的光线更是有限，整个客厅都黑压压的，能见度不高。虽然没到要打手电筒的程度，可是有些灰暗的房间，加上地上带着血腥味的侯武尸体，给所有人心里都蒙上了一层阴云。杀死怪物确实可以离开血月别墅，
但是江月说着顿了顿，在几人惊恐的表情下继续道：“谁说怪物只有一个的？江月之前就不认为，在解决侯武后这个副本会这么轻易结束。血月别墅原先的主人实在是积攒了太多的藏品，这些藏品有许多都拥有神奇的力量，例如爱丽丝的话这种还勉强没有太大的杀伤力。可张元拿到的红宝石皇冠，侯武掉落的兽牙项链，明显都拥有蛊惑人心的力量。正是因为拥有这些力量，他们才会成为怪物附身的对象。可爱丽丝所说的坏东西，显然不是现在已知的任何一样。没有找到那个关键藏品，这个副本都不会结束。周瑜岭说的那个小偷，或许也是关键。你的意思是，我们还不能走？彭山发出一声质问，他的情绪明显已经快到了临界点。他两只手胡乱地抓着自己的头发，在原地转圈。这到底是什么鬼地方？彭山，你冷静点，我们不是已经活到现在了吗？袁乐好心地安慰道。他的情绪明显让现在的气氛变得更加压抑了。江月没心情安慰一个副本里面的 NPC， 他只是瞥了一眼就收回目光，趁还没有到晚上再找找线索吧，一旦入夜只会更加困难。说着，他弯腰随意捡起地上的兽牙项链，走到周瑜岭旁边，老公，走吧。线索，这么大的地方找什么线索？彭山大声吼了一下。周瑜岭不悦地看向他，目光冰冷，但此时的彭山毫无察觉。他吼完之后往窗外看了一眼，眼睛发红，不行，在这里根本就是浪费时间，我要找到回去的路。说着他直接冲向大门，打开大门后，面对外面的茫茫雾气顿了一瞬，直接跑了出去。喂，袁乐感觉小跑到门口，却已经看不见彭山的背影，人越来越少，他有些颓废的把眼镜取下来，用衣服的一角反复擦拭着。马露露扯着他的双马尾，目光期待的看着江月，月月姐。江月不是救世主，也不是什么都知道的神，他帮不了副本里面的任何人，也不想去帮别人。上个副本唯一帮过的黄灵叶，还是为了他承诺的大别墅。不过他对女孩子确实要宽容一些，还是好心的解释自己的猜测。没有找到关键藏品，那么任何人都可能被附身，任何人都可能是怪物，所以找到你们中间的怪物，这个任务就一直不会提示成功。毕竟谁也不知道下一刻有没有人会变成怪物。倒是离开血月别墅这个任务，说不定有可以不杀死怪物就完成的办法。这毕竟是 C 级副本，不至于给玩家那么高的难度。后面这个任务明显是给玩家更容易通关的方法。我知道了，马露露好像有些明白江月的意思，有些感动的看着他，眼泪汪汪的憋嘴。月月姐对不起啊！江月茫然的眨巴了两下眼睛，不知道他怎么突然道歉。然后就见马露露一下子扑上来抱住他，在周瑜林脸色变冷的瞬间又赶紧松开。对不起，我误会你了，你其实一点都不变态，真的是个好人。江月第一次收到好人卡，居然还是女孩子发给他的，怎么听起来怪怪的，不像是在夸他的样子。周瑜林死死盯着江月被人牵住的那只手，几乎快要把马露露的皮肤给灼穿。马露露还在眼泪汪汪的和江月说话。月月姐，我跟你说，其实我觉得你和姐夫特别般配，简直就是天生一对，你们一定要永远在一起啊。周瑜林脸上阴沉的表情突然转晴，哈哈哈，笑死了，这是 CP 粉直接舞到正主脸上了。没事，真夫妻就是好磕，我羡慕死能当面磕 CP 的人类了。呜呜呜！周某人上一秒放开我老婆，下一秒你很有眼光，嘿嘿，我要和我老婆永远在一起。是谁还没有注意到周瑜岭刚才那个变脸的眼神？马露露永远不知道刚才差点在死亡线上徘徊。马露露简直有本鬼，在屏幕前脸都快笑烂了。直播间里面一时之间都是欢声笑语，马露露却好像终于找到话说。说到这个的时候眼睛都在发光。真的，月月姐，漂亮姐姐就该和帅哥谈恋爱，你和姐夫是我见过最般配的情侣了，你们站在一起都很甜，我就希望你们两个能好好的，这辈子我都相信爱情了。一说起磕的 CP， 马露露对江月之前产生过的那些许的恐惧好像又瞬间消失不见了。好了，江月表情无奈，要是不打断马露露，他估计能说到晚上。江月上辈子是混娱乐圈的，每次演一部戏能多出一堆 CP 和数不清的 CP 粉。他的粉丝说，他说百搭体质，给他拉郎配到一度是娱乐圈 CP 最多的人。江月很少理会这些，他大部分时候都在专注演戏。但是马露露现在眼里的光芒和当初那些粉丝磕 CP 时差不多，他心中好笑，赶紧劝道，好了，时间不早了，还是快去找线索吧。哦，马露露点点头，乖巧又依赖的看着他。江月被周瑜岭牵着的手紧了紧，他知道他肯定是不耐烦了，他和裴离的占有欲都很强，不喜欢他和别人说话。江月心知肚明，扭头笑道，老公，我们去楼上看看吧。周瑜岭立马就牵着他往楼上走去。马露露看着两人上楼的背影，美滋滋的捧着脸，今天也是吃到糖的一天。袁乐终于擦完眼镜重新戴上，
他对于马露露刚才激动的原因完全没看懂，倒是听懂了江月前面说的话，也就是说，只要不解决关键的藏品，我们谁都可能是诡异，包括我们自己。他恍然大悟，原来如此，果然诡异游戏的副本不可能简单。先前他还在思考怪物的数量到底是几个，却完全没有想到数量其实很可能是不固定的。那我们只要一起行动，不就能保证我们绝对不会变成怪物吗？袁乐突然道。马露露点头，话是这么说，但是一起效率也太低了，说不定到晚上都没有找到线索。说着，他看向远处站着的纪灵，他对美女向来保持欣赏态度。纪小姐，你觉得呢？你们随意，我还有点事。纪灵耸肩，瞥了眼倒在地上的侯武的尸体，同样往楼上走去。好神秘，马露露小声感叹。袁乐表示赞同。而且你忘了吗？他之前说他发现了侯武离开30秒，很可能是去杀陆卓凯，可是他没有阻止。所以你的意思是？马露露睁大了眼睛，似乎明白了什么。纪灵是故意让陆卓凯被杀死，这样也能直接确定侯武的怪物身份。想到这里，马露露直接被惊出一身冷汗。他和袁乐默默对视一眼。呜，原来副本里面每个人都是狠角色，就他们两个最天真。不是，他们还只是刚通关过一次副本的小新人啊，为什么要让他们这么快体会到诡异副本的残酷？不过马露露搓了搓手臂之后，又煞有介事的摸摸下巴。不过那个姓陆的本来就很猥琐，也配不上漂亮姐姐，死了的话，这个辣眼睛的 CP 就解绑了，也算是一件好事。完全听不懂他在说什么的袁乐。另一边的江月两人上楼之后，并不知道楼下发生的事情。不过对于纪灵的做法，他有些猜测，为什么纪灵昨晚不让周雨岭杀死陆卓凯，今天却放任侯武杀死对方？除非在昨晚他就对陆卓凯做了什么，他已经得到了他想要的东西。这一点只需要检查陆卓凯的尸体就能一目了然。周雨岭却只跟着他走，拉着江月的手，在手心里面反复摩擦。他的手是冰凉的，不是那种刺骨的凉意，而是类似于玉石的微微的冷。摩擦的也不算用力，就是有些痒意。江月缩了缩手，痒，脏。周雨岭固执的继续想覆盖住他手上被马露露染上的味道，语气还有点委屈。他碰你了，他不是还祝福我们永远在一起吗？江月好笑道。说实话，在诡异游戏的副本里面还不忘几颗 CP， 马露露怎么又不算另一种意义上的大胆呢？我知道。周雨岭不爽的半眯着眼睛，如果不是这样，马露露就该只剩下一具尸体了。他黏糊糊的盯着江月，月月，我们会永远在一起的，对吗？这话听着有些耳熟，江月想也不想就点头。当然，反正骗一个是骗，骗两个也是骗。至于骗诡异的后果，江月觉得后腰隐隐作痛，不过时间一久，他其实又有点馋了。反正享受完再跑，他也不亏。这渣女当着当着，他也就习惯了。他仰着头，真诚又充满爱意的盯着对方。毕竟我最爱的就是老公了。上个副本还只是纯洁的友情，现在就变成了爱情了。江月丝毫没有心虚。周雨岭被他的笑容闪到了一瞬，别开眼睛，很快又转回来，面无表情的点头，知道了，但难以掩饰微微上翘的嘴角，以及已经变成红色的耳根，真可爱。江月假装没看到，在心里变态的嘿嘿笑了2声。江月哄好周雨岭，这才和他一起来到3楼的主卧。主卧的大床是那种欧式的风格，床铺中央，陆卓凯的尸体果然仰躺在上面，他的眼睛同样瞪得大大的，胸口被剖开，内脏不翼而飞，大概率是被怪物附身的猴物给吃掉了，和著名的死状几乎没有差别。所以纪灵到底做了什么呢？江月也不嫌弃，凑上去想把陆卓凯的尸体翻过来看看，但是被周雨岭拉住了手。他扭头看过去，周雨岭面无表情，但是明显固执的不想他碰陆卓凯的尸体。如果是其他人，江月肯定直接一脚踹过去，但是周雨岭盯着他的神色太过于偏执和执着，主要还是他苍白着脸认真看他，精致的脸格外帅气，美色太过诱人，他自己选的男人还能怎么办？宠着呗。好，我先不碰。江月娇嗔的瞪了他一眼，反正如果找不到线索，他该碰还是得碰。周雨岭又不可能真的对他做什么。江月颇有几分你能拿我怎么样的心态。他重新看向陆卓凯的尸体，纪灵昨晚不想让陆卓凯死，应该是想在他活着的时候取走他的某样东西，或者有什么是他活着的时候能做的。或许这家伙有什么纪灵想知道的信息。周雨岭给他提供了新的思路，他昨晚已经知道了，所以才不介意他去死，甚至这个信息可能连陆卓凯本人也不知道有什么用处。江月顺着他的话推测出了更多。陆卓凯能知道什么血月别墅更多的信息？他是跟着侯武一起来的血月别墅，这个地方还是侯武选择的。进一步来说，陆卓凯和侯武可能提前来过这里。侯武当时还说，他是用陆卓凯可以借助这次旅行可以追求到女神纪灵才来的，意思是纪灵原本是不搭理陆卓凯的，或许是看到了陆卓凯身上有什么血月别墅的东西，他才冲着那样东西来的。
陆卓凯的手上是不是有手表？江月突然想到什么，看向对方光秃秃的手腕。他记得当时进入血月别墅的时候，陆卓凯是看了手腕上的时间的，而现在他的手腕上什么都没有，手表明显是被人取走了。纪灵拿走了手表，并且很可能从陆卓凯口中得知了手表的来历。他没有了纪灵想要的信息，当然可以去死了。江月恍然大悟，他转身抱着周雨岭亲了一口，老公，你真聪明。周雨岭被他的热情弄得不知所措，捂着脸正害羞的还想要说什么，就见江月已经退出他的怀抱，兴冲冲的在主卧里面转来转去查看信息，只留周雨岭站在原地呆呆的看着他。哈哈哈哈，周狗被老婆用完就丢了，能被月月用已经是他的荣幸了。周雨岭，爱来得太快，去得也快。月月最爱的还是副本，男人只是点缀罢了。这么看，这个纪灵有大问题啊，他好像就是专门冲着血月别墅来的。江月不知道周雨岭的失落，他在主卧房间的柜子里面随意翻找着，很快在衣柜最下面找到一个木质小箱子，木箱子被锁扣住，他懒得去找钥匙，直接放在脚底，一脚就把木盒子给踩碎，露出里面一沓老旧的相片。照片看起来年头久远，被人随意堆放在木盒子里面。第一张就是一家五口的照片，一家五口，这个人口构成很容易让江月联想到这个别墅最初的主人，也就是陆卓凯当初讲述血月别墅中惨死的一家五口的照片。其中左右两边站着的是一对中年男女，女人怀里还抱着个小婴儿，中间则是手牵着手的一对兄妹。小男孩大概10岁左右，小女孩只有4、5岁，扎着两个小辫子，有些可爱。女人看起来很温和，抱着的孩子不到1岁，脸上带着慈爱的笑容。男人一副成功人士的模样，格外儒雅。在他露出来的手腕处戴着一块手表，照片有些年头，所以也看不清手表的样式，但是大概是有些老式的机械表，上面镶嵌着几颗宝石。江月没有仔细注意过陆卓凯之前佩戴的手表是什么模样，但他凭直觉猜测应该是照片里的同一块。这张照片的背景看起来就是在血月别墅前面的喷泉旁，别墅看起来似乎还很新。没有，江月看到的爬满了别墅墙面的藤蔓植物，这应该是他们刚搬来时的场景。旁边还有其他的照片，同样是在血月别墅拍摄的。照片有些是一家五口，有些是孩子或者父母的单人照，以及互相之间的合照。但从时间上看，照片上的气氛在逐渐变差。原本脸上带着温和笑意的女人脸色越来越难看，眼下是厚重的黑眼圈，脸色苍白，似乎生了重病。原本活泼的小男孩表情也逐渐阴沉，抿着嘴，眼睛黑漆漆的盯着镜头。小女孩年纪更小些，看不出来，但明显也病恹恹的，脸上没有了笑容，也就只有男人的精神仿佛越来越好，盯着镜头的模样有些亢奋。这些变化都是从他们住进血月别墅开始的。男主人从获得一块神奇的手表开始，逐渐爱上了收藏一些古怪的藏品，由此影响到了一家人的精神状态。直到有一天，男主人被藏品控制，变成失控的诡异，杀死了自己的家人。江月仔细地看着照片，突然目光凝聚在女主人那张漂亮的脸上，脑中电光火石间想到了什么。老公，你有没有觉得纪灵和这个女主人长得还挺像的？江月惊喜地扭过头，周雨岭就站在他身后，在他扭过头时就顺势拦住他的肩膀，对上他亮晶晶的眼睛，他没有迟疑的点头，是。纪灵身上的味道和当初那个小偷很像，周雨岭从一开始就闻到了。想到这里，他有些厌恶的微微拧眉。在得到了周雨岭的肯定之后，江月在对比照片上的女人，发现和纪灵确实有5、6分相像。血月别墅建成有10几年，纪灵看起来也就20岁左右的样子，所以她最有可能是照片里那个4、5岁的小女孩。江月点目光重新放回到照片里扎着麻花辫的小女孩身上，确实能隐约找到纪灵的影子。不过不是说别墅里一家5口都已经死亡了吗？所以纪灵是不知道怎么躲过了一劫，并且出于某种原因回到了自己童年时住过的别墅。他的目的是什么？好家伙啊，好家伙，原来纪灵本来小时候就住在血月别墅，我就知道他才是藏得最深的人。如果他小时候见证过他爸爸杀人的话，应该是知道血月别墅肯定有诡异。美女果然都是有秘密的。江月和弹幕一样，都在思考纪灵的目的是什么，只是下一刻他就不想了。反正纪灵还活着，等会遇到人直接问他不就行了？如果他不配合，揍就完事了。虽然对方是个美女，但江月可以轻点打，这是他对美女最大的优待。都是一群小偷。周雨岭从江月身后伸出手，嫌弃的拿过那些照片扔到地上。他才不想这些东西占据他那么长时间的精力，没什么好看的。月月别看他们。小偷。江月再次从周雨岭口中听到这个词语，昨晚他似乎就说过是冲着小偷来的，现在又说照片上的人是小偷，所以其实别墅的主人还没有死。江月几乎是立刻就抓住了重点，死了，但也没完全死。周雨岭冷冷地勾起嘴角，眼里是残酷的杀意和轻蔑。
窃取不属于自己的力量，结果把自己变得人不人鬼不鬼。躲在黑暗里的臭虫子也只有这点本事了。他是拥有强大力量的诡异，那是天生赋予他的强大，当然看不起这些靠着血肉苟活的废物诡异。江月盯着他的侧颜，周瑜岭在说这些话时，眼里是平时没有展示出来的高高在上和蔑视，那是身为强大诡异所独有的睥睨蝼蚁的气质，有点屑，但更多的是迷人。老公，你说这话有点帅。江月从不吝啬自己对他的欣赏，她本来就是这么个好色的女人，不然也不会每次进副本就看上个最帅的诡异。闻言，原本还神色轻蔑的周瑜岭表情顿住，耳根泛红，眼睛亮晶晶地看着江月，似乎在期待着什么。江月格外上道地亲了他2口，被周瑜岭不知足地按着亲了好一会儿。陆卓凯，哈喽，你们有人注意到我的尸体还在这里吗？小情侣就是要黏在一起。陆卓凯，没人替我发声吗？两人黏糊了好一会儿，江月还惦记着正事，很快把他推开，又重新在3楼寻找其他线索。江月很快就看到了书房，和张元一样，他在书房后面的架子上看到了许多五花八门的藏品，最多的就是各种形状古怪的雕塑。书房里面的藏书也都是类似于宝藏的秘密，追溯上千年的古老雕塑，召唤神秘力量之类杂七杂八的内容。明显别墅的主人对于这些藏品格外狂热。你们好。江月笑眯眯的和展示架上的藏品打招呼，安静了一会儿，没有任何东西理他。你好。江月拿起一个雕塑。你好。江月又碰了碰一盏烛台，可惜通通没有任何回应。周瑜岭缓慢地眨了眨眼睛，提醒他，这些都是普通的古董。哦。江月收回手，一点都不觉得尴尬，反而瞪了周瑜岭一眼。那你怎么不提醒我？因为很可爱。周瑜岭看他蹦蹦跳跳的在这些古董面前试图和他们说话的样子，目光痴迷。好可爱好可爱好可爱，这么可爱的生物居然是他的老婆哎！周瑜岭心中生出前所未有的满足感。江月就见他脸上莫名其妙露出痴迷的神色，极具占有欲的目光停留在他的身上，已经习惯了。江月毫无压力，没有像爱丽丝那样活着的藏品，他没法得到更多信息，倒是在书架的柜子里翻到了许多报纸，很多都是在报道著名的收藏家又收获了什么藏品的信息，关键藏品是什么却依旧没有头绪。著名收藏家声称获得了来自诡异血液，据说血液不属于任何现存生物，来自1000年前的墓穴，保存至今依旧没有腐坏，或许从中可以获得长生的秘密。袁乐拿着报纸仔细念出上面的内容，为了效率起见，他最后还是和马露露分开寻找线索。他皱起眉头，自顾自评价：1000年都没有坏的血液，该不会是诡异的血液吧？而且长生的秘密，这种听起来就不靠谱的事情，这位收藏家或许真的相信了。如果人类食用了诡异的血液，说不定真的会发狂。袁乐越想越觉得有道理，或许他找到了别墅主人当初发疯的真相。在报纸的照片上，收藏家脸上带着自信满满的笑容，旁边是一个装着某种液体的玉制酒杯，明明是黑白的图片，但酒杯里面的液体似乎散发着粘稠的鲜血之感。在酒杯旁边还随意摆放着一个黄金面具，据说是和血液同时被发现的藏品。收藏这种东西胆子也太大了吧。袁乐在心里啧了一声，正巧下一张报纸报道的就是收藏家一家5口惨死的新闻，2个报道之间不超过半个月。那么江月提到过的关键藏品很可能就是照片里面的东西，得快点拿去给他们看看。袁乐面露惊喜，高兴地把报纸卷进衣服里面。站起来之后，房间里似乎被笼罩了一层淡淡的红色光芒，那红色仿佛是鲜血的颜色，将房间里的所有东西都变成了令人心底发寒的红。袁乐心中感觉不妙，赶紧小跑到窗边，才发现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天上居然升起了红色的圆月。血月别墅传说，在血月降临的夜晚会有怪物出没，食人肉，吸人血。与此同时，江月也望向窗外，咦，这是红色的月亮。当红色月亮出现的瞬间，江月就联想到了血月别墅的由来。血月出现意味着这个副本最危险的时候就此来临，但这也意味着这个副本很快就会结束，他必须尽快找到关键藏品并且摧毁掉才行。正在他思索接下来的对策时，身后的不急不缓的脚步声在靠近，小偷要出现了。周瑜岭低声道，语气危险嘶哑，和他并肩站在窗户前，他身体的阴影几乎要将江月整个人笼罩住。江月抬头朝他看过去的时候，才发现他的眼睛在看向血月时变成了类似的猩红血色。老公，你……江月想提醒他，扮演人类至少也要演得像一点吧，怎么连眼珠子都变色了？他身为专业演员实在是要看不下去了。周瑜岭却仿佛变了个人似的，脸上带着邪性的笑容，冲淡了他身上原本病弱贵公子的气质。红色的月光打在他的侧脸上，给他的脸平添了几分绮丽和诡谲。老婆在惊讶什么？你不是早就知道我不是你真正的老公吗？周瑜岭直勾勾地盯着他，嘴角带着一抹危险的笑容。老婆，你说对吗？我靠，
这是个什么情况？狗男人怎么突然就黑化了？好像是从血月出来就发生变化了。他果然也和血月别墅有关系。月月老婆怎么每次都会惹到了不得的存在呢？为月月老婆提前腰疼，等等，为什么会是腰？前面的别装傻了，嘿嘿嘿嘿，我有预感刺激的要来了。江月几乎是立马就发现了周雨岭不对劲的地方，他和之前仿佛变了一个人。从他的话中，江月知道他拥有两人相处的经历，可是他却又好似和之前的周雨岭完全不同。这时的他仿佛才是一个真正的恶鬼，一个没有情绪只知道屠杀的强大诡异。老公，你在说什么？江月无辜的眨巴着眼睛，仿佛没有察觉到危险降临。他语气天真的问他，你不就是我的老公吗？周雨岭没有说话，冰冷刺骨的手轻轻包裹住他的侧脸。他的手很大，骨节分明，皮肤苍白的有些不正常，在触碰到江月侧脸的时候，几乎快要将他整张脸都握住。皮肤冰冷黏腻，5根指头像是缠住猎物的蛇，在他光洁柔软的皮肤上蜿蜒爬行，带着令人毛骨悚然的战栗感。老婆，他叫这个称呼的时候也和之前的周雨岭不一样。原先周雨岭叫他的时候总有几分粘人和羞涩，像是可爱的小狗，可是现在的周雨岭叫出老婆这2个字，像是在引诱人堕落的邪恶诡异。或许这才是真正完全的他，只是同样要在血月时才出现。老婆，他俯身靠近他，连吐息都是冰冷的。你是在思考要怎么逃离我吗？可是一开始不是你先抱住我叫我老公的吗？有没有可能是你占了我老公的身体？原先副本给我分配的老公也不是你啊。江月在心里吐槽，但面上还是懵懵懂懂的模样。老公，你在说什么？血月出来了，我们去找离开这里的线索吧。离开？周雨岭危险的看着他，意味深长的拖长了语调。老婆是想要离开血月别墅，还是离开我？这回江月是真的震惊了，怎么回事？这些狗男人一个两个都知道他想离开副本。从退出第1个副本之后，江月就在诡异降临的 App 论坛上查询过，却完全没有查询到有副本里的诡异能阻止玩家退出副本。更多的诡异根本不知道他们所在的地方是副本，他们就是单纯生活在副本世界的生物。老公，你说什么？我怎么会离开你呢？江月脸上还带着甜甜的笑容，侧脸乖巧地蹭了蹭周雨岭放在他脸侧的手。周雨岭的手指下意识蜷缩了一瞬，但很快眼底闪过红芒，他那点茫然消失不见，变成偏执的热切。老婆，你很聪明，可是我不是那个好骗的家伙。在意识觉醒后，周雨岭就混混沌沌地进入了一个人类的身体中。江月就是在这时候主动凑上来叫他老公的，他的灵魂散发着令他痴迷的香气，他不自觉想要听从他的所有话。可是当他彻底在血月中醒来之后，心底有个声音在告诉他，他是个骗子，他会想方设法不惜一切代价的离开他，所以不要相信他，要抓住他，锁住他，阻止一切能让他逃离的可能性，必要的时候可以借助一些道具。于是周雨岭的另一只手上仿佛握住了什么，他微微举起来，金属的光泽在血月下闪烁着。江月这回是真的惊讶到说不出话来，这熟悉的金链子陪伴了他上个副本后面好几天，让他一看到就脚腕痛腰痛的金链子。不是，这玩意儿难道是每个副本统一批发的吗？而且他这个副本明明还没有表露出想要离开的意图，为什么金链子出现的这么早？周雨岭顺着江月的目光也看向手中的金色链条，他脸上带着诡谲的笑容，眼神里闪过一丝茫然，接着又变成痴迷。周雨岭压低了声音，低压缓慢的语调仿佛恶魔低语，不知道为什么，我总觉得需要用这个把老婆锁住，你才会乖乖听话，大概是因为你是变态吧。这下子江月终于确定，不管周雨岭到底有没有裴离的记忆，他们2个也肯定是同一个人，就是不知道裴离到底对他从他眼前消失有多大的心理阴影，居然让他没了记忆，也本能的记得要用这破链子把他绑起来。老公，你别这样。江月抬手用2只软软的小手抱住他的，可怜巴巴的撒着娇。你这样我有点害怕，你要是想玩点不一样的，咱们2个可以等从血月别墅出去，在家里随便玩好不好？他意有所指的暗示道。上个副本和裴离尝试过那么多姿势，他好歹也算是个老手，知道这些色欲熏心的狗东西最喜欢听什么。反正等他从血月别墅出去，就算是完成任务，到时候退出副本，管他是裴离还是周雨岭都抓不到他。当渣女这种事情当着当着也就习惯了。别怕，偏偏周雨岭不为所动，只要老婆乖乖听话，我会保护好你的。至于其他的，他晃了晃手里的金色链条，发出叮叮咚咚的清脆响声，顿了顿意味深长的笑道，我们可以慢慢试。眼前的男人眼角眉梢间都是偏执的邪气，江月简直想大喊，把他乖巧听话还害羞的小狗老公还回来。怎么，老婆不喜欢吗？
周雨岭猩红的瞳孔一瞬不瞬地盯着他，血色月光下，他的轮廓分明，是另一种完全不同的气质，但还是好帅啊！江月扑进他怀里，老公，好喜欢你啊！周雨岭被他突如其来的表白弄得僵在原地，任由他白嫩的脸在怀里蹭来蹭去，手上还举着金链子，不知所措啊！其实江月的想法很简单，反正看样子周雨岭都铁了心要把他给绑起来，那他还不如多给自己谋取点福利。反正其实他也挺馋周雨岭的，距离裴离也有段时间了，不过最好还是别把我绑在旁边的主卧。江月从他怀里抬起头，下巴抵在周雨岭的胸膛上，他表情正经，煞有介事。毕竟陆卓凯的尸体还在那里，我不想跟他待在一个房间里。陆卓凯这时候终于想起我来了吗？你们快看周狗的表情，估计都被月月老婆这一出给弄懵了，哈哈，大概是第一次看有人主动被绑起来的吧。小黑屋，小黑屋，小黑屋，傻了吧？月月一直都是这么不按常理出牌。最后周雨岭还是带着江月去到了2楼尽头的房间，这是昨晚他们2人睡过的地方。金链子再次在他的脚腕上被绑起来，金色衬着白皙的皮肤是别样的旖旎风光。江月主动晃了晃小腿，发出叮当的金属撞击声。周雨岭的喉结上下滚动着，瞳孔猩红，似乎在极力忍耐些什么。他俯身吻上江月花瓣般的唇瓣，反复碾磨吸吮，直到他的眼角浸出难耐的泪水，长如蝶翼的眼睫被浸润成一簇一簇的，他才把人松开，声音暗哑，老婆听话，乖乖待在这里，很快一切就会结束了。等我去解决掉那些烦人的小偷，就没人会再来打扰我们，我们会永远在一起。话音落下，他又不带任何情欲的在江月唇上落下一吻，然后摸摸他的脑袋，这才从房间中离开。看着周雨岭的背影彻底消失，江月才随意的擦掉眼角的泪水，又用食指指腹轻触了一下唇瓣，微微的刺痛感传来，他小声骂了一句狗东西，说他是狗还真是狗。亲人的时候总喜欢用尖尖的牙齿轻轻磨他的唇肉，好像想要把它吞进去，又舍不得，只能宝贝似的轻轻磨2下解馋。说实话，江月其实并不讨厌这种感觉，只不过他永远记得自己不是副本里面的人，他必须完成任务离开副本。想到这里，江月往周围望了一圈，刚才从3楼被周雨岭带着下楼的时候，楼道和整个别墅都分外寂静，仿佛整个别墅只剩下他们2个。可他知道袁乐和马露露他们应该是还在的。周雨岭口中的小偷指的如果是别墅真正的主人，那么他们作为玩家要解决的怪物应该还是他暂时没有找到的关键道具。当然在这之前他还必须先离开这里才行。江月看着脚腕上的链条有些无奈，姐姐你在吗？他对着门口的位置小声念叨。如果他没有记错，在2楼的走廊上有一排都是爱丽丝的画，如果运气好的话是可以呼唤到她的。爱丽丝的声音从门口传来，月月我在。她的声音似乎还带着几分颤颤巍巍，月月刚才那个家伙好吓人，他欺负你了吗？刚才爱丽丝是眼睁睁看见江月被周雨岭带进房间的，那时候周雨岭身上是比昨晚还有更加可怕的气势，好像仅仅是路过就拥有把他整个灵魂都撕碎的力量。如果不是因为实在太担心江月，爱丽丝现在只想躲在画里缓几天，等周雨岭彻底离开才出来欺负。江月想想自己被金链子绑住的脚踝，以及还有些许刺痛的唇瓣，肯定地点点头，算是欺负吧。呜呜，他果然是个坏家伙，我就知道。爱丽丝发出心疼的哭声，我可怜的月月，你真是太辛苦了。辛苦倒是不算辛苦，出力的基本上都是周雨岭，他只需要享受就行。爱丽丝，你可以从画里出来吗？江月跳过他到底辛不辛苦的话题，向他问起正事。爱丽丝声音委屈，不可以，我只能在不同的画中穿梭，或者将别人拉入画中。你现在距离画的位置太远了，我没办法把你拉进画里来，那就麻烦了。江月试过，他脚踝上的金链子自己无法解开，上面也没有任何钥匙，不知道是以何种方式绑上的。如果爱丽丝可以从画里出来，她身为拥有神奇力量的怪物，倒是说不定能有办法，或者是让爱丽丝把她拉进画里也行。但没想到2个方法现在都行不通，我真没用。爱丽丝声音低落的叹气。这时候走廊里传来脚步声，爱丽丝赶紧换了个画框，才发现居然是仓皇逃命的马露露。你好。此时马露露双马尾凌乱，浑身狼狈，听到头顶的女人声音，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你好，我想请你帮个忙行吗？爱丽丝的声音依旧端庄。马露露哆哆嗦嗦抬头，才发现说话的竟然是画框中脸色苍白的漂亮女人。她害怕的点头，快要流出眼泪。可以。等马露露抱着一幅画，顺着画框指引进入走廊最深处的房间，她看见了坐在床上被金链子绑住的江月。马露露的眼睛一下子睁大了，哆哆嗦嗦道：月月姐，你这是在和姐夫玩什么情趣吗？马露露的眼睛此刻仿佛在放光，满脸写着这也是我能看的吗？
江月自认为是一个心理素质很强大的人，他的人生经历让他拥有在任何情况下都可以保持淡定的好心态，所以即使是在恐怖游戏的副本里面，面对其他人多么难以接受的诡异，他也可以冷静面对。但是在听到马露露疑问的时候，江月第一次体会到尴尬的感觉，脸上的表情都凝固了一瞬。她半躺在床上，漂亮的脸上是还没有完全消退的潋滟，红色的裙子被半捞起，露出她形状完美的小腿，脚踝上金色的链条交错着，看起来格外旖旎。圆润漂亮的脚趾头在这时候下意识缩了缩。私下玩这个情趣固然刺激，但被别人发现，尴尬也是真的尴尬啊！爱丽丝要带人进来，能不能提前告诉她，让她也做好准备啊？哈哈哈！救命！我第一次看见月月露出这种表情。马露露，你真的好敢说，我愿意封你为磕 CP 第一人。这就是 CP 粉对正主贴脸太大吗？我头都笑掉了，现在正在物理意义上的满地找头。月月这回是真尴尬到脚趾抠地了，不过尴尬也只是瞬间的。江月深呼吸了一下，很快调整好心态，他晃了晃小腿，发出叮当金属碰撞声，笑眯眯地看向马露露，也算是情趣吧，好看吗？江月漂亮的脸上此刻带着媚人的笑意，原本偏圆的眼睛微微勾起，媚眼如丝。马露露的脸腾一下就红了，表情冷冷的，不好意思地点着头，好看。周雨林你吃的也太好了吧，他都有点嫉妒了。不过下一瞬对上江月调笑的目光，马露露这才反应过来，猛地转过头，对不起月月姐，我不是故意进来的。他指了指手上的画，是他让我进来的，快救月月，那个坏家伙把他关起来了。爱丽丝这时候才突然发出声音，她的声音带着几分关切，月月你放心，我带人来救你了。江月如果能提前提醒一下，他会更开心。但是对上爱丽丝的关心，江月还是笑道，我没事，谢谢你姐姐。听见他们一来一回的对话，马露露才反应过来，月月姐，你是被人绑在这里的吗？对啊，你说的情趣吗？江月一只手托着下巴，笑眯眯道，所以其实嘴甜心黑大小姐和阴湿变态男鬼的 CP 吗？马露露小声念道，脸上通红，没想到她居然还能在现实中看到这种小说里才会出现的 CP。 健康的恋爱固然好磕，但变态的爱情更加刺激，这也太……马露露话还没有说完，对上江月似笑非笑的目光立刻转了画风，这也太过分了吧！马露露一脸指责，在这么危险的地方，姐夫怎么能和你玩这种情趣？就是指责的方向似乎有点不太对。江月再一次觉得这姑娘是另外一种意义上的心大。月姐，我帮你解开吧。马露露把手上的爱丽丝画像放在地上，小跑到床边。江月挑眉，你能打开？嘿嘿，我正好有道具。马露露从衣服里面套出一把金色的小锤子，她解释，这是我进入诡异降临的时候绑定的初始道具，它叫什么都能磕，什么都能磕 B 级道具，作用可以破开任何你想要破开的东西。备注：磕什么都能磕，磕得稀巴烂。虽然不知道锤子的具体作用，但是听马露露介绍名字以及看大概的作用，江月也能推测，这个道具应该是和他的鬼剑鬼爱光环一类的道具。根据诡异降临的论坛所说，所有玩家都会拥有初始道具。一般来说，初始道具都是诡异降临这个系统根据玩家的特质抽取的道具。这个什么都能磕，倒是很符合马露露的特性。见江月盯着自己的小锤子，马露露也有点不好意思，这个其实很好用的。他拿着小锤子岩石，锤子只是轻轻磕到江月脚腕上的金链子，链条居然就直接断成了2截，顺便还发出一声磕到了的欢呼声。我以为我看了这么多直播，什么奇葩道具都看过了，没想到还有高手，居然莫名觉得很符合人设就是了。好，这种磕到了是吧？怎么就不算磕到了呢？金色的链条散在江月的脚边，马露露邀功似的看着他，江月笑着和他道谢，谢谢你，露露，多亏你了。在远处放着的爱丽丝也发出庆幸的声音，太好了，月月，你快点离开这里，别被那个坏家伙抓到了。江月晃了晃脚踝，没有什么痛觉，他这才从床上跳下来，裙摆在空气中划出好看的弧度。他扭头问看呆了的马露露，露露，你刚才过来遇上诡异了吗？没错，而且又是朱明。马露露回过神来，赶紧说起正事，我都不知道他怎么就盯上我了。他和元乐商量好要分别寻找线索之后，两人就在2楼不同的房间找东西，谁知道突然血月出现，昨晚的朱明再次出现，追着他跑。对了，中间我还遇上了元乐，他还给了我几张报纸，结果后面朱明追上来，我们2个就跑散了。说着他就把怀里藏着的报纸递给江月，我还没有来得及看。江月接过，和他一起查看了报纸上的内容。马露露若有所思，看样子这个血液或者是面具应该就是关键藏品了。但江月想的更多，周雨岭说别墅的主人是小偷，所以新闻里面1000年前的血液和面具是他的吗？说起正事，
马露露被磕 CP 冲击的脑子终于想到什么，她表情有些纠结。月月，那个真的是周先生把你锁起来的吗？其实磕 CP 只是他大脑的保护机制，在事情太复杂太难以处理的时候，他就会本能的先磕一下，等真正开始思考的时候，马露露就能发现很多不对劲的地方。比如在血月别墅里面玩情趣，他们夫妻两个是不是有点太不要命了？而且江月是独自被锁在这里的，周雨岭又去哪里了？江月用一种欣慰的眼神看向马露露，然后笑眯眯道：我难道没有跟你说过吗？马露露不明所以的看向他，江月这才接着道：我老公其实是诡异啊。他表情轻松，似乎在说什么不值一提的小事情。马露露的眼睛在瞬间瞪得前所未有的大，结结巴巴道：你，他是诡异啊。对啊，江月歪着头笑着安慰他，放心，他不是随便杀人的诡异，其实也挺可爱的，就是有时候有些偏执，占有欲有点强。不过没关系，江月可以溺爱。诡异、可爱这两个词语是怎么结合在一起的？马露露表情茫然，倒是爱丽丝在旁边声音不爽：月月，你被爱情蒙蔽了眼睛，那就是个坏家伙。他这话差点直接说江月是恋爱脑。爱丽丝想起对方身上散发出来的可怕气势，不由得瑟瑟发抖。江月，有没有可能他就是单纯喜欢帅哥而已？爱丽丝要是看过直播，就知道谁才是真正的恋爱脑了。可惜他应该是副本里面的剧情 NPC， 不能像咱们这样看直播。恋爱脑是对月月的最大误解，她分明就是个不折不扣的渣女。胡说什么？我月月老婆对我一心一意，她才不是渣女。前面的别做梦了，没有镜子也有尿，你看看你配吗？月月，冤枉啊！不过江月还是笑眯眯回答：爱丽丝姐姐，我知道的，谢谢你找人来救我，那你可要小心点，现在别墅很危险，快点离开这里吧。爱丽丝说着有点丧气，都怪我太弱了，但是能怎么办呢？她只是一幅画。姐姐，你愿意和离开这里吗？江月问她。爱丽丝拒绝了他的邀请，不用，我其实挺喜欢这里的，我们这些藏品，这是最好的归宿。好了，你们该走了，如果那个家伙回来，那他们估计都走不了了。江月当然也知道这一点，他和爱丽丝道别之后，带着马露露走出房间。等剩他们两个的时候，马露露才问道：月月，你老公真的是诡异吗？真的，江月摊手，副本给我分配的。马露露想起江月脚腕上的金链子，突然觉得很合理，而且如果是诡异的话，好像更好磕了。马露露偷偷看了江月一眼，又在心里补了一句：还是 B 美学。怎么了？江月察觉到他注视的目光，马露露心里的想法当然不敢让他知道，急中生智的问道：我们现在去哪里啊？去找关键藏品。如果周雨岭现在去找别墅的主人去了，那他趁机解决藏品，就能直接退出副本。关键藏品在什么地方？马露露不明白。江月表情笃定：地下室。早在上午他检查1楼的时候，就发现别墅很可能有地下室。既然是对别墅主人来说最重要的藏品，那藏在地下室的概率会很大。马露露虽然不知道地下室在什么地方，但是她相信江月。2楼的走廊里也笼罩着血色的月光，她缩了缩脖子，好可怕。下一瞬，咚咚咚的脚步声从身后传来，马露露往后望过去，发现朱明、张元以及陆卓凯全都在身后，漆黑的瞳孔贪婪又恶意地盯着他们。救命！他的瞳孔放大，心脏跳得厉害，下一刻就被江月拉住手腕，飞快地往楼下跑去。血月降临，死去的人类以另外一种姿态重新复活。快点！江月表情认真，在血月别墅死亡的不仅只有他们，这么多年恐怕也死去了不少人，闹出的动静太大，恐怕会把其他诡异也全部引来。幸好江月把所有路线都记得格外清楚，他带着马露露快速下到1楼客厅。他早就发现地下室的入口就在壁炉后面，每次和周雨岭坐在靠近壁炉旁的沙发时，他都在仔细观察那里。只是在路过客厅时，血月透过客厅的窗户照进来，洒在侯武的尸体上。他原本毫无动静的尸体仿佛获得了什么力量一般，发出咔嗒咔嗒的响动。在江月和马露露路过时，阴森森的爬起来。他居然比陆卓凯他们变成的诡异还要更厉害些，还能说话。侯武的声音嘶哑难听，语气更是满满恶意。你们以为你杀死我，可惜了，你们也要和我一样，被永远留在这里。的表情扭曲，尤其是对上江月。还记得生前被他侮辱作品的事情？没有那个男人，你以为你……砰！侯武的话被巨大的声音打断，他的头被踢到了10米开外，脑袋咕噜噜在地上转着。江月抬着脚，一脸冷漠地看向他，语气嫌弃：废话真多，生前都打不过他的东西，为什么觉得死了就能打过他？真没用。江月撇嘴。侯武更生气了，可惜他的身子还没有来得及无能狂怒，又被江月一脚踢散架，哗啦啦全部碎在地上。马露露默默在旁边，竟然觉得侯武有点可怜，活着的时候被江月气死，死了还要被侮辱，
所以说惹他干嘛呢？马露露啧啧了2声，赶紧跟着江月跑到壁炉后面的地下室。长长的通道一直往下，黑漆漆的，看不清下面到底有些什么。江月掏出来手电筒，往地下室的通道照下去，整个空间只剩下他们2人的脚步声和呼吸声。向下的阶梯似乎很长很长，大概走了1分钟，才终于又遇到一扇门，门上挂着一把巨大的锁，因为有些年头，锁头已经生锈。马露露拿着手电筒在周围晃来晃去找钥匙，她玩过解密游戏，知道钥匙一般就藏在附近，但是还没等她找到东西，江月抬脚，又是砰的一声，木门直接倒下。江月勾起嘴角，笑眯眯地看向他，你看，这不就开了，很轻松的。马露露恍恍惚惚跟着江月走进地下室，反应慢半拍的伸出大拇指，满脸崇拜，学到了，原来还可以这么操作，都怪解密游戏误导他，以为什么锁都必须找钥匙才能进。江月摆摆手，小意思。手电筒的光在黑暗中显得格外微弱，只能隐约照出地下室的大概构造。这里相比楼上宽大的客厅，是个极其狭小的房间，大概也就10平米的范围。在最中央的石台上，就摆放着报纸上出现过的黄金面具，面具上面雕刻着繁复精美的装饰，属于眼睛的位置空洞洞的，明明只是没有温度的面具，却仿佛令人有种被什么东西盯上的可怕感觉。马露露搓了搓手臂，有些害怕，又带着几分期待，这就是关键藏品了吗？被藏在这么隐蔽的地下室里，应该就是对别墅主人来说最重要的藏品了吧？江月先试探的和面具打了声招呼，你好。没想到下一刻面具却主动飞起来，围着江月转了2圈，像是在确定些什么。最后他试探的想要蹭蹭江月的指尖，有点像小狗，还有点熟悉。他想他大概知道这个黄金面具是谁的。江月没躲，反而笑眯眯问他，你是在找你的主人吗？我想他应该就在楼上。面具晃了晃，只是亲切的继续蹭他的手指。马露露眼睁睁看着江月和黄金面具的互动，有些犹豫和期待。月月，我们要毁了他吗？下一刻黄金面具飞起来，没有表情的脸上出现了类似于愤怒的情绪。马露露被吓得再次倒在地上，膝盖隐隐作痛。这个副本他跪在地上的频率太高了，呜呜呜。江月见状赶紧阻止黄金面具，我们没有要毁坏你，我们只是想离开这栋别墅，你有办法吗？黄金面具浮在半空中，愤怒地转了个圈圈，才不情不愿地在墙面上碰了一下，嘎吱一声，在地下室的右侧出现一条长长的黑色甬道。黄金面具指了指黑色通道，示意那里就是出口。这里可以离开别墅吗？江月问。黄金面具点点头，看起来格外乖巧。江月试探地想要往通道走去，可是还没有等他迈出步子，黄金面具就上蹿下跳地挡在他面前。不让我走？江月歪着头笑眯眯问他，似乎能读懂面具的意思，要我带你去找你的主人。面具欢快地晃着，江月没有拒绝，而是看向地上的马露露。露露，你去试试。马露露哆哆嗦嗦从地上爬起来，拖着一瘸一拐地脚踏入黑色甬道，瞬间他就瞪大了眼睛。月月姐，系统提示我达成任务，可以退出副本了，你快点进来。看样子面具没有骗他们，这条通道就是离开血月别墅的路，而且显然里面没有其他危险，所以副本才会直接判定离开血月别墅的任务完成。任务出乎意料的容易，黄金面具不像其他藏品会主动伤人，如果早点发现地下室，说不定昨晚就可以直接完成离开别墅的任务。不过江月转念一想，这只是个 C 级难度的副本，瞬间又能理解了。在别墅上面制造的一系列让玩家们勾心斗角的设定，其实都是为了掩盖这个简单的出口。只要玩家们稍微细心一点，就能发现生路就在他们的脚下。楼梯的位置传来富有节奏感的脚步声，在黑暗空旷的地下室格外明显。马露露听见了，语气有些急切，月月姐，你怎么还不来？我们快走。黄金面具直接变大，拦住江月的去路。他伸手摸了摸面具，像是在安抚他，语气无奈，你和你的主人一样残忍。说着江月又弯起眉眼冲马露露笑了笑，看样子我暂时还不能走。在黑暗中，只有手电筒的光线让马露露能隐约看见江月带着笑意的脸。他大概听懂面具的主人应该是周雨里，所以月月是为了他留下来的吗？这是什么人类和诡异之间的绝美爱情？他磕的 CP 是真的，这叫什么？这叫双向奔赴啊！马露露捂着脸，眼泪汪汪的看着江月，月姐，你和姐夫一定要幸福。说着他的身影消失在黑色通道中，而通道也缓缓关闭，变成墙面的模样。江月愣了一下，他总觉得马露露大概是脑补了什么不得了的东西。这就是 CP 粉的执着吗？我服了，他还在磕。马露露，我就是姐姐的爱情保镖。江月没有时间去考虑马露露的心路历程，身后的脚步声越来越近，他扭过头，通往楼上的楼梯口处已经站满了诡异，除去认识的陆卓凯几个，
还有一些诡异脸上的腐烂程度更加严重，腥臭的皮肤下似乎还有什么东西在不断蠕动。他们贪婪地看向江月，没有意识，只有对血肉的本能渴望。江月的血肉格外符合他们的欲望，像是猎狗一般向他涌来。但下一刻，黄金面具飞起来，身上散发出红黑交缠的雾气，所有诡异在瞬间齐刷刷跪在地上瑟瑟发抖，仿佛见到了什么可怕的东西。而黄金面具已经飞回到江月的肩膀上，似乎邀宠似的在江月的脸上蹭了蹭，更像他的主人了。江月奖励似的拍拍他，真厉害，走吧，带你去找你的主人。江月重新踏上上楼的阶梯，叹了口气，希望他没发现我离开了吧，不然估计又要发疯。2楼，周雨岭盯着散落一地的金色链条，表情阴沉，带着偏执的笑意。月月一点都不乖。江月带着黄金面具一路往上，还没有到2楼深处的房间，先闻到了刺鼻的血腥味，血液一路沿着楼梯蔓延遍整个2楼的走廊。江月顺着楼梯往上看去，才发现倒在血泊中的巨大尸体。那尸体不像是江月见过的其他所有诡异，它大得快要将整个楼道占据。明明是一个人的尸体，可他膨胀的皮肤里混合着各种乱七八糟的内脏和四肢，仿佛是从他的肉里长出来的尸山。在尸山还长着10几颗人头，人头的腐烂程度不同，最新的一颗江月认出来居然是元乐，也不知道他在短短时间了经历了什么，才会被变成这副模样。在人头最中央，江月认出来正是照片里面的别墅主人，他表情狰狞，此刻已经彻底闭上了眼睛。源源不断的血液正在从尸山下蔓延，连直播间的诡异们都有些难以忍受。这什么玩意儿，简直是我们诡异之耻。直播间镜头轻爹，别给我整这特写了，我拼鬼饭都吃不下了。我想看的是血淋淋的鲜血的人肉，不是这种乱七八糟的怪物。我坚决不承认这是诡异，很恶心对吧？在尸山的阴影下，纪灵缓缓走出来，他脸上带着讽刺的笑容。江月一本正经点头，是有点，就算是他见到这种画面也有点觉得恶心。纪灵的表情更悲凉了，可是他提前和侯武来过血月别墅，并无意间得到了属于别墅主人的手表，从而引起了纪灵的记忆。我想回来看看这里属于我噩梦的地方，还从陆卓凯口中知道他从哪里拿到的手表。纪灵说着，语气顿了顿，看向尸山的眼神变成了仇恨和愤怒。我要杀了他，这已经不再是他的父亲，而是夺取了许多人性命的可怕怪物。只有杀了他，才能彻底终结这一切的罪恶。江月对于女孩子向来更有耐心，更何况纪灵还是个漂亮的女孩子。他默默听完她的讲述，歪头好奇地问道：所以你杀死了他？听到这个问话，纪灵表情古怪地看向江月，然后缓缓摇头，不是。他来之前到处找据说能除鬼杀怪的大师，购买了许多道具，但是等到见到真正的鬼怪时，他还是被吓了一跳。还没有等他行动的时候，就有人出现，解决掉了怪物。是你老公？纪灵回忆起男人冰冷向他看过来的眸子，那类似于野兽一般的红色瞳孔令人心惊。当时他都以为自己要和怪物一起死了，却没想到对方只是对着尸体做了什么，就转身离开了，脚步甚至还有些急切。纪灵想到这里，忍不住缩了缩脖子，面色恐惧。你小心一点，我觉得你老公有点古怪，不仅是因为他那如同野兽一样的猩红瞳孔，更因为纪灵看见他从怪物尸体上取出来一滴血，那滴血直接融合进了周雨岭的皮肤。我觉得他很可能不是人。纪灵还没有说完，瞳孔突然放大，看向江月的身后。江月似有所感，还没有转过头，他的眼睛就被从后面捂住，冰冷的吐息在他耳边拂过，是周雨岭低沉暗哑的声音：月月，不是说了要乖乖等我吗？老公。江月像之前那样声音甜甜的撒娇，扭头直接扑进他怀里，两只手抓住他，捂住自己眼睛的大掌拉开。他好像完全没有感受到周雨岭身上散发的危险气息，漂亮的眼睛亮晶晶水润润的望向他。你看我帮你找到了什么？说着他示意了肩膀上的黄金面具，面具格外兴奋的想要去蹭周雨岭，但被他冷冰冰的瞥了一眼，瞬间缩成鹌鹑似的继续停留在江月肩膀上。呜，这么久不见，主人还是一样的恐怖。他要新主人，香香软软，还会和他贴贴的新主人。哼！周雨岭察觉到黄金面具故意在江月侧脸上蹭了一下，骨节分明的大掌伸出去握住面具，面具肉眼可见高兴起来。嘿嘿嘿，主人还是爱他的，看见他找新主人，知道着急了吧？果然没有人能抗拒伟大面具的魅力。黄金面具嘚瑟地晃了晃身子，正想要傲娇地转一圈，周雨岭就毫不留情地捏住他，唰一声扔到黑暗中去，然后弯腰单手把江月抱起来，另一只手反复摩挲他被面具蹭过的侧脸。那不是你的面具吗？江月迟疑地眨巴了2下眼睛。周雨岭半眯着眼睛，危险地看向江月。所以你就是为了他才故意逃离我的？江月无语，这
这也是可以吃醋的吗？周于岭却好像看懂了他的表情，似笑非笑的继续道：老婆，我们回去慢慢算账。身后的黄金面具躺在地面上，还有些没有反应过来，血色铺满了整个房间。在正中央的大床上，身穿红裙的少女安静的躺着，满眼的红色使得她裸露在外的皮肤白皙的近乎透明，像是在血色中生长出来的诱人女妖。周于岭就坐在床沿边定定的看着她，眸色中是危险的幽光，他那双猩红的眸子像是某种在黑暗中觊觎猎物的野兽，一旦找准机会就会咬住他的脖子，将他拆骨剥皮，然后一口一口吞之入腹。江月晃了晃自己的脚踝，顿时叮当作响。他弯了弯眼睛，又见面了，老朋友。这次不仅一个脚踝，江月双脚的脚踝上都被捆上了金色链条。周于岭似乎没想到他第一句话会说这个，困惑又古怪的看向他，老婆，你不害怕我吗？啊！江月歪头，缓缓眨巴了两下眼睛。外面那个怪物，他只是得到了我的一滴血液，就变成了那副样子。周于岭幽深的说着，仔细观察他脸上的表情。我是你们害怕的诡异，我只想时时刻刻把你绑起来，让你永远不要逃离我的身边，这样你也不害怕吗？他说这话的时候眼睛半眯着，因为背着光，血色月光打在他的侧边，给他平添一份诡谲阴鸷的气质，像是来自地狱觊觎着猎物的阴尸鬼怪。江月看了他一会儿，突然双手碰上他的脸，笑眯眯的弯起眼睛，老公，你这个样子也太迷人了吧。他的表情看起来格外认真，让周于岭愣了一下。江月立马撇嘴，有些不太高兴，不行，眼神不对，要像刚才那样再变态一点。周于岭下意识听从他的指挥，换了眼神。江月却还是不满意，眼睛再迷一点，想象我是你的猎物，对，就是这样。他凑上去激动的在周于岭脸上亲了一口，老公，你这样实在是太帅了，我也好喜欢你，好喜欢好喜欢。周于岭下意识就跟着表白，他眼神中露出痴迷，追上去黏黏糊糊的要亲他。江月表现得格外配合，主动搂住他的脖颈，姿态宛如陷阱。周于岭沉醉的吸吮他的味道，在他甜甜腻腻一声接一声的老公中失去了思考的能力，只余下本能，甚至来不及想，明明他在恐吓江月，怎么事情突然就往不可描述的方向发展起来了。月月真是给狗男人哄得一愣一愣的，狗男人没想到吧，哈哈，月月老婆比你还变态，姓周的真是好命啊，呜呜，我也想要月月这么对我。怎么又打上马赛克了？这是亲得多激烈。直播间轻点，让我看看吧，求求了。直播间哭天喊地，结果下一秒镜头直接对准了窗户外的血月。好好，现在连马赛克也不让看了是吧？请分析一下直播间的血月表达了什么情感？我分析个屁！呜呜，谁把我人血汤换成了柠檬水？我要酸死了！千言万语最后汇成一句，狗男人你命真好啊。直播间的牙都物理意义上咬碎了一地。江月觉得一切都有点失控，开始他还能故意黏黏糊糊的叫老公，后面只会哼哼唧唧。周于岭反倒是半眯着眼睛表达不满，非要让他继续叫他老公才满意。到后面他的只觉得全世界都是晃动的，只有周于岭那双猩红的眸子时时刻刻盯着他，耳边的链条声音叮叮当当响了一整夜。等直播间镜头再次回到江月身上的时候，他的睫毛被完全打湿，眼睑下被周于岭反复舔舐的通红。他紧紧闭着眼睛，周于岭两只手紧紧缠着他，眸子眨也不眨的盯着，时不时凑上去在他皮肤上不知足的亲上一口。好喜欢好喜欢好喜欢。江月在睡梦中只觉得自己被什么东西缠上，他下意识抬手拍过去，一巴掌直接打在周于岭的脸上，但周于岭表情没变，反而痴迷的顺着他的手继续蹭了蹭，然后微微侧过头去舔舐他的掌心，眸中满是痴迷。妈的，给他打爽了。下一刻直播间镜头又转开了，狗东西，我和你不共戴天，嘿嘿嘿嘿 CP 粉狂喜。请问周某人到底多少次？开门，让我看看我老婆。嘿嘿，真是辛苦我们月月了，嘿嘿。再次醒来的时候，江月觉得脖梗处痒痒的，他微微垂下眼睛，发现周于岭还在蹭来蹭去。狗男人即使没有了裴离的记忆，做出来的事情还是一模一样，这怎么不算是一种传承呢？江月嫌弃的踢了一脚，发现腿软哒哒的像面条，根本没有什么力气，只是轻轻抬起来就直接落到了周于岭的腰侧，被他顺手抓住，侧过头亲了两口。江月还真给他爽到了，他赶紧缩了缩脚，周于岭这才抬起头，有些不满地盯着他，重新恢复黑色的瞳孔像小狗似的亮晶晶，带着控诉的意味。这时候的周于岭好像又恢复了之前的模样，没有了昨晚的变态。江月瘪瘪嘴，委屈巴巴的撒娇，老公，我饿了。周于岭再怎么不舍得，本能也告诉他不能让江月饿肚子，他喜欢吃东西，不喜欢饿肚子，这似乎是刻在周于岭灵魂里的本能。他下床，去不远处的桌子上端出早早准备好的早餐，一口一口喂。江月吃完，他就喜欢江月这样只能依赖着他的模样。
建造一间属于他们2个的房子，然后把他锁在里面，拥有他的一切。周雨岭盯着他张张合合的红唇，没忍住亲上去，他的手又不自觉乱来，江月赶紧推开，老公，我累，昨晚不是已经……周雨岭一本正经看着他，昨晚那个不是我。血月时他被压制的本性会苏醒，那相当于另一个他，虽然他拥有夜晚的记忆，但那是拥有他全部恶劣天性，邪恶、阴暗、疯狂的他。他给江月解释2者之间的区别，所以那不是我。周雨岭再次强调，我只是拿回我那一份而已。总之一句话，现在这份是他应得的。江月再次沉沦前，在心里大骂了一句狗男人，然后就被周雨岭拉住手腕，陷入黑色的枕头之中。又闹到了快中午，江月捂着腰，表示自己真的饿了。周雨岭表情艳足，乖乖下床，只是离开前还警告地看向他，月月，这次不准再逃跑了。江月嫌烦的几声，懒懒在床上翻了个身。周雨岭凑上去亲了2口才离开房间。没多久，黄金面具就从门口蹭进来，他愤怒的在江月面前飞来飞去，和他哭诉周雨岭的恶行。江月附和他，什么？他居然不让你来找我，还把你扔到外面去，他真是太过分了，他不配当你的主人，讨厌他。黄金面具闻言，扭扭捏捏的蹭蹭他的脸，又在空中转乱一圈。江月笑眯眯的看着他，你说，其实他也没有我说的那样的坏，如果他向你道歉，就原谅他。黄金面具故作金贵的点点头，但是等走廊外的脚步声响起的时候，黄金面具嗖一下就从窗户偷偷摸摸又溜走了。周雨岭同时推门进来，他的目光不经意在窗户外扫了一眼，江月注意到他的眼神，笑道，说起来，除了那滴血之外，你要拿回来的应该还有你的黄金面具吧？那对你来说也很重要吗？还行吧。周雨岭顿了顿，有时候还是挺有用的。话音落下的瞬间，窗户外传来东西碰撞的声音。江月偷笑了一下，扭头看周雨岭，眼中也闪过笑意。好，他在副本里不仅要红诡异，还得红诡异的道具，以后能不能给他申请一个红鬼大师的称号？他甜甜的凑上去，谢谢老公给我准备午餐，好爱你。周雨林耳根偷偷爬上红玉。江月觉得自己叫周雨林狗男人真的没有叫错。一到晚上血月出现的时候，他的眼睛重新变成猩红，然后又是白天同样的借口，他不承认白天那个是他，为了公平，所以只能从他身上讨回来。这是什么操作？就互相我错我自己，然后折磨他是吗？江月忍无可忍，踹了他好几脚，周雨岭才不情不愿的放过他，只是依旧要抱着人黏糊糊的亲来亲去。江月再不愿意，他就幽深危险的看着他。月月不是说喜欢我吗？难道都是骗我的？等发现江月每次都喜欢盯着他的腹肌摸来摸去，更是掌握了诱惑他的方法。在江月大呼腰受不了的时候，就故意拉起衣服。呜，真的不能怪他意志不坚定，是男色太诱人。好在周雨岭还记得江月到底是人类，并没有时时刻刻做那种事情。不过江月还是觉得腰隐隐作痛，真当时应了他刚进这个副本那句话，他快要被周雨岭给死了。幸好在副本的第7个早晨，系统终于给了他提示，没有让他成为第一个在诡异降临的副本中被诡异死的玩家。任务：找到你们中间的怪物成功，逃离血月别墅成功，副本血月别墅完成。正在退出副本，这次他正在周雨岭的怀里，他似乎察觉到什么，漆黑的瞳孔紧紧盯着他，手臂把他抱得很紧，有种要被他勒到骨血的错觉。可惜江月的身体依旧在逐渐消失，他声音低幼，月月，还记得我说过的吗？我会找到你的。江月心中一惊，下一刻就彻底退出了副本。裴离，江月口中呢喃，在副本最后那一刻，他知道周雨岭恢复了属于裴离的记忆。江月隐约有种感觉，他会再次找到他，就像他说的那样。不过很快他就甩甩脑袋，把这件事抛之脑后，反正副本里面的事情到时候再说，这些都不重要。他大部分时间依旧是在现实，男人嘛，玩一玩就行。江月颇有渣女心态的想，他查看了一下这个副本的收获。副本结算中，玩家通关完成度100%，完成任务1，找到你们之中的怪物，奖励积分200，完成任务2，逃离血月别墅，因检测在副本中时间超过7天，判定逃离成功，奖励积分200，完成隐藏任务，别墅中的度假生活，在别墅生存超过7日，奖励积分1000，副本完成度100%，评价 S 级，完美通关，额外奖励积分1000，直播镜头80%，奖励积分8000，开启直播间回放功能，玩家可自行查看直播间表现。这次副本由于是 C 级副本，完成任务奖励的积分比起第一个副本要少很多，积分的大头依旧是来自直播间。让他惊喜的是，他还开启直播间回放功能。江月和很多演完戏就不看自己戏的演员不同，他是一个特别喜欢看别人评价的人，因为他内心足够坚定，不会因为别人的评价怀疑自己。
对他来说，观众的评价也是他进步的方式之一。所以江月美滋滋的点了外卖，在家里查看副本的直播回放。让他没想到的是，直播间的诡异们居然最喜欢磕 CP 啊！你们诡异就是这样的。江月若有所思的摸了摸下巴。下一刻，门铃被按响，他的外卖到了。外卖小哥缩着脖子，有些恐惧的和他闲聊：“你们小区也太偏了吧，黑漆漆的，怪吓人的，很容易成为污染区啊！”在诡异游戏降临之后，现实世界也不同程度受到污染，尤其是越偏僻的地方越容易成为污染区，滋生怪事，所以人类渐渐习惯抱团住在一起。没事，我不怕。江月接过自己的外卖，外卖小哥嗖一下跑得飞快。他看了眼外面漆黑的夜色，黑夜中确实容易让人滋生些奇怪的想象，似乎有一个视线在灼热地盯着他，不过下一刻又消失不见，仿佛只是他在诡异副本里面待久了产生的错觉。江月缓慢地眨动了2下眼睛，确定门外的黑暗中空无一物，这才关上门。只是在门被合上的时候，一缕黑色的雾气从门缝钻入，缠上了他的手腕，亲密地摩擦他的皮肤。江月对此毫无察觉，提着外卖美滋滋回家，边吃东西边看直播回放。在别墅里面躺平了好几天，他终于再次被拉进了新副本中。副本名：纸人村，副本难度 B， 任务目标：找到纸记日的秘密，逃离纸人村。旅行途中突发意外，你误入了纸人村，被村中人热情邀请参加纸人村1年1度的纸记日。据说纸记日期间往生灵魂可借助纸人与阳间亲人重逢，可还没有等到纸记日就发生可怕的事情。注意，人与纸人或许没有差别。熟悉的黑色散开，江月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已经出现在一辆摇摇晃晃的大巴车上。大巴车大概是行驶在山路上，坑坑洼洼的，极其晃悠。有人似乎在不适应的干呕，车厢里散发着一股恶心的闷臭味。江月坐在最后排，拉开车窗，一阵凉风灌进来，胸口舒服多了。没有人能忍受长途汽车里的味道。现在是晚上，车窗外黑漆漆的，山路狭窄，只能隐约看见一些稀疏的树影，耳边是风声和几声单调的不知名鸟叫声，在漆黑寂静的夜中格外明显。在系统给的设定里，他们是一个旅行团，现在貌似是要去某个风景区的路上。整辆车上大概有30来个人。江月坐在最后排，可以清晰看见有些人昏昏欲睡，而有些人四处张望，明显就是这次副本的玩家。渐渐的，车厢里传来稀索的说话声。江月收回目光，不准备和玩家过多交流。他拖着下巴，百无聊赖地看向窗外。忽然目光一凛，在道路的前方似乎有红色的亮光出现，一口黑色棺材悠悠飘在半空中，从路中央穿过。江月意识到不对，脑海里突然闪过副本最开头的介绍：旅行途中突发意外。好家伙，原来是剧情杀！江月当机立断解开腰间的安全带，站起来。与此同时，大巴车开始晃晃悠悠，前面传来一声卧槽，车子猛地往左边偏过去。江月2只手搭在车窗两边，脚踩在车窗上，纵身往外一跳。直播间中，他长长的黑色发丝被风吹散在脑后，白皙的侧脸在月色下格外精致，衣角翻飞。在他落地的瞬间，身后的大巴车不受控制的往左侧翻倒在地，传来一片惊呼：月月老婆刚出场就帅翻我了！我直接一个嗨月月老婆，老婆反应好快，不愧是 B 级副本，一上来就是剧情杀。大部分玩家都会下意识以为最开始是互相介绍的安全时间吧，开局就让玩家带伤，这个副本不简单啊！江月拍了拍跳车带来的灰尘，才往车祸的地方看去。大巴车在山道上滚了2圈，幸好左侧不是悬崖，车子翻倒在原地，里面没有任何声音，好像在顷刻间所有的生命都在黑暗中消失了一般。这不对劲，按理说这个程度的车祸不可能让车里30几号人全部死亡，更何况明明刚才翻车的时候还有惊呼声。江月正在思索，就见一男一女从车头方向走过来，看见他的瞬间愣在原地，六目相对，对方显然也没有想到居然还有人站在这里，表情僵硬了一瞬。那一男一女看起来都是40几岁的中年模样，身上穿着奇怪的灰扑扑的长衫。在他们说话之前，江月率先露出焦急的表情，他主动上前一步，抓住中年女人的手，语气可怜巴巴：姐姐，你们是这附近的村民吗？我们的车翻了，怎么办？可不可以找人来救救大家？江月感受到女人的手格外冰凉，依旧面不改色。这次月月的好姐姐居然出现的这么早吗？哈哈哈，还是没有改掉见谁都叫姐姐的毛病。这遍布姐姐的世界。中年女人的表情似乎凝固了一瞬，下一秒，她看向江月的眼神明显柔和了许多。放心，我们刚才已经有人去找村里人来帮忙了，我们村子就在附近，你要去看看吗？江月试探地问她，你们村子叫什么名字？果然，中年女人说出了意料之中的回答：纸人村。那就要麻烦姐姐你了。江月亲近又感激地看向她。好了，送官仪式还没有结束，我们要快点过去。这时候，
旁边一直没有开口的中年男人低声道，他的眼睛在江月身上逡巡打量，不是那种淫邪的目光，但确实令人身体发寒。片刻，他似乎露出些许满意。姐姐，什么是送棺仪式？江月脑海中浮现起刚才车上时看到的飘在空中的那副黑色棺材，故作单纯地问道。纸人送棺是我们这里的习俗。中年妇女没有解释太多，看他好奇的模样，指了指前面，要一起去看看吗？江月惊喜地眨了眨眼睛，我不是村子里面的人，没有关系吗？没事。女人拍了拍他的手，男人则是在旁边意味深长地笑了笑，我们很欢迎有人能多了解我们的风俗呢。说着，他们带着江月往车头的方向走去，顺便自我介绍了一番。中年女人名为王翠芬，男人叫刘月山，都是纸人村的村民。等走到车头，他才看清被大巴车挡住的画面，一口黑色的棺材就立在道路中央。他在车上看到漂浮在空中的棺材，原来是在棺材下面有8个纸扎人将棺材抬起，红色的亮光则是挂在棺材两侧的红色灯笼，棺材配红灯笼。江月也是第一次见到这种古怪的搭配方式。王翠芬见江月盯着棺材看，以为他是害怕，似乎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道，刚才你们车上的司机应该就是看见纸人送棺才被吓到了，说起来这也是我们的问题，没想到这大晚上山路上还有车路过，快点，他们还在等着我们呢。刘月山又开始催促起来。王翠芬冲江月笑了笑，妹妹你站过来些。他把江月拉到一边，而刘月山则是走到了黑色棺材前，似乎是拉着一根绳子，身后的纸人和棺材便齐齐往前驶动起来。江月注意到纸人的脚步似乎都有些僵硬，脚步很轻，脚尖微微点地。走吧，王翠芬的声音轻轻响起。江月若无其事收回目光，跟在了状似漂浮的黑色棺材后。至于在大巴车上的其他人，他没有再去看。总归副本最开始不可能弄死所有玩家，江月本来以为亲眼见到纸人送棺的场景已经足够了，没想到等到跟随黑色棺材一路往上，他看到了山腰上一长串漂浮着的红色灯笼，以及满山漂浮的黑色棺材。别怕，纸人送棺送的都是纸折棺材。王翠芬在江月耳边小声解释，这只是给阴间亡魂准备在阳间的暂居之处，等3天后的纸祭日，这些纸棺也会随着灵魂一起回归阴间。好恐怖，我最害怕这种中式恐怖了。不是，我寻思大家都是诡异，这有什么好害怕的？有没有可能在变成诡异之前我也当过人？加一，我最怕这种副本了，所以就算报名，每次也都会错过中式恐怖的副本。上次去类似的副本打过工，还没有被玩家给打死，差点被副本里面的本土 NPC 给吓死了。哈哈哈，确定不是自己吓自己？真不是。你能想象那些本土 NPC 天天就在你身后念叨一些听不懂的诅咒吗？关键是还真的应验了。细思恐极。随着王翠芬的讲述，纸棺逐渐往山顶停靠。这时候江月才注意到，在队伍的最前方的那副棺材有所不同，比其他的黑色纸棺更大更精致，通体由黑金色的不知名材质打造，底下更是有整整16只纸人抬棺。姐姐，为什么那个不一样？江月好奇地问王翠芬，却见王翠芬表情是不同以往的严肃。为首的纸棺是属于神灵大人的，神灵是所有亡魂的引路人，是不可侵犯的存在。他说这话的时候神态肃穆，是发自内心的真正崇敬。江月心想，这不就是纸人村最大的神棍吗？而且根据经验，这种古怪的村子信奉的神灵大多数都不是什么正经神，最大可能就是乱七八糟的邪神。江月的目光放在远处被红色灯笼照得通明的黑色棺材上，若有所思地眯了眯眼睛。由于在队伍的最后面，他并没有看清楚那中央的具体仪式，只知道被拉着在山上又转了几圈，才最终回到了纸人村。王翠芬热情地邀请江月，月，要不然你今晚就去我家睡吧，你忘了我们的习俗吗？刘月山阻止了他，定定地看向江月，外人入村第一晚只能先睡在村中祠堂，等得到神灵认同才能留在村中。王翠芬欲言又止地看向刘月山，但到底还是没有说什么。但江月倒是表现得很随意，他笑眯眯道，没关系，那我就去祠堂吧。王翠芬叹了口气，只好把江月送到祠堂。纸人村的祠堂面积很大，是木质的房屋，推开院门后，中间是一大块空地，空地上密密麻麻停放着纸扎人，纸人的脸色是不正常的白，脸蛋两侧贴着纸质的红晕，看起来格外僵硬，黑漆漆的眼睛直勾勾盯着院门的方向。江月刚踏进门口，就有种被几十只眼睛注视的错觉。大殿正前方就停放着纸人送棺时最前方那口黑色棺材，你就在这里休息吧。王翠芬把他带到祠堂左边第一个房间，也是最靠近中间大殿方向的位置。房间里是张雕花大床，上面的床具一应俱全，红色的帷幔从床顶垂落下来，仿佛早就在等待有人入住。但江月什么也没有问，只是露出惊喜的表情。
这里看起来很不错，一点也不像祠堂。当然，这可是王翠芬想说什么，但又及时止住话头。她目光可惜地看向江月，最后还是不忍心地提醒道：晚上睡觉的时候，不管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睁开眼睛，尤其是有人叫你名字的时候。怎么回事？我怎么觉得他这个 NPC 怪怪的，好像在给月月说什么临终遗言。受不了了，这种阴森森的氛围也太恐怖了。报警，月月，老婆保护我。江月面色平静，好像没有听出王翠芬话中的深意，她只是乖巧的点头，脸上露出些许笑容。眉眼弯弯，我知道了，谢谢姐姐。等王翠芬合上门，房间中只余下一盏红烛燃烧，江月脸上的笑容才收起来。刚才王翠芬的每一句话，每个表情都在告诉她，她今晚死定了。虽然不明白为什么那个刘月山非要让她住在祠堂，但是江月能感觉住在这里绝对不是什么好事情。但江月向来心大，既然拒绝不了，她就干脆不拒绝。反正这里环境还不错，要是住在村民的家里，说不定还没有这待遇呢。而王翠芬在走出祠堂后，就皱起一张脸，拉着刘月山不住的叹气：你怎么回事？怎么非要让我妹子住进祠堂？这本来就是规矩。刘月山板着脸，但是住在那间房不就是给那位的献礼？你知道他从来不会接受任何献礼，所以这条规矩早就被废弃很多年了。王翠芬说到这里的时候，脸上哭唧唧的。她那么可爱，她会死的。对，她很可爱。刘月山脸上露出慈爱的表情。我也很喜欢她，所以说不定她会很喜欢。王翠芬却不像刘月山这么乐观，她目光关切地看向祠堂的方向，希望吧，送上她喜欢的献礼，值祭日一定会更加顺利。江月并不知道王翠芬和刘月山的打算，他正在打量整个房间，红烛只有极其微弱的光芒，让整个房间看起来隐隐绰绰不大清晰。房间里很多角落都黑漆漆的，打眼望去仿佛有人影，但仔细一看又什么都没有。空气里似乎漂浮着一股古怪的类似于香灰的味道，这样的环境总是容易让人不自觉滋生各种遐想。但江月只觉得困了，他在房间里仔仔细细转了一圈，没有发现任何古怪之处，这才打了个哈欠，脱掉身上的外套，躺到精致的雕花大床上。半梦半醒间，他仿佛听到了门口传来古怪的风声。江月猛地睁开眼睛，不知道睡了多久，红烛已经几乎要燃尽，门外的风声愈发明显。他从床上起来，缓缓走向门口。月月也太勇了吧，我现在已经开始发抖了。是我就躲在被子里，被子里有结界。别这样，我真的有点害怕了。现在正躲在被子里面看直播。房间里只剩下江月不轻不重的脚步声。他终于来到门前，门板被风吹得发出咚咚的撞击声。老式的木质大门并不能完全合拢，在被风吹动的时候，会露出大概1-2公分的门缝。当风再次吹来的时候，门缝外一双黑漆漆的眸子正对着他，带着浓浓的贪婪和恶意。晃动门板的根本不是什么风，而是门外的人，连风声都是他吹出来的，所以才会显得格外古怪。卧槽，吓死我了！报警，月月老婆，老婆保护我。所以我就说最讨厌中式恐怖的副本了。江月却连表情都没有变，在那双眼睛出现的瞬间就踢脚踢开门，同时伸手抓向那双眼睛。由于动作太快，就被孤魂野鬼占据了身体。有鬼气保护，不说刀枪不入，但肯定比一般的人类更结实，不然一把火就能烧了。他们未免也太没有威胁。可是明明有鬼气护体，刚才江月就那么轻松的一下一下把纸人给撕碎了。明明长得像仙女，结果是个可怕的女魔头。院子里一时之间全是悠悠的哭声，但又怕吵到江月，那声音极其微弱。直到又一股可怕的气息传来，纸人们瑟瑟发抖，彻底不敢发出声音，只用齐用恭敬的目光看向院子正中央的黑色棺材。大人怎么突然苏醒了？刚送走女魔头，又来真正的可怕存在，这份工作未免也太难了吧。 TT 江月不知道的是，在密密麻麻的纸人们的目光中，有一道格外的炽热和与众不同。从他出现在院子里开始，那道目光就附着在他的身上，看着他一边笑一边拆纸人的时候，更是格外痴迷。好可爱，好可爱，他怎么会这么可爱？身上散发着让他着迷的香气。黑色雾气从棺材的缝隙钻出来，又一路顺着门缝来到江月的床前。雾气逐渐凝聚成黑色的人影，人影的形状不算稳定，在快要燃尽的烛火中并不明显，像是一团随时会被吹散的烟雾，可却又透出危险的气息。在人影出现的瞬间，弹幕就炸开了锅。不会吧，不会吧，觊觎我老婆的狗男人又出现了。可恶，我还以为这个副本没有狗男人，这个新男人看起来也不简单啊。月月这是什么体质？100%吸引 boss 吗？上个副本的周玉玲也是 boss 来着。好好，我更感兴趣了。等等，你们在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听不懂建议去看挂在首页排名前世的2个直播回放。月月训狗大师来着，所以狗男人能不能离我老婆远一点？弹幕一时之间有种不能钻进直播间，
把试图靠近江月的男人拉开的无力感。直播间的画面中，他痴迷地盯着床上安静闭上眼睛的少女，身上蔓延出一缕一缕的雾气，那些雾气像是黑色的丝线，一根根的爬上江月裸露在外面的白皙肌肤，留恋地轻蹭着，然后不断包裹住她的所有皮肤。白与黑的极致对比让她显得格外诱人。在床边的黑影终于没有忍住，低头去亲吻她的皮肤。经过前2个副本，江月早就习惯了在睡觉的时候被某人黏黏糊糊的亲吻，甚至养成即使被亲也能安心睡觉的能力。所以在熟悉的黏腻感中，江月根本没有要醒来的意思，只有偶尔被亲得有点不舒服，才会本能的推拒2下。可惜黑影还没有和他养成默契，依旧乐此不疲地把头埋在江月的脖颈处，轻轻嗅闻他血肉里散发出来的香气，听他脉搏和血液流动的声音。江月梦里不舒服，伸手又推了2下，嘴里撒娇似的呢喃：“老公，别亲了，痒。”由雾气构成的人影动作停顿了一瞬，身上的雾气被他的话气得差点直接散开。铺天盖地的鬼气使得外面院子里的纸人们簌簌发抖，黑色雾气重新凝聚成人形，终于发出嘶哑低沉的声音，语调危险：“老公，你的老公是谁？没关系，不管是谁都要去死。是那个提前占有了他的男人该死，他这么可爱，怎么会有错呢？你是被献给我的，是我的。”江月这一觉再没有纸人的吵闹，睡得格外安稳。只是当他醒来，回想起昨夜里隐约出现的熟悉的黏腻感，突然就意识到什么。江月往四周看了看，红烛已经燃尽，床榻旁边也没有任何被其他人睡过的痕迹，难道只是他的错觉？江月不相信副本里面会出现错觉，他宁愿相信昨晚某人偷偷溜到他房间里面来，毕竟这种事情他从第1个副本就已经很熟练了，就算没有记忆，估计也是轻车熟路。其实对于裴离和周雨岭会不会继续出现在这个副本当中，江月也并不确定，他不知道对方是什么样的存在。上次能在副本中精准找到他，或许只有1次也说不定。可是今天早上醒来，熟悉的感觉再次出现时，江月就知道肯定是他又找来了，只是不知道为什么没出现在他面前。正在江月抱着被子在床上思索的时候，门口传来敲门声：“月月，你在吗？”王翠芬的声音从门外传来。江月穿上外套才去开门，脸上带着惯常的笑容：“姐姐，早上好。”王翠芬眼中露出奇异的兴奋的光芒：“你还？”她话还没说完，又及时止住，把手中提着的竹篮递给他：“饿了吧？快吃点早餐。”江月的眼睛一下子就亮了：“谢谢姐姐。”在他吃早饭的时候，王翠芬格外欣慰地看着他。在来祠堂的路上，王翠芬就格外忐忑。对于刘月山的设想，她本来就不太想要同意。虽然才认识江月，可让这么可爱的小姑娘去送死，她始终有些不忍心。他们供奉的神已经许久没有再接受人类贡品，之前所有被送上的人类都在一夜之间惨死，后来很长一段时间他们都不敢再献上贡品去，以免触怒他。可谁知道昨晚刘月山怎么想的，非要让江月来送死。当然王翠芬对这个甜甜叫自己姐姐的女孩子内心确实有些好感，却不至于为她破坏村里的规矩，所以在刘月山提出之后，她并没有阻止，最多心里觉得有点惋惜。王翠芬带着早餐来，只是抱着一丝微弱的希望，没想到江月竟然真的活着。想到这里，她试探地问道：“月月，你昨晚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江月知道王翠芬他们让自己昨晚留在祠堂，应该是隐瞒了什么。没有，就是听到一点风声。江月无辜地摇头。这村子名为纸人村，他当然不会承认自己当着所有纸人的面徒手拆了一个纸人，顺带还恐吓了一下其他的纸人，毕竟她只是一个柔弱的小女孩。至于某人的事情，江月就更不会说出来了，她自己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呢。其他声音没有吗？也没有遇到什么其他的怪事？王翠芬有些不太相信的追问。江月无辜的摇摇头：“没有呀，我昨晚睡得可好了。”说到这里，他还笑眯眯的感激道：“还要谢谢姐姐，你们给我准备这么好的房间呢。”王翠芬看他脸上的表情不似作伪，不由得开始怀疑起先前的猜测，难不成大人并不是接受了月月，只是正好在沉眠，没有发现她的存在？但如果不是大人的保护，江月这样看起来单纯天真的漂亮女孩子，怎么躲过夜间那些东西呢？因为她睡觉比较死。王翠芬百思不得其解，江月却在心中满意的勾起笑容：“不好意思啦，演戏她是专业的，当然发现不了她表情上的破绽。”江月继续轻松的吃早饭，任由王翠芬在心中思索着各种可能性。等早饭吃完，江月才弯着眼睛打断他：“姐姐，我算是通过了我们村的考验，今天可以去村子里面逛逛了吗？”王翠芬回过神来，立即点头：“当然可以。”她把碗筷重新收回到篮子里。出于对昨晚把江月留在祠堂的愧疚，此时显得更加热情：“村子里面你都可以随便逛，不管怎么说，江月在祠堂里面过了一夜，是受到大人认可的人，已经可以成为整个纸人村的座上宾。你还可以留在这里，
参加3天之后的纸祭日。王翠芬热情地邀请着，任务里就有查清楚纸祭日的真相这一条。江月当然不会拒绝。王翠芬和江月一起出门，又和他说起其他事情。对了，昨晚你们车上的其他人也基本上都醒过来了，有10几个受伤的，不过伤得不重，他们也要留下来参加这次的纸祭日呢。不知道里面有没有你的朋友或者家人？我是自己出来旅游的，和他们都不熟悉。江月其实根本没有想起过车上的其他人来，不是他太无情，主要是车里全是刚进副本的陌生人，他又不是那种有同情心的人，别人的死活和他关系不大。江月和王翠芬边说话边往外走，走到院子里，王翠芬才发现院子中央散落的纸人碎片。刚才进来的时候，他只顾着担心江月的安危，根本没有注意到。王翠芬表情奇怪，这纸人怎么坏了？不知道啊，看起来像是故意撕坏的。江月皱着眉头，一副什么也不清楚的模样。可惜我昨晚睡太死了，什么都没听见，不知道谁这么坏，反正和他没关系。再次强调，她只是个无辜又柔弱的可怜小女孩。大概是江月表演的实在是太好，王翠芬完全没有怀疑到她的身上，反倒是格外愤慨地看向地面，小声念道：肯定是有人又溜进祠堂，真该死。说完又低声咒骂了几句，弯腰慢慢捡起地上的碎纸人。她的声音很小，江月没有听清楚，不过知道她的情绪不是对着自己，也就心安理得的在旁边乖巧站着，等王翠芬把纸人碎块全部捡起来抱在怀里，才扭头看向江月。她表情有些为难，语气抱歉：不好意思啊妹子，我现在得去做点其他事情，你自己去村里面逛吧。江月不仅没有意见，还格外关切地看向她：姐姐，你需要我帮忙吗？话说的好听，但她连手都没有伸一下。不用不用。王翠芬抱着纸人碎片往后稍微躲了躲。江月注意到她的动作，不动神色地收回目光。只是在她走出祠堂的时候，王翠芬提醒：每年纸祭日前3天开始，我们村子周围都会升起白雾，这时候山里会变得很危险，你千万不要随便出去。最后一句话她说的格外郑重，眼神悠悠的，没有什么表情，看起来有几分骇人，语气缓慢的重复：千万不要出去。那她还必须去看看了，没别的，因为她比较叛逆，其实是因为这个副本的任务之一就是逃离纸人村，她当然要先去看看是怎么回事，但心里想的是一回事。面上江月露出乖乖巧巧的笑容：那太可怕了，我肯定不会出去的，谢谢姐姐。完全没有透露出一丝丝心里的叛逆想法。人设表演的太好的结果就是，等江月走出祠堂大门的时候，王翠芬还悠悠看着她离开的方向，她表情欣慰的想，她还从来没有见过这样可爱听话的女孩子。每年的纸祭日，纸人村都会有外人意外到来，那些人总喜欢破坏他们村里的规矩，或者是伤害村里的村民和纸人们。那些人要么恐惧，要么总有多余的好奇心。只有江月乖巧又可爱，让她睡祠堂就什么也不问，住在这里，还会甜甜的叫她姐姐，也不会害怕她，或是用那些莫名其妙的眼神看着她，向她打听那些乱七八糟的问题。这么漂亮乖巧的姑娘，幸好没有被大人给杀死，如果能让她一直留在村里，或许也不错。王翠芬越想越喜欢江月，她把手上的纸人碎片都暂时放到一边，拿起4支长香点燃，恭敬的站，手和脚分别飘在空中。大人，请原谅您的信徒不明白您的意思。王翠芬都快急得哭出来了，她感觉自己的4肢似乎也在撕裂，快要维持不了本来的模样。难道大人就这么讨厌江月，甚至恨不得他现在就去死，所以才会对他的意见如此愤怒？渐渐的，棺木前聚集起一个黑色人影，他的语调带着古怪的韵律，声音低沉，语速缓慢，冷淡的吐出2个字：蠢货。他是献给我的，我要他。话音落下，人影消失不见，院子里面的风终于停下，黑暗也迅速散去。王翠芬心有余悸地瘫倒在地，等回过神来才意识到，大人居然说他想要月月。在最初的震惊之后，他心中升起诡异的自豪感。果然，他妹子就是招人喜欢。他要去告诉村子里所有人。离开祠堂后的江月并不知道在院子里面发生的一切，好像每个副本都差不多，即使是白天，因为不可能出现晴朗的天气，纸人村也不例外，天阴沉沉的，村子里都是老旧的泥土房，看起来有些阴森。江月像是散步一样在村中闲逛。纸人村里并不只有纸人，随处可以见到由纸制成的东西，每棵树上都挂着白色的灯笼。他路过的房子门口基本上都插着纸画，有些家门口左右两边还摆着2个童男童女的小纸人，遵循红男绿女的规则。小纸人身上穿着花花绿绿的纸扎衣服，惨白的脸上带着2团突兀的红晕，倒是也有笑容，只不过那笑容越看越觉得违和，看久了会让人产生类似于恐怖谷效应的感觉。江月觉得这不应该叫纸人村，应该叫丧葬一条龙村更为合适。一个正常的村子会在所有地方摆满和丧葬相关的东西吗？空气中都弥漫着香灰味道。江月觉得自己要是在这里多待上几天，估计都会被腌入味。看村子倒是挺正常的，
前面的真的觉得这种环境很正常吗？月月真的是一点也不怕啊，跟逛街差不多，哈哈哈。有没有可能，应该这些村民怕他？毕竟老婆第一晚就做出当场恐吓纸人的事情，月月在纸人村真的不会成为村霸一类的存在吗？路过的纸人看到都会瑟瑟发抖那种。江月不知道自己在弹幕们的眼中已经快在纸人村混成村霸了，他觉得自己明明表现得格外乖巧听话，从祠堂出来遇上好几户人家，每家人的门都紧紧关闭着，从纸糊的窗户看进去，房间里似乎也一片漆黑，仿佛已经许久没有人居住似的。但明明家家户户门口插着的白色纸花都还是刚做出来的样子。江月在村子里面逛得越久，心里那种古怪的感觉就越发明显。如果不是路边那些随处可见的纸花和纸人，这里好像是一个被废弃了许多年的荒废村子，没有任何人居住，就连王翠芬跟他说的车上救下来的乘客，江月也一个都没有遇上。等走到村尾，江月终于在一处破旧的房子门口看见了活人。他是个头发花白，看起来已经80-90岁的老人，穿着补了补丁的蓝布衣裳，皮肤看起来皱巴巴的，长满了老人斑。此时他坐在屋檐下，佝偻着腰扎纸人。江月也不觉得不好意思，大方走进他的院子里，自来熟和他打招呼：“爷爷你好，你在扎纸人吗？”老人抬起头看了他一眼，江月这才发现他的眼睛暗淡没有任何光芒，竟然是一个瞎眼老人。爷爷，我昨天刚来村子里面的，你可以叫我月月。江月没有收到回答，也没觉得不好意思，继续自顾自地和他搭话。瞎眼老人张了张嘴，最终还是没有说话，低着头又继续手上的动作。江月还是第一次被人这样无视，不管是穿书前还是穿书后，他都能凭借讨人喜欢的长相以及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的能力，轻而易举赢得大部分人的好感，尤其是年龄大一点的老人更是抵抗不了他。更何况他还有鬼见鬼爱光环，连把人类当成食物的诡异都能被他哄得团团转。不过江月从来不觉得这些是理所应当的，所以他倒没有觉得不开心，反而还自己去屋檐下拉了根小板凳坐在瞎眼老人旁边，语气真诚地夸道：“您真厉害，看不见还能扎纸人。”这话也不是乱说的，老人手上扎纸人的动作一点也不慢，如果不是看见了他那双空洞洞的眼睛，江月都不会相信他居然什么也看不见。做过太多了，瞎眼老人终于开口，他的声音沙哑，仿佛已经许久没有张口说过话。所以是熟能生巧吗？江月感叹。是啊，瞎眼老人的语气感慨，只需要摸着手上就自然知道该怎么做了。做太多了，他意味不明地感慨着，手下的纸人渐渐有了形状。江月也是第一次看这种手艺，他有些跃跃欲试。爷爷，我可以试试吗？他本来就喜欢学习各种各样的东西，曾经因为拍戏学习过许多技能，其中就有扎灯笼这一项。看瞎眼老人扎纸人，他也来了兴趣。瞎眼老人没说话，只是给他指了指堆在屋檐下的一堆材料。江月知道他这是同意的意思，还真就一本正经学着老人的模样开始扎纸人。弹幕看江月莫名其妙就开始扎纸人，有些震惊。等等，怎么突然就来到了手工频道？月月应该是第一个在副本里面学习扎纸人的玩家吧？真不怕纸人突然活过来吗？我之前看过这个副本，但是瞎眼老人他明明不会说话，最多也就是跟玩家比划一下，所以其实他不是哑巴吗？这就叫做医学奇迹。有没有可能人家本来就不是哑巴，只是不想和其他玩家说话？哈哈哈。月月老婆讨人喜欢实锤了，面对其他玩家阿巴阿巴，面对月月先这样再这样，这就是传说中的双标吗？老人虽然说明没有说话，但是江月能感觉到他明显放慢了动作，在故意让他学习。扎纸人是一项极其需要耐心的工作，江月在这里做了1个多小时，也只做出来大概的骨架。可是瞎眼老人却停下了动作，时间到了，他也不说是什么时间，就这么拿着他扎好的纸人以及江月做的半成品站起来，扭头往屋子里走去。站起来之后，他的身子佝偻得越发明显，仿佛在风中摇曳的残烛，有种即将熄灭的悲凉感。江月下意识跟着他站起来，一路走进瞎眼老人的屋子里。他的屋子比外面更黑，只有一点从窗户照进来的微弱光亮，大概是因为他眼睛看不见，也不需要光芒。屋子里连蜡烛都没有点，他如履平地的往里走，江月勉强跟上，仔细打量着屋子里的布局。他发现在老人的房子里密密麻麻堆放着许许多多制作完毕的纸人，和他在祠堂里面看见的纸人造型差不多，数量更多。唯一不同的地方在于，祠堂里面的纸扎人都有一双漆黑的眼睛，而瞎眼老人屋子里的纸人们本该点上眼睛的位置白茫茫的一片，是苍白的白纸，完全没有点上眼睛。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没有眼睛，江月在这些纸人堆面前并没有昨晚那种被许多人注视的感觉。老人带着江月一路往里走，里面又是一间房间。农村的房子就是这种，一间套着一间。江月以前拍戏的时候见过，并不觉得惊讶，只是越往里面走，纸人就堆放的越多。
可以想象瞎眼老人日复一日的扎着纸人，然后把他们全部堆放在屋子里面的情景，直到走到第3间屋子，老人才终于停下。他把自己扎好的纸人和江月的半成品摆在旁边，弯腰从脚边的木箱子里面翻找着，许久才翻找出一个巴掌大小的纸扎人，递给他。这个迷你版的纸扎人点上了眼睛，却是用红色的颜料画出来的红眼睛。这是送给我的吗？江月眨巴了2下眼睛。瞎眼老人直接把小纸扎人塞进他手中，确定他拿到之后，就开始用双手往外推着他的手臂。他的声音还是嘶哑的，走吧，走吧，你不该来的。他顿了顿，又重复道，你不该来的。江月见他坚持，只好转身往屋子外走去。可是在他离开前，他又折过头看了一眼老人，对方明明看不见，却直勾勾地望向他的方向，和他周身的纸人几乎融为一体。江月总觉得瞎眼老人身上还有其他的秘密，只是对方就这么看着他，直觉告诉他不能再继续问下去，而且就算继续问也得不到什么结果，所以他只是把瞎眼老人给他的纸扎人放进上衣口袋里，快速离开了他的屋子。在他走出去之后，屋门从里面被合上，窗户里看进去，屋内一片漆黑，和村子里面其他屋子没有差别。他没有停留，继续探索。瞎眼老人的屋子在整个纸人村的村尾位置，后面就是荒山。和王翠芬说的一样，外面被浓雾笼罩，仿佛整个世界都只剩下这个小小的村子。浓雾中似乎有什么在注视着他，冰冷可怕。他想起王翠芬当时提前浓雾的时候，眼中的恐惧不似作假，也就是说，雾里至少有连纸人村本村的人都害怕的存在。果然，任务不是那么简单的。江月决定重新往回走。他虽然主打一个叛逆，但叛逆和作死的区别，他至少还是可以区分清楚的。在弄清楚纸人村和纸祭日的情况之前，还是暂时不要作死的好。再重新往回走，瞎眼老人的屋门依旧紧闭，但其他原本关上的门，这时候都打开了。有村民坐在院门口洗衣做饭，好像和在现实中的村子没有什么区别。江月充分展示了什么叫做社交牛逼症，但凡是看到个村民，他都主动凑上去乐呵呵和人打着招呼。一条路走下来，身后居然还跟了2个小朋友，以及一条大黄狗。月月姐姐，你刚才表演的那个堂堂，还可以再来一次吗？名叫小乐的小男孩穿着一身喜庆的红衣服，脸蛋也红红的，眼巴巴看着他，一脸期待。刚才江月就是靠着突然变出一颗糖的小魔术，才把2个没出过纸人村，更没见过世面的小朋友哄得一愣一愣的，瞬间化身成他的小跟屁虫。这可不行，我的神力是有限的，为了给你们变糖果，这2天的神力都已经用光了。江月煞有介事地说道。小乐可惜的哦了一声，倒是他旁边扎着2条小辫子的小女孩小一没好气地看了他一眼。她穿着绿色的外套，看起来和小乐是差不多的款式，皮肤很白，脸蛋上有小朋友特有的红晕，眼睛黑黑亮亮的，很是可爱。小一毫不留情地戳穿小乐，我看你明明就是馋了吧，月月姐姐的神力是有大作用的，哪能天天给你变糖吃。小一提起糖的时候，其实自己也咽了咽口水，但依旧格外认真地看向江月姐姐，你可别听她的话，她就是个馋鬼。江月闻言摸了摸她的脑袋，谢谢小一。月月姐姐，我不找你变糖糖了，对不起。小乐也赶紧蹦到前面乖巧的道歉。江月于是雨露均沾的在他脑袋上也摸了一把，等收回手，才毫不心虚的摸了摸自己的衣服口袋。不是他神力没了变不了，是他身上总共就2颗糖，变完就没了。怎么月月老婆连变魔术都会啊？刚才为何2个小孩一样露出没见过世面的表情？就是说谁不想要月月变出来的糖呢？看样子月月老婆不仅是哄 boss， 哄小朋友也有一手。开始幻视婚后月月照顾我们的孩子。前面的疑似拼鬼犯中毒死前的最后幻想，就我注意到月月摸了一下兜吗？其实是没糖了吧，哈哈哈哈哈。哄好2个小朋友，江月在他们的带领下来到了村子中心的大榕树下。这棵榕树不知道存在了多少年，大概有5人合抱的粗细，上面挂满了白色的灯笼和白色的纸扎花。这里就是纸祭日的地点了。小一活泼的给江月介绍道，每年纸祭日都是在这里举行的，到时候有超级多的纸人叔叔阿姨们在这里。小乐也在旁边补充，对呀对呀，那时候是1年里最热闹的时候。江月注意到他们2个称呼里面的纸人叔叔阿姨却没有露出其他表情，只是一脸认真的应和他们。是吗？那我一定要亲自看看了。小孩子其实真的很好哄，他们需要的是平等的对待和谈话。小乐和小一见状更是热情的邀请他，月月姐姐一定要来看看，不过我是外地人，可以参加村子里面的纸祭日吗？江月试探的问出口。当然可以，我们很欢迎外地人参加纸祭日的。小一说着回忆了一下，我记得每年纸祭日的时候都有像姐姐这样的外地人前来参加，不过参加纸祭日之后，他们第2天就不见了，应该是离开了。姐姐可以多在村子里面玩几天吗？这段话的信息量依旧很大。
或许在小孩子的视角里，那些人是离开了，但江月总觉得大部分人估计是死了，或者是玩家通关副本直接退出了。至少能肯定一点，只忌日这天是需要外地人的，所以他们的车子当时侧翻，真的只是意外而已吗？江月很怀疑这一点。小姨还在眼巴巴盯着他，江月笑眯眯点头，如果可以，我当然会留下来多玩几天。江月说这话的时候完全没有欺骗小朋友的自觉，不过他之前都是这么骗 boss， 现在用来骗副本里面的小朋友，有种微妙的不习惯，都怪某个狗男人，也不知道在这个副本里面是什么身份，只敢在大半夜偷偷溜到他房间里面来，又不敢出现在他面前。狗男人！江月在心中偷偷骂了一句，仰头盯着榕树上的纸扎白灯笼和纸扎花，突然发现白灯笼的底部似乎都写着小小的字，因为挂得太高看不清晰，他试图眯着眼睛看清楚一点，被小姨扯了扯衣服下摆，月月姐姐你在看什么呢？江月低头，突然发现在榕树的阴影下，小姨的脸白得有些过分，那双眼睛黑得仿佛投不出一丝光亮。但是等江月眨了一下眼睛，又发现刚才那一瞬仿佛只是他的错觉，小姨还是那副可爱的模样，好奇地盯着他。这个小孩子有问题吧？什么问题？不就是很乖很可爱很懂事的小孩吗？除了副本中哪里能碰上这么乖的小孩子？赞同前面，上次我出门碰到个熊小鬼，把他爸爸的脑袋当皮球拍着玩，拍我身上，把我手的砸掉了，他爸爸还夸他力气大呢，笑死我了。所以每个熊小鬼都有一个熊诡异父母。弹幕说着说着突然就变成了吐槽大会，但在直播镜头里面，小姨还在等待江月说话。江月这次没骗小孩，只是抬头又瞥了眼树上的灯笼，回答道，我只是看见灯笼上面好像写了什么。那个呀，小姨眨了眨眼睛，那个是我们村子里过世了的亲人的名字。小乐也赶紧搭话，证明自己的存在感。我知道，我爷爷说过，每一盏灯笼就代表一个亲人，只忌日当天点燃灯笼，灯笼就是他们灵魂的引路灯，那些去世的亲人们也能因此暂时来到人世间和阳间的亲人团聚，这就是只忌日的意义。他的讲述听起来就像是人们对于节日的美好祝愿和希望，就跟现实世界中的7月半之类的时间类似。但是在诡异游戏的副本里面，江月宁愿相信只忌日当天真的会有那些鬼怪出现，毕竟这本来就不是一个科学的世界。江月心中若有所思，脸上带着恍然大悟的神情，原来是这样，你们两个懂得真多。两个小朋友立刻就露出害羞又有点小小得意的表情。大黄狗在这个时候突然对着后面叫了几声，几人扭过头看过去，才发现居然是一行总共有6个人，其中有一个穿着本地服装的老人，其他则是和江月差不多的打扮，不出意外是和他一趟车的乘客。我说了，我这次旅行是去和我家里人会合的，你让我在这个破村子待3天，怎么可能？一个看起来30几岁的男人暴躁地吼道。那个本地衣服的老人赶紧劝阻道，只忌日这几天山上都是浓雾，就算是本地人也没有办法辨别方向，外面很危险。有什么危险的？我们昨天在车上又不是没看见，不就是个破山吗？那个男人还在喋喋不休地抱怨，说着居然还用怀疑的目光看向老人。都说穷山恶水出刁民，我看就是你们这个村子里想让我们住在这里，然后赚我们的钱吧。他这话一出，其余几个人也反应过来，就是啊，先说像你们这种地方，一晚上收100块都算多的，和专门的民宿根本比不了，怪不得破地方连信号都没有，估计是不想让我们找外面求救。这我们真不收钱。老人表情有些无奈，都是为了你们的安全着想。可是那些人明显不相信他说的话，你一言我一语的吵了起来，老人根本插不上话，只好叹了口气，那你们自己慢慢商量吧，外面真的很危险。完蛋，我厌蠢症要犯了。所以为什么每次副本都喜欢设计这种不太聪明的 NPC？ 有没有可能这是恐怖片的经典配置？没人作死，怎么能有人去测试规则呢？啊，这可真是地狱笑话了。江月在旁边一直在注意老人的表情，虽然他表现的是一个格外质朴老实的老人形象，但在演技方面，江月毕竟是专业的，有好几个瞬间，对方的眼神里都透露出几分恶意和贪婪，又很快被刻意压制下去。唯一真实的情绪就是反对他们离开时的可惜神色，因为离得有点距离，他没太看清楚。所以说这几个闹着要走的人不相信老人，其实也不是没有道理。可惜了，老人确实不可信，村子外面的危险也是真实存在的。这几个人至少为首闹得最凶那个男人肯定不是玩家，而是普通的副本 NPC， 不然也就不会不知道村子外面也不能随便出去。村长爷爷，你们在说什么啊？小乐和小一看了会热闹，就开开心心凑上去问，他们也是刚来村子的外地人吗？江月跟在后面才知道，老人原来就是纸人村的村长。村长摸了摸小孩子的脑袋，这时候眼睛里倒是真的慈爱。对啊，小乐小一，你们两个怎么来这里了？我们跟月月姐姐一起来玩的。
小乐和小一异口同声地回答道。村长仿佛这时候才注意到跟在后面的江月。好孩子，在村子里面好好玩。江月甚至能感受到村长对他的态度，比对小乐和小一两个小朋友都要更好些。有点不对劲。经过2个副本，江月也大概弄明白他身上鬼见鬼爱光环的作用。说是鬼见鬼爱，其实到的程度还是有些太夸张，顶多就是让鬼异们对他的初始好感高一些，不至于见到他就想把他当成食物吃掉。但要说好感度特别高，主要还是靠江月后续自己慢慢刷出来的。所以对于村长莫名其妙的高好感度，江月第一反应就是觉得不对劲。他无辜又天真的眨了眨眼睛。您认识我吗？翠芬和月山都和我提过你。村长笑得满脸慈爱。你是个好孩子。他接着又连说了几个好，明显是那2人和村长说了些什么。江月心中了然，面上则是一副被夸得不太好意思的样子。另一边的5个人似乎已经商量好了，我们现在就要离开这里。对了，老头，你确定不收我们昨晚的住宿费吧？不收的，不收的。村长连忙说道。那就好。5个人背着自己的背包，果断往村口走去。听他们的话，似乎还在商量等回去之后找司机要赔钱的事情。村长看向他们离开的方向，悠悠叹了口气。江月这次清楚看到他眼中的可惜神色，像是看见猎物溜走那种幽深的遗憾。他是在可惜什么呢？又有不听劝的外地人跑去送死，出于对生命失去的可惜，还是因为失去了几个合适的猎物而可惜？江月在心中暗自思索。下一刻，村长就转过头来，看向他的神色重新变回那副慈爱的模样。江小姐，你千万不要和他们学习，外面很危险。他身上的衣服花花绿绿的，看起来有种朴素的土感，却不太符合这个年龄。江月发现他见到过的纸人村村民们基本上都是这种风格，明明皮肤皱皱巴巴的，但皮肤却很白，头上戴着顶小圆帽子，眼神浑浊。我知道的。江月笑得格外讨人喜欢，眉眼弯弯，脸蛋银白润泽，是那种很容易引起人好感的模样。村长那张跟橘子皮似的满是褶皱的脸愈发欣慰，他甚至想伸手拍拍江月，又很快顿住，收回手。那就好，那就好。难怪。他一脸笑意，上下打量着江月，这个眼神和之前刘月山打量他时的眼神差不多，不带淫邪，却莫名其妙有种满意感。江月猜测，或许这和他会住在祠堂的原因有关，甚至和昨晚偷偷出现过的狗男人有关。可惜但凡涉及到这个，他们1个2个都是这样欲言又止，讨厌谜语人。江月在心里吐槽。村长搓了搓手，又看向他脚边的小乐和小一，为难道他们2个会不会打扰到你？如果想要逛我们村子的话，我可以让其他人。不用。江月连忙打断他。村长，我觉得小乐和小一挺好的。那也行。村长说完，重新看向2个小朋友。那就由你们2个带着姐姐在我们村子里看看，不准打扰她，知道没？知道了。2个小朋友被安排了任务，立马表情严肃又可爱的点头。村长满意的笑笑，对江月补充，中午我会让翠芬继续去祠堂给你送饭的。江月没有异议。村长见状又打了声招呼，深深看了他一眼，才背着手转身往回走。他的年龄看起来比瞎眼老人年轻不少，所以背也是挺直的，就是挺得太直，看起来背影有些僵硬，走路的姿势也有些不太自然。小一扯了一下江月的衣角，拉回他的思绪。月姐姐，我们继续去玩吧。江月收回目光，把那些还未成型的猜测抛到脑后，点点头，十分乐意。好呀，他不讨厌熊孩子，正巧小乐和小一都比较乖，有时候从孩子口中反而能得到更多有用的信息，有些不方便对成年人 NPC 说出口的试探，问小孩子的时候会更加轻松。江月这时候就故意不经意地问道，刚才村长去祠堂吃饭好像有些麻烦，我可以去你们家吃吗？小乐和小一对视了一眼，表情都有些为难。姐姐，我们家的饭不好吃的，一点味道都没有。小乐撇撇嘴，小声抱怨，还没有姐姐变出来的糖香香甜甜的。闻言，江月心中的猜测似乎更加笃定了几分。不过他当然没有坚持去他们家确定2人话中的真伪，他是真不想吃没有味道的食物。相比之下，今天早上王翠芬带来的早饭虽说味道普通，但至少还有点味道。那等我神力恢复之后再给你们变。江月摸了摸2人的头，跟着他们继续在村子里闲逛起来。这个时候他终于在纸人村里看到了其他玩家，想要辨认玩家也很简单，只要拉着村民在问东问西的，神色警惕小心的基本上都是玩家。B 级副本难度已经不算低，这个副本里面的玩家数量也不少。江月在路上遇到了好几个，都没有主动搭话。相比玩家有鬼见鬼爱光环在，他更愿意和副本里面的 NPC 交流。副本第一天，大部分玩家的神态还算轻松，外地人好像都对我们的村子很好奇。小一一副小大人模样的评价道，每年只忌日来的外地人都会在村子里面问来问去，比小乐的问题还要多。江月闻言扑哧一下被逗乐，
说起来，从 NPC 视角看玩家的行为，真的很奇怪啊。所以月月一直以来都融入得很好。其实看玩家在副本里面到处翻来翻去找线索， NPC 也会觉得莫名其妙吧。相比之下，江月的行为确实不算突兀，他就算是找线索也是不动声色的，大部分时候都像是真的刚到纸人村，对到处充满好奇的普通游客一样。小乐、小一两个小朋友更是一口一个姐姐叫的欢。就在这个时候，村子边缘的位置突然爆发出一阵争吵，江月听到声音就带着小乐和小一赶过去，没想到周围居然已经围了一圈村民。果然即使是 NPC 也免不了看热闹的爱好，除了村民之外，其实还有不少乘客。因为闹过一阵子了，估计昨天晚上大巴车上大部分乘客都在这里看热闹了。江月凑近看过去，才发现吵闹的主人公居然还是熟人，是今天早上闹着要离开纸人村的那5个乘客中的其中之一，还是闹得最凶的那个男人。他此时浑身狼狈，头发凌乱，衣服上到处是被树枝和灌木刮出来的痕迹，似乎是摔了一跤，衣服上脏兮兮的，全是泥土印。最严重的是他的腿上有不知名生物的爪印，还在淌着血。男人名叫赵安，他在对着到处破口大骂：你们这里到底是什么鬼地方？怪物，山上有怪物，肯定是你们想害死我们对不对？你们必须给我个说法。他显然已经有些情绪崩溃，攻击性十分强，周围2米之内都没有人靠近。村长背着手，语气无奈：我都说了，只忌日这几天不能随便离开，会出事的。赵安又歇斯底里吼了许久，反反复复都是怪物之类的话，血越流越多，看起来脸色也越发苍白。村长似乎终于不忍心，叫了几个村民上前去把赵安给按住，说是要送去先治疗。然后他才严肃地看着围观的人，对村民，更是对乘客：只忌日期间外面的物理很危险，为了自己的安全起见，最好不要离开村子。原本还跃跃欲试想要离开村子的乘客见到赵安的状况，瞬间打消了想法，就连本着大胆去试试的玩家都变得犹豫。因为人群很多，村长又在专注赵安的事情，倒是没有注意到站在最后面的江月。但江月能清晰看见村长嘴上转瞬即逝的笑容。看完热闹，人群逐渐散去，眼见快到中午吃饭的时候，连小乐和小一都被也来看热闹的爷爷给顺便带回了家。走的时候还依依不舍地和他说了再见，约定好下次一起玩的时间。留在原地的只剩下互相抱团的玩家们，以及正在兴致冲冲准备回祠堂吃午饭的江月。或许是看江月长得又漂亮，还是一个人单独站在一起，有人盯上了他。徐鹏飞是个有点经验的玩家，通关过7次副本，并且因为有组队道具，他这次副本是和2个队友一起进入的副本。他看见江月的瞬间就是眼睛一亮，用手肘对了一下队友的胳膊：快看那个美女。他的2个队友一男一女2个人，男生叫钱六，女生叫李喜儿。2人闻言都看向江月的方向，钱六眼睛也跟着亮起来，只是啧了一声。还是徐哥眼光好，不过那女的怎么今天早上没看见？说不定是醒得早，提前出门了。徐鹏飞没觉得怀疑，他们在昨晚的车祸里直接全体晕过去，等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就直接出现在了纸人村。没有注意到江月也很正常。看江月往四周看了一圈，似乎落寞的低着头。徐鹏飞怜香惜玉的心又升起来了，他赶紧迫不及待道：他看起来是一个人，我觉得怪可怜的。钱六是个只通关了3次副本的玩家，能跟着徐鹏飞进副本纯属是他会拍马屁。此时更是闻弦歌而知雅意，顺着他的话就道：那不如咱们把他邀请进我们的队伍。没错，徐鹏飞满意点头，赶紧朝似乎没有找到队友而准备落寞独自离去的江月走过去。李喜儿见状，酸溜溜的看着徐鹏飞迫不及待的背影，小声嘟囔：徐哥怎么回事？不是说好保护我吗？多个拖油瓶，多碍事啊。钱六对他的小心思心知肚明，啧啧了2声。男人嘛，好色一点很正常。徐哥能带上你进副本，不就说明他还是喜欢你的？李雪儿闻言美滋滋的瞥了他一眼，算你会说话。另一边的徐鹏飞见江月似乎已经往前走了2步，赶紧小跑上去：美女，你也是玩家吧？怎么今天早上没看见你？他似乎是想做出几分潇洒的姿态来，但因为不算太高的个子，以及颇为油腻的表情和语气，显得有几分猥琐。江月看着都觉得辣眼睛，更别说和他说话，连理都不想理他。偏偏徐鹏飞过于自信，只以为江月是不好意思继续热情介绍：我叫徐鹏飞，通关过6次副本，一个人很孤单吧？江月，我刚才看你四处张望找不到队友的落寞样子，很心疼。其实你不用觉得落寞，只要你愿意加入我们的队伍，我保证我会守护你的。哟，救命救命，我好久没有看到这么恶心的东西了，我怀疑吃这玩意一口能吃出2斤油。我以为上个副本的陆卓凯已经足够油腻，没想到还有高手。硬了，我是说我的拳头，这种手不能伸进屏幕的无力感又出现了。谁能跟我一起众筹进副本打他？快离我老婆远一点啊！
实际上是在思考中午的午餐会是什么，并且怀念前2个副本 BOSS 亲手做的午餐的江月一脸莫名。所以就是说，他什么时候落寞了？人在无语的时候是真的会想笑。江月还真的扑哧一下笑出声来。上辈子除了刚进入娱乐圈那会儿，他成名之后就几乎没有看到过这么令人无语的角色。可徐鹏飞不知道怎么回事，把江月的笑容理解成了开心。他得意的笑了笑，也不用太开心，毕竟以后我会让你每天都开心。说着，他竟然主动想要伸手去牵江月的手。江月察觉到他的意图，原本还带着假笑的脸在瞬间冷下来。在徐鹏飞还没有靠近的时候，抬脚踹到他的膝盖上，咔嚓！徐鹏飞猝不及防跪倒在地上，骨头发出脆响。他一时之间疼得竟然发不出声音来。因为考虑到周围还有不少玩家在，江月这次没有直接把人踹飞，不是怕他吸引其他人的注意，让别人对他产生不好的观感，主要是怕他砸到其他人。毕竟他是个文明人，不乱扔垃圾砸人。你说你通关了6个副本，江月笑眯眯看着他，一脚踩在他的肩膀上。6个副本还在 B 级副本打转，你在得意什么呢？废物！他说话的声音轻言细语，嗓音很甜，可说出口的话却让徐鹏飞愤怒地瞪着他。这个眼神不错。江月顿了顿，如实道：比刚才舒服多了。啊，是谁爽了？我不说，只恨直播间没有打赏通道，不然我要给月月老婆打钱，太爽了！呜呜，不仅能打，还能抓住痛点对人。月月当真文武双全，他们2个的动静确实不大，除了时刻观察他们情况的钱六和李显之外，竟然还真没有吸引到其他人的注意力。等钱六和李显跑过来的时候，江月已经头也不回的转身走了。他们2个只好扶起倒在地上的徐鹏飞。他缓过来一些，嘴里骂骂咧咧：这个死女人，等我弄到她，我一定要让她好看。李雪儿听着耳边逐渐不堪入耳的咒骂声，又看向江月离开的背影。所以就是说，他现在重新换个大腿抱还来不来得及？女的喜欢什么，他也不是不能学。江月不知道，已经有人盘算着抱他的大腿。他脑子里现在只惦记着午饭，很快把刚才的油腻男抛之脑后。主要是徐鹏飞这种人，恶心的实在是太明显，也太低端，实在是不足以让他愤怒，更不值得让他记住。冷手上揍一顿也差不多了。现在是中午，路上不像先前那样偶尔会路过一下村民，不过奇怪的是，路边的房子里面也没有炊烟。江月一边观察着这些细节，一边往祠堂赶去。他速度很快，满脑子想着吃的，倒是很快就回到了祠堂。祠堂的门关闭着，江月轻轻一推就推开了。他往里面望去，院子里没有人，依旧是早上那些纸人整整齐齐地排列在院子里。纸人的脸白天看起来更加明显，是那种人类不可能拥有的苍白。他们黑漆漆的眼睛空洞地看着门外的方向。纸人村的一切都是阴沉又灰扑扑的，唯独纸人们身上的衣服花花绿绿，看起来颜色鲜艳又明显。江月脑子中灵光一闪，瞬间联想到什么。他上午见到过的村长，还有那些村民们，衣服和纸人们几乎是同样的风格，没有炊烟的中午，古怪的行走姿势，还有过分苍白的脸色。小姨提到过的没有香味的食物，以及纸人叔叔阿姨，这所有的信息都指向同一个结果：纸人村里的村民们都是纸人。所以这里被称之为纸人村，并不只是因为村民们擅长制作纸人，更深的一层意思是村里的人都是纸人。所以纸祭日会和纸人们为什么拥有生命有关吗？那个瞎眼老人又是什么身份？给他的那个小纸人有什么作用？江月面露思索，下一刻一只手轻轻拍了一下他的后背，他下意识转身就要扯过对方的手把人甩出去，只是在碰到那只手的瞬间他顿住，手上的触感没什么温度，有种奇怪的粗糙感，有点熟悉，是他昨晚主动牵过的王翠芬。王姐姐。江月在转过头的时候已经变成惊喜的笑容，原本要把人甩出去才抓住的手顺势主动挽了过去。王翠芬身体却僵硬了一下，不像之前那样任由他靠近，反而还动了动身子，拉开2人的距离。江小姐，我给你送午饭来了。几乎是在察觉到他动作的瞬间，江月就意识到了不对劲，他不动神色打量着王翠芬的表情。王翠芬身体僵硬，表情明显有些紧张，眼神不由自主往院门里面的方向望去，似乎是在恐惧着什么。但是他对江月的态度也不像是厌恶，反而更像是尊敬和刻意的避嫌。尊敬的态度和村长很像，只是避嫌是因为院门里面那个令王翠芬恐惧的存在吗？这熟悉的感觉，熟悉的占有欲，让江月瞬间想起前2个副本里面的裴离和周雨岭。江月觉得自己可能真像了，所以他也没有问王翠芬为什么突然叫他江小姐，只是自然的接过盛放着午饭的竹篮，没有再主动触碰王翠芬。王翠芬果然松了一大口气，欲言又止的看向江月，犹豫了半天，只说出来一句：吃完之后把篮子放到门口就行，晚上我会再来送晚饭。呜，妹子对不起了，不是姐不想跟你说话，是大人太可怕了。他才和
江月碰到，身上差点被撕碎的感觉就传过来，他好不容易才活过来，实在不想就这么死了啊！呜呜！江月也知道王翠芬的心理活动有这么丰富，他提着午饭关上祠堂的院门，才轻松地走进祠堂，目光在院子中央的黑色棺木上停留了扫过，然后淡定地从棺木旁边走过去，回到昨天住的房间里解决午饭。下午他没有再离开祠堂，纸人村所有地方都被他逛完了，已经得到了纸人村里全是纸人这个信息。下午不出意料会有很多玩家探查消息，他不想再遇上之前那种蠢货。原来答应好要在下午来祠堂找他玩的小乐和小一也没有来，江月干脆就留在祠堂里找线索。这里是整个纸人村最重要的地方之一，或许会有什么线索。江月走进祠堂正堂，上面摆了许多牌位，最上方是一张空白的全黑牌位，和外面停着的黑色棺木似乎是一个材质。除去这个黑色牌位，下面其他牌位都是普通的木头牌位，上都写着名字。他数了一下，总共有32个，但它们并不是整齐摆放，有很多地方都是空位，似乎原本应该还有其他牌位摆放在这里。在地上的角落处还有一个牌位摆放着，上面的名字是刘莱德。除了这些，江月又在祠堂里翻找了一下，他倒是没有去碰那些牌位，只是在牌位前的供桌上看到了一本《纸人村村志》，上面讲述的是纸人村在很久以前其实名为刘家村，因为地理位置不好，是10里8村中最穷的一个。直到村中有人经人指点学了手扎纸人的手艺，每次扎出的纸扎人惟妙惟肖，村子里开始有纸人发家，承接周围的白事。除了纸人，还能提供纸扎、防纸扎花等等一系列的东西，村子越发繁荣，纸人的名气也越来越大。最后刘家村这个名字渐渐被遗忘，逐渐变成了现在的纸人村。很普通也很寻常的村志，江月在心中评价。继续往后翻去，才发现后面一片空白，但中间的纸张明显有被撕过的痕迹，那上面应该有纸人村变成纸人村的关键信息。江月并不觉得可惜，关键信息要是这么直接给玩家，他才会觉得奇怪，哪有这么好的事情。他放下村志，在正堂旁边发现一间书房，书房里关键信息没有，但是有许多书籍，上面有很多书籍似乎还有人注解，字迹笔锋锋利，以江月这个书法半吊子的眼光看颇具风骨，自成一派。反正也没事干，他干脆就在书房中看书。今天天气本就阴沉，即使是白天，书房中也是阴暗的。他用书桌上的打火石点亮旁边的燃到一半的烛火，坐在椅子上闲适的看书，隐约察觉身上有被注视的感觉。可是当他抬头看过去，角落里黑漆漆的，只有书架的阴影，并没有什么人。江月发现是错觉，重新把注意力放回到书上。他随手拿的书是一本游记，上面记录了许多地方的风土人情，旁边还有注解。显然书的主人也是个游历过许多地方的人，可惜江月翻了好几本书，书的主人似乎都没有留名字的癖好，只有一本的末页角落处留了一个玄字，也不知道是不是书主人的名字。江月无法确认，重新拿着游记开始看。他看得专心，时间这时候过得很快，没多久就饿了。江月吃饭的时间相当规律，但凡饿了就知道肯定是至少下午5、6点。推门看出去，外面已经变得漆黑。他提起一盏灯笼走出房间，在院门外果然看到了王翠芬专门给他留下的晚饭。江月一手提着白色灯笼，一手提着晚饭回到房间。院子里的纸人全都缩成一团，现在纸人们经过这2天的摧残，没人敢再看他的方向。等回到房间打开晚饭，江月悠悠叹了口气，王翠芬的厨艺实在不算太好，几顿饭的菜色都差不多。江月被前面2个副本的 BOSS 把口味给养刁了，再吃这种普通的东西总觉得有些不适应。不过再怎么样，江月更不愿意饿着，他叹了口气继续吃。而此时角落的阴影中，灼热的目光死死盯着他的方向，在看到他兴致不高时，有些苦恼地皱起眉头。他在不高兴吗？为什么？因为食物不好吃吗？看见其他人准备的东西被他吃下去，阴影又有些不太舒服，似乎他本能里就觉得他的所有东西都应该由他一手包办，不该是现在这样的，所有垃圾都不该留在他周围。江月就在格外强烈的目光注视下吃完了一顿晚饭，那道目光似乎毫无掩饰的意图，格外坦荡，丝毫不担心被他发现。这一点和前面2个副本一模一样。第一个副本还能被他哄着在外人面前不要太亲近，第2个副本的时候他就根本不带掩饰的。现在倒好，人没出现在他面前，眼神都快把他给盯穿了。狗东西，他倒要看他能坚持到什么时候。想到这里，江月缓慢地眨巴了一下眼睛，抬手伸了个懒腰，不经意露出一截纤细白皙的腰肢。他能明显感觉那道目光停留在腰上，炽热痴迷。江月在心里哼了一声，收回动作，腰又重新被遮住。他在对方略显遗憾的目光里缓慢脱掉外套，在准备脱下里面的短袖时，手上动作顿住，自顾自嘀咕了一句，那还是算了吧，又重新躺回到床上。
那道目光一会儿遗憾，一会儿炙热，不变的是始终放在他身上。江月心中好笑，逗狗男人可真有意思。接着他缓缓闭上眼睛，呼吸逐渐平缓。也是在这个时候，一道黑影如同昨天晚上那样出现在江月的床前，凝聚成人形模样。人影痴迷地盯着他，手不自觉伸向他露出过的那截腰肢上，那么白，那么细，皮肤在烛光下仿佛在发光，不知道摸上去会不会软软的。他昨晚怎么就没有想到去碰碰看呢？人影有些疑惑地想。可是就在他的大手触碰到江月腰侧的瞬间，他的手同时伸过去，抓住了那只即将作乱的大手。他睁开眼睛，眸子明亮如星辰，一脸得意地看向他，抓住你了。在对上江月亮晶晶的眼睛的时候，人影就想要逃跑，可是被他的眼神勾得停顿了片刻，在想要离开时就被江月的手紧紧抓住，动弹不得。他当然不是不能挣脱开，只是他柔软温暖的手主动包裹住他的时候，他根本舍不得放开。在他被江月勾住的时候，江月也在观察他的模样，依旧是精致立体的五官，和前两个副本的长相都不一样。他穿着古装，乌发长长披在身后，浑身透着古代贵公子的气质。他在心里松了口气，狗男人这个副本偷偷摸摸不敢出现，他还担心是他长得太丑不敢见人呢。如果真的丑，看在前两个副本的感情上，他还是可以。算了，他不可以，他只想和帅哥搞暧昧谈恋爱。幸好这个副本的狗男人依旧很帅，格外符合江月的审美。哦，他的审美就是长得高和帅，毕竟江月自己也是美女，要是真看上长得丑的，别说外人看不下去，他自己都觉得有点对不起自己。所以江月不觉得好色是他的毛病，这分明就是美德。似乎是察觉到江月打量的目光，他怔了怔，似乎又想要离开。江月察觉到他想要走的意图，哼了一声，要是你现在就走，我就不理你了。这话让人影停顿了瞬间，最终还是没有离开。他的声音阴哑，但语调比起昨晚好好上许多。不走，不要不理我，那你先告诉我你的名字。江月说完顿了顿，漂亮的眼睛露出满意的神色。他娇矜地抬了抬下巴，我先告诉你，我叫江月，怎么样，公平吧？月，他痴迷地叫着他的名字，好喜欢，仿佛他无尽的等待都是为了他而来。他的语调缓慢，声音低沉，叫他名字的时候带着几分缠绵的意味。江月听得耳朵发痒，赶紧道，先告诉我你的名字再叫我。人影似乎回想了一下，才缓缓道，风玄。风玄，江月重复了一遍，想起在书房里看到过的那个玄字，果然那些书的主人就是他。风玄只觉得许久没有动静的心间一颤，目光不自觉重新粘到江月身上。江月弯着眼睛，笑眯眯又甜甜地问他，你偷偷进我房间是因为喜欢我吗？风玄没想到他竟然这么直接，耳根微微发烫，轻声了一下，喜欢，很喜欢，几乎是第一眼就喜欢了。风玄期待地看着他，想等他的反应，没想到江月脸上的笑容收起来，只是不咸不淡的哦了一声，然后手松开他，面无表情看着他，该睡觉了，这是我的房间，你出去吧。风玄不敢置信地看着他，还没有反应过来。江月看他站在原地不动，坐在床上无辜地眨巴了两下眼睛，轻轻打了个哈欠，声音很甜，语气疑惑，风玄，我有点困了，你还不走吗？他就躺在床上，银白的脸在昏黄的烛光下好像镀了一层柔和的玉色，看起来似乎在发光。那双格外明亮的眼睛在专注地盯着一个人的时候，不自觉就让人听从他的话。下意识的，风玄站起来，抬脚往外走了2步，然后他的动作突然顿住，好像反应过来什么，风玄重新走回到床边坐下，抿着唇偏执地盯着他，不走。他好像许久没有说话的人，一字一顿地强调，月，我的。江月也换了姿势，从床上坐起来，两人成了平视的角度。他歪着脑袋故意道，我什么时候是你的了？他们把你献给了我。他说着说着，许久没有使用过的语言系统似乎逐渐在恢复，越说越顺，还抬手用手背轻轻触碰了一下江月柔软的侧脸，接着强调，送给了我，就是我的。他们。江月瞬间就联想到从昨晚开始就表现奇怪的刘月山和王翠芬，原来他们打的就是把他献给在祠堂居住的 boss 的主意。不过江月很快想到另外一件事情，他收起笑容，故意酸溜溜地问他，既然这样，他们应该送了很多和我一样的祭品给你吧？风玄点点头，发现江月愈发冰冷的眼神，他又赶紧摇头。江月被他不知所措的样子逗笑，很快又板起脸追问，到底有还是没有？以前有，可是我不喜欢那些人。风玄说到这里的时候皱了皱眉，当时他刚苏醒过来，他不知道自己是谁，明明有记忆，也有原来的经历，可是他却莫名觉得他和那些记忆似乎是隔了一层膜，好像不该属于他。偏偏这个时候，纸人村的村民不知道怎么回事，总会隔一段时间就弄来外地人送给他。那些人有男有女，无一例外
灵魂都是浑浊的，对风玄来说就是散发着臭味，叽叽喳喳说个不停，还喜欢乱翻东西。那时候的他迷茫，于是更加暴躁，发怒将所有纸人唤醒，于是人死的越来越多。纸人村的人们不想浪费鲜活的人类血肉，更不想浪费他们的灵魂，于是才逐渐不再送祭品过来。是，风玄毫不在意地说道，带着一股身为 BOSS 与生俱来的残忍，打扰到他的东西当然都该死。闻言，江月恍然大悟，难怪昨晚王翠芬对他说那些仿佛临终关怀的话，还用那个略带可惜的眼神看他。在今天早上看到他还活着之后，又露出惊喜的表情。在王翠芬心里，被献给风玄做祭品，大概是必死无疑的。风玄从未接受过任何祭品，所以村长才会用那种慈爱的目光看向他。原来是因为你。在江月思索的时候，风玄就眨也不眨地盯着他的表情，尤其是他的双唇，红润如同某种饱满鲜甜的果肉，仿佛轻轻按压上去就会溢出甜美的汁水。他的眼神逐渐变得幽深危险，江月太习惯这种目光了，想也不想就察觉到他的意图。如果是徐鹏飞那种，江月就会嫌弃的把人打一顿，但是如果是风玄，江月想，真不是他心智不坚定，明明是一副贵公子模样，偏偏眼神痴迷变态，给人心理上的感受完全不同。不过还好，江月记得正是纸人村里都是纸人队吗？是，都是一堆破纸片。风玄语气嫌弃，显然不太想听江月提起他们，借用歪门邪道妄想获得永生的东西，臭死了。说完之后，风玄目不转睛看他，眼巴巴的模样像是垂涎肉骨头的小狗。月月，不要说他们。风玄的话已经透露出太多信息量，江月确定了自己的猜想，纸人村里果然全是纸人，就连白天见到的小乐和小一，他们的衣服都符合纸人童男童女要求的红男绿女，所以他也不准备继续问，配合地点个头，好吧，不提了。不过我困了，你准备什么时候出去？说了大半天，话题又重新回到了要赶他出去这个原点。风玄正想要继续说什么，却对上了江月那双狡黠的眼睛，那里面明晃晃写着，我就是故意的。风玄立马明白反应过来，心中好气又好笑，但更多的是在心中疯狂叫嚣，好可爱好可爱好可爱，月月怎么会这么可爱？他不再等江月说话，伸手捂住他的眼睛，直接亲了上去。眼前一片漆黑，视野受限，江月的其他感官更加敏感，所以他能感觉到风玄冰冷但柔软的唇在毫无规律地碾压他的。过了一会儿，又不知足的像渴水的旅人那样反复吸吮舔舐，而他骨节分明的大掌顺着江月的衣服下摆，握住他纤细的腰肢，没有其他多余的动作，只是大拇指一个劲地摩擦着他腰侧的皮肤，痒的江月不自觉在他掌中微微发颤，脑袋控制不住往后仰，直到院子里突然传来咚的一声，江月才用力推开他。在风玄还不知足的眼神中，江月指了指门外，刚才好像有什么声音。风玄皱起眉头，眼神里露出几分嫌恶，没事，就是一群小虫子而已，我马上就赶走他们。江月闻言拉了拉他的衣袖，在他不解的目光中笑眯眯道，先别着急，我想先看看你认识他们。风玄突然反应过来，你是和他们一起来到这里的？他的神色愈发危险，半眯起眼睛强调，月月，你是我的。下一瞬就被江月毫不留情抓住他的长发，他用力扯了扯，在风玄不解的目光中哼了一声，瞎说什么呢？应该是你是我的，请小狗认清自己的地位好吗？到底知不知道谁才是老大？早在之前他听到风玄说他是什么献给他的祭品时，江月就不爽了，只不过当时他更在意副本的事情，所以懒得计较。我是你的。风玄愣了一下，下一瞬眼睛就亮起来，似乎爆发出巨大的欣喜。没错，我是你的。风玄又黏黏糊糊的想要凑上去，还格外兴奋的重复，月月，我是你的，所以我们要永远在一起。在风玄看来，江月主动说他是他的，就证明他是想要他，想要，想拥有，在风玄的理解中就是喜欢。月月喜欢他，这也太幸福了吧。风玄觉得此刻自己就是最幸福的诡异，能获得月月的喜欢，难道还不够幸福吗？江月看他凑上来的脸和明显荡漾的笑容，大概是同样身为变态，竟然诡异的明白了他的脑回路，失策竟然给他爽到了，大概是因为被喜悦冲昏了头脑。江月再次解释他跟外面的人并不熟，只是想看看他们想做什么的时候，风玄没有再说什么。不过你先不能出现。江月安抚他。风玄不情不愿的点头，不舍得蹭了蹭他的手腕，我会陪着你的。说完，在江月的神色中，他本来清晰的身形不断消散，最后变成一缕黑雾缠在他的手腕上，轻昵的蹭来蹭去。见状，江月从床上下来，重新套上外套，推开房门，正对上院子里四处查看的玩家，其中还有他的熟人，中午被他一脚踹到地上的徐鹏飞。徐鹏飞看见他，表情又是惊吓又是愤怒，
他周围的其他4人则是一脸惊讶地看向江月的方向，没想到居然有人直接从房间里出来，在好几双眼睛的注视下，江月摆摆手，笑眯眯歪头，你们好啊。众人齐齐沉默。不是，这是时候打招呼的时间和地点吗？倒是弹幕瞬间炸开了锅，月月老婆，终于见到你了。从下午江月开始看游记开始，直播间的镜头就从他身上离开，转到了到处找线索的其他玩家身上，其中还有2个玩家因为跑到纸人的家里，不小心触犯纸人们的禁忌，被直接吃掉，证明 B 级副本的难度并不简单。想死我了，我宁愿看月月坐着看书，什么事情也不做，都不想看这群蠢货勾心斗角玩心计，杀，都杀了。就我发现月月的嘴巴好像有点红，有点像每次被某人亲过之后的样子。前面的你是会磕的，说不定就是被昨晚上的狗男人给亲红的。CP 粉够了，怎么哪里都有你们？连不同矿都能磕到糖，还得是你们 CP 粉？你怎么会在这里？徐鹏飞率先反应过来，一脸质问的看向江月。江月无辜的眨巴着眼睛，我从昨晚就住在这里，应该是我问你们为什么会在这里吧。徐鹏飞在中午被江月踹了一脚，并且当着他前六和李雪儿的面跪在地上之后，他就对江月充满了愤怒，并且发誓一定要趁机在副本里面弄死他。如果江月愿意求饶并且出卖美色的话，他或许还能放他一马。至于江月一脚把他踹倒的事情，在徐鹏飞看来只不过是一次意外，他当时没反应过来江月的力气又稍微有点大，所以猝不及防之下才会被他踹倒。作为通关过6次副本的玩家，徐鹏飞就是有这样的自信，力气大在副本里有什么用，都打不过鬼怪，难不成还能徒手抓着鬼一揍吗？在之前的6个副本中积攒了不少道具的徐鹏飞不信，他等着什么时候再遇上江月，一定要让他好看。没想到一下午徐鹏飞没有遇上江月，倒是又遇到了另外的玩家。作为资深玩家，在其余2个玩家的马屁之下，徐鹏飞重新找回了自信，并带领他们在纸人村四处寻找线索，最后得到一条线索，纸人村祠堂是个关键地方。祠堂这种地方在一个主打中式民俗恐怖的副本里面，听起来就格外重要。于是他决定带着前六和李雪儿一起夜探纸人村祠堂。谁知道从墙上翻进祠堂的时候，因为他的腿在白天被江月踢过，不太灵活，一个不小心就砰的从围墙上摔下来，发出了不小的声音，连李雪儿和前六都不敢置信的看着他。徐鹏飞只好婉尊的表示天太黑了，他没看见，不小心才摔倒的。谁知道才接过这件事，他们在院子里开始小心寻找线索的时候，靠近祠堂正堂的房间门被推开，江月站在门口，在朦胧的月光下，他看起来更加好看，徐鹏飞眼睛都看直了。而江月的注意力根本不在他身上，因为在其他人看向江月的瞬间，他手腕缠绕的黑雾就化作透明的人形，从身后紧紧抱住他，低哑的声音仅他能听见，月月，我讨厌他们看你的眼神，那些恶心的觊觎的眼神，让他只看见就想要撕碎。风旋的语气带着浓浓的偏执，冰凉的气息就在江月耳边，腰间被大手掌牢牢掌控住，带来古怪的禁锢感。江月低头看去，身前却空无一物，显然风旋是用了什么方法隐形，所以他和其他人都看不见他的存在。江月安抚的抬手碰了碰在腰间那双透明却不安分的手，示意他冷静一点。他的动作很轻，加上是夜晚，徐鹏飞几人没有注意到，但直播间却有诡异发现了端倪。就我发现月月好像拍了拍腰上方的位置吗？其实我也发现了，而且你们仔细观察，月月腰上的衣服有被什么东西箍出来的褶皱。想想昨晚 BOSS 出现的形态，品，你们就细品，我好像知道了什么。啧，小情侣就是这么黏糊。不是，你们不觉得这种透明形态可以搞什么不得了的 play 吗？前面的给我停止想象，我不准。评论区的话题越聊越歪，越聊越黄，眼看就要往限制级的方向发展。但副本里面的江月并不知道观众们已经看穿了他身后环抱的风旋，在察觉他没有别的动作时，江月就心安理得无视掉他的存在，抬眼看向徐鹏飞几人的方向。在徐鹏飞问出他为什么在这里的时候，江月抬眼反问，我就住在这里，应该我问你们为什么在这里吧？你怎么会住在这里？徐鹏飞不敢置信。据他今天在纸人村收集到的信息来看，祠堂是纸人村里最重要的地方，就连生活在纸人村的居民们，除了纸祭日期间也不被允许进入这里，所以同样身为玩家的他怎么会住在这里呢？但江月显然没有为他们解惑的意思，只是站在台阶上居高临下的看向他们的方向。他重复了一遍，你们为什么在这里？他笑起来的时候是精致甜美的，可当不笑的时候有种不可侵犯的冷感。徐鹏飞这人在诡异降临之前就是个普通人，但是自从诡异降临，他运气好获得了一个还不错的初始技能之后，在副本里面一直顺风顺水，劣根性逐渐展现出来，身边开始环绕着各色美女。可即使这样，
他依旧能被江月的美貌给晃住心神，甚至忘了他白天曾经一脚给他踢倒在地上，丢了面子的事情。我们是根据线索来祠堂的，你住在这里不安全，要不然还是跟我们一起。话还没有说完，徐鹏飞突然感受到一股恐怖的力量，无形的压力竟然让他瞬间冷汗直流，仿佛被什么极度可怕的东西盯上，他背后发寒，连站都快要站不稳。徐哥，你快看！钱六声音颤抖，扯了扯徐鹏飞的衣服，示意他看向周围。原本在院子边缘缩成一团的纸人们不知何时站了起来，密密麻麻的眼睛直勾勾看向他们的方向。操！徐鹏飞爆了句粗口，脑子清醒过来也顾不得觊觎美色，扭头就先往没有纸人的方向跑去。钱六和李雪儿见状也赶紧跟上，江月却根本没有心思看他们的方向。在徐鹏飞用恶心的语气和他说话时，腰间的大掌就握得更紧了，似乎想要将他箍到骨血中去。月月不是说不认识他们吗？风玄危险的声音继续响起。江月其实也没想到在院子里的人是白天碰到的恶心的男人，他本来打算出来看看其他玩家能有什么线索，但发现是他们之后，他就根本懒得和他多说什么了。江月看着被满院子的纸人追得抱头鼠窜的徐鹏飞几人，歪头问道：这些纸人是被你控制的吗？谁知道在问出这一句之后，风玄的语气愈发危险。月月在怪我伤害了他们吗？江月，狗男人的占有欲还是这么强。他无语的解释：如果我真的怪你，我就不会让你抱着了，我只是好奇这些纸人和村里那些人有什么区别而已。说着，江月扭头瞪向应该是他头部的方向，眼神悠悠。还是说你不相信我吗？风玄缓缓出现身形，半眯着眼睛和他对视，他生气的样子有点可爱。风玄有点忍不住想亲两口，但江月直接抬手把他的脸推远了一些。快说！风玄只好暂时收了心思，不情不愿地解释道：他们只是暂时居住在这些纸人身体里面的孤魂野鬼，至于村子里那些骗过了规则，算是勉强活着的行尸走肉。原来是这样，江月好像又明白了些什么。他目光放到院子里的纸人上面，正好对上李雪儿仓皇逃窜的视线。李雪儿瞪大了眼睛，突然大喊一声救命，然后就带着一堆纸人跑向江月的方向。江月似笑非笑地眯起眼睛，那些原本跑向他方向的纸人似乎身形一僵，竟然停住了动作，转身去追钱六和徐鹏飞。李雪儿双手撑在膝盖上喘气，他偷偷用眼神观察江月的表情。在他过来的时候，风玄就主动隐住身形，并没有被看到。李雪儿露出谄媚的笑容：谢谢姐姐，我都快被吓死了，这里居然这么多纸人，幸好你这里很安全。在他的语气里，江月感受到一点熟悉的感觉。笑死，这不就是月月老婆对他的好姐姐们说话的语气吗？没错没错，这茶里茶气又乖巧的模样，简直是一模一样，哈哈哈！你们什么眼神？他比月月差多了好吧？首先眼神乱飘，看起来就怪让人不舒服的，完全没有月月那种真诚的感觉。这么说好像确实他的眼神里面算计太多了。江月显然也反应过来这熟悉的感觉来自哪里，没想到他在3个副本里面叫了那么多次姐姐，居然还有被同样语气叫姐姐的时候。江月不咸不淡的嗯了一声，没有搭理他。他刚才清楚看到李雪儿不着痕迹推了钱六一把，还把纸人往自己的方向引。如果不是他在这里，并且纸人们害怕他，换成其他人恐怕会被李雪儿害死。江月其实不是讨厌李雪儿这种想尽办法在副本里面活下去的行为，自己有实力固然重要，但是能抓住机会借助别人的力量通关也是一种本事。可是作为可能被利用的对象，江月对他也生不起什么好感。在危险的时候，随时可能在背后反手把同行的人推出去，实在不适合当队友。更何况江月也不需要队友。正在江月冷淡收回目光的时候，他的耳尖被牙齿轻轻咬了一口。月月，真想把你关起来。风玄的声音低沉，为什么所有一切的东西都可以吸引他的注意力？不管是纸人还是这些人类，明明全是无关紧要的东西，凭什么能得到他的注视？乍一听到熟悉的关起来，江月的后腰又开始隐隐作痛。李雪儿还在旁边时不时用小心翼翼的视线打量着他，似乎想要凑上来说什么。察觉到他的动作，江月抢先往后退了一步。时间不早了，我得回去睡觉，你自便，不要来吵我就行。天知道狗男人的占有欲是不分男女和种族的，他怕自己再和李雪儿说上2句话，风玄会不顾时间场合又掏出熟悉的金链子。他这个副本还没有做完任务，不想这么早背，还是等他的腰缓缓再享受吧。说完，江月就赶紧转身退回到他的房间里，在李雪儿还没有反应过来的眼神中关上门。李雪儿确实有点没反应过来，什么叫该睡觉了？他看向满院子发狂的纸人，以及借助道具才能勉强支撑的钱六和徐鹏飞，他们此时格外狼狈，身上到处都有伤。这种情况下是该睡觉的时候吗？是不是太合理了一点？人和人的差距也太大了吧！呜呜！他紧紧盯着紧闭的房门，羡慕的眼神差点把房门看出一个洞。
可惜还没有等李喜儿思考更多。当江月回到房间，周围的纸人们又重新向他的方向围过去，他露出惊恐的表情，下意识去拍江月的房门，可不知道怎么回事，不管怎么拍里面都没有任何动静，只有昏黄的烛光透出一丝丝微弱的光线。明明江月轻轻就能推开的房门，也严丝合缝不能动弹分毫。眼见纸人越来越近，李喜儿只好扭头跑向徐鹏飞的方向。江月在关上房门之后，就隔绝了外面的所有声音。风璇重新显露身形，眸子紧紧望向他的方向，写满了偏执的占有欲。月月，就这样我们两个一起不好吗？非常好。江月主动扑进他的怀里，在他的胸膛处抬头乖巧地看着他。他先发制人，风璇，我们不说其他人，我们自己聊天吧。书房里面都是你的书对吗？今天我看了一本游记，上面有好多备注，也是你写的对吗？你去过很多地方吗？他的一连串问题都是问的他，轻而易举就接过了小黑屋的话题。就算这个副本还有那种事情，能拖多久算多久。月月果然非常非常喜欢我。风璇觉得身心都轻飘飘的，似乎真的要化成黑雾消散。他两只手提起江月的腰身，将她抱到床边，然后让她侧着身子坐在自己腿上。江月把头蹭到他颈窝，乖巧依赖的靠着，眼睛亮晶晶的看着他。风璇没忍住在他脸上亲了2口，看他用2只手把脸警惕的捂住，才开口讲述：我以前应该是一个玄师。风璇在生前是一个大家族的嫡子，身份高贵，偏偏身体很弱，后来才知道是因为天生阴阳眼，被收入玄门修炼。他的天赋很高，10几岁就已经有了超过他师傅的造诣。师傅教无可教，就让他下山历练。他因此去过许多地方，后来途径当时的刘家村，碰上妖邪作怪，本来他可以解决，却因为妖邪迷惑了刘家村所有村民，齐齐攻击他。他为了保护村民才身消道远。后来我醒来，这里就变成了纸人村，村民也变成了这副样子，是当时的妖邪残存的一丝鬼气作怪。后来风璇解决掉残存的鬼气，成为了纸人村人信奉的神，但他却不能离开这里。风璇在讲述这些的时候语气平淡，表情也没有什么变化，像是在说别人的故事。实际上明明这些记忆存在于他的脑海中，但他确实觉得这像是别人的故事。风璇眼中闪过一丝迷茫，可能是因为我死过，反正我觉得那不是我。他自认为自己不可能为了不认识的村民奉献生命，而且他应该不会那么弱，为了救村民还要付出自己的生命，有点太弱了，像是废物。风璇语气格外真诚地评价道，完全没有那个所谓的废物，就是他自己的自觉。肯定不是我。风璇对上江月亮晶晶的目光，语气笃定地说道，不然也太丢人了，要是月月误会他和记忆里面那个废物一样没有用怎么办？想到这里，风璇赶紧给江月承诺，月月，我可以保护你的。江月想起前2个副本的 BOSS， 第1个副本的裴离暂且不知道，但第2个副本里面的周雨岭是清楚知道他不是原本的她的老公，但是这个副本里面的风璇情况好像又有点不太一样。江月也不知道他是怎么跟着他进入副本，是先进还是后进，但是看风璇急着解释他不废物的模样，江月还是扑哧笑了一声，我相信你。他眨眨眼睛，更何况江月也不需要依靠别人的保护。风璇立马感动的又亲了他几口。江月跟他腻歪了一会儿，才打了个哈欠，语气黏糊糊的撒娇，我真的困了。等2个人躺在床上，江月迷迷糊糊要睡过去的时候，风璇突然想起来什么似的盯着他，语气危险的问道，月月，你的老公是谁？我去杀了他。听到老公这个称呼，江月脑子一个机灵，原本还昏昏欲睡的眸子瞬间就睁开来，抬眼打量身前的风璇。他刚才提到这个话题，突然翻身，2只手撑在他的脸颊两侧，半眯着眼睛，自上而下危险地打量着他。因为姿势的缘故，他的脸上光线明明灭灭，看不太清楚表情，但浑身散发出来的阴郁气势却能被清晰感知。莫名的，他回想起上个副本周雨岭质问他裴离是谁的场景，所以说他为什么每个副本都要解释这种修罗场问题？关键是这些本来还都是他，都怪男色诱人，他只是犯了全天下女人都会犯的错。但要说后悔，江月并不后悔，怎么说他都是真的享受到了。直播间的画面这时候也转到了房间里来，终于让我看月月了。看那些人被追得狼狈逃窜，虽然也挺有意思，但是看多了都是一个样。不是，谁能告诉我现在月月是在做什么？狗男人又是什么时候出现的？这个姿势，嘿嘿嘿嘿，长戏，嘿嘿嘿。直播间的画面中，一身古装的长发风璇双手撑在少女两侧，2人的颜值都很高，昏黄的烛光给他们打上了暧昧的光晕，看起来格外唯美，又有点说不清道不明的古怪气氛。你在想他？久久没有等到江月的回答，风璇周身的气势变得越发阴郁可怕，他似乎怕这样的气势吓到了江月，在下一刻又放缓了语气，像是在诱惑，又像是在劝说，他没有时时刻刻陪着你，
让人意外来到这里。他就是个废物男人，你为什么要想他？倒是也没有必要这么说自己。江月的眼角抽了抽，张嘴想要说什么，风玄却没有给他机会，继续道：月月，不要想他，那个男人不配当你的老公，我帮你杀他，好不好？对风玄来说，他在纸人村等待的人已经出现，他随时可以解脱规则的禁锢，出去杀了那个被江月称之为老公的废物，简直轻而易举。如果我没有听错，风玄这是在说月月的老公。请问月月什么时候有老公的？整理领带，咬着鲜花进场，清嗓正色，嗨嗨，是的，月月的老公就是我。前面的滚，月月老公明明是我。如果非要说老公，上个副本的周某人才是唯一获得了月月老公名分的男人吧？我想起来了，昨晚月月不是还在睡觉的时候叫了老公，被风玄听见吗？所以现在是在秋后算账了。这题我会，后面就该强制 play 了。前面的你多来点，我爱看。风玄在说要杀死那个男人时，表情是平静的疯狂。看着他认真的表情，江月无比确定，如果这个副本里面他要是真的有老公，估计能被风玄给碎尸万段，然后撕吧扔给纸人当食物。关键是他没老公，非要说有，也在上个副本。现在风玄一口一口废物，不知道怎么回事。江月越听越想笑，江月突然就想逗他，可是他对我很好，他对你好，怎么会让你独自出门，陷入危险之中？风玄没想到江月真的在为那个男人说话，妒火仿佛在灼烧他的心脏，愤怒冲垮了理智，他却还得努力不下住他的劝说。月月，如果昨晚被献祭的时候你遇上的不是我，你真的会有生命危险，连你的安危都不在乎，他该死。其实风玄更想说的是，只要占据了月月老公这个位置的东西都该死，他只是有点忙而已，其实平时还是很爱我的。江月还在扮演一个十分爱老公的恋爱脑女人，你的语言还爱他，呜呜，喝了一口过期糖。上个副本的周某人要是听见月月这么夸他，不得乐疯了。其实昨晚我就磕到了，月月睡着了都在叫老公，所以说真夫妻才是最好磕的。不行，我还是磕月月和裴离，少男少女才是最香的。我怎么感觉月月故意在逗狗男人？他现在最喜欢的应该是风玄吧？嘿嘿嘿，我和月月一样，见一个爱一个。我最爱的也是眼前这个，能被我老婆渣是他们的福气。渣女江月确实已经把之前的两个狗男人抛之脑后，他看风玄生气的样子，心中有几分好笑，继续道：而且我和我老公很相爱的，我们是同学，还是互相的初恋。一开始我们只是互相学习，后来就恋爱了，等毕业之后结婚，我们还去到处度假。他给了我完美的蜜月旅行，他答应要和我永远在一起。在说这些的时候，他眼中带着怀念和追忆，仿佛真的是陷入爱情的女人。看过前两个副本的直播间观众，这剧情好像有点熟悉。风玄听到他的回忆，果然更加生气。那个男人居然和月月有这么多回忆，凭什么？就因为他们先认识吗？他的怒火无法对准江月，于是在院子里面的徐鹏飞几人遭殃了。原本徐鹏飞借助道具暂时躲避了纸人的追击，纸人们因为失去目标逐渐冷静下来。徐鹏飞等人犹豫着是要继续在院子里面探索，还是赶紧逃离。突然之间，原本已经快要全部沉寂的纸人又陷入暴动，他们只好重新缩回道具的保护里面。可惜一道门似乎隔绝了全部的声音。江月并不知道因为自己一句话给外面带来的惨状，毕竟他身前的风玄已经明显进入暴怒的状态。忙就可以不陪你吗？如果是我一定会一直跟在月月身边的，即使再怎么压抑着情绪。风玄的语气中也透着浓浓的怨气。见江月张嘴，似乎还想要辩解什么，他终于无法忍耐。月月，不要说那些我不爱听的话，是你自己说过我是你的。风玄本来就白的皮肤因为妒火眼角发红，长长的黑色发丝从脸的两侧滑落，看起来更添几分旖旎艳色。江月本来还想继续逗逗他，可是抬眼看见他这副模样，那颗好色的心又开始蠢蠢欲动。那我不要老公了，我就要你。江月弯起眉眼，在风玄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主动向上抬了抬头，在他唇上亲了一口。这种危险发言，如果是被其他人听到，估计会骂他渣女，但偏偏他面前是个变态，所以不仅江月不觉得他的话有问题，连风玄都觉得没有问题，表情激动地看着他。月月，真的吗？不要老公，要我，对吗？对啊。江月头陷在柔软的枕头里，飞发同样铺散在床上，和风玄垂落的头发交缠在一起，画面唯美又动人。他笑眯眯道：或者你当我新老公也可以。周旧老公于岭，就这么水灵灵成为过去式了。哈哈哈哈！月月是怎么理直气壮说出这种渣女发言的？教练，我想学，所以我就说吧，男人都是我月姐的过客罢了，就只有我觉得心里不是吗？这不是渣女吗？这条突兀的弹幕出现，后面果然被骂翻了天。怎么的？意思是一个副本过去了，月月还得为上个副本的男人守节不成？我寻思我们只是诡异，也不是老僵尸啊。
再说诡异还讲究什么三观不成？噗噗噗，前面的圣母，你看吃人的时候不会觉得不适吗？这放在以前还是违法的呢。其实我也想被月月玩弄感情，老婆看看我，就你最独一无二行了吧？不好意思，可惜人家 boss 拿着月月爱的号码牌，高兴死了。这句话倒是真的，毕竟就算隔着屏幕，风璇此时的兴奋也快要溢出屏幕。月月说要他当新老公，月月果然喜欢他。至于江月说的那些她和她前老公所谓的爱情故事，呵呵，都是过去式罢了。他才是要和月月永远在一起的，失败者也只有过去了，而他会和月月创造无数的未来。月月，老婆，好喜欢你。风璇痴迷地盯着他，不是，这就叫上老婆了？可恶，某人认领身份未免太快了吧。但下一刻，直播间的画面重新变成外面艰难逃生的徐鹏飞，纸人们似乎找到了什么新玩具一般，也不直接把他们弄死，只是在他们感觉有机会逃离的时候又重新追上，给了希望又绝望，反反复复，不断折磨。等一下，怎么画面突然又变成这几个人逃生了？是要放什么我不能看的东西吗？直播间活爹就不能多放2秒吗？其实看这几个人受折磨也挺爽的，最好再嘎嘣嘎嘣咬几口，肯定下饭。而此时的房间里，风璇已经控制不住低头去亲江月，他的亲没有带任何情欲，只是单纯的高兴，像小鸡啄米一样在他脸上亲了许多。只是因为太过困倦，他终于睡过去，也就没有思考太多。风璇当然在意，他分明就是要在意疯了好吗？所有占据过他、拥有过他、得到过他所有注意力的生物，都是他在意的存在。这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多人和诡异？要是只有他们就好了。只是因为江月及时选择了他，他才能暂时没有强行发疯，否则当时继续被刺激下去，他恐怕真的要毁灭周围的一切，然后只留下江月永远和他在一起。风璇死死盯着江月的睡颜，表情愈发偏执。月月要乖乖听话。第二天早上醒来，江月发现风璇已经在桌子上摆了许多早餐，旁边是熟悉的竹篮。他本来以为又是王翠芬提来的，毕竟这个副本里面，风璇的人设似乎死了许久的古代玄师，在副本里许久，大概率是不会做饭的。可是没想到第一口吃下去，他就发现不是王翠芬朴素的手艺，而是熟悉了2个副本的感觉。阿璇，这是你亲手做的吗？江月眼睛亮亮的看向他。是。风璇眨也不眨的看他，没有邀功的意思。你昨天好像不喜欢吃那些。他看到了他当时的表情，看起来生无可恋的样子。当时风璇就觉得他或许应该亲手做。爱他以及怎么爱他，这是本能。谢谢老公，老公真好。江月笑眯眯的冲谢他，当然也仅仅是口头上的感谢。江月不会因为风璇给他做饭就受宠若惊，所有时间都在沉睡。他只知道自己在等待，却不知道在等待什么。所有的一切对他来说都无聊至极，于是只好自己陷入沉睡。尤其是纸人村的村民放弃对他献祭之后，对于在每年在纸人村里发生的事情，风璇毫不在意，更不会去主动了解，只是对上江月无语的表情。风璇突然想起来什么，眼睛一亮，不如我去抓个人过来，让他告诉你。千万别！江月赶紧阻止了他这个危险的想法。我还是自己找吧，就像上个副本那样，他只想自己探索，才不要别人直接给他剧透答案。除了因为发现副本的乐趣所在之外，还有一个原因是江月更愿意相信他自己。虽然现在的副本有 BOSS 在，可他真的会每个副本都在吗？诡异都是喜怒无常的，万一哪天他又站在了他的敌对方，他完全靠着别人通关副本，但每次都能有 BOSS 的帮助吗？这种过关方法容易让人产生惰性。江月从来不愿意当依附别人的菟丝花。江月的眼睛亮亮的，带着几分野心和坚定。风璇不自觉看得入迷，他也不知道原因，只是觉得他的月月似乎在发光。好喜欢好喜欢好喜欢，让他也不由自主正经回答。我在祠堂没有看见其他部分的村志。好吧，江月仔细想了想，在脑海里列出了几个村志可能存在的地方，准备今天白天出门去找找看。他微微抿了抿嘴唇，唇瓣如同被浸染了露珠的玫瑰花瓣。他在副本里面发挥的作用很大，就是多亏了有这个道具，徐鹏飞才能顺利通关前面6个副本，而且龟壳可以容纳最多3个人。这也是为什么钱六和李雪儿都愿意捧着他。拥有能在副本里面保命的道具，拍2句马屁算什么？也是因为有这个道具，他们3个才能坚持到今天早上。只是纸人们的攻击太过猛烈，一晚上下来，龟壳也差不多要坚持不住。幸好天亮之后，纸人重归平静。徐鹏飞赶紧就把龟壳给收了起来。看见江月，徐鹏飞一脸愤怒：是不是你搞的鬼？昨晚那些纸人都是你弄的吧？昨天晚上在院子里面逃跑的时候，徐鹏飞他们都试图去敲过江月的房门，可惜纹丝不动。他越想越不对劲，认定肯定是江月搞的鬼。江月缓缓走近他们3人，他们3个都有不同程度的受伤，此时正蹲在角落，
所以江月可以用居高临下的目光自上而下打量徐鹏飞。他似笑非笑地勾起唇角，甜美的笑容在他们眼中却仿佛和恶魔一样。江月的声音也是甜的，他歪歪头，说实话，我有点厌蠢了。如果真的是我搞的鬼，你有没有想过跟我这么说话？他微微抬起脚，踩在他的胸口，用力往后一踢，才接着缓缓一字一句道：会有什么后果？在他话音落下的时候，徐鹏飞顺着他踢出去的力道倒在地上，发出骨头碎裂的声音。偏偏江月脸上还带着风轻云淡的笑容，仿佛刚才做的事情不值一提。是谁爽了我不说，月月为什么要奖励那个油腻男？想要月月也这么踩我胸口，我是诡异我不怕。前面的是不是忘了你月姐天生神力，拎着诡异扔下楼，还能一脚踹飞诡异脑袋？确定真的想被踢吗？月月真的是诠释了长得越甜打架越狠这句话。在旁边的钱六和李雪儿看都不敢看倒在地上的徐鹏飞，只可怜巴巴的抱在一起。姐，我没有说过你的坏话，像你这么又美又有实力的玩家，怎么可能会害我们呢？钱六哆哆嗦嗦的拍马屁道。李雪儿本来也想拍两句马屁，可想到江月昨晚冷漠关上房门的模样，只弱弱的开口：姐姐，我也是。他怕说多了江月会觉得他烦人，但还没有等江月说话，倒在地上的徐鹏飞不甘心的瞪着眼睛：你等着，我一定会让你好看的。钱六和李雪儿一听他这话，头皮都快要炸了。这个到底懂不懂什么叫识时务者为俊杰啊？都这样了还放狠话，是真不怕被弄死吗？呜，他们现在和徐鹏飞划清界限还来得及吗？头一次钱六和李雪儿后悔和徐鹏飞混，人在无语的时候是真的会笑。这个哥到底是哪里来的自信啊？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蠢的人。连江月听见他的话都没忍住笑了一声，他啧啧了两声，所以说我真的很讨厌蠢人，难以沟通，不识时务，也不知道这人是怎么通关这么几次副本的，就凭他的乌龟壳吗？徐鹏飞蠢到江月都不想和他多说话，他被他污染到脑子。他微微弯腰，单手提起徐鹏飞的领口，就这么把他拎了起来，然后毫不留情甩出去几米远。这真的是正常人拥有的力气吗？钱六和李雪儿震惊的瞪大了眼睛，而徐鹏飞这回倒在地上，喘着粗气，连话都说不出来，两眼一闭，居然直接晕死过去。做完这些，江月的目光重新看向缩在角落抱团的钱六和李雪儿，察觉到他的目光，两人抖得更厉害了，生怕下一秒被扔出去的就是他们两个。在他们恐惧的目光中，江月一步一步缓缓走到他们两个面前，微微弯下腰：你们有糖吗？啊！两人愣住，江月笑眯眯的又重复了一遍：有糖吗？奶糖、硬糖、软糖都可以。李雪儿连忙不迭点头：有，我有。她赶紧从衣服口袋里面抓出来一大把五颜六色的水果硬糖，粗略一看怎么也有10几颗。江月见状挑眉：这么多？我在这个副本里的设定好像就是喜欢吃糖，背包里面还有很多，可惜掉到车上了。李雪儿一边说一边庆幸，当时她没把衣服里面的糖扔出去。谢谢。江月礼貌地接过她手心的糖。你有什么想要的吗？不用了。李雪儿赶紧摇头，能不扔它就已经很好了，她连大腿都不敢抱了。呜。礼尚往来，江月是个很有原则的人，当然不能白拿别人的糖。她想了想，告诉你一个信息吧。她拿了张纸条，写上几个字，塞给了李雪儿。旁边的钱六见状，只暗中可惜自己这个人设怎么就不爱吃糖了。江月拿到糖，笑眯眯和院子里两人说了再见。你们自便，不过祠堂最好不要随便进，毕竟是她老公的地盘，她不希望别人打扰。加上风玄这个人脾气古怪，连纸人村的村民都不能随便进祠堂，更别说玩家。李雪儿和钱六连忙不迭点头，眼睁睁看着江月就这么离开了祠堂。两人对视了一眼，又看看倒在地上还没有醒过来的徐鹏飞，现在怎么办？当然是走了。李雪儿拍拍衣服，面无表情站起来，嫌弃的瞥了眼不远处的徐鹏飞，真没用，如果他能抱上刚才那个女玩家的大腿就好了。真无情。钱六啧了一声，也不知道谁整天跟在人家旁边徐哥长徐哥短的，说的像你没叫一样。李雪儿翻了个白眼，又忍不住吐槽，谁知道他这么蠢，看不清形势，说话不经大脑，要不是他蠢，咱俩还不能跟着他混呢。钱六叹了口气，就是多亏了徐鹏飞的道具，他们才能通关前2个副本。顿时两人都不说话了，毕竟徐鹏飞蠢是蠢了点，但道具是真的好用。为此钱六可以心甘情愿当个马屁精和大哥身边的马仔，李雪儿也可以做一个拈酸吃醋胸大无脑的花瓶角色。毕竟在诡异游戏里面，所有人都是为了活着，大部分大佬都是有脑子的，不好攀附。就像江月轻而易举就能看穿李雪儿的伪装，所以根本不会信任他。也就只有徐鹏飞这种蠢人，被稍微哄哄就可以带上他们，替他们挡了不少次伤害。之前徐鹏飞也不是没有作死过，但是他身上道具多，都可以躲过。谁知道这次碰上个硬茬，他又一直贪图人家美色，反复犯蠢。
不然也不会这样。要是美女姐姐喜欢我这种就好了。李雪儿可惜的感叹，不知怎么就想起江月那张精致漂亮的脸，明明带笑，却看起来如同恶魔般的低语。其实我也不是不可以喜欢女生的。钱六哦了一声，那我其实也不是不可以当小白脸。李雪儿嫌弃的上下打量他，就你小白脸。两人一边互对，一边快速离开祠堂。至于昏迷的徐鹏飞，就这样被留在了祠堂的院子中，无人理会。等出了祠堂后，李雪儿才掏出江月递给他的纸条，只看了一眼，他就表情大变。钱六赶紧凑过去也看了一眼，上面写着纸人村里都是纸人。而在不远处正好路过一个皮肤苍白穿着彩色衣服的纸人村村民，脸上僵硬的笑着和他们打招呼。两人对视一眼，也赶紧打招呼。村民却古怪的勾起嘴角，你们好像有点害怕我。此时的祠堂里，徐鹏飞也缓缓睁开眼睛。江月不知道在他离开祠堂之后里面发生的事情，反正他该提醒的都已经提醒过了，至于他们几个会怎么做，就不在他的考虑范围之内。倒是手腕上属于风旋的黑雾不断摩挲着他的掌心，挠得他手心发痒，不断想要缩回去，但那黑雾却不愿意，兀自缓缓流淌在他的掌心之间。委委屈屈的声音在他耳边出现，老婆，你碰了其他人，我不喜欢那个味道，所有不属于江月的味道都不该出现在他身上，那些恶心的东西怎么配被他触碰，又是这个熟悉的占有欲。江月格外熟练的安抚，那下一次我碰别人之前，你先帮我动手，可以吗？好。风旋刚才要不是怕江月生气，早就出现了，现在得了他的允许，高兴的立马分出一股力量，往祠堂的方向飘过去。虽然江月已经教训了那个恶心的家伙，但在风旋看来完全不够，老婆就是太善良了，没办法，只能让他来亲自动手解决那些意图觊觎他的垃圾。与此同时的祠堂，徐鹏飞在睁开眼睛之后就感觉浑身作痛，他身下的血缓缓流淌，触碰到了院子中央的黑色棺木，渐渐一股力量涌入身体，徐鹏飞的眼睛逐渐变得漆黑，眼白的位置也被黑色占据，脸上的血色褪去，变成不正常的苍白。可诡异的是，他的两颊却逐渐升起显眼的红晕。徐鹏飞对此毫无察觉，只觉得身上的疼痛消失，身体充满了强大的力量。他缓缓从地上爬起来，四肢是他自己没有发现的僵硬。如果江月在场，就能发现他此刻的动作和模样都与院子里面没有动静的纸人愈发相像。徐鹏飞却毫不自知，他发现周围没有其他人，连他的两个小跟班钱六和李雪儿都不知去向。当然徐鹏飞不觉得他们是自己主动离开的，只觉得恐怕这两人已经遭了江月的毒手。毕竟在江月看来，他们三个是一伙的，以那个女人无情可怕的模样，他怎么会放过另外两人呢？想到这里，徐鹏飞眼里燃烧着怒火。他当然不是为了钱六和李雪儿而愤怒，反正小弟他随时能有，女人更是招手即来。他生气的是江月完全没有把他放在眼里。该死的女人！徐鹏飞低声咒骂，等我找到机会，一定要先玩个够，再弄死你。这种时候他还是没能忘了江月的美色，也是因为前几个副本太过顺利，过度膨胀了他的自信心。实际上徐鹏飞虽说已经通关过6个副本，但其实都是 D 级和 C 级副本。他的初始道具特性让他靠着躲过诡异的攻击，一直当缩头乌龟躲过每次副本。可惜这样通关评分低，还基本上没有直播镜头，每次副本下来获得的积分很低，以至于混了6个副本才进入 B 级副本。这种情况他本来应该更低调一些，偏偏钱六和李雪儿的吹捧，让他对自己的实力产生了不正确的认知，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挑衅江月，显得格外没有脑子。也是他运气好，到第7个副本才遇上硬茬，不然按照他没脑子的程度，就算能靠道具躲过诡异，也早该死在其他玩家手上。该死该死！徐鹏飞不断重复的低咒，感受到身体不属于之前的力量，他仰天大笑，我果然是天选之子，那个女人死定了，他的话还没有说完，突然戛然而止，因为一股从祠堂外钻进来的黑色雾气突然缠上了他的脖颈，剧烈的疼痛传来。而原本应该在夜晚才苏醒的纸人们不知何时睁开了眼睛，纷纷围上前来撕扯徐鹏飞的四肢。在他胳膊被扯下来的时候，发出的却不是血肉撕裂的声音，而是纸张被撕碎的声音。他瞪大了眼睛，扭头看过去，才发现手臂的断口处没有血，反倒是露出了里面竹编的身体框架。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变成了纸人，徐鹏飞还来不及恐惧，身上的其他部位也在被周围的纸人们撕扯断裂。他赶紧大喊，你们在做什么？我也是纸人，我们是同伴。纸人的动作停顿了一瞬，徐鹏飞松了口气，庆幸自己变成了纸人，同时还在高兴他果然是天选之人，变成纸人也不是坏事，反而还能更好的混入纸人村。等副本结束之后，他就会恢复原状。然而他还没有高兴太久，纸人们的动作继续，身体各处的疼痛感传来，直到头颅被扯下来，
撕成一小块一小块的纸屑。徐鹏飞的眼睛瞪大大的，还在不解，为什么？他们明明是同类，纸人顶多也就是要吸食人类的血肉和灵魂，他已经变成了纸人，为什么还会遭到这些纸人的攻击？难道是因为他们排外吗？纸人们没有替徐鹏飞解惑，只不过一边把它撕成小纸碎，一边在心里呵呵，当然是因为如果不把它撕成碎片，该变成纸片的就变成他们了呀，自己的生命都被威胁了，哪里还顾得上什么同类不同类的？家人们谁懂啊？天天都受到那两夫妻的死亡威胁。其实这份工作，其实他们也不是很想干的。呜呜呜！老婆，老婆，老婆！风璇黏人的声音在江月耳边响起，他一遍一遍的叫她，声音越来缠绵。其实江月早就发现了，自从昨晚他问风璇要不要当他新老公之后，他似乎是为了强调自己的地位，每次叫他的时候都会先带上老婆2个字，幼稚又有点可爱。但现在他好像更加高兴了。怎么了？江月问他。没什么，就是教训了讨厌的东西。风璇没有和江月细说，他要是真的知道了，估计会不忍心。他才不想让老婆去关心那些恶心的东西，毕竟他老婆是个善良柔弱的姑娘。教训了讨厌的东西，江月略一思索，就猜到肯定和院子里面那个被他踹晕过去的男人有关，毕竟能让他这么高兴的事情，大概率和他相关。按照风璇的占有欲，他口中讨厌的东西10有8九就是刚和他接触过的男人。但是江月并没有什么想法，难不成他要因为一个油腻男对他帅气的诡异老公产生不好的看法？疯了吧，是个人都知道要怎么选择。江月也没有要问风璇的意思，任由他哼哼唧唧的反复蹭自己的手腕，他自己则是悠闲的走在村道上，顺便把从李雪儿手上得到的糖往嘴里塞了一颗，口中立即充满了甜甜的味道。祠堂的位置在纸人村边缘，周围没有其他建筑，只有往前走一段路之后，才会渐渐有泥巴和砖瓦砌成的房屋。这个时间点，纸人村里已经开始热闹起来。相比昨天，今天的村民们看起来都格外热情。江月才走近，就看到有2个女玩家正在被村民们邀请回家吃饭。远道而来的都是客人，我们当然要好好招待，我们家饭菜多着呢。说话的村民看着脸蛋红红的，衣着朴素，说话也格外热情，和那些淳朴好客的村里人没什么差别。如果这些村民不是纸人的话，2个女玩家看起来有点犹豫和纠结。江月本来想去提醒一下，没想到2个女玩家看见他，顿时露出警惕的表情，仿佛是担心他要和他们抢什么重要线索一样，连忙就跟着村民进了院子。这种情况，江月当然不可能追上去把人劝出来，主打一个尊重他人命运。只是一转头，江月就看见刚才那个村民的邻居正遗憾地盯着2个女玩家进去的方向，眼中满是贪婪和不甘。等发现江月的存在，他脸上又露出笑脸，刚想走近邀请他，似乎感受到一股可怕的力量，当着江月的面直愣愣就跪了下去，发出咚的声音。江月怎么就突然跪了？他有些怀疑，难道前天晚上手撕纸人的事迹还是传遍了全村？哈哈哈哈哈！月月表示，我有这么可怕吗？就这么水灵灵的跪下来了。江月还没有来得及搞清楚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村民已经从地上爬起来，他脸上露出慌乱又恭敬的表情，看起来比哭还难看。这位小姐，你要来我家吃饭吗？他的表情看起来是那种很不愿意他去吃，却不得不邀请的样子。千万别来吃啊，活店。不对，是活阎王。江月嘴角抽了抽，不用了。听到这话，那个村民好像如蒙大赦一般，扭头就往屋子里跑去，生怕迟一步就被江月叫住。老婆真聪明，风璇的声音响起，不要去他们的家里吃饭，纸人的邀请可不是什么好东西。江月好像明白了什么，刚才是你吓的他，我什么都没有做。风璇无辜地说道，他也确实什么都没有做，只不过稍微散发一点威压，就足够那些纸人们恐惧了。江月才不信，不过也没有戳穿他，只是继续往村尾走去。至于那2个被村民邀请的女玩家会经历什么，已经不在他的考虑范围。猪猪和小磊是2个经验不多的新手玩家，他们2个在现实中认识，这次运气好，居然也被分配到了同个副本，2人格外兴奋。经过商量决定，在副本里面不要相信任何其他玩家。昨天找线索一无所获，今天他们江月竟然没有发现任何一个村民在做纸扎人，还有老人家里那密密麻麻没有点眼睛的纸人。江月上辈子看过许多恐怖片，自己也出演过，他知道一条关于纸人的说法，纸人不能画眼睛，不然容易被孤魂野鬼占据身体，所以瞎眼老人家里的纸人没有画眼睛，祠堂院子里的纸人却全部都有漆黑的眼睛，这个瞎眼老人肯定还有更多的线索。江月在心中大胆猜测，作为纸人村里唯一一个会扎纸人的存在，他或许还是纸人村里唯一一个活着的人。他如果一直活着，肯定知道纸人村到底发生了什么，才会变成如今这样。可惜等江月到了瞎眼老人的房子前，才发现他的房门依旧紧闭，
屋檐下整齐堆放着一堆制作纸人的材料，还有一个完好的纸人。江月发现，那竟然是他昨天做的那个半成品，只是被瞎眼老人完成了剩下的步骤。他心中升起不祥的预感。姐姐，你在看什么？身后是小乐的声音，小一也站在旁边，两人都仰头好奇地看向他。他们两个的家就在这附近，能遇上江月倒也正常。你在看来德爷爷的房子吗？他昨天晚上好像往村子外面走去了。小一乖巧地指了指村外。江月想起围绕在纸人村周围，顿时不再纠结，惊喜地拿着糖，小心地添了2口，尝到甜甜的味道，他们眼睛亮起来。真的是甜的，谢谢月月姐姐。他们两个实在是好哄的有些太过分了。另外一个同样好哄的，这时候却不太好哄。老婆，你又碰其他人。风璇的声音阴沉沉的，带着10分的不悦，好像恨不能将2个占据他目光和星辰的小纸人全部撕成碎片。小乐和小一不知道怎么回事，浑身开始哆嗦。他们年纪小又没有经验，只能慌乱地露出恐惧的表情，眼泪汪汪的，好不可怜。江月一看就知道肯定是风璇做了什么，心中好气又好笑，赶紧先哄了2句小乐小一，让2个小孩蹦蹦跳跳自己去旁边玩，之后才没好气道：你吓他们做什么？我不喜欢你看他们，你还主动碰他们。黑雾从他手腕处慢慢化成半透明的人形，风璇从身后把人抱住，下巴搭在他的颈窝，占有欲十足，像是要把江月的身体完全嵌进怀里。直播间的视角也能看到此刻的场景，古代贵公子装扮的半透明人形从身后把江月环住，眼神里是浓烈的偏执占有欲。妈呀，狗男人就这么水灵灵的出现了，好有性张力的画面，这是在拍什么前世今生的恋爱剧情？所以昨天晚上狗男人就是在人前用这种姿势偷偷抱月月的，果然很适合玩一些不可言说的 play。 有没有老师能画同人啊？吃人还行，画同人是咱诡异能干的活吗？江月早该想到她的老公是个吃醋狂魔，他们只是小孩子而已。江月简直服了他的占有欲，没好气的戳了戳他环在自己腰间的透明手臂，本来是想惩罚他，没想到硬邦邦的，手指还被他反应很快的反手抓住，黏黏糊糊的抬起来亲了2口。江月赶紧缩回来，接着批评：真是出息了，连小孩子都欺负，他们算哪门子的孩子？风璇的声音格外不爽，不知道多少年的灵魂了。你是说他们是装的？江月不太相信，他完全没看出小一和小乐脸上的表演痕迹。如果是成年人装小孩，他一眼就能看穿。虽然不是装的，风璇顿了顿，可是反正不是新鲜的灵魂，只是一直没长大那种。也就是说，当成小孩看也不是不可以。江月马上就听明白了他没说完的话，意思就是人家确实也算小孩呗，反正灵魂活了那么久，也不能当小孩看。风璇一本正经道，说着说着他又黏糊糊的蹭上来，而且老婆你还给他们吃糖，都没有给我吃，我一个几百年前的老家伙，还没有吃过你们现在的糖。江月只好满足他，那你放开，然后现身我给你变。风璇下一刻就出现在江月身前，还是那副古代贵公子的模样，墨发披散，公子如玉，不说话的时候确实唬人。谁能想到就在刚才他还在委屈巴巴找他要糖吃呢。风璇期待地盯着他，江月空手在他眼前一挥，手心中出现一颗包装普通的水果糖，他弯着眼睛，漂亮的眼睛盛满星辰，水润润亮晶晶，银白精致的脸在灰扑扑的纸人村里好像是唯一一抹鲜艳漂亮的色彩，是这贫瘠土地上盛开的花。风璇看得入迷，神色热切，里面是化不开的病态爱意。江月看他没反应，晃了晃手里的糖，笑眯眯问他：老公吃糖吗？风璇回过神来，赶紧伸手想去拿过那颗糖，没想到江月突然把手缩回去。风璇愣了一下，脸上还是没什么表情，只是微微皱起的眉头可以窥见他的委屈。老婆 boss 不解且委屈，但他不说。江月脚下的笑了笑，当着他的面撕开水果糖的包装，将糖扔进嘴里。下一刻他歪歪脑袋，有些遗憾地摊手，怎么办？糖被我吃了。江月白嫩的脸因为含着糖微微鼓起弧度，看起来有几分可爱。风璇好像明白了什么，搂住他亲下去，唇齿相依的手含糊道：这样我就能吃了。水果糖两人之间滚来滚去，风璇终于尝到糖的味道，他的声音艳足愉悦，甜的。为什么？狗男人命真好啊！呜，月月老婆好会，把 boss 都吊成翘嘴了。水果糖有了，现在就差月月和我一起吃。老婆快来，这谁能不迷糊？漂亮嘴甜还会哄人的月月，关键是她还会特殊的吃糖方法哎。终于哄好了风璇，江月才进入刘来德的院子里。屋檐下他和刘来德共同完成的纸人就放在那里，对方好像知道他会重新回来，所以才刻意留在了显眼的位置。这可是我的第一个作品。江月得意地指了指屋檐下的纸人，那纸人立马消失不见，也不知道被风璇收到了哪里。我的，他的声音笃定。江月没跟他争，
推开瞎眼老人的屋门，他的门也没有锁，立马依旧堆放着密密麻麻的纸人，没有点眼睛。在里屋的桌面上，江月注意到一个笔记本，翻开之后，每一页杂乱的写着“我有罪”，那些字写的似乎很用力，连纸都有破损。我有罪。江月缓缓念出这3个字。刘莱德做了什么才会觉得他有罪呢？他的自杀是为了赎罪。江月想在屋子里翻找其他线索，可惜翻遍了也没有找到类似笔记本的东西。屋子里除了纸人们之外，其他东西都很简陋，足以见得刘莱德这些年的生活过得并不算好。也是，他一个活人生活在纸人中间，大概率也好不了。找不到线索，江月离开回到祠堂。他本地想去村长家找村治，可村长家里全是玩家和车上的乘客。原来当时车子上的乘客被救回纸人村之后，就全部住在了村长家。就算有线索，这里大概也被玩家们翻遍了。江月只看了眼情况，就决定不进去，而是返回祠堂。祠堂里面纸人们依旧安静，只有院子中间多了一堆纸人碎片。纸人的衣服颜色不像其他的那样花花绿绿，倒是有点眼熟。就在江月还想多看2眼的时候，风玄不知何时现身，抓住他的手腕就往书房走。老婆，我们继续去看书吧。他转移注意力的方式实在拙劣。江月其实一眼就看出，地上那堆纸人衣服的配色和徐鹏飞一样，只不过他没说，默不作声移开视线，顺着风玄的话往书房走去。好呀，江月的午饭和晚饭依旧是由风玄一手承包。今天他看书看到入夜之后，祠堂里面又来了几批玩家。祠堂在纸人村里有重要地位，玩家们不可能注意不到。这次江月没有再插手，任由玩家和纸人斗智斗勇。他只是让风玄屏蔽了他们房间，安心睡觉，等待纸祭日当天的到来。第二天起床之后，江月就发现祠堂的院子里多出来不少纸人碎片，还有一些纸人的衣服，看起来就是属于玩家。想也知道昨晚这里肯定不平静。早饭过后，王翠芬敲响院门。昨天一整天没见着人，江月格外亲切。姐姐，有什么事吗？江月俨然已经把祠堂当成了自己的地盘。王翠芬也没觉得不对劲，恭敬又难掩亲切。江小姐，今天是纸祭日，我们按照惯例会在祠堂有活动，到时候可能会打扰到你。不过你要是能和我们一起参加纸祭日，那就太好了。当然可以，江月欣然答应。紧接着陆陆续续就有纸扎车、纸扎马，还有纸扎房子被搬进祠堂之中。每个负责搬东西的村民在看见江月时都会先露出恭敬的表情。他干脆就在小一和小乐来祠堂找他玩的时候接受了这个邀请。虽然昨天风玄说他们2个的灵魂其实已经存在许多年，但在他眼里还是小朋友。姐姐，我们带你去我们的秘密基地。小一神秘的和江月说道。有了之前几课堂的交情，2人对他格外信任。因为纸祭日这天所有人都在忙活，连玩家们都急于完成任务，到处探查，没人注意到他们这3人1狗的组合。大黄跑着前面，小乐小一则是跟着带路。江月本来以为他们的秘密基地大概就是一棵树一个地洞之类的，谁知道2人带着他绕到纸人村边缘的枯井前，从枯井跳了下去。井下黑漆漆的，小一点起白色灯笼，露出角落里一堆白骨，另一边通向深深的黑暗。那些白骨仿佛过去了许多年，只剩下骨架，在灯笼的光照下露出空洞洞的眼眶，完全是可以吓哭小朋友的程度。可小一和小乐仿佛习以为常一般，带着江月往里面走。这时候他们终于表现出和普通小孩子不同的地方了。倒是大黄欢快地选了一根骨头，边磨牙边跟着他们走。之前就是大黄发现这里的，小乐得意地说道。那时候我们带着大黄来这里玩，他一直对着井叫，还想要跳下去，幸好我聪明，知道了他的意思，想办法跟着跳下来，才发现了这里。小一在旁边毫不留情戳穿他，胡说，你当时还以为大黄要自杀，一直哭着让他不要找死，然后是大黄先跳下井，他们2个跟上来，才发现了井下的世界。江月一边听他们说话，一边往通道2边看去。井里的通道并不算宽敞，2边还有许多青苔，但更多的是人的骨架，就这样横七竖八倒在地上，有时候他们踩过去还会发出咔嚓咔嚓的声音。因为年代久远，这些骨头都有不同程度的风化，很容易被踩碎，像是走在落叶上的声音，偶尔还有几声滴答滴答的水声，在空旷狭窄的井下通道里十分清晰。大概过了5分钟，他们才终于走出通道。另一边竟然是一个山洞，山洞的顶上没有完全被封死，从缝隙中透出一丝丝光亮，可以看清里面的情况。这里面很大，竟然还有一栋栋房屋的形状，只是被火烧过，无法住人。地上同样散落着各种各样的人类骨架。小一和小乐就在这堆骨架中天真的招呼着江月，姐姐快来看，这里就是我们的秘密基地。幽暗的山洞里只有一点从顶部散发的微弱光线，2个脸色过分苍白的小孩子提着白色灯笼站在白骨中间，和他们脸上天真单纯的笑容形成了极大的反差。如果是胆子稍微小点的人，
看见这个画面，估计都会腿软得走不动路。但江月显然不是寻常人，他脸上带着宠溺的笑容，一副知心好姐姐的模样。你们两个喜欢在这里玩什么游戏？当然是搭房子。小乐和小一异口同声道。大黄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也跟在身后汪汪汪的叫了几声。我讨厌小孩子。风玄在江月耳边小声说道，不过怕江月会生气，他倒是没有像昨天那样直接放出威压欺负未成年纸人。江月安抚的摸了摸手腕，才继续和两个小孩说话。搭房子。小乐弯腰捡起地上的白骨，洋洋得意的笑道，就是用这个搭，这里的骨头最多了，搭房子很方便。好，果然是纸人，就连小朋友的玩具也格外不同。他们两个十分热情的邀请，月月姐姐也来和我们一起搭嘛。江月往四周环视了一圈，摸了摸他们的小脑袋，不如你们两个来搭房子比赛，等搭好之后，我当裁判给你们评分怎么样？一听到比赛，小孩之间的胜负预备激起，摩拳擦掌的开始搭房子。江月则是背着手在山洞里开始晃悠，只有风玄不断抹撒。江月摸过小朋友脑袋的手，试图抹去上面不属于他的味道，所以他就说了，他讨厌小孩子。纸人也一样。山洞里面格外空旷，里面还有许多被烧过的房子，像是经历了一场灾难性的火灾。山洞里空间密闭，又没有稳定水源，但凡着火很难逃脱。走到山洞中央的空地，江月看到一块被烧过的牌匾，上面确实写着纸人村几个字。这里是纸人村的原址，以前村子是在山洞里面吗？江月问风玄。风玄的声音在他耳边响起，不是，我记得就是在地上，只不过中间过去几百年，村子的结构和风貌有所变化也很正常，我大部分时间在沉睡，没有注意过，也就只有面对江月的时候，风玄才能不厌其烦给他解释这么多。他巴不得江月的注意永远在他身上。风玄还有些后悔自己当初沉睡，不然肯定能告诉他更多信息。江月不知道他那些复杂的小心思，得到自己想要的信息，就像个用完就丢的渣女，立马不再和他说话，重新往被烧过的房屋里走去。这些屋子大部分经过火灾，又是时间的侵蚀，连墙壁都垮塌了，没有什么线索。倒是在山洞的墙壁上，江月发现了一面血字，我会救活所有人，你们都不会死。鲜红的字迹不大，却格外眼熟。江月想起来在瞎眼老人刘来德家里看到过的那个笔记本，上面的对不起和这个字迹格外相似。这是做了什么亏心事？江月伸手碰了碰石壁，发现上面有一条缝隙，想也不想，他抬脚踹上去，管他的，反正遇事不决，先来一脚。轰的一声，石壁倒塌，露出里面的小空间，空间大概也就2平米，里面有一个笔记本，还有一盏香炉，旁边2个纸人在石壁被踹开的瞬间，睁开眼睛直直看向他，想也不想就扑上来。江月反应更快，一脚踹一个，另一只手则是抓住一个。这2个纸人不像祠堂里面的纸人知道恐惧，他们只会下意识攻击，仿佛在保护什么。江月察觉到这点之后，3下5除2就把他们2个给撕成纸片，这才拿到了密室中的笔记本，下面还有一个小册子。先打开笔记本，江月发现里面是日记，上面是一个少年的心路历程。他们村子是纸人村，以做纸扎人闻名，少年更是天赋很高，做出来的纸人栩栩如生。他还能想出新奇的创意，让纸人们关节活动，甚至能行走。为此少年格外自得自负，愈发痴迷纸人。有一天他听到一个声音告诉他，可以做出完全和真人一般无二的纸人。他开始研究邪术，谁知引来妖邪残魂，竟然引发大火，将他们村子燃尽，所有人都死了，只剩下他活着。我没有想到我自负的才能害死了所有人。村子当年为了躲避妖邪才暂居地下，所有人对妖邪避之不及，我却私下研究，我是罪人，我会救回所有人。这是少年在日记本最后留下的自述，而少年的名字是刘来德。看完之后，江月只觉得有种果然如此的感觉。下面的小册子则是刘来德记录的可以让纸人被孤魂野鬼占据，然后借由活人血肉重生的邪术。刘来德为了救村里人，用了邪术，将村里人灵魂引入纸人身体中，借由外乡人的身体将死去的村民们重塑。纸祭日当天，活人会成为祭品。江月通过看了许多恐怖片的经验和已知线索，轻而易举拼凑出纸祭日的真相。找到纸祭日的真相，任务完成。逃离纸人村任务未完成，是否退出副本？江月的脑海里面突然传来提示，2个任务只需要完成1个就可以退出副本。他还没有来得及做出选择，腰间就被一只手臂单手箍住。扭过头，风玄眼睛通红的盯着他，眼里满是偏执。月月，他之前一直叫他老婆，这时候却开始叫他月月，怎么了？江月无辜单纯的眨眨眼，然后在脑海里面选择了否。不知道。风玄把他搂得更紧了些，他眼睛盯得死死的，好像担心只要眨眼他就会消失不见。就是刚才感觉你好像会离开我，他就知道有这死出。江月脑子里警铃大作，
扭头甜甜的两只手搂住他的腰，我怎么可能会离开你呢？你可是我的老公，我们两个天下第一好，我们要永远在一起的。说起甜言蜜语，江月张口就来，一说一箩筐。但是弹幕一听，这话术分明似曾相识。哈哈，我没记错，月月之前和前面两个 boss 也说过差不多的话吧？好家伙，流水的 boss 铁打的甜言蜜语，关键是他们真的很吃这一套。别说 boss， 我听了这么多遍也迷糊，谁不喜欢听甜妹撒娇呢？风玄被江月这么一哄，情绪似乎好了许多，只是眼珠子像是粘在了江月脸上，盯着他不转眼。真的吗？当然是真的。江月亲昵地蹭蹭他的胸膛，你看我现在不就没走吗？江月此刻只格外庆幸他选的是否，毕竟 boss 就在他旁边，他没有那次是顺利提前退出副本的。要是这时候退出到一半被风玄给半路抓回来，他都不敢想他的腰会经历什么。前面两个副本的惨痛记忆还历历在目，他绝对不要做第一个在副本里面被死的玩家，要留清白在人间。风玄微微抬手，指腹在他脸上留恋的 Masa， 半眯起眼睛，语气危险沉郁，月月别骗我。这话和这模样，江月差点以为他觉醒了裴离和周雨岭的记忆，只不过看过去，他眼里并没有那种浓郁到化不开的偏执，大概是没有恢复记忆的。不恢复好啊，要是恢复了，几个副本偏执的记忆重叠在一起，他是真的会被死吧？要是骗我的话，我会很生气的。他说这话的时候，手指还在江月脸上缓慢摩挲，仿佛是缠上猎物的蛇类动物。生气没事，反正月月会哄，没事，他哄哄就行。此时江月的心理想法和弹幕达到了高度一致，当然他面上还是带着笑容，精致漂亮的五官让他笑起来人畜无害。我怎么会骗你呢？渣女发言在线。江月还安抚似的在他脸上亲了两下。风玄终于看起来冷静下来，只不过眼睛还是死死盯着江月。姐姐，我们打好了。小乐和小一的声音在此刻响起。江月趁机转移话题，我过去看看。一起，风玄手往下，顺势和他十指紧扣。明明两人一个穿着古装，一个是现代装，走在一起却格外和谐。但是看到江月身边多出来一个男人的小乐和小一，心灵还是受到了小小的震撼。更重要的是，他们在他身上感受到了可怕的熟悉的气息，连本来在欢快的啃着骨头的大黄都不敢动了，趴在地上害怕的直哆嗦。两个小朋友下意识往江月看去，表情可怜巴巴的。月月姐姐，这个叔叔是谁啊？风玄的脸瞬间就黑了。哈哈哈哈哈哈！月月姐姐和叔叔，狗男人还不高兴，几百年前的老家伙，叫老祖宗都不过分。江月也差点笑出声来，只是强忍着笑意，介绍道：“这是我老公，你们叫他风哥哥就行。”两小孩本来想听江月的话，但是对上风玄的脸，嗫如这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呜，他们害怕。月月姐姐为什么要找这么可怕的老公？小乐靠在小一耳边，用自以为小声的声音和他说话。怎么办？月月姐姐有老公了，我还想要长大和他结婚呢。他的声音听起来还有点委屈。不过结婚是不是还可以离婚呀？小一也小声的回他。听见两人说话的风玄脸更黑了，江月却直接笑倒在他肩膀上，怕风玄控制不住对两个小孩动手，他赶紧晃了晃他的手臂，童言无忌嘛。老公别生气。风玄对上他还带着笑意的眼睛，哪里不知道他笑得多开心，顿时无奈又委屈。他们诅咒我们会离婚，小孩子乱说的，我们会永远在一起。江月哄他，心中吐槽，上个副本好歹设定是真夫妻，这个副本连证都没领，为什么要纠结离婚的事情？江月赶紧又开口和小乐小一说话，免得他们又说出什么惊世骇俗的要命内容。好了，让我先来看看你们两个搭的房子吧。小乐和小一瞬间忘了刚才的事情，美滋滋的和江月介绍他们的作品。别说两个小孩平时肯定练习过不少次，用白森森的骨架搭出来的房子造型不错，看起来有点别样的审美。只是在观察的时候，江月才想起来，按照刚才刘来德日记里的内容，这些白骨都属于纸人村的村民，也就是说，这堆白骨很可能是小乐小一的爷爷奶奶、爸爸妈妈，甚至可能是他们自己，真是太笑了。江月表情古怪，小乐见他站着不动，小心翼翼问他：“姐姐，我们搭的不好吗？”小一正在拿地上的骨头哄刚刚被风旋吓得不敢动的大黄，闻言也扭头看向江月，对上两双天真的眼睛，江月笑眯眯道：“我觉得两栋房子各有优点。”他煞有介事说了一堆，最后结论就是两人并列第一。小乐和小一发出欢呼。江月还是没有告诉他们关于白骨的事情，保护未成年纸人的心理健康，他义不容辞。倒是风玄在旁边十分不开心的轻哼了一声。小乐和小一闻言立马噤声，连看都不敢看风玄的方向，默默抱着大黄往后面退了2步。江月为了奖励他们两个的成功，给他们又变了一次魔术，一人奖励1颗糖。我也要。风玄在旁边低声道，他本来就不喜欢，
江月把注意力放在别人身上，有了刚才害怕他消失的那处之后，风玄的占有欲更甚，甚至想直接偷偷弄死那2个小孩。还在煲汤的小一和小乐背后发凉，江月却晃晃风玄的手，冲他眨眨眼，回去给你。在他的眼神里，他缓缓道，像昨天那样。风玄本来还有点不满的表情消失，神色逐渐幽深地盯着江月的唇瓣。好，只有小乐和小一含着糖不解，为什么月月姐姐的老公年纪这么大了还要吃糖？风玄感受到他们2个的目光，凉凉地瞥了一眼。小乐和小一立马缩在一起，不敢看过去了。风玄见状，这才满意地牵着江月的手。老婆，什么时候吃糖？江月当然察觉到了他的小动作，他没有拆穿狗男人幼稚的行径，伸手戳了戳他。等回去再说吧。风玄立马就要拉着人回祠堂。急什么？江月赶紧制止他。现在外面在准备纸祭日，那么多人在呢。风玄丝毫没有负担地说道。那我杀了他们，这有什么难的？哈哈，我愿意称之为一颗糖引发的血案。纸人村村民和玩家，什么叫飞来横祸？还是熟悉的变态。其实我真的挺想看 BOSS 血洗纸人村的画面。注意看月月的表情，哈哈哈。风玄注意到江月看过来的眼神，皱了皱眉。难道他不相信自己吗？他安慰道，没事，很快的，反正肯定比等纸祭日结束要快得多。江月，没事的是这个吗？这也太丧心病狂了吧。果然 BOSS 的脑回路与众不同，就为了吃颗糖要把纸人村杀光，就没人管吗？哦，好像就他能管。江月一巴掌拍着风玄的手臂上，请停止你危险的想法。他示意地指了指旁边抱着大黄哭唧唧的2个小纸人和一狗，都已经被他刚才没有感情的话给吓哭了。可是我想吃糖。风玄表情郁郁，眼神死死盯着他红润的嘴唇，情不自禁咽了咽口水。江月冲他甜甜撒娇，老公就再等等吧，我剩下的糖都给你。风玄耳根偷偷红了，还故意不情不愿的了一声。江月注意到他上翘的嘴角，心里轻哼了一声，狗男人脑子里全是带颜色的废料。因为地面上的纸人村里纸祭日还没有正式开始，现在纸人和玩家之间估计非常混乱。玩家为了活着通关，而纸人村的村民为了用活人的血肉复活他们亲人的灵魂。祠堂的牌位上剩下的人，大榕树上的白灯笼写下的名字，就是这次要复活的亡魂。江月担心小乐小一上去会遇到什么危险，干脆让他们继续在山洞里面玩。你们就在秘密基地搭房子好不好？姐姐有事上去，等完成之后再来找你们，给你们变糖。他弯着腰，声音温柔地哄道。我发现月月对小朋友还有女孩子都很温柔哎，我永远喜欢月月。月月真好，不管是对诡异还是人类都是同样的态度。哎，我当初刚变成诡异的时候，连我亲爸都害怕我，抱前面的。没事，所以我已经把它吃掉了。弹幕瞬间出现一连串的省略号。江月哄好2个小孩，又摸了摸大黄的脑袋，小声嘱咐大黄，看好他们2个。大黄格外通人性的在他的手心蹭了蹭，眼睛里闪着智慧的小光芒。不过在对上风玄的时候，又赶紧缩回去。妈耶，吓死狗了！等嘱托好这些，江月才再次和风玄顺着通道回到了地面上。风玄一直抓着他的手，和他十指紧扣，显然是不想再变成黑雾藏起来了。他还专门解释，我之前沉睡太久，都忘记该怎么说话，现在已经恢复了。关键是纸人村这么多人，觊觎月月的家伙实在是太多，他要时刻待在他身边宣示主权。这是他的老婆，他的。江月能感受到他浓浓的占有欲，顺从的任由他牵着。2人再次去到瞎眼老人的家里，这里看起来已经被人翻过，显然是从其他地方得到线索的玩家。江月并不觉得奇怪，经过2个副本，他已经发现诡异降临的副本剧情并不是线性的，这就意味着玩家可以通过不同的方法通关游戏，而不只是唯一方法。所以江月能拿到线索，别的玩家也能拿到其他线索。这次江月没有再随便翻找，他来到了那天瞎眼老人送他小纸人的地方，他当时就站在黑暗中目送他。这时候江月才想起来，只想到了他拿出小纸人的位置，似乎是在墙面后面，和他在山洞里面藏东西的方式一模一样。江月再次找到了一本笔记，里面记录的是杀死纸人的方法，改变阵法，完成纸祭。风玄只瞥了一眼就收回目光。老婆，你要是想杀他们，不用这么麻烦的方法，我帮你解决就行。他还是没有忘了要杀光纸人村的危险想法。你不是他们的神吗？江月古怪地问他，人家每年还要带着你的棺材在山里转一圈，还要祭拜你，你怎么回事光想着杀他们？风玄无情道，我可不是什么神，自从和妖邪同归于尽之后，他就拥有了妖邪的部分力量，同时也就拥有了阴暗面，无情、残暴、黑暗、冷血，这些才是他。后来他醒来之后，他变得更加冷漠，他凌驾于这些蝼蚁之上，冷眼旁观他们愚昧的行为，随意施舍的力量，也只是想看他们
还能做出什么有意思的事情来？事实证明，贪婪是没有止境的。一开始只是想复活，后来想长久的活下去，再后来想拥有永恒的生命。更何况，靠着他人血肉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恶臭灵魂，连人都算不上，我为什么要庇护他们？说这话的时候，风玄半眯着眼睛，眼里满是轻蔑和残忍，这才是符合他副本 BOSS 的一面，无情淡漠。只是在说完之后，风玄见江月盯着自己，久久没有反应，一下子才慌了神。难道月月是害怕他了吗？也是，他老婆这么善良单纯，他好像还挺喜欢这个村子里的纸人的，他对那2个小纸人也很好，所以他会害怕他吗？然后躲得远远的，不要他的触碰，不可以。风玄的表情愈发偏执，在漆黑的房间中，他仿佛自成阴影，从纸糊的窗户里照进来的微弱光线将他的脸切分成2部分，看起来诡谲阴翳。老婆，他低声呢喃，语气危险。下一刻，一双白嫩柔软碰住他的脸，风玄抬眼，对上江月带着笑容的脸，他弯着眼睛，眼里亮晶晶的，语气兴奋。老公，你看起来好帅啊！风玄迟钝了眨巴了一下眼睛，什么？我是说，老公你好帅。江月觉得他真的很有眼光。当风玄危险的眯着眼睛，直直看向他的时候，简直帅得他腿软。江月就喜欢这种带劲的男人，这大概也是每次他都能找中副本 BOSS 的原因。所以后面腰酸也是他好色应该付出的代价。他主动抬头亲了一口风玄的嘴角，再次毫不吝啬的夸道，就是刚才那样，真的很帅。风玄从来没有见过这种直球，耳根一下子就红了，不知所措的搂着他的腰，还没来得及发狂的表情愣住。老婆，你真的喜欢吗？不怕我？喜欢。江月吧唧又在他脸上亲了一口，风玄身上的可怕气势早就收了回去，一脸荡漾的看着江月。喜欢？月月说喜欢他。呜呜，他就是全世界最幸福的男人。救命，这似曾相识的画面，又是被月月不按常理出牌给搞懵的 BOSS， 哈哈哈哈。有没有可能月月就是喜欢变态？可恶，每个副本的狗男人都能戳中月月的 XP， 我学会了变态，所以月月要上哪里去领？依稀记得每次副本 BOSS 要发狂，都被月月一句你好帅给哄回去，主要是被漂亮的甜妹用星星眼盯着，发自内心的夸奖，这谁顶得住啊？几句话哄好风玄，任由风玄弯腰把他搂在怀里，脑袋在他脖颈处粘人的蹭来蹭去。江月则是专心看起小册子里面的内容，上面是刘莱德找到的可以杀死纸人村民的方式，只是刘莱德没有实施。他在册子的后面写了很多心路历程，为了救活被他害死的村民，他又害死了许多鲜活的生命。可是当村民们醒来之后，一切和他想象中不同，他们是人，却也不是人。明明拥有活着的时候的记忆，却在很多时候透露出不属于人类的冷血和残忍。我记忆中的邻居叔叔阿姨们善良热情，可现在这些似人非人的存在，真的是他们吗？我有时候会恍惚，如果当初活着的他们得知死后会以这种方式重新活过来，他们是否会觉得开心？刘莱德开始怀疑起使用纸人来复活村民到底是对是错。可惜当村民们活过来之后，很多事情由不得他。村民们知道是他做的纸扎人使他复活，于是用道德绑架的方式逼迫刘莱德继续制作纸人。刘莱德心里积压的事情太多，对村民的愧疚，对他们复活正确性的怀疑，还有那些鲜活陌生的生命，他开始快速衰老。其实现在他也才50几岁，可是江月当时看见他好像已经70、80，完全风烛残年的模样。后来死去的外地人越来越多，纸人们不仅要复活亲人，还要维持生命，这些都需要新鲜的血肉。刘莱德终于意识到不能继续这样下去，找到了杀死纸人的方法。可每次看到村里人变成的纸人们，刘莱德又下不去手，只能一次次见证死去的人越来越多，所以他才会写那么多对不起，然后终于下定决心自己去山里赴死。老婆觉得不开心吗？风玄注意到他情绪的变化，他根本没看笔记上的内容，全程都黏黏糊糊的盯着江月的侧脸，时不时凑上去亲2口，也因此敏锐的感觉到他情绪的变化。大概扫了眼笔记上的内容，风玄疑惑的问，你觉得可惜？确实不开心。江月先回答了他前面的问题，然后顿了顿，又回答后面也挺可惜的。风玄根本不想江月去注意别人，可他更不想他不开心。正想组织语言想办法安慰他的时候，江月抬起头，他的眼睛很亮，轻哼了一声，可惜当时我没踹他2脚。江月才不是什么尊老爱幼的人，这个刘莱德先害死村里人，又犹豫不决害死更多其他人，到底是什么圣母才觉得可惜啊？哈哈哈哈，不愧是月月，就是说这人到底能不能有点担当？明明是自己做错了事情，好像一直在推给别人，都是别人逼他的。我寻思也没有人逼他学邪术，然后又用别人的人命复活村里人啊，而且到最后也是用自杀的方式逃避责任。江月比弹幕注意到的更多，刘莱德给他的小纸人也是杀死纸人，
终结纸人村悲剧的关键道具，可是他却不直接告诉他小纸人的作用，以及杀死纸人的方法，反倒是全部留在这本可能永远不会被发现的笔记本上。也就是说，留来的到死都在犹豫，所以干脆笔记本藏起来，有人发现了就可以终结纸人村，没人发现，纸人村就这样继续下去，这样就可以相当于不是他做的选择，他人死了也不用负什么责任。踹两脚都不够，江月最后得出结论，没事，他就算死了也会有鬼魂，等我找到之后给老婆折磨。风玄阴冷地说道，把他的灵魂撕成碎片，让他痛不欲生。所有让月月不高兴的都该受到惩罚。得知江月不会害怕自己表现出来的残忍之后，风玄就越发放飞自我了。江月笑着扑进他怀里，那就先谢谢老公了。他笑起来，精致的五官更加漂亮，像是橱窗里昂贵的人偶，可偏偏甜甜的声音说出来的话格外残忍。不过也不用撕成碎片，先揍一顿，然后把它变成纸人，再重新体验一下当纸人被撕烂的感觉就行。风玄眼睛瞬间就亮了，好主意。他宝贝似的亲了他2口，夸道，老婆你真聪明，这有什么差别，明明更残忍了好吧，要不你们俩是一对呢。就是这个 CP 爽，太甜了太甜了。风玄，老婆说的都是对的。江月把笔记本又重新翻了一遍，才又收到身上。外面传来敲锣打鼓的声音，像是那种类似吹丧的音乐。江月扭头看向风玄，似乎在确认纸祭开始了。风玄看他好奇，拉着他往外走去，从瞎眼老人的屋子里面出去。江月才发现天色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暗下来了，乌压压的阴云让整个村子都笼罩在一股可怕的氛围之下，陈旧腐朽，空气中全是纸灰和香烛燃烧后发出的气味，闻着让人胸口不太舒服。江月和风玄顺着吹丧的音乐声走去，纸祭由祠堂开始。在祠堂外，纸官纸马纸人整整齐齐排成长队，每个村民手上的手持着4支长香和一盏白色灯笼，前排是脸色苍白的村民在吹着丧乐，明明是丧乐，却吹出了欢快的调子。所有人脸上都带着笑容，那笑仿佛是用尺子丈量过，连上翘的弧度都一模一样。没有人说话，只有古怪的丧乐曲调反复萦绕在村子里。江月目光放在吹丧乐的几个人身上，似乎在思索什么。老婆不喜欢他们。风玄神色危险，不用想就知道下一句话一定是我帮你杀了他们。江月摇头，不是，就是有点饿了。这种丧乐总让他想起以前拍乡村戏的时候，里面有吃席的场景。当时的导演为了追求真实，特意让手艺精湛的掌厨来剧组做饭，纯正的爸爸宴口味，一顿戏拍下来他都吃饱了。现在听见吹丧乐的还有点想念那个味道。看见吹丧乐饿了，月月老婆是诡异的又一证明。我已经习惯了月月的脑回路，快给他吃，吃我也行。前面的裤子掉了，有没有可能身为玩家才是被吃的那个？江月丝毫没有自己在恐怖副本里面的自觉，他可惜的环视了一圈，只忌日居然没有吃席环节，差评。等我晚上就给你做。风玄在他耳边小声道，黏糊糊的眼神从未从他脸上移开过。谢谢老公，你最好了。江月甜甜的亲了他一口。他们2个来的是最晚的，根本没有进入祠堂，只远远在外面看着。祠堂外的村民们也专注的看向祠堂方向，没有人注意到他们的存在。江月也往祠堂里面看去，他没看见吃席，倒是在祠堂的院子里面看到了熟悉的人，有王翠芬和刘月山，还有最前方的村长，在他们身后则是玩家。江月看到了昨天那被村民邀请到家里去的女生，他们的脸色看起来比昨天苍白许多，眼神似乎没有了聚焦，只恭敬地站在后面，排成一排。在他们旁边还有第一天跑出村子又活着回来的乘客。江月对他当时发疯的场景记忆犹新，可此时他看起来好像已经完全没有那天的疯狂，脸上带着恭顺的笑意，和村民们脸上的笑容如出一辙。江月还看见了站在末尾的李雪儿和钱六，他们2个低着头，看不清神色，但看起来似乎有点恐惧，不知道是这2天在副本里面经历了什么。江月用小纸条提醒过李雪儿村民都是纸人的事情，他们应该有提前准备。除此之外还有许多陌生的面孔，但从他们的衣着打扮看，都是同一辆大巴车上的乘客，也是今天的祭品。丧乐在这时候戛然而止，最前方的村长站在黑色棺木前，开始用奇怪又虔诚的语调念叨，神明在上，庇佑我村，指引灵魂，魂归故乡，生者长气，死者为民，以纸人为媒，通来时之路。随着他的声音落下，周围的一切仿佛归于黑暗，簌簌的风吹动起院子里面的纸人，白色灯笼里的烛火开始闪烁晃动，每个人的脸在自下而上的烛光中都显得苍白诡异。李雪儿在昨天得到江月的小纸条提醒之后，就和前6格外小心村子里的村民，在知道他们全是纸人之后，越看他们的行为越觉得诡异，所以在纸人邀请他们吃饭的时候，他们坚决没去。纸人能有什么好心思，肯定是要害他们。抱着这种心思，
李雪儿和钱六根本碰都不碰一下村民们提供的食物。本来想苟过纸祭日，等纸祭日结束，山里的雾散去，他们不就能顺利离开纸人村了吗？谁知道昨晚的时候，村长亲自逼着他们吃下插着香的白米饭，有人反抗，立马就被抓着绑了起来。他们只好假装吃下去。第二天顺从的跟着来到纸祭日现场，才有了现在的场景。李雪儿哆哆嗦嗦的小心看向四周，仿佛感受到密密麻麻的贪婪视线看向自己的方向。他这回是真的害怕了。他能骗徐鹏飞那种人，主要是因为徐鹏飞是蠢货，可是在纸人面前，他根本没有任何能力。如果昨天那个女玩家能来救他就好了，都怪他当时没能抱上大腿。李雪儿在心里呜呜哭。到了这个时候，他似乎还是不知道拥有实力的重要性。依附别人是不可能长久在副本里面生存下去的，他却总是在考虑抱别人的大腿。江月听见了哭声，他感觉自己的手被风旋握紧了，扭头看过去。风旋担心地望着他，老婆别怕。我不怕。江月眨了眨眼睛，因为有前面传来的灯笼光亮，他的眼睛里映着烛光，看起来又圆又亮。风旋却仿佛没听见，自顾自抬手摸了摸他的脸。别怕老婆，我会保护你的。江月。然后接着，在所有人注意力都在祠堂的时候，风旋俯身含住他的唇，别怕别怕，没事的。江月好像懂了，立马可怜巴巴地看着他，老公，我快要被吓死了。我服了，我一开始还以为疯狗是真的担心老婆害怕。狗东西，快给我放开你的手。我要笑死了。我本来以为风旋是老实人那一挂的。风旋有一种害怕叫做我觉得老婆害怕。月月也超级宠啊，真的就假装害怕了。纸人们，所以我们只是你们这对臭情侣 play 的一环吗？因为纸祭仪式还在继续，江月并没有和风旋黏糊很久，只是敷衍的亲了2口。就在他还试图凑上来的时候，用手把他的嘴给捂住了。风旋在他手心像小狗喝水一样舔了几口之后，才厌足的放开。黑暗中除了白色灯笼的亮光之后，就只剩下点燃的长香的红色光点。在黑暗中，仿佛一双双野兽的眼睛在窥视着周围的血肉。江月看见村长在又继续念了几句祭词之后，高举手上的点燃的香，恭敬跪下。同时祠堂院子内外的村民们和玩家也齐齐跪，虔诚的匍匐在地。只剩下最后黑暗中的江月和风旋还站着，看着这类似某种神秘古怪的祭祀场景。他突然想起来什么似的戳了戳风旋，小声指着前面被跪拜的黑色棺木，老公，他们是在拜你吧？你不躺进去吗？风旋面无表情，但语气里有几分嫌弃。其实之前他们祭拜的时候我都在沉睡，太吵了也太烦了，他怕如果自己不强迫自己沉睡的话，会忍不住把他们全部撕碎。现在呗，江月看到自己这么被人跪拜的样子，总感觉有点尴尬。江月察觉到风旋的神色不太自然，耳根也变成红色，忍不住弯起眉眼。他其实能体会风旋此刻的感受。在江月第一部电影大火的时候，他开始有了粉丝，在粉丝们天天发各种肉麻的应援时，他的第一反应就是这种尴尬。不过江月是个挺能自洽的人，只尴尬了一下就立马接受。她长得这么漂亮，演技还这么好，被人喜欢不是很正常吗？不过看别人尴尬，尤其这个人还是风旋，江月觉得很有意思。他故意揶揄道，这不是很酷吗？被这么多人崇拜。月月，风旋察觉到他的语气调笑，语气无奈的叫他。如果只是风旋面对这种场景，他只会觉得淡漠和无所谓，蝼蚁的跪拜与他何干？可是旁边有江月，他就有点不自在起来。江月不仅没放过他，还小声在他耳边拖长了语调，怎么了？神明大人。风旋的眼神逐渐幽深，尤其是在他叫出神明大人的时候，心间微微颤动。他的眸色仿佛是看见猎物之后不愿意松开的可怕野兽，死死盯着他的眼睛嘴唇。江月察觉到危险，赶紧往后退了一步，却被风旋直接勾着腰身又拉回去。两人贴得很近，以至于江月可以清晰看到风旋眼神中翻涌的渴望和爱意。两人对视的时候，时间仿佛变得很慢，江月都觉得自己下一刻就要被风旋扛起来关进小黑屋。谁知道半晌他只是叹了口气，悠悠地望着他，老婆，你欺负我。江月被他这委屈的语气勾得小心脏颤颤的，看吧，真不能怪他好色，明明是 boss 先主动勾引他的。他赶紧把风旋的脸推开，自己扭过头，以免在这个关键时刻犯错。风旋也没有再说什么，只是用那种粘稠阴暗的目光一直看着他的侧脸。江月将目光重新放回到祠堂里，村长带着村民和玩家们集体跪下之后，虔诚地举起手中的4炷香插在黑色棺木前的香炉上，完全不知道他祭拜的其实是个空棺木。以前风旋虽然不回应，但好歹确实是躺在里面，现在倒好，连棺木都不带了。呵，江月在外面黏黏糊糊，村长毫不知情。他恭敬地将香插到香炉里的之后，香炉里面的长香闪烁了几下，居然直接熄灭了。这一幕有些猝不及防，
村长瞪大了眼睛，怎么会这样？他发出小声的惊叫。身边的王翠芬和刘月山听到这声音都看过去，都发现了这一幕。在这之前，以往的纸鸡日从来没有出现过香被熄灭的事情。村长六神无主的又磕了几个头，大人，是我们做错了什么吗？请您降下指示。可黑色棺木一动不动。王翠芬突然想起来什么，江小姐呢？快去把她找来。那天她听到了风玄亲自开口要江月，她或许能摆平神明的怒火。就在此时，原本被控制的玩家们好像清醒过来，没有聚焦的眼睛重新恢复光芒，有几个几乎第一时间就要往外逃跑。村长几人还在紧张上香被熄灭的事情，等反应过来赶紧大喊，快把他们抓住。村民们反应过来，一股脑冲上去抓人，其他玩家也反应过来开始反抗，现场变得一片混乱。江月瞥了眼风玄，你做的。风玄邀功，眼睛亮亮的，老婆，我可没有杀人和指人，他只是灭了一下那个香而已，那些人上香给他，他当然可以自行处置吧，随便灭一下玩玩也没有关系的，绝对不是故意的。江月本来没想要这样的混乱，不过也确实更方便他行动了。他趁着混乱进入祠堂中，顺手拿走了在祠堂中央的那盏唯一的红色灯笼，紧接着又带着灯笼离开，来到了村子中央。最开始小乐和小一带他来过的大榕树下，此时树上的白色灯笼已经被取到了地面上，摆放出一个奇怪的形状。江月看了眼灯笼上面的名字，果然和祠堂牌位上的名字有重合。刘莱德的笔记没有骗人，他用笔记上记录的方法，将地上的白色灯笼换了位置，原本将活人为祭品的阵法，立刻变成了杀死纸人的阵法。江月将唯一一盏红色灯笼放在了阵法中央，在幽幽的灯笼中，他拿出了瞎眼老人交给他的小纸人。就是在这时候，身后的桑乐响起，原来是村民们重新抓到了试图逃跑的玩家。玩家的数量有所减少，不知道是不是在刚才的逃跑中直接被纸人们杀死了。村长看见他的身影，瞪大了眼睛，你在做什么？江月笑眯眯转过头，他身后的地上是摆成奇怪形状的灯笼，仿佛一片光海，给他打上了朦胧的光晕，令人目眩神迷。所有人都怔了一瞬，呆呆地看着他的方向。风玄察觉到那些密密麻麻看向江月的视线，脸色一黑，又想起江月嘱托他不能现身的事情，只能用黑沉沉的目光扫了一眼众人。冰冷可怕的目光让村长等人清醒过来。村长认出江月，之前还是责问的语气变成了恭敬，他垂手，江小姐，您在这里做什么？我刚才看祠堂那边人太多，就没有去凑热闹，想着过来逛逛，就到了这里。江月脸上带着甜甜的笑容，完全没有做坏事被抓包的心虚，他还装模作样往四周看了一圈，眼睛在灯火的照耀下波光粼粼。江月语气欣赏，纸祭日果然很好看，我之前都没看到过这么多漂亮的纸扎人，还有纸扎灯笼呢。江小姐喜欢就好。村长本来还因为长香熄灭而隐约担心的心情放松下来，江小姐是大人要的人，她这么开心，大人应该不会生气吧？村长试探地问道，江小姐是自己一个人逛吗？要不要找人陪你一起？江月轻而易举看出他的打算，笑眯眯摇头，不用了。他顿了顿，直直看向村长，甜蜜道，有人陪我一起的。他明明说有人，可身边却空无一人，显然那位不存在的人就是他们尊敬的神。村长心中难掩激动，看向江月的表情就像抓住了一根救命稻草。江小姐能问大人对今天的纸祭日有什么不满吗？没有啊。江月眨巴了一下眼睛，我们很开心。村长还想要追问什么，那种被冰冷淡漠的目光注视的感觉再次来临，他的双腿开始打颤，头上冒出冷汗。意识到是那位的存在，村长不敢再说什么，只是无意识的重复，玩得开心就好，开心就好。在后面被村民们重新绑起来的玩家自然也注意到了江月，不认识他的玩家有些惊疑不定，明明他看穿着和他们一样都是玩家，为什么纸人 NPC 对他说话的语气这么恭敬，甚至听起来隐约还有些怕他。他们还在小心观望，李雪儿和钱六却是格外惊喜，一个劲地看向江月的方向，试图向他求救。江月察觉到他们灼热的目光，不过只是扫了一眼就收回来，几颗糖还不够他救李雪儿一命的。江月往旁边走了走，纸祭仪式要开始了吗？那我不浪费时间了。他自觉退到了旁边的黑暗之中。纸祭仪式的灯笼摆放阵法和杀死纸人的阵法相差无几，只挪了几个细微的位置，大概是之前祠堂里面的混乱让村长晃了心神，加上仪式的时间即将过去，他并没有注意到细节的变化。纸祭开始，村民们将从祠堂里带出来的纸人和玩家带到榕树的最前方。村长又开始念语调悠长古怪的句子，这次所有的村民也在跟着念，他们的脸色在黑暗中白得和纸张一样，脸上被映照出来的红晕更加明显，黑漆漆的眼珠即使在灯火中也不见光亮，他们脸上俱带着如出一辙的笑容。周围的空气越来越冷，摆在地面上的白色灯笼里的烛光不断闪烁，被火烧过又腐烂的味道蔓延，被火烧的面目扭曲的身影从灯笼上面出现，
那些腐烂的臭味就是来自他们身上。江月皱了皱鼻子，和山洞里面燃烧后的灰烬味道有点像，难怪他从刚进入纸人村就闻到一股香火燃烧的气味。原来那味道不是因为香火太旺盛，而是因为纸人村的所有村民都是死于火灾。老婆，别看他们！一双大手从后面遮住了江月的眼睛。从其他人出现开始，就一直不开心的风玄终于忍不住彰显自己的存在感。他声音带着危险：他们不好看，确实不好看。江月把他的手扒拉下来，扭头看他的脸，接着煞有介事地评价道：比起我老公更是差远了。风玄明知道他是故意这么说，耳根还是发红，嘴角忍不住上翘，又被他努力压下来。你就会哄我？这倒是也用不着哄，毕竟长发贵公子和一群被烧得面目全非的鬼，闭着眼睛选也能选出谁比较帅吧。不过江月还是敷衍又认真地夸了一大堆，哄得风玄脸上的阴云消散时，纸祭仪式也进入主题。被摆在前方原本还没有生命的纸人们开始动了起来，而被绑起来的玩家们身上却开始起火。有玩家发出呼救声，开始不断反抗，有些昨天在村民家里吃过饭的玩家却连反抗的意识都没有。火燃烧在他们身上的时候，脸上还带着笑容，他们眼神空洞洞的，仿佛提线木偶，甘愿献出血肉和灵魂来使他们祭拜的鬼魂复活。就在这个时候，江月掏出身上那个瞎眼老人给他的小纸人，在一片混乱中来到火焰中心。村长原本还没有察觉到他的动作，可是当小纸人的身体被燃烧时，纸人村所有村民都发出痛苦的惨叫。村长终于看向他的方向，失声大喊：江小姐，你在做什么？与此同时，所有的村民都直望向他的方向，他们人类的身体已经无法维持，显露出纸扎人的本来面貌。江小姐，为什么？王翠芬不可置信。不可以，不可以！村长还在大喊。所有的纸人都往江月身边聚集，想要抢夺他手上正在燃烧的纸人。可江月就那样站在灯笼中央，任由面目扭曲的诡异和纸人们靠近。在一个纸人苍白的手即将碰到他的时候，江月可惜地吹散手中小纸人最后的灰烬。哎呀，不好意思，烧完了。话音落下的时候，周围所有聚拢的纸人都变成黑色的框架，他们的动作都还朝着江月的方向。渐渐的，在那些框架上面出现了一个个完整的灵魂，连后面出现的那些面目扭曲的诡异也褪去可怕的面容，变成了生前的模样。他们看起来不像是在纸人村时那副僵硬阴翳的表情，反而个个都带着柔和的笑。原本脸色惨白的村长也仿佛变成了一个正常和蔼的中年人。他和其他村民们向江月鞠躬：谢谢你，江小姐，你让我们终止了这无尽的循环。他口中的循环是每次副本重启所重复的痛苦。只是江月现在还不知道。他歪头好奇地问道：你们现在会去哪里？去我们该去的地方。纸人村村长有些遗憾，我们做错了很多事情。说着，村民们的身影慢慢消失。王翠芬眼睛含泪地看着他：再见了，妹子。再见。江月笑着和他摆手。他又看见蹦蹦跳跳牵着手，不知道从哪里跑过来的小乐和小一。姐姐，我再见了，谢谢你送我们的糖，很好吃。小一脸上带着可爱的笑。小乐点头：对，超级好吃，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糖。馋鬼！小一翻了个白眼，神秘地看向江月。对了，姐姐，我可没有骗你，小乐真的是馋鬼，他不是被火烧死的，而是因为当时村民们被烧死，他躲着没被发现，活活饿死，才成了馋鬼。原来是这样。江月笑眯眯点头。小乐和小一本来还想冲上来抱抱江月，结果注意到他旁边黑着脸的风玄，只能委屈巴巴地止住脚步。月月姐姐的老公还是这么吓人，呜呜，好可爱的小纸人宝宝。村长说要去的地方不会是咱们这里吧？除非他们甘愿变成诡异，我看他们好像更适合去重新投胎，当诡异也没什么不好，还能吃人呢，嘎嘎香。话说这么一来，纸人村这个副本直接没了吧？我月姐是不是第一个把副本直接干没的玩家？月月牛逼！在弹幕的一声声牛逼当中，很快所有的纸人村村民都消失不见，玩家还剩下2个，原本奄奄一息躺在地上，此刻发出惊喜的声音：任务完成了。他们看向江月的方向，面露感激：谢谢你。刚才目睹了一切的他们知道，能活着完成副本多亏了他的功劳。至于等出去之后，估计会因为副本参与度低，没有多少积分奖励，能活着从 B 级副本出去，他们已经很满意了。两人道完谢，很快就消失在副本中。至于钱六和李雪儿，他们刚才逃跑的时候，还试图像之前那样冲到江月身边祸饮东水，结果因为江月这边的纸人太多，他们没能等到副本完成就死了。江月毫不在意，因为他的脑海中也弹出提示：纸人村消失，任务逃离纸人村提前完成，任务逃离纸人村，找到纸祭日真相君完成，玩家即将退出副本。江月第一时间扭头看向身边的风玄，他就这么直勾勾地盯着他，手微微抬起，是江月格外熟悉的道具。老婆，你在看什么？
是在看想要怎么离开我吗？他的声音愈发低沉，晃了晃手中的链条，你逃不掉的。江月低头，才发现他的脚腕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被绑上了金色链条，另一头蜿蜒到风玄手中。好，这回演都不演了是吧？他还什么都没说呢，就先给他绑上了。又见面了链条兄，我就说这个副本好像少了点什么。看见金链条出来，这下子舒服多了。不是，怎么副本里面的 BOSS 都有用链条绑人的爱好吗？我见过的 BOSS 只有在副本里吃人的爱好，喜欢绑人的好像就月月遇到的这几个。有没有可能月月有100%吸变态体质？不管什么体质，我先科为敬。风玄的眼神幽深，仿佛想起了什么可怕的事情，望向江月的眼神偏执变态，那灼热的眼神仿佛要把江月看穿。老婆，刚才不知道为什么，我总感觉你想要从我身边逃走，而且已经这样做了许多次。江月，其实也就2次而已了。老公，江月眼巴巴望着他，我怎么可能离开你？风玄却不像之前那样好哄，月月，你乖一点，我只是想要确认你不会跑。可是这样不方便走路，江月鼓着脸，晃了晃一动就叮当作响的脚踝。没关系，我可以抱着你走。风玄单手抱他，这个链子很好看，月月不喜欢吗？我都能想象到月月这样躺在我们的床上会有多美。他的眼神幽暗，逐渐靠近江月，在他耳边低声呢喃，我相信月月一定懂我的意思。江月不想懂，但是他很难不懂，毕竟经历过那么多次。那个，我是未成年诡异，我不懂，能展开讲讲吗？我也不懂，可以现场教学吗？那我其实也可以不懂。一进直播间就被一堆苦茬子绊倒，我什么都不懂。直播间活爹能不能别把镜头挪走，让我学习学习啊。最后江月还是被水灵灵的抱到了祠堂，还是他睡了几天晚上的那张床上。直播间镜头又变成了不断晃动的烛火，又来做鉴赏题了。兄弟们，这道题我知道，干柴烈火，前面的你是会赏析的。红色的被子衬的江月的肤色胜雪，眼角眉梢的一抹红更是吸引的风玄不断舔舐。江月眼前只剩下明灭的跳动的光斑，在风玄张口咬的时候，他一巴掌拍了过去，结果对方居然还迷恋地蹭了蹭。可恶，真的成奖励他了。江月控制不住去扯风玄往下滑落的墨发，哼哼唧唧被逼着叫了一晚上的老公。幸好第二天醒来的时候，风玄好像又恢复了正常，甚至还记得之前的承诺，真的把刘来德的鬼魂给抓了回来。刘来德缩在角落里瑟瑟发抖，江月如愿将他打了一顿，本来还想亲自做个纸人把他塞进去，结果风玄不干了，老婆做的纸人怎么能塞其他恶心的灵魂进去？他说着随手捡了个被烧成骨架的烂纸人，把刘来德的灵魂给塞了进去。他终于明白作为纸人存活的痛苦，灵魂仿佛不属于自己，身体也不太稳固。他就算让村里人变成纸人，也没有变成这样破破烂烂的纸人吧。刘来德被折磨了几天，等风玄终于把他撕碎的时候，还露出了解脱的表情。谁能想到他死了还要重新受苦赎罪呢？接下来的时候，江月格外配合风玄，只是脚上的金链条始终没有被解开。他危险的目光时不时划过，时不时就扑上来，像只粘人的狗，更像危险贪婪的野兽。只是几天之后，江月还是终于等到了退出副本的通知。他的身体在风玄的目光下逐渐变得透明，等快要消失的时候，江月主动勾住他的脖子亲上去。在风玄惊愕的目光中，他小声道：老公，下次见。原本温热的唇瓣逐渐失去温度，风玄看着眼前空荡荡的房间，眼中带着病态的爱意。他缓缓抬手，似乎在抚摸他的侧脸，勾起唇，眸色渐深。月月，下次见。副本结算中，玩家通关完成度100%，完成任务1，发现纸祭日的真相，奖励积分500；完成任务2，逃离纸人村，奖励积分500；完成隐藏任务，消灭纸人村，奖励积分5000。副本纸人村已关闭，副本完成度100%，评价 S 级，完美通关，额外奖励积分1000，直播镜头80%，奖励积分8000，开启直播间回放功能，玩家可自行查看直播间表现。江月刚退出副本，就有一连串的奖励弹出来，他却只注意到纸人村副本已关闭这几个大字。原来副本也能被关闭吗？江月有些疑惑。NPC 都被您全送走了，副本只能关闭。江月的手机里突然出现一行红色的血字，这血字如同他刚进入游戏副本时看到的那样，鲜红刺眼。明明没有任何情绪，但他莫名察觉出这行字透出的一丝委屈。我这不也是为了完成任务吗？江月毫不心虚的小声嘀咕。血字闪烁了2下，气得彻底消失在屏幕中，居然还有点小脾气。游戏系统，你都把我副本给整没了，还不能让我有点脾气吗？江月打开诡异游戏的论坛，首页上居然也有人讨论纸人村副本消失的事情，他赶紧关了论坛。他什么都不知道。正在江月准备关掉论坛视而不见的时候，黄灵叶的信息弹出来，月姐再不，江月
什么事？黄灵叶显然就守在屏幕前等他的回复，立刻就发了一大串内容过来。我爸准备招募一些厉害的玩家一起来举办个聚会，我就想着你也可以来参加一下，可以交流交流。如果你来的话，我可以派私人飞机专门去接你。这次会有很多副本里面的大佬来参加，还会分享经验之类的，而且是私人邀请制，所以你放心，来宴会的人身份都会被保护得很好。江月对去见其他玩家并不怎么感兴趣，也并不想了解其他玩家的经验。正准备拒绝，黄灵叶就发了一下上次宴会的照片，竟然还有海鲜大餐和豪华晚宴。自从诡异降临之后，现实世界中的食材也在日渐减少。江月，去，什么时候？他绝对不是对吃的感兴趣，就是单纯想和玩家们交流交流。黄灵叶显然也十分高兴，以为他是被游戏大佬给吸引来的。就在半个月之后，这次来的还有这段时间在积分榜上突然上涨的玩家，说起来还和你一个姓呢。江月根本没看过什么积分榜，他随意回了个可以，门铃就被按响。他猜是点的外卖到了，打开门，门外站着的却是个身材高大却脸色苍白的俊美男人。他穿着黑色西装，露出的手腕上戴着机械手表，手腕嶙峋，骨节分明，在夜色下他的肤色白得近乎透明，眼睛泛着点墨绿，看起来幽深神秘。你是？江月歪头有些奇怪的眨眨眼，他确定不管是他本人还是这具身体的原主都不认识这个帅哥。男人勾起浅浅的笑容，看起来金贵有礼。你好，我是隔壁刚搬来的邻居楚离，以后请多关照，这是我给邻居准备的见面礼。你好，我是江月，谢谢你的礼物，太客气了。话是这么说，江月还是大方自然的接过他手上提着的黑色纸袋。在礼物交接的时候，楚离的手不经意碰到他的手背，有种被滑腻的冷血动物触碰的错觉。江月感觉被灼热的目光窥视，可当他抬眼看向楚离的时候，他的目光却是那种疏离却礼貌的感觉，并没有江月在游戏里面习惯的那种炽热病态的爱意。他试探道，我家里没有准备什么东西，楚先生要进去喝杯水吗？楚离有礼貌的拒绝道，不打扰了，下次有机会吧。居然拒绝了，江月不由得在心里唾弃自己，难道是他副本进多了，才会有那种全世界帅哥都喜欢他的错觉？江月对自己进行了深刻的反省，然后露出友好的笑容，客气道，那好，下次一定要来玩啊。好的。楚离往后退了一步，时间不早了，江小姐，晚安。晚安。江月摆摆手，欣赏地看着楚离的背影，瞧瞧，多礼貌，多有绅士风度，和副本里面刚见面就爬他床的病娇 boss 完全不一样。这么想着，江月关上了房门。回家之后，他打开了黑色的礼品袋，才发现里面是一幅画，画上是开得绚烂的玫瑰花海，而在画框旁边还有一只鲜活的玫瑰，鲜艳欲滴的玫瑰看起来像是刚采摘下来的，做鲜花饼应该好吃。江月这么想着，摸到礼品袋最下面还有个东西，拿出来一看，居然真的是鲜花饼。他的眼睛瞬间亮起来，这些东西都不算贵重，也很符合送给新邻居的伴手礼。不得不说，楚离真是个周到的男人。江月不知道的是，在他将房门关上之后，他心中周到的男人楚离站在门前许久，眸色越来越深，越来越危险。自他身后蔓延出常人无法看见的黑色雾气，顺着江月的房门钻了进去，径直缠住他的手腕，亲昵又小心翼翼地磨蹭着。月月，月月，好想你。楚离的表情逐渐病态，眼角氤氲着红晕，一副不满足的模样。月月，说好了，永远不分开。我找到你了。江月在家里躺平了几天，还没有到黄灵叶说过的宴会时间，而隔壁的邻居楚先生也没有再来敲门。他心里那种古怪的怀疑终于消散，很快就被拉进了新副本中。副本名：幸福疗养院。副本难度 A。任务：发现幸福疗养院的秘密，7天内逃离幸福疗养院。欢迎来到幸福疗养院，在这里你可以感受到家一般的呵护，不管大病小病，我们都会竭诚为您服务。幸福疗养院秉承着病人为先的理念，将为您带来最好的疗养体验。注意，请不要违反病人的要求。你们就是这次新来的护士。冷冰冰的女声响起。江月睁开眼，发现他就站在一间破旧的医院大厅中，他周围还有大概10来个人，应该和他一样是玩家，面前则是穿着护士服，脸上缠着绷带的护士长，也是刚才说话的人。他裸露出来的皮肤呈现青白交加的颜色，脸上缠满绷带，只露出2只眼睛，绷带下的伤口大概没有完全恢复，浸出鲜红的颜色。大厅里的灯光暗淡，像是那种接触不良的样子，灯光闪闪烁烁，使得他的脸看起来愈发恐怖。他的眼神和声音一样冰冷。我是医院的护士长，现在先跟我去领取你们的衣服。说完，他扭头就往左边的通道走去。哒哒哒的高跟鞋声音在空旷的大厅里显得有些瘆人。江月毫不犹豫跟上，其他玩家见状也赶紧追上去。来了来了，又是我最喜欢的幸福系列+1，也是我的下饭最爱。咦，是我的老婆月月，怪不得今天一上来就推荐我这个直播间。
月老婆，我要当你的狗，汪汪汪汪汪汪！因为江月的3次直播都登上了热门榜，他现在多了不少粉丝，所以轻而易举就被人给认了出来。江月暂时不知道自己莫名其妙又多了一群赛博诡异狗，他走得最快，所以离护士长最近，侧头看过去，表情崇拜。护士长，我可以跟你学习吗？他的声音在空旷的走廊中也格外明显，其余玩家都不可思议地看向他的方向，这是哪里来的新人这么忙？在 A 级副本刚进来就敢这么和诡异说话。护士长扭过头，冰冷的目光瞥向他，对上他脸的瞬间柔和了一些，只是依旧冷淡。他脸上的绷带还在渗血，配上古怪的目光，足以令人畏惧。但江月只是露出崇敬的表情，他真心实意地说道：我的梦想就是成为厉害的护士，照顾好病人，像护士长这样的人就是我的目标。他这是在做什么？讨好诡异吗？有玩家在后面不可思议地和同伴小声讨论，他的同伴也发出赞同。这是什么新手玩家的操作？不会觉得诡异有这么容易被讨好吧？要知道，我之前试图从诡异 NPC 口中得到点线索，都差点直接被吃掉，太天真了。那个玩家小声啧了一下，连弹幕都发出不认同。不会吧？你们老婆就这？也不是所有诡异都看过江月的直播，弹幕看见他的操作，发出不可思议的质疑。但下一刻，护士长在直播间里露出赞赏的表情。当然可以，我欢迎每一个有学习之心的人。啊这，噗哈哈，前面的打脸了吧？如果你们知道月月在副本里面有多少好姐姐，就不会提出这种质疑了。别说讨好诡异，有没有可能我月姐还能和 BOSS 谈恋爱呢？现场打脸就是爽啊！谢谢护士长，那我可以经常找你吧？江月小心翼翼地问道，他脸上还带着点期待，把一个对护士长又崇敬却担心打扰到他工作的职场小新人形象表现得淋漓尽致。护士长抬起手拍了拍江月的肩膀，随时欢迎。他露出来的手皮肤是清白的，上面有密密麻麻的红点，被挠出一道道红痕，但江月好像毫无察觉，主动握住他的手。谢谢护士长，你真是太好了。后面跟着的玩家看见江月这一连串的操作，直接把诡异哄得服服帖帖，开始怀疑他们是不是一直以来都用错了玩游戏的方式，甚至产生了迷茫。原来诡异这么好说话吗？护士长，有男玩家也试探开口，下一瞬就对上一双冰冷带着杀意的目光。安静。男玩家咽了咽口水，闭上嘴不敢说话。呜，怎么诡异还搞区别对待啊？其他玩家见状更是不敢开口，只能默默注视着江月的背影，朝他投去羡慕的目光。很快，护士长就带着他们来到2道铁门前，分为男女2间。好了，你们自己进去先换衣服。江月主动进去，里面是那种铁质的格子架，上面贴着每个人的名字，铁架有些生锈，好像经过了岁月的侵蚀。江月立马就看到自己的那一格，拉开格子门，一双猩红的眼睛对上他。啊！旁边有玩家也打开了自己的门，似乎是看见里面的东西被吓到，发出惊叫声，一屁股坐到了地上。里面有东西。女生捂着嘴，可怜巴巴看向属于她储一格，那里面是一只红彤彤的血手。血手得意地晃了晃，因为吓到了人，他看起格外开心，甚至还直接从格子里跳出来，直接跳到被吓到地上的女生头顶。女生被吓得簌簌发抖，脸上的皮肤似乎快要被挠破。江月瞥了一眼，发现那上面的皮肤和护士长相似，也是有密密麻麻的红点。他皱了皱眉，扭头看向自己的格子，那颗头依旧恶意地看向他的方向，还挑衅似的勾起嘴角，似乎在等待江月同样露出被吓得花容失色的反应。江月却只是笑眯眯的伸手，把那颗头拨到旁边，拿到后面属于他的护士服套上，然后在那颗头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一把抓住他的头发，像是拎一颗球一样拎了起来。那个你，其他几个女玩家惊疑不定地看着江月的动作，连那只血手都停下动作，害怕地抖了抖。江月抬起那颗头晃了晃，一本正经道：我抓住了想偷衣服的小偷，准备去找护士长报告一下，你们自己换吧。说着他就直接往门外走去。其他几个女玩家面面相觑，注意到在江月手上那颗头露出恐惧的表情，再对比江月轻松惬意的模样，不由得同时升起一个想法，这个玩家和诡异相比，到底谁比较恐怖啊？第一次看到诡异快要哭出来了。在江月手上的那颗头听见要去见护士长的时候，还没有出更衣室就开始疯狂挣扎起来，甚至还转过头来露出锋利的牙齿，张开血淋淋的大嘴，想要直接咬到江月的手臂上，只是还没有咬到，就被江月面无表情往墙上一砸，发出咚的闷响。本来就脏兮兮的墙上随即多出来一个新鲜的血印，别说人头，就连更衣室里面的其他女玩家都跟着抖了抖。江月拎着她的长长的头发，把人头抬到和视线齐平的位置，人头因为被撞到墙壁上，脸上直接被砸到凹陷，露出里面红白相间的脑花，只是那双阴冷的眼睛此刻满是茫然。发生了什么？他是被眼前这个漂亮人类给打了吗？江月笑眯眯道：
别乱动，不然我会生气的。他笑起来的时候，脸上不带一丝阴霾，眉眼弯弯的样子格外漂亮，套着护士服，看起来就像是那种甜美可爱、人气超高，所有病人的喜欢的小护士。但人头想起他刚才砸自己时面无表情的模样，丝毫不觉得眼前的江月可爱。他打了个哆嗦，装鹌鹑似的一动不动。江月很满意他现在的表现，这才推开门走出去。护士长还站在门口，看见他出来的这么快，有些惊讶。护士长，江月有些为难的皱起眉头。我抓到一个想偷衣服的家伙。护士长这才注意到江月手上的那颗惨兮兮的人头，只是向来害怕他的人头，这次居然用求助的眼神看向他。哈哈哈哈哈！月月比诡异可怕，这就是传说中的笑得越甜，打人越痛吗？我记得之前看幸福疗养院系列直播的时候，这颗人头可得意了，第一次见这么怂的时候。人头，咱也没想到，副本一上来就要挨玩家的打啊！对人头的求助，护士长的眼神闪过一丝迷惑，但很快就不再多想，自顾自念叨着，居然又混进来了。他看向人头的表情无奈，把他交给我吧。谁知道，等江月松手，人头居然迫不及待就跳到了护士长手中。呜，那个女人太凶残了 ，TT。护士长莫名其妙接过人头，警告的看了一眼，人头咕噜咕噜自己滚走了。护士长，他经常来偷东西吗？江月好奇的问道。他明明感觉人头是害怕护士长的，可是护士长并没有做什么，甚至还直接把他给放走了，就是有点烦人而已。